黑暗向少世界有个公开的秘密，黑塔里关押的哨兵全是疯批中的疯狗，所有向导都不愿意往外驻扎，因为没有向导愿意与这里的疯子们共处，一旦进去就会被他们吃干抹净。然而 S 级向导苏苏即将被流放至黑塔，只因他仗着自己尊贵的 S 级向导身份无恶不作，鞭打电击逼迫哨兵自残等等，严重摧毁哨兵的意志和身体，最终被联邦流放至黑塔。然而21世纪的苏苏因熬夜加班猝死，就穿到了这个同名同姓的 S 级向导身上。梳理完剧情的他人都傻了，流放到这样的地方无异于羊入虎口，小母牛进公牛圈，死定了。坐在一旁负责押送的艾文敏锐地观察到了他的表情变化，现在才知道后悔吗？晚了。艾文对眼前这个女人的恶毒行径早已了解透彻，对她自然没有什么好印象，若不是她尊贵的向导身份，早已被判了死刑。宿主您好，我是与您绑定的快穿系统 K412-520，身份绑定成功。苏苏被脑子里的声音吓得一激灵，你谁啊？我是与宿主您绑定的亲亲系统，是俺给了你重生的机会哦。那这副身体原来的灵魂呢？这个跟他同名同姓的女人又去了哪里？他知道自己要流放黑塔后，在监狱里自我解脱了，所以你才有机会上位。解脱了？这么喜欢折磨羞辱哨兵的恶女，应该心里没有这么脆弱吧？苏苏十分怀疑，可原主已逝，已经死无对证了。系统，请问我拿的是什么剧本呢？宿主，我们的剧本是反向训狗，救赎升级下，拯救世界。哦耶！宝宝兴奋的嗓音和苏苏垮下的脸简直南北对调。什么？反向训狗？救赎？这怎么听着都不像是爽文呢？面对苏苏的质疑，宝宝急忙解释道：变相爽文，扮猪吃虎，狗到最强，这非常符合您的社畜人格。要不你先给我解释一下什么叫反向训狗？宝宝系统头是道：反向训狗就是与原主之前非打即骂的酷刑方式，反其道而行之。苏苏回忆了一下，原主之前喜欢用各种凶悍的刑具，什么老虎凳高压椅、狼牙棒，折磨的哨兵身体越痛，嚎叫的越大声，他笑得越高兴。怎么个反其道？苏苏不自觉地皱起了眉头，那自然是以相反的态度来训狗嘛，尽量避免极端方式，除了必要的惩罚外，充分发挥宿主您的泡茶和表演能力，适当运用自己的方法驯服这些疯狗，让他们自我攻略，心甘情愿地成为您的忠犬。系统宝宝绘声绘色地描述着，完全没注意到苏苏的脸色越来越黑。我可以拒绝这种剧本吗？苏苏的潜意识感觉到不安，这个世界的向哨比例如此夸张，就已经奠定了哨兵们大部分时间都在狂躁和暴动的折磨之中，精神力的折磨是最难以忍耐的。自从觉醒成为哨兵开始，他们的命运就已经无法逃避这种苦楚，久而久之，对向导的生理心理渴望也愈发偏执和畸形。他们千方百计无所不用其极，只为了诱骗向导给自己安抚的一丁点机会。疯批也好，装可怜也好，表演也好，只要能达到目的，他们就是丧心病狂的。这也是为什么向导们会在安抚时会对哨兵采取一些强制措施，一方面是为了自己安全，但更多的时候是防止他们得寸进尺。有了精神安抚，他们便会想要身体接触，而握了手他们就会想要拥抱，就像一口无法满足的枯井。系统要让他反向训狗，对疯批中的疯批黑塔哨兵来说，无异于将他往火堆里推。宿主您不要担心，系统是不会让您受到生命危险的，而且驯化哨兵的同时也会帮助您自己升级哦。听见升级，苏苏松了口气。您在安抚的同时，可以慢慢提升自己的精神力等级，而强大的精神力也可以作为您的攻击武器，这是您与其他向导的区别。宝宝系统给他开的金手指。黑塔中控厅内，几人黑金色的紧身制服相得益彰，这几位哨兵均身材高大，均不约而同地望向正前方主座上的黑羽。黑塔指挥官，年龄28岁，精神力等级 SSS 加，精神体保密。刚接到中央塔台的命令，有一位 S 级的向导因犯重罪被流放至黑塔，通知我们派人去航楼接应。话音一出，大厅内瞬间安静下来。观察几位在座 SSS 级哨兵的反应，个个表情微妙，似乎是在反复确认这则命令的准确性。半晌完发蓝眸的伊斯特挑眉发出了质疑：指挥官，愚人节到了。此话一出，在座几人皆放肆大笑。愚人节还没到，黑羽脑子倒先糊涂了。这也不怪伊斯特，毕竟黑塔只有哨兵没有向导，低级向导都畏而远之，更何况 S 级的高级向导。众人不信，黑羽重重敲了敲桌面，示意他们安静。随后他不紧不慢地补充道：中央塔台的命令，爱信不信，这里虽然刺头多，但也没有愚弄我们的必要。说罢，黑羽将这则命令的信函和苏苏的个人信息通过投影映射在智能桌面中央。几位 SSS 级哨兵贪婪地看了好一会儿苏苏，一头烈焰红发的梁昭目不转睛盯着照片，多了丝探究之意。他犯了什么不可饶恕的罪？梁昭的提问拉回了众人的思绪，他们也十分好奇，这位美丽强大的 S 级向导到底是犯下了什么滔天罪孽，被一向鸡贼的中央塔台狠心流放至此。黑羽翻阅着公审档案，目光落在了其中一页上，长期羞辱折磨哨兵，懈怠安抚工作，因恶意安抚导致了一名天赋极高的刚成年 SS 级哨兵自杀身亡。黑羽没有再读下去，俊颜上浮起一丝玩味。梁昭听完冷笑一声，嘴角勾起了狡黠的笑。我还以为什么罪呢？其余几人脸上皆是不屑与玩味之意。对于黑塔的哨兵来说，被向导羞辱折磨是常事，因为黑塔的哨兵普遍暴动值较高，不服管教，被许多向导拒绝来此安抚。只有联邦会定期派几个向导过来集体安抚，就算是集体安抚，那些向导的态度也非常恶劣与嫌弃。安抚过程通常是充满了辱骂和攻击的，但为了活下去，这些都不算什么。黑塔的哨兵们都习惯了，就算向导对他们的态度有多恶劣，也会丧心病狂，想尽一切办法为自己讨到好处。这也是向导们厌恶黑塔的原因之一。疯批的聚集地罢了，看来新来的向导小姐也不会喜欢我们了。面容俊逸的狼环目光轻轻扫过那数十项罗列的罪名，脸上露出可惜与遗憾的表情。梁昭更加来了兴趣，他露出了一个残忍又暴虐的微笑。怎么不会喜欢呢？毕竟哨兵对向导的疯狂可是刻在
在骨子里的，不乖可以慢慢调教的。联邦押送的队伍还有24小时便会抵达，届时你们谁去接应？一位 S 级向导即将到达的消息顷刻间便传遍了黑塔，一时间一声鼎沸，隐藏在暗处的疯狗们早已跃跃欲试。降落前5分钟，艾文将睡得昏天黑地的苏苏叫醒，您的流放地到了。苏苏向导。苏苏透过玻璃窗格看清了眼前占地面积极广的巨大航楼，来往的众多星舰飞行器令人眼花缭乱。苏苏跟着艾文下了星舰，霎时巨大的冷风裹挟着海味灌入鼻腔，从温暖的地方瞬间转移到冰冷的环境中，他不禁打了个喷嚏。他的喷嚏声早被听力极其发达的哨兵们捕捉到，可是没有一个人上来为他递上衣服或关心问候，因为他是一个恶毒向导，是手上有哨兵人命的杀人犯。苏苏并没有奢求这些哨兵会照顾自己，他努力用靠上锁链的双手双脚追上艾文的步伐。他好累，想要休息。等到了接应点，巨大的航站牌下站着一堆身材卓越、压迫感极强的哨兵，他们统一身着黑金色的紧身制服，头发颜色各异，为首的哨兵制服上有许多勋章，有几分禁欲之感。艾文率先走到了队伍为首的哨兵身前，双手递上一份流放罪状，一板一眼的汇报道：重刑犯苏苏因间接杀人罪、辱骂折磨罪、懈怠公职罪被联邦中央政府判处流放黑塔，此生不得再回第一区，剥夺既往政治权利，名下财产全部充公。我是押送队伍的管理人员艾文，确认身份无误，可以开始交接。面对艾文递上来的罪状书，梁昭冷笑一声，艾文的身后并没有那个向导的影子，顿时心生不满，人呢？随后两人默契地往艾文的身后看去，只见远处一道倩影正在艰难地行走，娇小的身影双手双脚上都锁着镣铐，每迎着狂风走几步，苏苏一边往前走，一边在心里疯狂吐槽不近人情的艾文。狗哨兵死腿走那么快，是赶着去投胎吗？此幕落在梁昭眼里，饶是一贯以冷漠割裂闻名的他，也不免心底生出一丝不快来。人到地儿了，也不解镣铐吗？随后转瞬间便遗落至苏苏身旁。苏苏突然感觉到身上多了一件厚实的衣服，这让他瑟缩的身子温暖了不少。他下意识的抬头，映入眼帘的是滚烫的红发红眸的高大哨兵，宽肩窄腰大长腿，以至于苏苏看呆了一瞬。谢谢你。女人羞涩的反应和礼貌的答复令梁昭愣了一瞬，似乎与那些趾高气昂拿鼻孔看人的向导都不太一样。事情变得有趣起来了，是这个女人很会伪装吗？梁昭嘴角微勾，不客气，照顾向导是哨兵的义务。说罢挑衅的往艾文和押送苏苏的队伍方向看了一眼，哨兵的五感极好，他们自然听见了这句挑衅意味满满的话。听见这句话，苏苏的嘴里有些发酸。一路上这群押送他的哨兵几乎都是冷眼看他，连吃饭都是喂给他最低级的营养液。虽然黑塔的哨兵传言都是疯批偏执狂，但起码就天一这件事而言，他还是很感谢这个红头发哨兵释放的些许善意。所有人都知道他冷得要死。艾文垮下了脸，示意手下的人去给苏苏解开金属镣铐。重刑犯已送到，接下来的安排就交给你们了，请务必督促苏苏向导此后认真完成安抚任务，以此赎罪。艾文登上了星舰，即刻返回了。向导小姐，走吧。梁昭侧过高大的身躯，他身后的黑塔哨兵们也纷纷为他让路。苏苏点点头，往出口方向走去。只不过走在前面后，仍然能依稀感觉到那些黑塔哨兵们灼热的目光，尤其是一道如蛇般阴冷的视线，似乎就粘在自己的后颈上不断游移。他不禁打了一个哆嗦，感觉自己就像被狼群盯上的肉块，那毛骨悚然的感觉涌上心头。梁昭火红色的瞳孔缩了缩，这是蛇类兴奋欲捕食的表现。自靠近他的那一刻，闻到他身上独有的玫瑰花味的向导气息时，自己的精神体和血脉都开始兴奋和沸腾了。他特别喜欢，特别痴迷这个味道，这令他暴动的精神海平静了不少。等了这么多年，终于在死之前等到了希望。一路出了巨型航楼，苏苏顺利坐上了黑塔哨兵们的专车。他和梁昭一辆通体黑金的车辆沿着第7区的城市中心。苏苏一路好奇地往外看着，看着他不停旋转摆动的小脑袋实在可爱。梁昭便起了捉弄的心思。正看风景看得起劲的苏苏突然感觉身后一个滚烫的身躯强势地贴了过来，他转过头正好对上了梁昭凑近的俊脸。怎么了？梁昭闻言则是长腿一跨挨得离他更近。向导小姐喜欢这座城市吗？清冽的声线又欲又美，此的苏苏心尖都颤了2颤。喜欢，当然喜欢，你可以往外边坐一点吗？这里有点挤。苏苏挤得受不了了，伸手示意梁昭往他自己的座位上坐过去。梁昭红金色的瞳仁死死地锁着车窗边的娇小向导，他正努力蜷缩在充满了他气息和味道的大衣里，企图以此躲避他的侵袭，这无异于刺激了他的神经。换做其他的向导早已经开始辱骂了，可他做不到远离，因为他快要崩溃的精神体正迫切地贪婪地吸吮着他甜美的向导素。看来向导小姐跟档案上写的一样，很讨厌哨兵呢。委屈的声音叮铃入耳。话虽如此，可他高大的身躯依然没有挪动一分，反而得寸进尺。讨厌哨兵？如果哨兵都像这样，那也确实很讨厌了。对刚认识的向导就这样。苏苏眼底划过鄙夷之意，你们哨兵见一个向导就要这样围上去吗？冷冷的话语听不出他任何的情绪，但却瞒不过梁昭。梁昭从16岁觉醒成为哨兵开始，就跟其他哨兵一样，一直在寻找与自己相匹配的向导。向导数量极少，能匹配得上的自然更加少得可怜。作为 SSS 级高级哨兵，面对匹配度不高的向导们的疏导，不仅效率奇低，还只会给他带来痛苦。一直匹配不到合适的向导，又身处黑塔，他一度放弃那些可笑的安抚。而哨兵的嗅觉异常灵敏，闻到每一位向导素的第一反应就会感知到喜不喜欢，也就是匹不匹配。显然他与苏苏的匹配度肯定很高。他在黑暗中煎熬等待了数年，一度自暴自弃，是苏苏带给了他希望。对于之前那些不喜欢的向导，梁昭从来都没有这样做过。他实在太难以压抑自己此刻的疯狂和冲动。不，只有你。梁昭微微埋下了头，这样能够更加清楚地看到他脸上的细小绒毛，要把他的鼻子眼睛都记在脑海里。但不知实情，听闻此话，苏苏只会觉得可笑，这完全就是这些哨兵惯会的拙劣演技。但想到系统的任务和自己现在的实力，他很快恢复了正常的表情。我不信。说罢，他将头再度偏向了窗外，不想再看那张帅的人神共愤的脸。虚伪的哨兵，他的无视和回避无疑激怒了梁昭。他说的是实话，可他做
作为高贵的向导却毫不在乎，仿佛他们这些哨兵于他而言都不是什么重要的东西。向导对哨兵的偏见此刻在苏苏身上体现得淋漓尽致，有点生气了。苏苏感觉到有一个火热又滑滑的东西缠上了他的脚腕，他一阵不是恼怒的转头想要质问梁昭，可刚转过去，小脸便被梁昭骨节分明的大手一把掐住。梁昭的脸上带着愠怒，联想到脚上滑溜溜的触感，苏苏立马猜测到眼前的男人精神体8、9不离10是蛇了。他从小到大就怕蛇，恐惧感从脚底一寸寸蔓延，他双眼一时逐渐红了眼眶。哭什么？梁昭虽然嘴上还在不屑的质问，但握着他下巴的手掌力度明显松了几分。他一定是觉得若能驯服黑塔的疯狗们，比起其他区的更有征服欲和挑战性吧。向导小姐，您一定是觉得相比于中央塔台里温顺的狗，黑塔这边的疯狗折磨起来会更爽更满足吧。阴沉又魅惑的话语忽视了苏苏此刻已经略微颤抖的身躯。原主的记忆里对黑塔哨兵的印象和普罗大众没有什么区别，黑塔哨兵都是疯子，不仅会伤害普通人，对向导下手也不是没有先例的。强烈的威压侵袭下，他已经产生了眼前这个红发哨兵会恼羞成怒就地咬死他的错觉。他尽力咬住自己的下嘴唇，控制住自己不要抖得那么厉害，可这副表情和他的沉默在梁昭看来完全就是女人倔强不服气的表现。不说话是被我说中了，恼羞成怒了。梁昭的话语越来越冷，耐心也快耗尽。没错，他跟那些高傲的不可一世的向导没什么两样，连一个眼神一个表情都不屑于施舍给他。他们这些低贱卑微的哨兵怎么配呢？有的是人巴结着舔他的脚趾呢，自己简直是自取其辱。他在心底冷嗤一声，松了力道坐回了自己的位置，不再看他也不再理会他。苏苏平复了几口呼吸，黑色大衣上浸染的哨兵气息依然很浓烈，他裹着衣物取暖。那些雀跃的哨兵素不断萦绕自己的鼻尖，是很令人舒适的气味。他的目光正了正望向梁昭，我还以为你和他们不一样。梁昭不解地转过了头。苏苏继续忽悠道，你在航楼上给我披大衣，我以为你是很体贴很善良的，没想到也喜欢搞威胁那一套。梁昭不明所以，显然在等他继续说下去。苏苏的眼泪说上就上，小手眼上脸庞话里话外都透着无尽的委屈。是的，我是罪人，这些冷落是我应得的。说罢还用手背擦擦挤出来的1、2滴泪水。他的主动示弱一时让梁昭手足无措。黑塔的哨兵并不怎么会哄向导，他的脸浮上了一丝迷茫和无措。欺负你？中央塔台的哨兵可是最疼爱向导的狗。梁昭依然出言犀利，但他还是抬手用温热的指腹擦去了他眼角的小珍珠。不为什么，单纯看着烦。苏苏突然用双手反抓住他的大掌，眨巴着大眼睛继续乘胜追击。好了，实际上苏苏并没有说谎，自从押送过来，艾文就只给了他一支低级营养液，仅够维持生命体征而已。一路奔波早已饥肠辘辘，他好想吃暖乎乎的东西，胃里实在空虚，肚子这时候很争气的咕咕响了起来。梁昭垂眸，这群道貌岸然的家伙，一个堂堂 S 级向导犯了罪，连吃的也要克扣他吗？回想到今日他顶着狂风拖着铁链，衣着单薄的他摇摇晃晃的走过来，而那些中央塔台的哨兵们就这样放任他颤抖受抖，不过也是一群逐利的伪君子罢了。因为苏苏对他们已经没有了价值，他已经永远流放黑塔。冰冷的小手紧紧抠着他的手掌，这副天可怜见的模样。一瞬间，梁昭的内心有那么一丝不忍和触动。车厢中互相吸引依恋的信息素无形中拉近了二人的距离。先吃这个垫肚子，等到了黑塔，管你吃饱。梁昭递过来一瓶亮晶晶的液体，苏苏半信半疑的喝了下去。舌尖触及液体的一瞬间，他的眼睛都亮了起来，居然是草莓味的。这一支的品质少说也得4个数。苏苏乖巧的对梁昭露出了一个甜美的微笑，谢谢你，很好喝。他过于礼貌的回应在梁昭的意料之外。哨兵照顾向导是天经地义的，被宠坏的向导们大多是不会这么有礼貌的，相反只会变本加厉的挑刺。现在看来，他和档案上绘声绘色的恶毒描述完全是八竿子打不着的关系。难道卷宗出错了？梁昭很疑惑。苏苏见梁昭一言不发，难道自己演得太过了吗？也对哦，这个世界向导一般都是很高傲的，他不能演得太假了。看来泡茶也是一门学问。哨兵，你叫什么名字？四是察觉过来叫他哨兵不太礼貌，他身上又有这么多勋章，应该是个头头，随即改口道：长官，怎么称呼您？梁昭轻笑一声，他是觉得这个传言中的恶毒向导越来越有趣了。梁昭，第一区四方方密不透风的室内，这处隐蔽的工作室鲜有人知，人还活得好好的，你怎么解释？我亲眼见到他已经断气了，那再动一次手，不必了，他不会在黑塔那群疯子的手里活下来的。座椅上的蒙面人目光如同淬了毒一般，他细细地翻阅着手中的不知名卷宗，随着内容一页页的滚动，贪婪毁灭之意尽显。接应的车队终于到达神秘的黑塔。黑塔建立在磅礴高耸的山顶，一路沿着宽阔的道路爬坡上山，依山而建的高大铁墙气势恢宏，整座山和其脚下的土地都黑得发紫。高耸入云的铁墙之外是波涛汹涌的大海，这海水黑得发浊。相比于第一区风和日丽的宜人气候，第7区紧邻大海又常年阴郁，对身子柔弱尊贵的向导们来说，确实不是个能待的地方。观察到苏苏渐渐蹙起的眉头，梁昭一副早已了然的神情。黑塔当然不是适合向导们待的地方，后悔了吗？向导小姐，他言语间的讽刺意味尽显。苏苏知道自己接下来都要在这里度过，既来之则安之，何况这里科技发达，又不是原始社会，还不信适应不了，自己可没那么娇气，别从门缝里看人，把人看扁了。还有，请你叫我的名字，苏苏，别一口一个向导小姐，阴阳怪气的。梁昭直勾勾的与苏苏对视，苏苏退，他就近，一条滑溜溜的柔软的东西轻轻擦过他白皙的脖颈，带着一点刺啦啦的感觉，脖子处的皮肤很快红了起来。意识到他干了什么后，苏苏的脸色很快变得青紫，他恼羞成怒的狠狠推开梁昭，瞪大的双眼满是错愕，你舔我啊？他不干净了。这副过激的反应令梁昭有些失落，他默默换回了缠在他脚踝上的精神体。尊贵的向导小姐，还不知道自己到了一个什么地方，看起来很讨厌他呢。不过这可不重要。黑塔的建筑群围绕着中心大楼依次往外扩，整体风格都是黑金色调，来往的哨兵非常多，敏锐的鼻子已经嗅到车里隐约泄露而出的甜美向导素，捕食者的围猎已经开始了。梁昭领着苏苏到了一座高大的公寓楼下，整座公寓的玻璃窗户都是黑的，从外面无法窥视里
面，你的住处是66楼一整层，拿着这张通行卡，其他人到不了你的公寓楼层。稍后会有生活助理联系你，好好休息。明早10点到黑塔中控厅开会，地图已经发送到你的个人手环了。苏苏接过通行卡，和梁昭道别后就走进了公寓。他站在电梯旁乖巧等候，身后突然来了一队高大的哨兵。因为黑塔从来没有向导驻扎，全是哨兵，自然也就没有专门为向导修建公寓。此番祸令唐突，黑羽只得专门给他腾出一个大平层来。但这栋公寓本身就是哨兵住所之一，这对哨兵应该是刚出完任务回来，一个个身上的血腥味特别重。他们踏着重重的步伐走到电梯前，看见站在前方等候的小向导，先是身形一滞，但很快反应过来，这个向导应该就是流放过来的那位。黑塔的哨兵们并不怎么关心苏苏犯的那些罪，对他们来说无所谓，只有懦弱搜机哨兵才会因为向导的羞辱去自杀，他们连死都不怕，还怕向导对他们羞辱折磨吗？那只能叫享受。有向导流放过来，自然求之不得，怎么折磨怎么使用他们都行。苏苏自然感受到了来自后方的灼热视线，他十分尴尬，好像自己是误入了男澡堂的女生那般窘迫。电梯很快到了，苏苏想着他们人多，自己待会儿不好出来，想让他们先上，于是双方僵持了一会儿，队伍为首的哨兵才发出一句：“向导小姐，您先上吧。”苏苏也不客套了，先一步踏了进去。随后那队人高马大的哨兵才接二连三的涌进来，本来还挺宽敞的空间，因为他们的挤入岛显得有些拥挤了。苏苏默默靠在电梯角，尽量降低自己的存在感。突然前面的哨兵们都齐刷刷的回过头来，他们有着花里胡哨的发色，有的打着耳钉，有的留着狼尾，表情或好奇或平静。被他们盯着发毛，苏苏不由得摸了摸自己的脸，难道脸上有金子？向导小姐住在这里吗？为首的白发哨兵打破了死一般的沉寂。苏苏嗯了一声，随即那白发哨兵开始自我介绍：“我叫白羽 ，SS 级哨兵，很高兴认识您，向导小姐。”见他挺有礼貌的，苏苏也简单介绍了自己的名字。突然他感觉到脚边有一个毛茸茸的东西在使劲拱他，他低头看去，竟然是一只毛发蓬松可爱到爆的萨摩耶。任何女生都无法拒绝毛茸茸，更何况是毛茸茸的耶耶。苏苏控制不住激动的心情，连声音也自发加了起来。天哪，是耶耶！他很快蹲了下来，试探性的摸了摸手感爆棚的耶耶头，然后那只萨摩耶便更乖巧的扬起头求摸摸。撸耶耶的感觉实在太美妙了，他突然想到了什么，一边撸一边心虚的问：“这是你的精神体吗？”白羽，精神体和哨兵的五感是紧密相连的，苏苏撸耶耶就相当于在撸白羽。白羽努力压下内心的愉悦和躁动，这感觉实在太令人疯狂。他深吸一口气后微笑着回应：“是的，向导小姐喜欢吗？”苏苏没有察觉到白羽的异常，喜欢，超级喜欢。白羽看着蹲下和耶耶尽情玩耍的可爱小向导，嘴角划过一丝狡黠的笑。向导小姐喜欢的话，可以随时来撸。一旁黑色头发的哨兵见队长和向导互动的这么开心，也不服气，放出了自己的精神体阿拉斯加。向导小姐，我的精神体也是狗狗。肥肥的阿拉斯加高兴地甩着尾巴绕着苏苏转圈圈，苏苏两只手都忙不过来了，想了想，我来你们宿舍撸狗不太方便吧？白羽故作遗憾地说道。那可太可惜了，不过向导小姐独自来哨兵宿舍是不太安全，可我们没有向导小姐的同意，也去不了您的住所呢。苏苏此刻完全沉浸在狗色中，哪还顾得上这么多？要是能天天撸狗，那也太幸福了。于是他连忙答应下来，没事没事，我想和狗狗玩的时候再邀请你们。此话一出，白羽的脸笑得更灿烂了。单纯的向导小姐真好骗呢。苏苏来到了自己的大平层，刷卡进入套房后，苏苏的嘴巴都张得老大，好宽敞，好气派，甚至贴心的为他配备了一个管家机器人。另一边，白羽的小队出了电梯后，各自回到自己的宿舍内。他们虽然都是 SS 级哨兵，但也基本是两人起。白羽回到自己的卧室内，他熟练地褪去自己的脏污的上衣，与电梯里笑眼盈盈的他相比，此刻的他神情异常冷漠，仿佛先前电梯里那个温煦的他只不过是幻象人。他一脚踢开了腿边挡路的东西，往浴室里走去，直到洗完出来后，发现他的精神体萨摩耶正在床上趴卧着，努力的在拱什么东西。他一把将耶耶提了起来，发现他一直在拱的东西是一条真丝腰带，这条真丝腰带上还残留着原主人的淡淡馨香，应该是在电梯里的时候萨摩耶趁机薅下来的。白羽抓起柔软的腰带，凑到鼻子边嗅了嗅，就是这股熟悉的味道，在遇见的第一刻起就闻到了，联想到那小小的可爱向导，似乎与听见的传闻也不相符。淡淡的馨香在安抚着他暴动的精神力，今晚似乎不需要打抑制剂了。白羽冰冷毫无表情的脸沿上松了些许，他居高临下的逆着床上情绪低落的萨摩耶冷斥道：“以后的幸福可就靠你了。”耶耶软软蓬蓬的四肢趴在被子上，似是听懂了白羽的话外之音，小狗委屈巴巴的叫着。嗷呜！苏七浅泡完澡后，就窝在被窝里用新网查起了资料。原主的记忆并不太完全，很多东西还得自己补。他上了半天网，逐渐搞清了向导对于哨兵的重要性。自数百年前这颗星球核爆辐射导致生物畸变后，大部分地区都沦为了污染区。长期受到污染物质的侵蚀，会将各类生物转变为形态各异的污染体，也叫畸变体，变成只知摄取生肉污染环境的傀儡之躯。人类的领土受到压缩，生存环境面临严峻的挑战，基因所谓的繁衍便推进了哨兵的觉醒。因为有了强大的哨兵存在，人类得以与污染物抗衡，甚至慢慢的收回一些污染区。只不过哨兵在拥有强大力量和体格的同时，也会更易于受到污染的侵蚀，污染值高了，精神力就会暴动。早年间无数的哨兵死于暴动，单纯的抑制剂并不能解决本质问题，这成为了阻碍人类复兴的严峻挑战。直到100年后，才逐渐有人觉醒，分化为向导。向导天生能够安抚哨兵的暴动，并且精神力还能够净化他们的污染值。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可不知为何，也许是环境使然，分化成向导的数量远低于哨兵，并且由于向导的特殊性，
基因所导致向导们的体质更加柔弱，但也拥有较高的精神力和进化力，不容易受到污染物的侵蚀。他还注意到了特别醒目的一句话：哨兵离不开向导，向导亦离不开哨兵，就像阴阳两极，互为共生关系。只不过他现在对这句话还没有很深的感触罢了。值得一提的是，系统告诉他，这个世界的人类和自己的血脉不尽相同。他作为纯人类，天生就拥有比这些人更耐受污染侵蚀的能力，寿命也更长。好在这个世界的向导都没有精神体，不然自己作为 S 级向导却没有精神体，很容易引起别人的怀疑。这里的向导安抚方式通常是精神力适当的身体安抚，尤其是面对高等级的哨兵时，往往需要一些简单的肢体接触，比如握手和拥抱。因为向导们的等级往往低于哨兵，除非你的精神力等级很高，比如 S 级的向导就可以单纯用精神力做集体安抚。此外，摸哨兵们的精神体也可以。当然，蟑螂蝎子什么的就不必了，一般都是很受向导嫌弃的。了解个大概后，苏七浅便乏了，几乎是沾着枕头就睡着了。第二天9点半，管家机器人将他叫醒，提醒他10点要去中控厅开会。苏七浅怕迟到，麻利的起了床，简单洗漱，扎了个高马尾，显得人精神些。随后按照地图的指引来到了中央大楼36层的中控厅。一路上遇见了许多哨兵，都很有礼貌的跟他打招呼。他挠挠头，难道这些哨兵不知道他流放过来的罪名吗？稀奇，黑塔已经将他的生物信息录入了系统内，所以他很顺利的进入了中控厅的指令门。等他到场的时候，黑塔的指挥官和几名副指挥官都已经坐在座位上等他了。明明还有5分钟才到10点，来这么早当吉祥物吗？从小习惯了踩点的苏七浅觉得有点尴尬，面对几道审视性的目光，快要把他的脸烧个洞出来。他讪笑，不好意思，我来晚了。随后麻利的坐到了仅剩的一张空椅上。黑羽默默的看着他，和照片一模一样，甚至比照片还要生动漂亮些。他的性格和声音都很沉稳，你来的刚好。随后黑羽一一介绍了自己和在座的几位副指挥官。蓝发蓝眸的朋克男是伊斯特，精神体是蓝环章鱼；银灰色短发打着好几个耳钉的是狼环，精神体为西伯利亚狼；黑色卷发金色眸子皮肤略黑的是裘玉，精神体为饕餮。剩下的那个自然是昨天来接他的梁昭，精神体为烈焰蟒蛇。都是 SSS 级的哨兵。难以想象，这样高精神力的哨兵却驻扎在没有向导的地方，仅能靠抑制剂和低阶向导素，还有意志力去压抑自己的精神暴动。因为他已经了解到，高阶向导的向导素一般是很难在市场上买到的，联邦内部也流通的不多，因为太稀有了。苏七浅的目光一一扫过几人，礼貌的逐个点头招呼，真是特色各异的帅，乱花渐欲迷人眼。但他只是单纯的欣赏，随后便认真听起了黑羽的汇报。苏七浅向导，鉴于您是第一位流放到黑塔的向导，我们这里此前没有任何向导驻扎过，所以有招待不周的地方，还请您多多包涵。黑羽非常客气，还询问了一番苏七浅有哪里不适应，哪里需要改进的地方。我觉得都挺好的，麻烦你们了。苏七浅哐哐点头，到目前为止他都挺满意的。黑羽递给了他一份资料，上面是一些黑塔的运行细则和奖惩机制。苏七浅向导，因为您是因罪流放至此，依据联邦中央塔台的判决书，您需要通过为哨兵们安抚来服刑。黑羽深邃的目光落在了苏七浅圆润的肩膀上，此刻他正在埋头一丝不苟地看资料。苏七浅抬起头，精致的小脸上布满了认真的神色，此举令几个副指挥官忍俊不禁。头一次见服刑还这么认真的向导。苏七浅不理解他们在笑什么，只是弱弱地问了一句：那我能有工资吗？没有工资，在这里什么东西都买不到，他之前的资产都被收缴充公了，现在是个一穷二白的穷光蛋。梁昭的目光一直锁在他身上，他的每一个表情，每一个动作，这个女人好像身上有很多让他好奇的地方。没想到还是个小财迷。你的工资我们照发，和中央塔台保持一致。黑羽此话一出，苏七浅悬着的心才放了下来。谁他妈喜欢打白工啊？见他的脸神情由紧张变为宽慰，变化莫测的小脸是一点心思也藏不住。伊斯特挑眉，嘴角不受控制的上扬，只是希望苏七浅向导不要又犯老毛病，懈怠工作呢。黑羽身着黑塔的特制军装，帽檐压低，看不太清全部的长相，那对绿火莹莹的瞳孔隐匿其中，晦涩不清的神情，气场冷峻而威严，下意识使得苏七浅心生疏远之意。他接过伊斯特的话茬，话锋陡然一转，如果苏七浅向导不认真服刑，黑塔可有的是力气和手段对付你们这些娇滴滴的向导。眉宇间，黑羽凌冽的视线穿过几人，如同阴冷的毒牙，直咬苏七浅的心脏，冷冰冰的告诫，如同他这个冷冰冰的人一般。苏七浅下意识打了个哆嗦，突然感觉几个指挥官的眼神也变得迥异起来，他们估计是觉得自己会跟档案上一样，天天逃避工作。不必如此，他现在迫切的需要赚钱。
梁昭率先打破了略微凝滞的氛围，知错能改，善莫大焉。你说对吧，苏七浅向导？苏七浅很清楚，这些人都对自己或多或少心存芥蒂，前期是该猥琐一下，于是乖巧的点头。我会认真服刑的。他这副顺从的态度引得几人侧目，但黑塔的哨兵们才不会觉得他是良心发现了。女人，特别是向导，可是最会伪装的罂粟花了，能把哨兵们耍得团团转。不过事情倒开始变得有意思起来了，几人心思迥异的想着。黑羽这才收回了审视性的目光，开始有条不紊安排他的任务。您的工作室安排在训练室25层，安抚室器械已经全部更新，这是您的通行密匙，若有需要向训练室的管理员审批，明日开始上岗。鉴于您是 S 级向导，可能后续还需跟队出任务，现阶段还是待在基地适应。每日安抚名额先预定为5个，今日试岗只需要安抚1位，帮助您适应。工作时间早10晚5，周末可以休息，但不能独自外出，也不能违反黑塔的规章制度，否则关禁闭。黑羽看见最后一项，顿了顿，其余的事情以后再说吧。苏七浅记好工作时间和要求后，还等着黑羽补充什么，只是一旁的狼环出言提醒道：向导小姐，晚上最好不要独自外出，也不要去黑塔西北角的禁闭塔楼，那里疯狗最多了。要是被欺负了，哭鼻子了，可就不好办了。苏七浅感觉到他应该没在跟自己开玩笑，于是把这一点也记在了小本本上。会议并没有持续多久，安排完苏七浅的各项事宜后，黑羽便让他先行离开了。他应该还有其他任务要分配给几位副指挥官。等他离开了会议室后，一直沉默不语的裘玉眼神淡淡的扫向自己的手环，暴动值90，95以上就要被关禁闭了。也不知道自己还能不能再出来，因为市面上所有能试过的向导素与他的精神体饕餮匹配度都极低，就算狂打抑制剂也不过是杯水车薪罢了。裘玉来到黑塔的时间仅次于黑羽，又经常出危险任务，他的暴动值自然比其他几位都要高。黑羽似乎是看穿了裘玉在想什么，他俩都算黑塔元老级别的人物了。裘玉，今天的这个安抚名额给你。听闻此言，裘玉金色的瞳孔缩了缩，依然看不出什么表情，但他的精神体却已经在识海中兴奋的打滚了。他超级喜欢刚才的味道。谢谢指挥官。裘玉开心了，其他几位却不开心了。指挥官，你怎么能这么偏心？给他开后门？他们都还要抢名额，凭什么裘玉可以直接内定？脸色最难看的就是梁昭，是他主动去接苏七浅回来的，怎么来说第一个也应该是他吧。黑羽并不理会这些跳蚤，直接结束了会议。苏七浅从会议室离开后，就先去看了一圈自己的工作室。训练大楼很高很庞大，有许多器械室、模拟战斗舱、精神力锻炼室、3D 实战室、急救演练室。一般不出任务，休息期间的哨兵们都会选择来这里训练。他看其中有些1层楼的训练室还是私人的，比如什么 K095 小队专属训练室，闲人勿进。他一路走一路观摩，才磨磨蹭蹭的来到了自己的安抚室，是个光线很通透的房间，十分宽敞。里面配有一张简单的乳白色工作台、按摩椅，对面是一张柔软的大沙发，上面有几个可爱的抱枕，还有一个长方形的类似于手术台的小床，上面有绑带和止咬器。他略微嫌弃的拿起那个精致的止咬器，金属焊接的十分牢固，难道这些哨兵还会咬人？然后这个安抚台居然还通了高压电。他拿起一旁书架上已经积灰的向导安抚手册，才明白通电是为了防止哨兵暴动攻击向导而设计的。昨晚查询了资料后，他已经试着调动了一下自己的精神力，只不过他是新手，自然不太熟练，对于今天的安抚还是有点紧张。不会露馅吧？然后他又走到柔纱窗帘处，拉开了窗帘，准备开窗通风。突然发现飘窗上也贴心的铺上了毛茸茸的毯子和可爱的抱枕。这些哨兵办事还挺细心，苏七浅嘀咕着，然后发现飘窗下方是一个很大的储物格。他好奇的拉着手环打开，一看还好，一看吓一跳，这都是些什么奇奇怪怪的玩意儿？皮鞭、RU 加绑带、狗狗、牵引绳、钢牙、项圈等应有尽有。他似乎是联想到了什么，手比脑子快，啪的一声狠狠给柜子合上了。这些污秽之物不能脏了他的眼睛。宝宝系统见宿主这么纯情，不屑的翻了个白眼，还害羞了？你也不看看原主之前是怎么安抚哨兵的？苏七浅好奇了，怎么安抚？不就是打骂他们吗？他能被变态的哨兵们都联名举报说他变态，你说呢？苏七浅摸了摸鼻子，他玩得很花。宝宝，要不要我讲给你听？苏七浅对原主的记忆继承有限，人最喜欢的就是八卦了，他顿时来了兴趣。当然，我最爱听这个了。宝宝，原主最喜欢让哨兵跪下给他当狗了，不屑于骑在他们身上，一边抽他们鞭子，一边强迫他们喊主人，还特别喜欢叫的好听奶子特别大的哨兵，他们叫的越大声，原主越高兴，甚至对他们某些通电折磨，接下来的就不能说了，不然主系统要强行拉我去接受净化了。当然，除了这些原主，还有更恶劣的，伤害哨兵身体比比皆是。宝宝系统为了宿主的身心健康，
没有选择过多的去描述残暴这一方面。啊，这奶子特别大的，好听的，这原主确定不是田里转世吗？果然是有够变态的哈！等等，原主变态，原主现在不就是他吗？按照原主的糟糕名声，怕是不同区的哨兵都或多或少有所耳闻他这个超级大变态猥琐向导了。怎么突然感觉没脸见人了？这下好了，人嫌狗厌。苏七钱把那一柜子的小玩意都锁好后，确保别人看不见了，才放下心来。他又在安抚室的工作厅旁边发现了一个配备的小卧室和淋浴间，应该是方便他在这里午休，想的还挺周到的。总的来说，工作室的环境他还是比较满意的，但女生最喜欢的就是装饰和改造了。工作室好是好，就是有点单调。于是他将黑羽预付的一半工资用来买了些装饰品，比如盆栽植物、鲜花、风铃、地毯、纱帘等等。经过一番改造，工作室也被改造成了甜美可爱风。时间精力有限，只能后续再慢慢完善了。毕竟营造一个舒适的工作环境对上班来说非常重要，这间接影响着打工的心情。做好一切后，他让这层楼的智能机器人点了食堂外送的餐食，打算就在这里等今天要安抚的哨兵过来。很快外卖就到了，他一边吃一边翻看向导手册，等吃完他就开始昏昏欲睡，于是躺在沙发上准备小憩一会儿。但是他好像忘记了锁门。不知过了多久，安抚室的门被打开了，紧接着一个毛茸茸的狗头努力地拱了进来。他先是原地嗅了嗅，随后清澈的狗狗眼瞳锁定了沙发上的那抹倩影，随后他迈着肥肥的爪垫，小跑着到了苏七浅睡觉的沙发前。他先是舔了舔苏七浅垂下来的一截手腕，见女人并没有反应，思考了一瞬间，怕打扰她休息，就乖乖地趴在了她旁边的地板上，吐出粉红色的小舌头，歪着毛茸茸的小狗脑袋看着他的睡颜。小狗一会儿将头趴在自己的前爪上，一会儿又仰头看看女人睡醒没。过了好久，女人还是没有反应，她委屈巴巴地叫了一声嗷呜。小狗奶奶的叫声唤醒了苏七浅，她下意识看了看时间，她居然一觉睡了3个小时，从12点半睡到了3点半。还好来安抚的哨兵还没有到，不然又得说他上班睡觉偷懒懈怠工作了，早知道定个闹钟。突然他瞥见了脚边熟悉的萨摩耶。爷爷，你怎么在这里？小狗见女人终于回应了自己，高兴的疼得从地上窜起来，甩着尾巴疯狂围着他转圈圈。苏七浅不知道小狗在这里守着他睡了多久，只是很亲昵的一遍又一遍摸着他的狗头。他的主人白羽怎么不在呢？难道今天的安抚对象是白羽？可是白羽人呢？他的精神体在这里，人怎么没见呢？他左右环顾了一圈，门外走廊也看了看，都没有发现白羽的身影。小狗跟个跟屁虫一样粘着他，一步也不肯松开。回到安抚室，苏七浅如狼似虎般的目光盯着蓬松的天使萨摩耶，突然邪笑了起来。他的主人不在，是不是意味着自己可以放心大胆随心所欲地蹂躏耶耶了？说干就干，他一把抱起小狗，将它整个放倒在沙发上，随后用自己邪恶的双手开始尽情揉搓肥肥的狗脸，还嫌不够，又对小狗温暖柔软的肚子起了歪心思。白皙的小手游走在小狗最敏感的腹部，耶耶嗷呜嗷呜地叫着。随后他又张嘴轻轻咬在了耶耶精致的耳朵上，耳朵尾巴狗鼻子没有一个地方能够逃脱苏七浅邪恶的魔爪，还得寸进尺地将整张脸埋在小狗香香的肚子上。正在苏七浅不亦乐乎地陷入沉浸式撸狗中，突然安抚室的大门被重重推开了。巨大的开门声让苏七浅停下了手中的动作，他望向大门处的高大人影，居然是白羽。只不过现在的白羽好像有一点不对劲呢。只见他上半身赤裸着，精壮的胸肌和腹肌在空气中一览无余，脸颊绯红，黑色的训练服裤腿紧扎在高帮作战靴里，还有几滴晶莹的汗珠自下颌角处一路滚落至喷张薄发两胸之间的沟壑中。白羽一手扶着门，一手垂在腿边，额前的白色碎发遮盖了他的额部和眼瞳，看不清他的神情，只能通过胸廓的急促起伏推断出他在喘气。见他状态好像不对劲，苏七浅也松开了耶耶，朝他关切地问了一句：白羽，你怎么了？还好吗？耶耶似是察觉到了白羽身上的危险气息，很识趣的自动回到了白羽的视海中，给两人留下单独的空间。白羽一言不发，只是垂着头，长腿几步跨了过来，随后用双臂撑在苏七浅的脑袋旁，他似乎是在极力隐忍着什么。苏七浅感觉到不对劲，想要一把推开他，但男人的身体很重很沉，不论苏七浅怎么呼喊他，他都不应。白羽，你起开！话落，白羽屈膝跪在沙发旁的地毯上，将头重重抵在苏七浅的肩窝和颈边。苏七浅坐在沙发上，不解的侧目。白羽正合眼而泣，浓密又长长的睫毛随着他急促的呼吸声小幅度颤动着，直到嗅及那股熟悉的味道后，他的胸廓起伏才慢慢平缓了下来。苏七浅不明白白羽发生了什么，只是本能的想要推开他，两人之间并不熟，
向导手册说了要尽量和哨兵保持距离。再说了，他没穿上衣，这个动作和姿势太暧昧了。察觉到苏七浅的抵抗，白羽终于清醒了一点，睁开了银灰色的眸子。不过他并没有松开女人，反而直勾勾地盯着她看。哨兵对于向导的疯狂是骨子里的，刚才的抚触无疑令他吃醉不已。他的训练室就位于苏七浅的安抚室楼下，所以苏七浅来到这个地方后，他的狗鼻子就闻到了。哨兵五感敏锐，狗类精神体的哨兵嗅觉更是灵敏，于是他的精神体就偷偷溜了出去，上楼找苏七浅。至于是不是偷偷的，白羽可不知道。反正就是在苏七浅近乎疯狂的撸狗下，从精神体传回的共同感知一浪甚一浪，让心不在焉训练的他几乎快要直接缴械投降了。于是他再也忍受不住，擅自跑了上来。苏七浅被白羽盯得发毛，手掌用力推着他的胸膛。可向导的力气怎么能跟哨兵比呢？何况还是一个等级比他还高的哨兵。这一点推搡对白羽来说简直就是挠痒痒，反而因为他的推阻力道，让他的手掌更加贴合在他结实有力、白皙敏感的胸肌上。呼！白羽的眸光愈发沉了。苏七浅这下再笨也能看出他的不对劲了。他看自己的眼神就像快把自己给吃掉了。白羽，你再不起开我就要举报你了。来自向导的威胁让白羽怔了怔，他松了一些力道，随后用闷闷的嗓音说道：玩弄了我，又要将我抛弃吗？优越的五官配上那副委屈巴巴的表情，活脱脱一个心碎小狗模样。苏七浅一脸懵逼，下意识地接话道：我怎么玩弄你了？别给我乱扣帽子。白羽抬起了头，垂眸在他的小脸上扫了一圈又一圈，无奈不已。你是真不知道还是装不知道呢？苏七浅更懵逼了，这都哪儿跟哪儿啊？他脱机了吗？系统看不下去了，出声替他解惑。宿主，精神体的感官和哨兵是相通的，你撸狗就相当于撸他。一句话生硬的劈开，也劈醒了苏七浅僵硬浑浊的小脑袋瓜。什么？你说什么？该死的，怎么不早提醒他？好丢脸啊！我还以为你知道呢，宿主。苏七浅这下也顾不上害臊了，原来自己才是导致白羽变成这个样子的罪魁祸首。他只知道向导抚摸精神体可以替哨兵缓解暴动值，但万万不知道这俩货居然五感相通，把好端端的白羽糟蹋成了这个样子。对不起白羽，我一时没控制住自己。苏七浅可不敢承认自己不知道这件事，那别人不就怀疑他的 S 级向导身份了？只好找个借口说自己撸狗撸嗨了。对于这个解释，白羽并不买账，这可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我现在很难受，怎么办？白羽的眼睛是狗狗眼型，眨巴着无辜的大眼，似乎真的像一个被不良少女欺负的小柔弱，而又无法反抗的样子。苏七浅最见不得男人撒娇，见不得他吃软不吃硬啊！救命，这个男的在给他下套呢。宝宝系统，白羽说他难受，这摸精神体会让哨兵难受吗？系统沉默了一会儿，如果你安抚的太过，可能会诱发哨兵的结合热。结合热，这又是什么东西？怎么感觉自己昨晚恶补知识没恶补到重点上去呢？苏七浅现在严重怀疑是自己的功课方向做的不对。宝宝系统有那么一瞬间觉得自己选的这个宿主不太适合这个剧本，但这是自己选的宿主，毫无办法。宿主，结合热是哨兵长期得不到向导的安抚，或一次性接受向导太多刺激后可能会诱发的一种情况，尤其是在和向导绑定了指定哨像关系后，这种情况会更容易出现。因为绑定后，哨兵就身心依恋于绑定的向导，不安抚，内心会容易变得空虚。苏七浅抿起了小嘴，那白羽这个情况像结合热吗？如果真诱发了结合热，该怎么解决啊？宝宝，结合热按程度区分，浅程度的拥抱亲吻配合向导素就行了，如果进入了深程度就得怎么？是我想的那样吗？苏七浅有一种不好的预感，而宝宝系统则给予了充分肯定。没错，就是你想的那样。苏七浅脸色一下变得刷白，这什么狗屁骚包设定？望着抱着自己不肯撒手且可怜巴巴的白羽，苏七浅感觉四肢都在发麻变凉，撸狗要慎重啊。宝宝，宿主不必在意，结合热他们也能自己硬扛过来的，不要被哨兵们蒙蔽了。苏七浅松了一口气，系统又补充道，只不过他们自己硬抗的话，基本跟万箭穿心的痛苦没什么两样，抗一次费半条命，所以很多哨兵都会可以避免进入结合热的状态，尤其是没有绑定向导的哨兵。说来说去，自己还是那个恶人。白羽，你要不躺在沙发上休息一会儿？苏七浅感受到白羽微微颤抖的身体，内心自责愧疚不已，果然是狗色误人啊。但是系统不是说了吗？他们自己硬扛也行的。白羽银灰色的眸子下闪过一丝失落，他突然起了身，深呼吸几口气后，转身默默往门外走去。对不起，给你添麻烦了，向导小姐。那落寞的背影在日光下拉得极长，活像一只心碎可怜被抛弃的没人要的小狗。他的步子还有些不稳，
但却是毅然决然地往外走，就好像他早已经知道，就算自己再怎么难受，再怎么痛苦和乞求，高贵的向导小姐也不会施舍给他一个眼神，甚至一个动作。他的央求在他看来只不过是可笑的蝼蚁之诉罢了，而他的身子和精神体也不过是取悦他的低劣玩具而已。玩具有很多，用一个丢弃一个，他算什么东西，根本不值得高贵的向导小姐安慰一下他。他浑身的气压极低，仿佛脑袋上的狗狗耳朵也耷拉了下来。苏七浅终是于心不忍，赶紧叫住了他：白羽，你别走。刚走到门口的白羽闻言停下了往外移动的脚步，在听到向导小姐叫住他的时候，他的嘴角勾起了微不可察的狡黠笑意，只不过转瞬即逝，难以捕捉。还有事吗？向导小姐。白羽微微侧过头，没有朝他走过去。苏七浅以为他肯定还是在生气，于是招招手示意他过来。你不是难受吗？过来。获取到心仪的指令后，白羽自然兴冲冲地走到沙发旁，自觉地跪了下来。苏七浅抹怎么他动不动就喜欢给自己下跪啊？想折他寿？你别跪地上，伤膝盖，起来。白羽听见苏七浅叫他起来的时候，心里是有一丝不可置信的。从来没有向导会让自己和他坐在同一个沙发上。他在黑塔受到的安抚次数极少，偶尔那么一两次也是被铁链电击圈绑得严严实实，在拳打脚踢和辱骂下做集体安抚。不知道为什么来黑塔做集体安抚的向导总是很暴躁，基本一人都要挨上一脚。早年间还没有流放黑塔的时候，也因高额的贡献值成功预约上了几次 B 级向导的安抚。他的精神体萨摩耶是很受向导们喜欢的，他当然知道这一点。只不过令他万万没想到的是，他们折磨自己还嫌不够。其中一个丧心病狂的甚至想要割下萨摩耶的尾巴。他至今还记得那一日，在冰冷的安抚室里堆满了各式各样令人胆寒的美丽刑具。那个略微胖胖的女人将他束缚在电击台上，一手掐着自己的下巴，一手拽着萨摩耶蓬松的尾巴，笑得特别危险。你说要不要把他的大尾巴割下来给我做围脖？一定暖和极了。对于哨兵来说，精神体不仅无感和自己相通，精神体受伤也会对自己的身体造成很大的损害。他努力想要挣脱电击台强悍的束缚，逃离这个恶毒的女人。萨摩耶被他拽得很痛，嘴里不断发出痛苦的嗷呜声，他只好赶紧令精神体回到了自己的识海中，以免真的惨遭毒手。可此举无疑惹怒了女人，他将电击台的电流调到极限，直到下一个安抚的哨兵前来，才将奄奄一息的他如同垃圾般踢了出去。不过是看你有点姿色，没想到这么不识抬举。女人冷冰冰的话语如魔音般绕梁贯耳。自那以后，不仅萨摩耶受到了惊吓，不敢再出来与人互动，自己也因为得罪了那位 B 级向导，被调职到了黑塔。这件事所带来的阴影无疑是巨大的。好在黑塔只有1年几次的集体安抚，那些向导也没有那么多精力打骂每一位哨兵。而自那以后，他对这些高高在上的向导也就恨之入骨，以至于见到苏七浅的第一眼，他也是离了一定的距离，不想和他有过多接触。可是他身上甜美的向导素却令他无法控制自己，直到进了电梯，那甘之如饴的向导素浓郁到他的精神体，萨摩耶竟然主动跑了出来。自那次刻骨铭心的安抚之后，他已经很久没有这么主动的去讨好一位向导了，这令白羽很诧异，于是试探性的和他寒暄了几句。苏七浅和其他向导一样，也很喜欢爷爷，只不过他的撸狗方式对比那些向导来说十分温柔，让白羽也很舒服。回到宿舍，爷爷还在不停的拱带着他气味的腰带。那一刻他就已经明白，无论是他还是精神体，都已经疯狂的离不开这个味道了。恰好今天来训练，精神体闻到熟悉的味道后，就迫不及待的去寻找心仪的向导小姐。他对此却并没有阻拦，或许也是想最后试探一次苏七浅是否是传闻中的那般恶毒，他是否能再享受一次正常的安抚。他甚至倒希望苏七浅能够对精神体施加极刑，折磨他，伤害他，谁让他不长记性，谁让他还巴巴的去舔向导。可苏七浅并没有，相反让他舒服到有了异样的感觉。白羽在地板上跪了好一会儿，似乎是在确认苏七浅是真的想让他起来，而不是故意在给他下套。白羽显然还是不能完全信任这些善于戏弄哨兵的向导的，他早就已经学聪明了，毕竟今天已经占到便宜，会不会接下来就要让他加倍返还了？白羽脑海里的思绪翻飞，和苏七浅完全就不在一个平面上。我真的可以坐在沙发上吗？哨兵身材高大，白羽就算是跪着也比沙发上坐着的苏七浅高。白羽小心翼翼地询问道，实则银灰色的眸子一直在谨慎观察着苏七浅的表情变化。传闻中摧残哨兵致死的恶毒向导，如今却邀请自己和他坐在一个沙发上，实在难以令人信服。难道他是想玩一个救赎类的游戏吗？有意思。苏七浅完全不知道，从刚才自己说出这句话开始，到现在，白羽的脑子里已经掀起了一场头脑核爆，思绪跳跃到令他无法触及的高度。
他对这些哨兵们都快无语了，是听不懂他说话吗？你为什么不能坐沙发啊？跪地毯上膝盖不是很难受吗？而且我也不喜欢有人在我面前下跪，感觉怪怪的。闻言，白羽做出了一个很开心的笑容，很快起身挨着他坐了下来。他倒要看看这个女人会耍些什么手段。苏七浅拉过白羽的双手，他的手掌又宽大又温暖。他试着调动自己的精神力，化作精神丝，从额间发散而出，温柔地进入，然后紧紧包绕着白羽的精神海。这些细细的精神丝在白羽的精神海中尽情遨游，所到之处也燃起点点星光。那些原本深深藏匿在他精神海中的黑浊物质，也被庞大如网的精神丝一并仔细拔除。随后在精神力的净化作用下，将这些污秽的物质一一溶解消散。作为 S 级的向导，这样简单的精神安抚对苏七浅来说是小 case， 不出半小时便净化的差不多了。其实苏七浅给白羽安抚也是想实验一下自己的安抚能力，看来情况很顺利，他不用担心露馅了。白羽在这段温柔的安抚中，只感觉到无尽的舒适和沉溺之感，自己的大脑和身体已经很久没有这样完全的放松过了。这种抛空的感觉令他沉醉不已，而苏七浅也把握着安抚的程度，以此避免诱发白羽的结合热。他放开了白羽的手，美好的感觉令白羽心头一滞，望着自己又空落落的手心，他望向苏七浅的眸中闪过一丝迷茫。随后那抹异样的动悸被他强行压了下来，他没有想到苏七浅是真的在为他安抚，而且还这么温柔，这么认真，这么彻底。胸腔里永恒跳动的心脏才使得血液充盈脉管，以此保证搏动的生生不息。倘若置入了一抹热流，又该引发怎样的汹涌和巨浪呢？你怎么样，白羽？现在感觉好点了吗？苏七浅自然没有发现白羽的异样，他现在只关心自己的安抚能力能够到达哪个层级。白羽微微垂头，敛去了眼底那惊天骇浪的风暴，他诡异的沉默了一会儿，接下来的语气却出乎意料的软上了许多。好一点了，宝宝，好一点。我看你是快爽上天了。你的污染物太多，我只能尽量的给你拔除，有什么不舒服可以后续反馈。白羽闻言有些错愕的抬起了头，眼睛却是直勾勾的盯着对面的苏七浅。突然他鬼使神差的迅速在苏七浅的额头上落下一吻。被温柔安抚的哨兵总是不由自主的想要靠近那抹令他们舒适眷恋的身影，这既是基因的控制，亦是心理的吸引，当然也不排除是身体的喜欢。白羽，你在干什么？一道怒喝，一道质问同时在白羽的耳边响起，令他恢复了些许理智。裘玉高大的体格不知何时已经矗立在安抚室的门口，金色淡染的瞳仁镶嵌在狭长的眼眸中，此刻满布着不快和嫉妒之意。他怀着雀跃又担忧的心情一路来到苏七浅的安抚室，当黑羽说出今日的名额给到他时，他的内心迅速荡起了一丝涟漪。只不过他向来不是喜怒言溢于表的人，很多时候他的精神体反而更会表达自己的情绪。但他也细细浏览过苏七浅的流放卷宗，那整整上百页的卷宗每一页都极尽渲染和塑造着这位尊贵的高等级向导平日和私下里那多么污浊和脏秽的灵魂，每一个字仿佛都是对他早已腐朽的躯壳义愤填膺的控诉与愤怒。同样作为哨兵，同类的惨烈遭遇令他不可避免的有些畏惧和反感，但不断攀升的暴动值让他别无选择。他一向以冷静克制自持，他不想沦丧为毫无理智和思想的怪物。他做了好久的思想建树，才终于鼓足勇气来到了苏七浅的安抚室。结果还没走到门口，就闻到了一股极其浓郁的狗类哨兵的强烈性吸素，这其中不乏有揶揄核标记之意。他迅速走到门口，想要一探究竟。果不其然，那萨摩耶精神体的 SS 级哨兵正在努力卖弄着自己的风骚，并狗胆包天的在向导小姐的额前落下一吻。他的模样完全就是被深度安抚后的那种飘飘然的状态，不知为何，一股强烈的妒意和不甘涌上心头，竟使他变成了自己陌生的模样。明明他才是第一个有资格进行安抚的哨兵，凭什么被这只贱狗捷足先登？于是脱口而出的反应比大脑更快，他愤怒地质问着白羽。同时苏七浅并没有表现出极度厌恶的表情，只是将白羽简单的推开了，这无疑又刺激了裘玉的神经。难道他果然还是像卷宗上那样享受这些哨兵跪舔在自己脚边的那种满足感吗？裘玉一时有些失落，站在门口，既不离开，也没有再进一步。苏七浅似乎是想到了什么，他觉得面前这个黑色卷发金色眸子的木头人哨兵应该就是今日预定的安抚对象。你叫裘玉是吧？今天是你的安抚名额。他对这个腱子肌肉特别发达，黑发黑眉的副指挥官印象最深，毕竟他和自己的华夏血脉很像，有一股无形的亲近感。而且他的长相也不似其他哨兵那样偏向于高加索人种，凌厉中又带着华夏血脉的柔和，眼尾的泪痣为他又添上几分异域风情之感。听见向导小姐的主动询问，裘玉一动不动的身体才有了些许反应，闷闷的嗓音表达着自己的不愉快。是的，白羽同为哨兵，
自然感知到了裘玉的不快，自己抢了他今日的首位安抚名额，理论上来说是逾越了上级的指令，是要去受罚的。可向导小姐是自愿为他安抚的，如果是出于自愿，黑塔没有理由来惩罚他。在这个以向导为尊的制度下，向导的意愿排在首位，他想给谁安抚就给谁安抚，就算预约了名额，他临时不想去也无可厚非。当然，像原主那样完全不去，天天卸职肯定是不行的。如果向导小姐要举报他，他自然躲不过。但白羽十分笃定，苏七浅不会的。他迅速起身，又拉起苏七浅的小手，在手背上轻轻一吻，特别温柔的道别：“谢谢您，苏七浅向导，以后随时欢迎您来陆爷爷。”随后，白羽就顶着裘玉那快要将他狠狠穿透的目光，大摇大摆地赤着身上走了出去。就在两人擦肩而过的那一刻，裘玉似乎感觉到了白羽挑衅意味的目光，他不可置信地转头，又只看见白羽匆匆离去的背影，好像刚才那一瞬只是他的幻觉而已。哼，骚狗，就知道用自己可爱的精神体去诱惑向导，不要脸的贱货！裘玉，你站在门口发呆干什么呢？苏七浅的疑问拉回了裘玉的思绪，他想了想，还是安静地坐在了沙发上。苏七浅用仪器检测了一下他的暴动值，居然高达91。像他这种 SSS 级别的高等级哨兵，暴动值又这么高，如果不进行精神力深度安抚的话，怕是降不到正常的范围去。可自己刚刚又给白羽深度安抚过了，不知道还能不能有足够的余力安抚裘玉。主要是现在自己还不太熟练，怕用力太过晕倒了。宝宝，宿主您虽然比他低2个等级，但您好歹也是 S 级的向导啊，自信一点。今天你安抚的对象都是 SS 级以上的哨兵，安抚好他们，对提高自己的精神力有帮助哦。有了宝宝系统的激励，同时更为了增进自己的精神力等级，苏七浅一下子又充满了信心和干劲。不过裘玉的暴动值太高，他已经了解到暴动值过高的哨兵安抚过程中有概率会攻击向导，所以他只好找来了一副坚固的金属手铐，递到了裘玉的面前。看着闪着光泽的手铐，裘玉挑了挑眉，苏七浅怕他误会，连忙解释道：“你的暴动值太高了，以防万一。”裘玉想起了刚才白羽肆无忌惮挨着苏七浅的画面，略带醋意的反问：“怎么刚才给那只狗安抚的时候没戴呢？”说归说，裘玉还是老老实实的戴上了手铐，毕竟自己的暴动值高是既定的事实，他也不想伤害到他。苏七浅咧咧嘴，知道裘玉是在不满不公平的待遇，他现在是时刻谨记着系统给自己立下的人设，包装的稳稳当当，什么反向训狗文学，他看无非就是儿童心理学吧。不要紧，不要紧，一切都是为了任务，一切都是为了攻略，一切都是为了自己能够继续活着。苏七浅这般想着，温柔地拉起了裘玉带着镣铐的双手：“你只需要配合我，将你的精神海打开。”过分柔软的女性肌肤贴上来的一瞬间，裘玉似乎有一股触电般的感觉。他还想说什么，却只见苏七浅已经开始引导自己的精神力，裘玉只好配合他，闭眼打开了自己的精神海，好让那些精神丝畅通无阻地进入。有了第一次的经验，苏七浅这次便更加得心应手起来，他将能看见的污染物都一一拔出净化，并贴心地顺了顺裘玉那些已经混乱不堪的精神网。裘玉舒服地紧抿着唇，他能够感觉到自己那些暴躁卷曲的精神丝正在向导小姐的有力安抚下变得柔软和乖巧，甚至贴心地将自己完全暴露在向导小姐的精神力下，以便让向导小姐的精神力全方位地洗刷和玩弄自己。整个过程下来，裘玉的暴动值已经有效地降到了 55%。 如果想要将哨兵的暴动值降至50以下，则需要向导小姐进入自己最深处的精神图景，那样就表明二者已经进行了深度链接。这个方式是有风险的，取决于两者的匹配度高不高。或者二人以亲密无间的方式接触安抚，但若非伴侣，一般不太可能用这种方式，但也不排除会有这种丧心病狂的哨兵，或者向导自己想要玩弄心仪的哨兵。结束了，裘玉，你现在感觉怎么样？苏七浅抽回了被裘玉握在掌间的手，他自己都能感觉到裘玉身上的暴力气息已经比之前收敛了不少。裘玉还有些发愣，极度愉悦的安抚令他一时没有缓过神来。他原以为苏七浅考上他还要动用一些刑具才会进行安抚，因为卷宗上就是这么写的，或者是让他像白羽那样给他当狗，等他玩开心了再安抚。想至此，裘玉开心的心情瞬间蒙上了一层阴翳。苏七浅给裘玉松了手铐，本以为裘玉会说什么很舒服之类的话语，可他的第一句竟然是：“你很喜欢那只狗吗？”白羽赤裸着上身，从向导小姐的身上依依不舍的起来，整个安抚室都是他发情的骚臭味，还当着他的面亲了额头还不够，临走前还得寸进尺的亲手背。他无非就是想将自己那恶心的口水沾满向导小姐的全身，对吧？可为什么向导小姐却并没有表现出很厌恶的表情？一定是喜欢那种骚货吧？他为什么不像卷宗和传闻中那样将他们狠狠的折磨和羞辱？为什么要这么温柔的安抚？难道是开发了什么别的新玩法吗？苏七浅不明所以，裘玉为什么会问这么奇怪的问题？什么狗？那只白毛狗。
哦，你说的是白羽啊，不喜欢。苏七浅立刻便否决了，他迅速的否认，令裘玉的心情又好了一些，但他还是不能够理解，不喜欢他，为什么还要对他深度安抚？苏七浅想了想，那是因为我刺激到了他的精神体，他的状态很不对劲。裘玉狭长的眼眸眯了起来，你对他的精神体做了什么？难不成是折磨了白羽的精神体，使白羽暴动了，不得已只能安抚他？苏七浅感觉到了裘玉身上危险的气压，难不成自己不能入哨兵的精神体？我摸了他的精神体，还亲了小肚子，咬了他的耳朵，不过我发誓，我真的是轻轻咬的，可能是我撸得太过了吧。苏七浅略微有点心虚，自己确实对耶耶兽性大发了，不会要借此惩罚他吧？殊不知，对面的裘玉越听脸越黑，苏七浅越说越小声，以为自己是触碰了什么黑塔的红线。难道黑塔这边的哨兵精神体不能随便给向导摸吗？但这些话落在裘玉的耳朵里，就是相当刺耳和震撼了。不仅摸了，还亲，还咬耳朵。他以为的是什么拔毛骑狗拽尾巴，怪不得那骚狗心情愉悦的样子，尾巴都快翘上天了。为什么要奖励他？裘玉不甘心的咬了咬牙，金色的眼眸突然闪着晦暗不明的光。苏七浅向导，你很喜欢狗狗类的精神体吗？自己的精神体饕餮，太过霸道凶悍，一般是不受向导们喜欢的，真是可惜了。苏七浅一边整理东西，一边回答道：喜欢，汪汪队谁不喜欢？又温顺又可爱。我知道了，谢谢你的安抚，向导小姐。说罢，裘玉起身朝苏七浅礼貌的道别，走在门口处，又环顾了一周被他布置的十分温馨的安抚室，眼角的余光不自觉地追随着那还在忙碌的倩影。他顿了顿，便头也不回地离开了。喜欢狗？看来可以让那些狗类精神体的哨兵搬离向导小姐的住处了。苏七浅今日的安抚工作已经结束，他将所有物品收纳整理好后，关上了安抚室的大门，安抚了2个 SS 级以上的哨兵，对他的消耗也不小，此刻肚子已经有些空荡了。不过他能够感觉到自己在安抚的同时，确实能从哨兵们身上缓慢汲取能量。他美滋滋地拎着小狗挎包，打算吃完饭去买点日用品。就在他坐电梯到达训练大楼的1楼大厅时，迎面撞见了一个小队。苏七浅还在哼着自己那个世界的欢快小曲儿，脑子里开心地想着今晚上要吃点什么。也许是想得太入神了，或者是认为自己走得比较靠边，那一个小队肯定不会直直地撞上来。可没想到，迎面来的一小队高大的哨兵完全没有避让的意思，苏七浅狠狠地撞到了其中一个哨兵厚实的胸肌上。他们的肌肉因为常年作战和训练，总是硬邦邦的。猛地一撞，苏七浅感觉自己的鼻骨都快断了，疼得他连忙捂住了鼻子，同时有些生气的抬眼，想看看是哪个哨兵这么没有礼貌。逆着大厅内的水晶吊灯光影，一个长着黄色头发的哨兵正居高临下的俯视着他，一缕被汗水浸湿的碎发微卷躺在额前，标志性的剑眉远端被刻意剃了一道刀痕。鼻子又高又挺，耳朵上绕着一圈精致的耳钉，直至耳垂，睫毛长的跟成了金似的，红润性感的唇边还打了一个小巧的唇钉。只不过他俯视着苏七浅的视线算不上友好，甚至金色的瞳色里还有些许毫不避讳的厌恶。你走路不能小心一点吗？苏七浅被撞的脑袋嗡嗡，鼻根处疼了好一会儿才缓解了那么一点点，足以见他的力气之大。黄毛哨兵瞧见苏七浅眼泪水都快腾出来了，冷笑道：向导小姐是在怪我没主动给你让路吗？这些从来都拿鼻孔看人的向导，心安理得地认为谁都应该给他们让路呢。黄毛在内心不屑地想着。苏七浅见黄毛撞了人，不但不道歉，还出言讽刺他，一下子也是来了脾气。我都已经靠边走了，你撞到我还不道歉？是要我给你道歉吗？黄毛身后的其余几个哨兵也一言不发，或冷眼或好奇地看着两人的对峙。真是对不起啊，向导小姐，怪我不应该在您家客厅走路，把您给撞到了。黄毛哨兵阴阳怪气的道歉，成功把苏七浅的最后一丝耐心磨没了。你什么意思啊？苏七浅板着脸，也不顾周围围上来看戏的哨兵越来越多，今日他势必要和这个该死黄毛争个高低出来。黄毛双手插兜，脸上是对苏七浅止不住的厌恶，应该说他对向导都是这么厌恶。无情刻薄，自大变态，高高在上，这是黄毛对这些娇弱向导的精准总结。还能什么意思？字面上的意思呗。黄毛哨兵戏谑的挑眉，看见苏七浅气急败坏的炸毛样子，心里面爽快极了。没想到能遇见你这么不讲理的哨兵，你妈生你出来没教你怎么懂礼貌是吧？苏七浅踮起脚尖，企图在同一水平面上指着黄毛的鼻尖臭骂。黄毛哨兵脸色突然异常难看起来，半晌他才愤怒的回击：令向导小姐失望了，我没有父母，我是孤儿。没有想到黄毛哨兵是孤儿，苏七浅一下子愣住了。就相当于地铁上你让一个年轻人给老人让座，指着年轻人臭骂一顿，说他不尊老爱幼，结果年轻人一言不发，突然抽出了自己的拐杖，艰难的起身，一瘸一拐的拄着拐杖离开座位，然后对老人说：爷爷您坐吧。
事后你就会在睡觉时也会惊醒，不断忏悔，一边扇自己巴掌一边说：“我真该死啊，我真该死啊！”现在这种情况发生在了自己身上，苏七浅很愧疚自己刚刚好像伤透了一个孤儿的心，攻击到了黄毛哨兵内心最薄弱的地方。原主也是孤儿，但苏七浅是由父母亲自一把屎一把尿带大的，虽然不能共情他们的经历，但从小到大接受的教育也将他培养成了一个正直的人。人要有同理心，不能用别人的伤疤去伤害别人。对不起，我不知道你是孤儿，我为我刚才不恰当的言辞向你道歉。虽然黄毛有错在先，但苏七浅大人有大量，就不跟小孩计较了。殊不知，他诚恳道歉的那一瞬间，周围挤满看热闹的哨兵们都觉得不可置信，而当事人黄毛哨兵则是更加不理解。他本来已经想好了，等这个向导嘴里再蹦出更恶毒的话语后，自己该如何还击了。可现在就像是一拳打在了棉花上，他居然主动道歉了。剧本不应该是这种走向啊！黄毛哨兵还在发呆愣神，苏七浅见他还不让路，以为这个小子今天是打算不依不饶了。他眯起了好看的杏仁眼，双手环胸，我都给你道歉了，你还要怎样？说罢，苏七浅冷哼一声，直接从黄毛哨兵的另一边绕过，潇洒离场。苏七浅离开了好一会儿，黄毛哨兵的队友才上前来肘击了一下立在原地不动的黄毛。咻，向导居然给你道歉了，稀奇稀奇。黄毛微微侧头，睨了一眼那长发飘飘远去的背影，依然冷语相向。喜欢装好人吗？向导就没有一个好东西，下次遇见他也不会让的。休想！苏七浅在路上自我消化了好一会儿，才平复了被那个黄毛打搅的好心情。他不跟这种小气鬼一般见识，按照全息电子地图的导航，他顺利地来到了黑塔的食堂之一。这个哥特建筑风的食堂是黑塔里最大的食堂，许多哨兵和工作人员都会选择来这里用餐。其他塔台一般是向导和哨兵分开就餐，有专门为向导提供餐食的部门。可黑塔一直以来都没有向导，也就没有开设这个功能，只是苏七浅可以选择外送或自己在家煮饭。他初来乍到，还是想赶紧熟悉一下黑塔里的各个区域。他专门挑了人流量最少的5楼，走进了一家主要烹饪西餐的餐厅。他找了个靠窗的角落边的桌子坐下，餐厅的装修偏黑暗系，倒是很符合黑塔的风格。等白净的男服务生将他点的套餐恭敬地递上桌时，苏七浅礼貌地说了一句谢谢。服务生是个普通男人，并非哨兵，只是来黑塔的打工人。不客气，小姐您慢用。男服务生笑脸盈盈，很快端着托盘离开了。苏七浅一边吃着牛扒，一边用手环投影看当下的热门剧目。只不过和他的世界相比，社会风俗各方面始终差异是巨大的，他没能找到心仪的剧。突然，餐桌对面的软椅上坐下了一个人。苏七浅有些纳闷，这附近空座这么多，怎么就专门挑着坐他对面呢？他是 I 人，不喜欢有人坐在他的对面，怪不自由的。于是他也不想抬头，只想快点吃完牛扒，然后匆匆离场。冷不防头顶就响起了熟悉的声音：“你的鼻子怎么了？”是白羽的声音。苏七浅这下不想抬头也得抬头了，怎么自己老是遇见他呢？不过想到他那可爱的萨摩耶精神体，他倒也没那么反感他。白羽和某些哨兵比起来，对他的态度已经好很多了。鼻子被人撞的。听见白羽这么说，苏七浅连忙拿出了随身的小镜子，不看还好，自己鼻根处的皮肤已经起了一大块淤青，位置还不偏不倚的位于脸的正中央，只能说难看死了。苏七浅也是爱美的小女孩，本来已经消得差不多的气，现下对那个肇事黄毛只能说恨得咬牙切齿。谁撞你了？白羽也没有想到会在这里碰见苏七浅。今天从安抚室离开后，自己的情绪就不太对劲。当他发现苏七浅一个人在角落边用餐时，就不由自主地走了过来。白羽联想到今日自己抢了裘玉的第一个安抚名额，那家伙军衔比他高，难道是心里面不平衡，向苏七浅撒气了？裘玉是这么小气的人？裘玉对你动手了？想至此，白羽的神色凝重起来。苏七浅连连摇头，不是裘玉，是一个黄头发的哨兵。苏七浅用叉子狠狠地插进肉块里，又放在嘴里用力咀嚼，仿佛吃的就是黄毛哨兵的肉。他撞了我，不仅不道歉，还阴阳怪气的说我高高在上。什么人啊，一点素质都没有，亏自己还体谅他是个锅儿，才没跟他一般见识。白羽脑袋里飞快地运转着，基地里黄毛哨兵这么多，也不知道苏七浅说的到底是哪一个。他长什么样子？确实做得过分了。苏七浅好不容易有了个吐槽的对象，擦了擦嘴，也是一股脑儿的把那个黄毛的外形特点、臭脾气、趾高气扬的鸡毛样子全道了出来。听他这么详细的一描绘，白羽冷笑一声，他大抵知道是谁了。那个嘴臭又没什么教养的东西，你跟他说话都是屈尊了，整天挑事，谁也不放在眼里，精力旺盛到无处发泄的跳蚤罢了，不知道和多少哨兵结下了梁子。正好，新账旧账一起算，今晚上就回去收拾他。苏七浅来了兴趣，他鼓勇着凑近了一点，悄悄问道：“白羽，
你和他有过节？白羽摆弄着手里精致的刀叉，见向导小姐难得有心思同他交流，自己当然得把握机会。他之前找借口说我的精神体是娘炮，看不惯要和我打一架。苏七浅扑哧一声跃了，果然符合那个黄毛嘴贱的画风。然后呢？白羽嘴角勾了勾，当然是把他揍到服气为止。虽然自己当时的情况也不容乐观，断了几根肋骨，小腿骨折，夹掉了一颗牙齿，但那个家伙可是躺着进了医疗舱。这个世界的科技水平很发达，除了致命伤外，截瘫断腿都能再生。苏七浅听见黄毛吃瘪，心里就高兴，连带着觉得白羽也越看越顺眼了。他连忙夸了个彩虹屁：白羽你真厉害！一句话把白羽吊成了翘嘴，满足了男人那容易膨胀的自尊心。啧，背地里说人坏话的感觉是真的很爽吧？餐桌上的两人循声望去，被刺的当事人黄毛不知道何时已经立在了桌前。休冷眼看着苏七浅，那表情只能说很难看。果然这么会装，前脚刚道了歉，后脚就已经迫不及待的要在背后偷偷报复了。向导就是向导，没有一个好东西，能指望他们诚心跟哨兵道歉？做梦吧！苏七浅看见黄毛，脸色也异常难看，真是冤家路窄啊！真是托您的福，把人撞成这个样子，还要我向你道歉？你多大脸啊！苏七浅愤怒地指着自己鼻子上一大块淤青，轻轻一碰就疼得不行。既然这黄毛这么嘴臭，他也不介意奉陪到底。别把他这个老实人逼急了。休挑了挑锐利的眉峰，有了这次的教训，以后向导小姐才不会把大马路当成自己家的客厅。我这是为你着想啊！好好的小女孩成了瞎子多可惜。哼，活该！休话音未落，白羽就已经上前揪起了他的衣领，两人身高相差无几。白羽语气冷冽，对他发出了警告：嘴巴放干净点，难道你还想再进一次医疗舱？说罢，白羽狠狠将休推开，强大的力道令他后退了好几步才稳住身形。他又看了一眼已经完全不想搭理自己的苏七浅，眼底划过凉薄，继续口无遮拦道：向导小姐才来2天就训到了白羽这么一条好狗，内心一定很爽吧？苏七浅知道跟这种傻逼多说一句都是浪费时间，于是他看也不想看他，直接招呼白羽坐回来。别管他了，跳梁小丑，白羽我们先吃饭。白羽冷哼一声，要不是不能在餐厅动手，还能让这傻逼一直处这儿毁风景。休好笑的将视线又落在了白羽身上，不愧是狗类哨兵，天生就适合给向导们当狗，怎么不把你那娘炮小狗放出来给向导小姐玩玩呢？此话一出，还没等白羽出手，苏七浅再也忍不住他这张如此恶毒的嘴，3步并作2步上前，狠狠地打了休一个耳光。凌厉又干脆的巴掌扇在休的左脸上，瞬间响起了清脆的啪声，一道鲜红的五指印很快在休白皙的脸上清晰可见。把你嘴巴放干净点，死黄毛，不然我见你一次打你一次。苏七浅教训完黄毛，就拉着白羽头也不回的离开了这个是非之地，多看他一眼都会爆炸，真是气死他了。挨打的休还处在迷茫中，缓了好一会儿才明白苏七浅对自己做了什么。他居然叫自己黄毛，脸上细密的痛感还在持续。按理说哨兵的体质强健，这种微弱的攻击对他来说根本就是挠痒痒，可为什么觉得被他扇的感觉火辣辣呢？挨打的休还处在迷茫中，缓了好一会儿才明白苏七浅对自己做了什么。刚才的动静也吸引了不少就餐的哨兵，休沉默了一会儿，捂着左脸安静的离开了。谁也不知道他心里在想什么。苏七浅拉着白羽气冲冲的走到了餐厅门外，才后知后觉白羽好像还没有吃饭呢。好像忘记你还没有吃饭，对不起，我刚才太激动了。苏七浅讪笑着松开了白羽的手，只是被那黄毛刺激到了，下意识就拉着当时狗狗出来了。白羽垂眸望着刚才牵手的手掌，似乎还余留有对方的体温，他摇摇头：不用抱歉，刚才那种情况我也吃不下去饭，都被恶心到反胃了。天色不早了，我送你回去吧。白羽的哨兵宿舍和自己在一栋公寓，苏七浅想了想，人家好好的晚餐时间被自己的私事给打扰，挺难为情的。这样吧，白羽，你要是没吃饱，我可以多煮碗面。苏七浅内心，我只是客套一下，你别当真，别当真。殊不知这样的邀请在白羽看来十分受宠若惊，自己才和向导小姐认识不到3天，就可以熟悉到去他的房子里做客了吗？基本没有向导会主动邀请哨兵去自己的家里做客，除非他对哨兵有想法，但这样的理由放在苏七浅身上，他觉得十分牵强。也许他就是单纯因为自己没吃饭才邀请他的，但能去他的家里做客，白羽也是很开心的，起码代表他没那么排斥他。好像事情从某个特别的时刻开始就往自己控制不了的方向发展了，但白羽还是象征性的推脱了一下，去你家里不太方便，我自己回去随便吃点就行了。也行，那白羽你就先回去吧。白羽脸色难看，怎么事情没有往自己预料的方向发展呢？白羽想了一会儿，这样吧，我给你做饭，你也尝尝我的手艺好吗？无功不受禄，顺便还可以赚一些苏七浅的好感度。白羽，
你还会做饭？每个进入塔台的哨兵会有厨艺考核的，以便能更好的服务向导。苏七浅像是发现了什么新大陆，黑塔的哨兵也有这种考核，可是这里都没有向导。白羽无奈一笑，星星耳钉在夕阳的余晖下折射出好看的光泽，银灰色的碎发随微风起舞，真像痞帅又忠实可靠的犬系男友。就算不给向导做饭，偶尔也要自己煮饭吃啊。有时候出完任务回来已经错过了饭点，黑塔的哨兵和向导都不能随意出塔，只好自己在家随便糊弄一下了。于是白羽跟着苏七浅在电梯里一众高大哨兵的强烈眼红下走进了向导小姐的大平层豪宅。等白羽出了电梯，里面的哨兵向他的背影竖起了中指。哨兵 A， 装什么呢？见狗就是骚，这么快就勾搭上向导了。哨兵 B， 指不定什么下作手段都用上了，这些向导最喜欢听话的狗了。哨兵 C， 人家有那狐妹子天赋，你看看你那蜘蛛精神体，向导看都不会看一眼的，洗洗睡吧。哨兵 D， 你们不知道这个向导流放过来的罪名是什么吗？我看白羽不少个腰子都出来不了，那女人可恶毒了。哨兵 E， 你们不觉得白羽的暴动值好像几乎感觉不到了吗？此话一出，众哨兵才后知后觉。对啊，很明显感觉到白羽身上的污染和暴动值都几乎消匿不见了。要达到这个程度，说明向导至少为他做了一个深度的精神安抚。深度啊，要知道大部分向导都只会给哨兵做一个浅度安抚，确保他们不会暴动丧失理智即可。毕竟每天需要安抚的人那么多，要是个个都深度安抚，一会儿就晕了。可恶，那只骚狗他凭什么？明明自己长得也挺帅的。众哨兵愤愤不平地想着，对白羽的妒意更甚了。白羽进入苏七浅的豪宅后，先是环顾了一圈，随后自觉地查看冰箱里有什么食材，很快就进入厨房忙碌了起来。苏七浅可以提前一天在管家机器人身上输入想要补充的日用品或食材，然后生活助理就会在第二天将他想要的物品放在门口，随后管理机器人再将这些物品一一分类收纳。所以苏七浅家的冰箱里是不会缺食材的，超级大的冰箱储存的食物应有尽有。不得不说，黑塔对于这位流放过来的向导还是挺上心的了。但任何事物馈赠的同时，又怎知没有打上额外的标签呢？苏七浅忙完后坐在餐桌上等饭，发现白羽不知何时脱下了训练服的上衣，正穿着小狗围裙在认真的炒菜。这厚实的肌肉，这精壮的细腰，还有随着动作起伏隐约可见的人鱼线，他很怀疑白羽是故意的。有这么热吗？他偷看了一会儿，随后又不好意思地移开了目光。很快所有的菜都端了上来，2荤1素1汤，还有切好的饭后水果和甜点。白羽将饭菜都堆在苏七浅的面前，让他夹一个尝尝。这些菜品有些是苏七浅没有见过的，毕竟世界不同，食物品种有差异很正常。他先是夹起了一块滑溜溜的肉段，酸酸甜甜的口味有点像糖醋里脊，又喝了一口汤，不咸不淡刚刚好。其他的菜也很惊艳，尤其是那个辣子鸡丁，没想到白羽的厨艺还挺好，感觉比食堂外送的还要好吃，主要是很对自己的胃口。好吃。苏七浅开始认真扒拉起了饭碗，一边夹一边疑惑白羽怎么一动不动。白羽，你老看着我干什么？白羽慢条斯理的夹菜，实则目光一直有意无意的扫视着认真干饭的谋女。其实这些菜对他来说味道很重，他是不爱吃的，哨兵的味觉太发达了。但他吃饭的样子也太像仓鼠了，还是个挺会捧场的小仓鼠，可爱。苏七浅将整碗饭都干了个干干净净，特别是那盘红烧排骨，恨不得上去舔盘子。怪他太没有出息，嘴馋人又菜，厨房杀手。苏七浅撑着圆滚滚的肚皮，心满意足了。食堂的饭菜对他来说太清淡太乏味了，白羽的厨艺现在是深得他心。要是能天天吃上就好了。白羽盯着空荡荡的餐桌，目光落在了那盘只剩下辣椒的碗碟上，眼底话一丝了然。向导小姐很喜欢吃辣的吗？苏七浅自然的点了点头，她从小就爱吃辣的，无辣不欢。白羽，你不用一口一个向导小姐，你叫我名字就好了。这个尊称听起来太奇怪了。白羽打听到苏七浅的口味后，默默记了下来。眼见白羽端起盘子就要去洗，苏七浅赶紧将他叫住了。白羽，你放那儿，有洗碗机的。真是的，有洗碗机还瞎表现啥呢？总感觉现在的白羽怪怪的。用餐结束，白羽换回了衣服，苏七浅将他送到了门口。白羽犹豫了一会儿，还是试着对眼前比自己矮了2个头的小仓鼠询问道：浅浅向导，请问你喜欢我做的饭吗？苏七浅想都没想就给予了充分肯定，喜欢，白羽做的饭很美味，比食堂还好吃。白羽闻言会心一笑，俊颜释放的魅力更大了。那我有空可以过来为浅浅向导做饭吗？苏七浅思考了一会儿，如果能经常吃上白羽做的美食，自然最好了。这样会不会太麻烦你了？白羽，你平常应该挺忙的。白羽摇头否认，我有空的时候就过来，不会打扰到您的。
苏七浅最终架不住自己嘴馋，实在是不想吃那些寡淡无味的餐食了。这里哨兵居多，食堂的大部分菜系也是考虑了哨兵的清淡口味，那些东西塞嘴里根本就没有味道，自己又不喜欢喝挂壁水营养液。那你有空过来做饭的时候，可以请求我给你开放权限。苏七浅并不担心白羽会对他做什么，黑塔规矩虽然不及其他区森严，但对向导的安置也是最优先的。况且房子里的安保是顶级的，只要白羽一有异动，他脖子上的电击项圈能把他瞬间电瘫痪。每一个要进入向导家里的哨兵都需要带上这个项圈，不然进不了门。白羽计谋得逞，好看的狗狗眼里全是敛不住的喜悦。他照例亲吻了苏七浅的手背，又加了苏七浅的通讯好友后，才恋恋不舍地离开了。向导们的底线是需要一步步突破的，不能一下子逼急了。只要迈出了第一步，剩下的就好办了。自从被苏七浅温柔的深度安抚后，白羽就不可遏制地爱上了这种感觉，并且精神体是能够感知到对方是否是真的喜爱。若是刻意伪装，萨摩耶必不会这么舔着去找他。而且今日在餐厅，苏七浅竟然出手维护自己，扇了那个侮辱自己的黄毛巴掌，令他有点错愕不已。短短3天发生的事情已经太多，令白羽对这个新来的向导充满了好奇。他想要搞清楚自己对他上心的原因是出于探究还是别的什么。也许这个女人伪装得很深，而自己最终会撕破她精心扮演的面具。白羽这样欺骗着自己，以此试图为自己的种种异常举动冠以合适的理由。一夜安眠，黑塔的月色有着一种清冷的美，让人忍不住缩进温暖的被窝，同这肃静的夜色一同沉沦缠绵。第二日，天将亮起鱼肚白，苏七浅难得早醒了。今日他的安抚名额有5位，不能够耽误时间。他迅速的洗漱，吃完机器人烹饪好的早餐，就匆匆往自己的办公室赶去。他在电脑上简单翻阅了一下今日的5位安抚对象的资料，一个 S 级，3个 SS 级，还有一个 SSS 级。看来是个大工程啊。苏七浅头疼地敲了敲自己的脑瓜子。为了增加安抚室的舒适和惬意感，苏七浅还专门购买了几盆鲜花和绿植，放在安抚室的门口和其他地方。这个世界的植物特别好养，只需要一些廉价的植物营养液就能疯长得很好。等到了上班时间，预约上安抚名额的哨兵们便陆续前来了。苏七浅有了昨天的经验，今天的安抚也越发得心应手起来。只不过考虑到人数较多，他会是不同哨兵自身暴动值的水平来决定安抚的程度，并非每个人都需要进行深度安抚，要不然一套下来得该累死他了。熬过了上午，下午还有2个名额，其中一位是个非常酷帅的女哨兵，因为同是女性，她便让苏七浅抱抱她，结果就是被姐姐强行抱了将近20分钟才松开。她能感觉到，要不是自己说下一位哨兵快来了，自己要调整一下状态，这位姐姐还想亲她。好不容易送走了这位热情似火的哨兵姐姐，苏七浅终于得空休息一下，等待最后一位哨兵前来。直到指针走到了下午4点50分，离下班还有不到10分钟了，最后一位安抚名额却始终没有露面。苏七浅十分讨厌不守时的人，谁敢耽误他到点下班，都是十恶不赦的罪人。他愤愤地想着，一边看着肥皂剧，一边盘算着等到了5点就拎包走人。他可不会等迟到的哨兵。终于，指针指向了4点59分，苏七浅打了个哈欠，伸伸懒腰，从舒服的沙发椅上起身，准备收拾东西下班回家了。可就在这时，咚咚咚，安抚室的门被敲响了。苏七浅心里骂骂咧咧，你怎么不等人走了才来呢？可骂归骂，自己现在是属于服刑人员，本职工作得做好，不然得扣他工资了。于是他说了一句请进，门很快被推开，门上他挂的羽毛风铃随着来人推门的幅度发出悦耳清脆的铃声。苏七浅在电脑上点击查看此人的档案。领约，男，24岁， SSS 级哨兵，军衔少将，精神体黑蟒。苏七浅看完了资料，才将目光投向来人。他刚一进门，浓烈的血腥味刺激的他皱了皱眉。也许是察觉到了苏七浅不适的表情，领渊微微颔首，有些不知所措地解释道：我刚从战场回来，耽误了您的时间，非常抱歉。他的礼貌令苏七浅侧目，不碍事。你先坐沙发上吧，你也不算迟到，差1分钟属于是踩点了。但他既然说刚从战场上赶回来，苏七浅也表示理解。领渊来到那被装饰的粉粉的宽大沙发前，数量众多的可爱玩偶和抱枕令他瞳孔微缩，一时无所适从。他犹豫了一会儿，脱下了自己还沾有血渍的外套，放在了地上，随后才规规矩矩地坐了下来。他的礼貌和谨慎同之前那些哨兵欢快随意的态度截然不同。苏七浅拿着仪器准备检测他的暴动值和污染值，来到领渊的身前，他才细细地打量起他来。说实话，没有想到他居然这么帅，一身黑色的作战服也束缚不住那里强壮结实的肌肉。看他的资料显示，常年在外出任务作战，皮肤却十分白皙，眼窝深邃，鼻梁高挺，和他一样有着黑色的头发，但眼睛却是绿色的，神情冷峻，下颌紧绷，
五官如同雕刻家的艺术品那般完美浑然天成。只不过看得出来，他此刻有些拘谨。苏七浅的声音下意识地柔和起来，不用紧张，让我先检查一下你的身体。闻言，领渊抬起了头，与站着的苏七浅平视，绿色的眸子里看不出什么情绪来，只有一种久经战场的淡漠和疏离。他的个头同样很高 ，SSS 级哨兵的压迫力迎面而来，令苏七浅不自觉地打了个寒战。仪器很快检测出了结果，暴动值93，污染值同样很高。这样恶劣的结果不容客观，苏七浅微微皱眉，他等级这么高，看来得深度安抚了。手册上说，哨兵暴动值超过95就要被关禁闭，等达到100就会彻底狂化，沦为丧失理智的怪物和杀人机器。93，这么高的暴动值，也不知道他是怎么克制的。起码从外表上看，他还是十分理智和冷静，完全看不出暴动值居然这么离谱。为什么都这么高了才来做安抚呢？是迫不得已了才把他从战场上召回吗？苏七浅叹了口气，望着对面这个一直沉默寡言的男人，眼底的一丝同情转瞬即逝。开始之前，可以戴上这个吗？苏七浅将制药器和手铐都递了过去，他首先得确保自己的安全。林渊很顺从地接过，然后一一戴上。他脱下了外套，里面的背心裸露部分全是大片大片缠绕着的绷带，有些绷带处还有着干掉的血渍。苏七浅的眼球跳了一下，随后意识到自己这样直视着一个陌生男人的身体很不礼貌，他收回了视线，握住了领渊略微发凉的大掌。请你配合我，打开你的精神海。温柔强大的向导精神力自额间发出白色的光芒，随着苏七浅有意识的引导进入了领渊的识海。现在的精神丝比昨日要粗上一些，他能够看见领渊的精神海是一片荒芜和空虚，全是灰蒙蒙的景象，完全没有一丝色彩。杂乱无序纠缠成线团的黑色精神丝起初十分抗拒向导的顺利，但随着愉悦放空的感觉传来，领渊终于松懈了所有防备，打开了自己全部的精神网。也许是出于对他身体状况的同情，苏七浅格外卖力地清除着那些几乎可以算得上陈年污垢的污染物，再一遍又一遍耐心地梳理着领渊的精神丝，最后引导这些精神丝有序连结成网，恢复原本的秩序。识海就已经糟糕成这个样子，更不用想他最深处的精神图景又该破败成什么样子。苏七浅只得尽力替他恢复上一些，并拔除大部分污染物。领渊全程十分配合苏七浅，他属于那种很乖巧的受抚对象，再不是也忍耐着，直到最后所有的不适都化作轻盈和舒畅，这种美好的感觉令他十分沉溺。历经半个多小时后，苏七浅才结束了这项巨大的工程，他一时有些脱力，身子也往后方的地板上倒去。领渊瞬间从放空中抽回神，长臂一揽，将倒下的苏七浅稳稳接住了。他粗糙带着薄茧的指腹隔着衣料掠过眼前向导小姐的纤腰，这种感觉令人难以忽视。苏七浅打了个激灵，迅速稳住了摇晃的身形，以免失态。可领渊借力将苏七浅拉回到沙发上坐下，随后一双有些冰凉的手扶着他的枕部，将他酸胀的头轻轻置于沙发的靠枕上。苏七浅睁开了眼，一时十分疲惫，这是他第二次同领渊那对幽深似潭的绿眸对视，恍然间居然让他看出了一丝关心。不得不说，领渊确实是一位很乖巧的哨兵，安抚中不论让他干什么都十分配合，还很贴心。要是每个前来安抚的哨兵都有这么懂事就好了。你是不是很久没有做过安抚了？苏七浅一边休息一边好奇地询问领渊，毕竟他的精神海已经不能用混乱来形容了。领渊正拾起地上的外套，身形一滞，半晌才用好听的声音回答苏七浅的问题。是，他常年在危险区厮杀，前线的向导不会进行这样深度的安抚的，只要那些哨兵的精神图景没有损坏到完全失控的地步，就不会管。毕竟他们这些哨兵只是人形的屠戮机器，消耗品罢了，用完了还有源源不断的新哨兵补上。你的精神海我今日只修复了一半，隔段时间你若有空，我再把剩下的给你修复好。苏七浅一边在电脑上敲着安抚记录，一边嘱咐着领渊。领渊沉默地站在原地，没有马上离开。突然他缓缓开口，向导小姐，你可以送给我你身后的靠枕吗？苏七浅抬头，领渊正目光灼灼地看着他，眼神里依然看不出有什么情绪。苏七浅不解，抽出了身后猫猫形状的靠枕，有些好奇，你为什么要这个靠枕？我想闻你的味道。领渊说话很直接，他仿佛不懂什么叫冒犯。深度精神安抚后，哨兵对安抚的向导存在一定的依恋是正常的，粘人一点的甚至想和向导一直贴着。对于领渊的诉求，苏七浅只当他是太久没有得到过深度安抚，对他精神依恋的结果。苏七浅的视线又停留在领渊那裹着大面积绷带的身体上，想都不用想，那些白色的绷带下遮盖着多少狰狞和血腥的伤口。常年在外同污染体厮杀，都快要暴动了才风尘仆仆的赶回，还这么听话乖巧。前线是很少会有 S 级向导常驻的，就算去也是短暂的执行任务，因为每一位 S 级向导都是宝贵的人类财富，不能让他们有半点的危险。他一定是被折磨到不行了才调了回来。
想至此，苏七浅看向领渊的目光不自觉地带上了几分怜悯。没事，我还有很多靠枕，这个送给你吧。苏七浅拿起了那个小猫靠枕，轻轻地递到了领渊的手中。领渊双手接过靠枕，向导小姐，你为什么要这样看我？沉沉的声线十分悦耳，但作为 SSS 级的哨兵，他敏锐的观察力早已发现苏七浅看他的目光有些异样。苏七浅有些诧异，也对，哨兵的自尊心都是很强的，被人这么怜悯的看着，肯定心里不舒服。我在看你身上的伤口，应该很疼。苏七浅赶紧为自己找了个合理的借口。领渊垂眸扫过身上厚厚的绷带，原来是在关心他的伤吗？我刚回来，还没来得及去医疗舱，我是哨兵，这些不碍事。领渊难得说了这么长的一句，苏七浅点点头，将这位沉默寡言的帅哥送到了门口道别。领渊离开后，在电梯里双手捧着那软软的小猫靠枕发呆，他忽然用力的揉了揉，凑到鼻边细细嗅着那上面属于原主的淡淡的香味，眼底涌起一抹转瞬即逝的光。苏七浅顺利完成了今日的工作，白羽发消息说他出任务去了，所以晚饭他随便喝了一些营养液，就早早的洗浴入睡。今日的工作强度略高，他也有些疲惫，很快便昏昏沉沉的进入了梦乡。梦里，他在湖边遇见了一个超级大的蟒蛇，蟒蛇庞大的身躯盘旋在整个湖底，身上的黑色鳞片散发着诡异而绚丽的光，他不由分说将它叼入了湖中，然后贴心的给它强制洗澡。洗着洗着，蟒蛇突然吐着巨大的红杏子，痴迷的舔他白嫩光滑的后背。苏七浅被酥麻痒痒的感觉折磨着，可他越躲，蟒蛇就越贴着他舔，还很兴奋的样子。终于，苏七浅被蟒蛇舔醒了，实际上是被尿憋醒了。他从被窝里蹭起来，揉着睡意正浓的双眼，开了灯，准备去如厕。随着橘色的灯光亮起，床边一个高大的黑影投射过来，让睁开双眼的苏七浅吓得几乎尖叫。鬼！等等！他再定睛一看，居然是个人。只见梁昭正跪在自己的床前，双手对折放于被褥，以便将他的头枕在手臂上。火红色富有光泽的头发在灯光的照耀下似燃烧着的烈火，深邃的五官带着略微悲伤的表情，正一动不动地注视着他。梁昭，你怎么会在我的房间里？苏七浅快要发狂了，他这么悄然无息的大半夜跪在自己床边是要干什么？人吓人是会吓死人的。梁昭抿了抿唇，我想见你。苏七浅回过了神，对于梁昭擅自闯入自己的房子这种行为特别生气，几乎是咆哮着说：谁给你的胆子大半夜擅闯向导房间的？梁昭指了指自己脖子上的电击项圈，无害的反驳：我带了项圈了。苏七浅，这跟你带不带项圈有什么关系？你这样做是违反规定的。梁昭眨眨眼，泾渭分明的长翘睫毛随着眼珠的运动划出好看的弧度，极其性张力的脸庞浮起一丝无辜来。我想见你。得，看来他是听不懂人话的。苏七浅拉下了脸，梁长官，如果您现在自己乖乖离开，我可以不向黑塔举报你今夜的莽撞行为。梁昭的眸色沉了沉，自从接他回来后，就再也没有单独见他，安抚名额也抢不到，几乎每时每刻都在回味同他在车厢内那场酣畅淋漓的信息素缠绵。女人躲在自己大衣里，如同无辜的小白兔般仓皇躲避的画面，依然在时不时地刺激着他的紧绷的神经。梁昭对他也是好奇的，甚至有种想要看看他是否要像传闻中那样，会对哨兵疯狂的羞辱和用不同的刑具折磨。想想还有点刺激，所以他才忍不住半夜前来跪在他的床边，不为什么，就是想他了，想见见他。可是他为什么对自己如此排斥？明明他的信息素也很喜欢他的哨兵素，骗子。那你举报我吧。梁昭没脸没皮，活像个无赖。你再不走我就要电你了。苏七浅的目光落在梁昭颈前的电击项圈上，梁昭却开始不管不顾地脱衣服。苏七浅在被窝里连连后退几步，伸手欲阻止他。梁昭，你干什么？你冷静一点。疯了吗？梁昭将上半身脱了个干净，露出喷张有力的腹肌和喂人的胸肌，随后强行抓住了苏七浅的手。我不会摸你的。苏七浅试图拽回自己纤细的手臂，却触碰到了一道狰狞的伤口。他定睛一看，梁昭的小腹上不知何时多了一道深达肌层的伤口，像是被什么东西撕裂的一样。血是止住了，但还没有完全结痂，坏掉的组织往外随意的乱翻着，流出些淡黄色的液体，看上去有些血肉模糊。苏七浅皱起了眉头，你受伤了？梁昭委屈巴巴地说道，出任务的时候不小心被污染体攻击了。苏七浅的视线落在那道长达8厘米的伤口上，有些不解，不是有医疗舱吗？梁昭摇摇头，去过了，但那只污染体的毒素很特殊，一直腐蚀着伤口，无法完全愈合。那只污染体的精神等级也很高，若不是他作为哨兵体质壮实，伤口早已经恶化了。苏七浅叹口气，梁昭，我也不是医生啊，帮不了你了。梁昭轻轻牵起了他的手，你可以试试给我安抚，净化污染毒素。
不过向导小姐要是不愿意的话也没关系。梁昭目光像钩子一样粘着他，生怕他嘴里又会说出拒绝的话。你要是需要安抚，完全可以直接来安抚室找我啊，大半夜的当什么贼呢？虽然他对梁昭的印象一般，但送上来给他吸精神力，不要白不要。梁昭还想说什么，只见苏七浅已经开始发动精神力给他安抚和净化了，他趁机凑近了一些，好近距离观看向导小姐的美貌。安抚很快结束，没有了毒素的起流，梁昭的伤口很快便结痂了。苏七浅的眼瞳亮了亮，没想到向导还有治病的作用，以后没我的允许，你不能擅自进我的房间。苏七浅开始赶课，可没想到安抚完，梁昭一点要走的意思都没有，他依然跪在床边，肆意宣泄着自己的魅力。看来他对自己长得帅这一点定位很清晰。你为什么还不走？我想多看你一会儿。你在这儿我睡不了觉，我很安静的。这人脸皮这么厚吗？苏七浅拿出了遥控按钮，恐吓道：你再不走，我真要电你了。梁昭，你真的舍得电我吗？梁昭握着苏七浅的小手贴在了自己的脸颊上，随后仰着头温柔地看着苏七浅，火红色的眸子含情脉脉。苏七浅的视线无意间落在了他那难以令人忽视的胸肌上，脑海里突然想到了之前系统说的原主喜欢奶子又大又白的哨兵，梁昭就很符合原主的审美，不知道摸起来是什么感觉。天，他都想到哪里去了？罪孽，罪孽，出家人当以慈悲为怀。梁昭真的很帅，身材很棒，这个男人长得太勾人，太惹眼了。虽然安抚完哨兵是会在一段时间内依恋向导，但苏七浅就是坚定怀疑梁昭在故意用美色勾引他。苏七浅闭上了眼，眼不见心不烦。我当然舍得电你，怎么感觉他和之前刚见面的时候是两个人呢？梁昭又贴了贴他的手心，没事，我心甘情愿被你电。救命！苏七浅感觉自己快被酷死了。你再不走，我以后都不会给你安抚了。此话一出，梁昭身形略滞，神情又变得十分委屈。这个惩罚太恶毒了，能不能换一个？苏七浅快烦死了。关键时刻系统出声了：宝宝，宿主，不要忘记咱们走的是反向训狗路线，它的等级挺高，对咱们提升有帮助。苏七浅扶额，终于懂那些电视剧反派前期伪装的有多辛苦了。梁昭，我对半夜喜欢爬向导家窗户的哨兵可没有好感哦。已经半夜了，你该回去休息，好好养伤了，有空再来我的安抚室给你检查一下。你是个乖宝宝，对吧？苏七浅一番苦口婆心哄小孩般的劝慰下，梁昭终于舍得松开了他的手。走之前，您可以亲亲我吗？梁昭得寸进尺，苏七浅想把他掐死的心都有了。忍住，我是要干大事的女人。苏七浅安慰着自己，看在梁昭帅的这么惨绝人寰的面子上，在他的神颜上落下了蜻蜓点水般的一个吻。接收到脸部传来的软糯触感，梁昭像是偷得了心的猫，那脸笑得尤为灿烂，终于心满意足地离开了向导小姐的房子。只不过他刚走出大门口，脸上荡漾的春色便顷刻消失，转而化作了玩味和遐笑。说他是乖宝宝吗？看来向导小姐喜欢乖狗狗呢。第一区中央塔台向导别墅区，灯火通明的豪华向导别墅内， A 级向导柳瑶正一脸惬意地坐在1楼会客大厅的沙发上。别墅内装修雅致，低调奢华，淡黄色的复古墙纸，精致的法式家具，通亮光洁的松木地板，玛瑙吊灯，无不透露着其主人独特的欣赏风格。侧身坐在另一侧沙发上的女性叫刘玲，是柳瑶的新朋友，一位 B 级向导。柳瑶的身前正跪着2个衣着暴露、身材性感的哨兵，其中一个带着道具狼尾和狼耳，只穿着一件黑色的薄纱，另外一个身材不相上下，胸口前的衣领直直开叉到小腹。柳瑶小酌了一口烈酒后，用穿着黑丝的脚尖勾起其中一个哨兵的下巴，美艳的脸上全是轻蔑。你也想成为我的专属哨兵吗？哨兵垂眸，不敢直视柳瑶，顺从的点了点头。柳瑶从鼻孔里发出一声嗤笑，要说玩起来最有征服感的，还是得从那些性子刚烈的哨兵里挑。这2个哨兵虽然都是不错的 S 级，但却入不了柳瑶的眼。他向来心高气傲，只是 SS 级以上的哨兵也是心高气傲的，大部分不会像这样卑躬屈膝的来讨好他。想至此，柳瑶的眼里多了丝不屑。你们仗着自己是 S 级的哨兵，就觉得有资本来我面前晃悠了？狼耳哨兵，柳瑶向导，您误会了，我来找您并不是觉得自己有资本，而是真心希望能够做您的专属哨兵，更好的保护您。如果您觉得我等级低，我会努力提升自己的等级的。哨兵低着头，一字一句说得十分真诚，可柳瑶打心眼里瞧不上 S 级的哨兵，怎么可能让他们成为自己的专属哨兵呢？今晚叫他们过来，无非也就是想戏弄他们罢了。柳瑶假装无奈地叹了口气，我要是 S 级的向导就好了，指挥官一定会心甘情愿做我的专属哨兵的。那个男人，他无论如何都拿不下，真是可恶。一旁的刘玲赶紧趁机拍个彩虹屁，刘姐姐，你已经很优秀了，
S 级的向导全区都没多少，指挥官可能只是现在不想找伴侣，您魅力这么大，收入囊中是迟早的事情。柳瑶就喜欢刘琳的嘴甜，他晃了晃高脚杯中的酒，说起 S 级的向导，你知道最近被流放的那个苏七浅吗？刘琳摇摇头，我是刚调到中央塔台的，对她的事迹略有耳闻。柳瑶突然笑得很大声，那个女人啊，真是蠢上天了。本来作为 S 级的向导，想要折磨什么哨兵没有，非要把事情做得太过，反倒把自己赔进去了。要我说，他调到黑塔也不是全无好处，起码中央塔台就少了一位 S 级的向导，她还长得挺漂亮的，你说咱们怎么就没她那天赋？刘琳微微一笑，她已经流放到黑塔，一辈子不允许回第一区了，再好的天赋也没用。柳瑶宽慰了许多，撑着自己的下巴，黑塔那傻逼地方，我这辈子都不会去的。苏七浅，你去了那里，就永远别回来了。柳瑶一把拉过朗尔哨兵胸前的领带，目光在他俊秀的脸上赤裸裸地打量着，嘴角勾起了满意的笑容。长得也挺帅了，送上门的哨兵不玩白不玩。柳瑶对另一个哨兵吩咐道：“你今晚就伺候刘琳吧。”随后手指勾住朗尔哨兵的小领带，居高临下的命令他抱我回房间。朗尔哨兵很听话，打横抱着他就上了楼。柳瑶对他的脸和身材越看越满意，还没到房间就开始亲上了他性感的嘴唇。只不过当他进入柳瑶的房间，目光触及屋里那些略显残忍和变态的各式刑具后，灰色的瞳孔猛地缩了缩。怎么，怕了？柳瑶尖尖的声线透露着他的不满，美艳的脸上尽显不耐烦之意。朗尔哨兵摇摇头，柳瑶丢给他一个繁复精致的银色项圈，他乖乖的戴上。随着女人用力按下了手中的遥控按钮，瞬间强大的电流令哨兵面容扭曲的跪倒在地，发出了痛苦的呻吟声。柳瑶赤足站在他的身前，欣赏着哨兵的一切反应和那绵绵压抑的求饶声，鲜红的嘴唇勾出了瘆人的弧度。楼下的刘琳看着身前还跪着的哨兵，白净的脸上没有任何表情。他虽然只是 B 级向导，可他也不会要柳瑶挑剩的东西。再说了，他没柳瑶那么好色。你回去吧，不用你伺候我。哨兵闻言抬起了头，刘琳已经走到了门口，打算回自己的别墅了。联邦第一区是最主要的军事和行政中心，也是联邦政府的所在地。能够居住在第一区的人们非富即贵，家族一般都活跃在顶尖权力层或政商界。当然，如果能在第一区中央塔台占据一席之地，则更是能够提升和稳固家族兴旺与荣誉的存在。所以大部分豪门权贵都会从小着手培养家族里天赋较高的孩子，若能觉醒成为向导，自然是最好的。 A 级以上向导可以直接进入中央塔台工作，这就意味着能够有资格去挑选那些来自名门贵族的哨兵联姻。毕竟高等级向导是最稀缺的，一个小家族说不定就能靠一个向导实现鸡犬升天。如果没有天赋高的向导，能培养出高等级的哨兵进入军事权力层也是不错的选择。第二区富人区，白天鹅岛，领家府邸。第二区紧邻第一区，作为7大区内除了第一区外经济最繁荣最安全的区，也是不少富甲选择定居的地方。白天鹅岛是一座野生岛屿，挨着风景秀美的白天鹅湖，因此得名。作为富人区里唯二自然形成的野生湖泊，这里的地段和房价只高不低。领家作为靠经商致富的家族，早年间依靠几代祖辈的积蓄和努力成功跃迁至上流社会，可因为他们是靠经商发达的，自然不太受权力层的青睐。于是近几十年以来，领家都在着力培养家族中天赋较好的后代，并四处打通关系，结交权贵，以此希望能有争气的小辈进入更高层的权力中心。只有这样，领家才有机会实现跃迁至第一区的家族夙愿。人性就是这样，穷的时候想富，等富了之后便想要权，代代承转，永续循环。领家的积蓄和财力经过几代人的努力，无疑是丰厚的，所以才能够在白天鹅岛占据这么大的府邸。中世纪风的古堡建筑恢宏大气，以及古堡前明亮透彻如镜面的澄澈人工湖，展现着极致的对称美学。要达到古堡，还需经过一段林荫盎然的宽阔绿道，整个古堡依山而建，错落有致，融于山景，静谧而美好。此刻，古堡新雅的主书房内，身着华贵典雅服饰的女主人领霞正优雅地翻阅着近期家族的货品交易账目。领霞完美继承了其母亲的经商头脑，在商界叱咤风云20余载，是个头脑聪明、精于算计、胸有城府的女人。只不过很可惜的是，领霞只是一位 C 级向导，是没有资格进入中央塔台工作的。于是其母便着力将她培养成为了领家现任的家主。领家与其他家族不同，是以女性长辈为主导的家族。领霞娶了6位老公，2个普通人，4个哨兵，其中等级最高的哨兵是一位 A 级哨兵。她和6位老公生下了众多孩子，因为科技发达，生育对于女性的损伤几乎缩减到0，已经实现了无痛生娃。但是由于辐射和污染的影响，大部分女性的生育能力都受到了严重影响，是不太容易怀孕的。尤其是对于哨兵和向导来说，
尤为困难，生育能力与等级高低成反比。许多天赋极高的向导和哨兵想要延续优质基因，也受到了严重阻碍。就算以人工形式干预生育，也多以失败告终。但领霞的生育能力出乎意外料的好，她和6个老公分别生下了7个男孩和2个女孩。其实7个男孩中有4位觉醒成为了哨兵，天赋最高的是领渊和领东，他俩都是 SSS 级，其他2个只是 B 级。不知道为何同是一个妈生的，差距能有这么大。仅有的2个女孩中，一个已经成年没能觉醒，另外一个便是领霞最小的女儿领蝶。领蝶作为最小的孩子，又是女孩，刚满17岁便被检测出觉醒，成为了向导，还是高等级的 A 级，全家欣喜若狂。因为领蝶极有希望能够在明年中央塔台对外的向导招聘中脱颖而出，如果能够顺利进入中央塔台工作，那么领家便能够一举搬迁至第1区。只是 A 级向导虽然也属于高等级了，但毕竟不如 S 级那般稀缺，如果其他大家族也培养出了 A 级向导，那领家显然在第1区的深水中无法出头。离领蝶成年还有1年，一般来说天赋觉醒的越早，后续的成长空间也就越大。向导等级一般没有哨兵觉醒的高，升级也不如哨兵容易，所以领蝶被视作领家的掌上明珠，被领家给予了深厚的期望。最至关重要的是，领蝶是家主领霞与那位他最喜欢的 A 级哨兵所孕育的第2个孩子，所以从出生那一刻起，领蝶就注定不会缺少偏爱和关注。淡味的栀子熏香从精巧的香炉中溢出，飘散在宽敞的书房内，令人心旷神怡。管家上前对主座上的领霞恭敬地弯腰道：“家主，领东的生日快到了。”领霞闻言将视线从账目上抬起，其实细看就会发现领渊长得特别像领霞，都是黑头发绿色的眸子。只可惜领渊的父亲早逝，而他本人也不怎么讨领霞的喜欢，所以自觉醒成为哨兵后，领霞就将他送到了军营。领渊很争气，努力攀升到 SSS 级，本来已经顺利进入了第2区的白塔工作，但不知为何他主动申请调到了第7区的黑塔。领霞对他从小就没有什么关注，领渊自愿去黑塔，他也没有做出反对，只是隔一段时间会督促他多获得贡献值。哨兵在塔台的贡献值越高，对家族来说是有好处的，如果能在一些特殊任务中立下军功就更好了。领霞自始至终都只把领渊当作为家族小辈铺路的工具人罢了。是呀，东儿快满25岁了，长期待在塔台出任务一定很辛苦，这次生日把他接回来，让大家好好给他庆生。领霞脸上露出了慈爱的笑容，领东和领蝶都是他与 A 级哨兵生下的孩子，天赋极高，是他最疼爱的2个孩子。管家犹豫了一会儿，还是开口询问道：“家主，要把领渊叫回来吗？”听到这个名字，领霞脸上的笑颜消散了许多，他顿了顿，目光触及小指上的人鱼珍珠戒环。他已经3年没回过家了，你发个消息，他愿意回来就回，不回也不强求。距离苏七浅正式在黑塔开展安抚工作已经过去了快1周，今日是周4，上完今天的班就可以休息3天了。想至此，苏七浅上班的心情都雀跃了不少，已经盘算着放假去外面玩了。只不过现在他的工作量明显比之前大了不少，因为黑塔全是哨兵，又经常去污染区出任务，耗量高是正常的，对他来说能够接受。美滋滋的熬到了下午，第1个哨兵敲门后，苏七浅习惯性的看了一下资料，居然是之前开会见到的副指挥官之一狼环。眨眼间，狼环已经走了进来，身着灰色的时尚外套和工装长裤，高帮的铁钉靴踩在地板上重重作响。向导小姐，下午好。狼环先是客套的打了一声招呼，随后自顾自地坐到了沙发上。他的瞳色和白羽很像，都是灰色，只不过他的颜色略深一些，头发也不像白羽那么白，是银灰色。你好，狼长官。苏七浅熟练地拿起仪器准备测量暴动值，狼环笑了笑：“向导小姐，您叫我的名字好吗？”啊，好吧，本来说叫他长官是尊称呢。仪器的测量结果很快跳了出来，狼环的污染值和其他哨兵相比并不算高，只有80。于是他打算用精神力做一个浅度安抚就行了。就在他坐在狼环对面准备开始安抚时，狼环却不满意了：“为什么向导小姐不牵我的手？”苏七浅一本正经地回答他：“你的暴动值不高，可以不需要牵手的。”狼环的俊脸肉眼可见地低落起来：“可是你给别的哨兵净化都牵他们的手呢。”苏七浅想了想，牵手也没什么，于是就自然地牵起了狼环的手指。对于暴动值不算太高的哨兵，安抚很快结束。狼环喘着粗气，浓密的睫毛轻颤，仿佛接受了一场酣畅淋漓的洗浴。就在苏七浅想抽回双手时，狼环制止了他的动作，提出了一个更无理的要求：“向导小姐，您可以抱抱我吗？”苏七浅不解：“狼环，你的暴动值已经下降很多了，不需要抱抱的。”狼环并不买账：“预约到您的名额太难了，我就抱一会儿，好吗？”苏七浅有些为难，毕竟除了和女性哨兵有过拥抱的行为外，
对男哨兵目前只进行过牵手，当然白羽那次强行贴贴除外。狼环见苏七浅犹豫，又将他的手放在自己的唇边，闭眼亲吻了一下，以此掩饰自己眼底那激要溢出的侵占和毁灭之欲。我对向导小姐只有尊敬之意，原谅我可能是由于刚安抚结束，才对您提出这样的诉求，如果对您造成困扰，请不要往心里去。狼环一字一句间显露得十分真挚，仿佛此刻他就在自己心爱的女人身边立下誓言。苏七浅自然更喜欢听话的哨兵，那就抱一会儿。见苏七浅松了嘴，狼环得逞地勾起了嘴角，他一把搂起苏七浅，接近2米的身高，让苏七浅在他怀里就像一个布偶娃娃。狼环让苏七浅侧坐在自己的腿上，双手轻轻搂过他的纤腰环抱，并让苏七浅的小脑袋挂靠在自己的胸前。如果不是怕向导小姐反感，他更想试试双腿叉开的抱姿，但毕竟是向导小姐的第一次，不能太得寸进尺了。苏七浅略微有些僵硬地躺在狼环的怀里，鼻尖萦绕着他身上好闻的松木味的哨兵素，一时有些迷离。他不知道哨兵素对向导也是有影响的，匹配度越高，等级越强的哨兵，哨兵素也就越吸引对应的向导。他鬼使神差地圈上了狼环的脖子，目光灼灼地盯着他优越的侧颜鼻骨以及耳边酷感十足的机械风耳钉，最后打圈落在了他性感的嘴唇上。不知道啃一口是什么感觉。许是察觉出了苏七浅的小心思，狼环又将头埋低了一些，两人之间的距离已经近在咫尺。他灼热的鼻息配合浓郁的哨兵素，肆无忌惮地侵占着苏七浅的神经和意识。向导小姐，想亲亲吗？苏七浅下意识的就想回答好，可他坚毅的精神使得他勇敢克制住了自己的歪念，他努力的摇头，矢口否认，不想亲。怎么能跟一个刚认识的男人就亲嘴子呢？就算他再帅也不行。他苏七浅不是这么随便的女人。狼环就像那狡诈阴险的捕食者，极有耐心的循循诱导无辜的小白兔，一步一步毫无防备的掉入自己的诱惑和陷阱中。他的鼻尖摩挲过苏七浅的上唇，在那最后的境遇中反复试探，那银灰色的眸子中似沁了雾水一般朦胧，或许又带着几分情动。他缓缓出声，低沉的音节自喉中滚动而出，让我亲一口好不好？就亲一口。如鱼归海，似鸟投林，流浪落魄的野兽会在荒芜的月色下寻找温暖的安眠地，飞越千里的候鸟亦会在精疲力竭时觅得大树的栖息。捕食者与猎物的身份瞬息万变，在这场注定激烈厮缠的角逐长跑中，谁也无法独善其身。狼环表面上还是那高高在上的捕食者，殊不知身体早已背叛自己，对眼前的向导小姐低垂下了自己高傲的头颅，哪怕祈求到一点她的偏爱和赐予。就亲亲我好吗？只是亲亲而已，只是内心太想浅尝那处诱人之地，只是他身不由己。耳鬓厮磨般的引诱，如同蛊惑夏娃吃下禁果的欲望之蛇，不断鞭挞着苏七浅那脆弱到不堪一击的最后底线。狼环已经凑到了他的唇边，只待心仪的向导小姐一声轻许，他便会立刻开始疯狂的攻城略池。只不过他注定要失望了。不，我和你并不熟。苏七浅心底的敬贤将他迷离的神识尽数抽回，他已经发觉自己的身体不对劲了，再这么放任他胡闹下去，后果不堪设想。狼环，下一个安抚的哨兵就要到了，你先离开吧，我需要缓一会儿。苏七浅从狼环的怀里出来，胡乱理了理自己有些蓬乱的头发和衣服。狼环还维持着抱他的姿势，怀里一空，他不免有些失神。银灰色的眸子下划过一丝失落，但很快恢复了淡然。不可操之过急，今日也不算是无功而返。狼环召唤出了自己的精神体，是一只缩小版的雪原狼，纯正西伯利亚血统，毛发锃亮光滑柔顺，手感上乘。向导小姐，维克说他想要你摸一摸他。狼环伸手拂过狼崽子硕大圆滚的头，耳朵也随着他的轻抚压低，看上去乖极了。苏七浅到这里来只摸过白羽的狗，还没摸过狼呢。他来了兴趣，小狼慢悠悠的踱步过来，在苏七浅的脚边乖巧的趴下了。哇，他好可爱。苏七浅先是试探性的摸了摸狼头，狼崽子露出了惬意的神情，于是他又开始摸他银灰色的背部，小狼居然随着他的抚摸开始发出咕噜咕噜的声响。他的眼睛颜色和狼环一模一样。摸到高兴处，他还会主动用头贴贴他的掌心。狼崽子的毛不似耶耶那般柔软，但质感却极好。苏七浅忘我的撸了好一会儿才松了手，不过他这次长了教训，不敢太放肆的蹂躏精神体。狼环，你的狼崽子摸起来手感太棒了。苏七浅由衷的发出赞叹，之前总是在动物园远远的观望那些圆滚滚的懒狼，像这么近距离的接触狼是根本不可能的事情，因为狼不像狗会咬人。狼环双手交叉置于膝上，认真关注着苏七浅和精神体的温馨互动。你喜欢就好。狼环，精神体需要吃东西吗？不需要。那他能变大变小吗？苏七浅看着小小的狼崽子，心想作战时他肯定没有这么小。狼环邪魅一笑，向导小姐具体说的是哪里呢？他指了指小狼，
狼环很快答道：“它可以变很大的。”苏七浅觉得有些不对劲，狼环这是不是在搞什么颜色？就在两人左一搭右一搭的聊天时，安抚室的铃声响起了，应该是下一位前来安抚的哨兵到了。苏七浅一脸可惜地揉着小狼毛茸茸的头，不能继续跟你玩了，你该回去了。小狼嗷呜一声，又舔了舔他的手心，才依依不舍地回到了狼环的精神海中。狼环知道苏七浅在赶课了，理了理衣领起身，谢谢你，苏七浅向导，我现在感觉好多了。狼环道谢后，默默走出了安抚室。没关系，他还会有机会的。苏七浅还沉浸在撸狼崽子的欢愉中，完全没注意到新进来的哨兵是谁。待他整理好仪器，准备开始干活时，抬眼一看，才发现那个极致嘴臭的黄毛就坐在他的面前，和他大瞪小眼，还是吊儿郎当的坐着。上次的仇还未消，苏七浅瞬间来了脾气，冷脸道：“你来干什么？”修随手拿起一个身旁的玩偶，无聊的揉搓着，也没好气的反驳他：“怎么？我也是哨兵，我不能来安抚吗？”苏七浅啪的一声关掉了扫描仪，用手做了一个请的动作：“我不会给你安抚的，你走吧。”修觉得有些好笑：“向导小姐，你就是这么敷衍对待你的本职工作的吗？”苏七浅双手抄胸，表情特别不屑：“我就敷衍你，怎么了？你举报我吧。”他给自己撞的鼻子那块淤青，整整过了几天才消，还是擦了白宇送来的美颜膏，足以可见他的力道之大。谁知修往沙发背上一靠，没脸没皮的替自己辩解：“向导小姐，情绪这种东西就不能带到工作上，你说对吧？”“对你罢了个根。”苏七浅一把夺回被他蹂躏在掌间的可爱玩偶，他的东西也不会让这个死黄毛碰的。修皱起了酷酷的脸：“向导小姐，你怎么能骂脏话呢？看起来这么清纯可人的美女向导，怎么能出言就成脏呢？”苏七浅领略过黄毛那张嘴的攻击力，对他从一开始就没什么好印象，不想给他做安抚是正常的。喋喋叨叨的，是听不懂人话吗？出门，右拐，操！修被气势凌人的苏七浅给气笑了，自己可是好不容易才预约上他的安抚名额的，岂能够说走就走？向导小姐，您现在可是黑塔的服刑人员，拒绝工作可是要被关禁闭的哦。修见软的不行，开始来硬的，淡金色的眸子里尽是得意之情。苏七浅脑子里想起了黑羽开会那天言辞犀利的警告，如果不给这个黄毛安抚，他说不定正好借这个机会再狠狠报复他，可不能让这心机难得逞。既然你不仁，那就别怪我无义。苏七浅狡诈一笑：“你确定要安抚吗？”修满意的点了点头，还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苏七浅径直来到了那个之前被他锁上的大柜子前，没想到这些用具竟然还有派上用场的一天，还好自己没扔掉。他一边蹲着在琳琅满目的道具中精挑细选，一边不时回头看看沙发上坐的惬意的修，只是他回头看人的眼神充满了戏谑和玩味之意。修被他的眼神看得有些发毛，心里逐渐升起一丝不祥的感觉。过了好一会儿，苏七浅拿着一堆花里胡哨的东西走了过来，修盯着他手里那些东西，脸色变得难看起来。“我是来做安抚的，不是来当犯人的。”修一字一句的拒绝，死活不肯上那张电击床。他知道自己要是躺上去，苏七浅绝对会公报私仇，因为自己之前跟他结下了不小的梁子。哼，小心眼的女人。苏七浅无奈的摆摆手：“你自己选一个吧，要么身体受折磨，要么精神受折磨。”修的脸色越来越黑，越来越黑，就快滴出水来了。“很好，很好。”苏七浅小脸一扬：“我对你提出的要求可都符合安抚限度呢，你这可举报不了我，是你自己拒绝安抚的哦。”修不甘心的咬了咬下唇，那对淡金色的眸子死死锁着眼前得意忘形的女人。小看你了，简直是对他人格的侮辱。他才不会对眼前这个恶毒的女人摇尾乞求以色示人，这简直比杀了他还难受。于是修咬咬牙，自觉地躺上了电击台，一副愤愤不平又生无可恋的样子。苏七浅见他对这些东西如此反感，心里突然涌上了一个更坏的主意。显然对比起电击，黄毛更受不了精神侮辱。他走到已经躺好准备受刑的黄毛身边，一脸奸笑道：“我改变主意了，我不想电你，你选另外一条吧。”黄毛一听，顿时怒目圆睁，气得差点把束缚带给崩开。“你 TM 做梦！该死的女人，太坏了，不能更坏。”苏七浅冷哼一声：“那你就走吧，到时候指挥官问罪起来，我只好说是你自己不愿意配合喽。”黄毛怒气冲冲的下床，刚想抬腿往外走不受他这鸟气，突然又想起自己的小队马上就要到严重的污染区出任务，他的暴动值已经快90了，必须接受这次安抚，要不然很可能就没命回来了。修的目光略微阴鸷的对上一脸得意的苏七浅，要不是今日有求于他，他真的会。这个女人，还是自己太小看她了。果然不愧是传闻中的恶毒变态向导。苏七浅，你最好祈祷不要落在我手里。修一字一句放完狠话后，开始极不情愿地脱自己的上衣，1件2件，
直到最后一件里衣也脱了个光。只不过他每脱一件，看向苏七浅的目光就越发阴毒和怨恨，活像热带雨林里的森然，要报复性的将眼前的猎物残暴的一口吞下。苏七浅偏过头，也不想去看他的身体。他讨厌黄毛，自然也对他的身体不感兴趣。今天弄这出，完全是出于想恶狠狠地羞辱他，以报仇雪恨罢了。谁知下一秒，他的下巴便被人用力地扳了过来，那力道之大，好像要生生地将他的下颌骨给掰碎。不是喜欢玩吗？怎么不看呢？向导小姐是害羞了吗？修眉眼冷冽，精致的耳钉和眉峰尾端的眉钉在日光的折射下更添禁欲之感。此刻的他已经将上半身脱到一丝不挂，赤裸的上身该有的肌肉一块不少。诱惑的人鱼现犯规的胸大肌，曲线分明的精致锁骨和小腹旁的鲨鱼肌，没想到这死黄毛的身材还是个极品。苏七浅出于紧张咽了咽口水，想要挣脱修要命的钳制。谁要看啊？就你这缩猴身材，丢大街上都没人瞧一眼。苏七浅一边矢口否认，一边闭上了自己的眼睛。苏七浅讨厌他，甚至犯恶心，闭上免得脏了自己的眼。修被他倔强的反应气笑了，不想看是吧？好。修一把松开了苏七浅，随后将他步步紧逼后推至安抚室自带的卧室旁。苏七浅紧张起来，你要干什么？修不打反笑，继续堵着他，将他逼退进了卧室的床边。你他妈到底想干什么？修扬起了下颌角，当然是干向导小姐想干的事情了。他的目光死死盯着苏七浅，迫切的想从苏七浅的表情中得到自己想要的答案。喜欢我这样吗？向导小姐。向导小姐心里一定觉得很爽吧？怎么不表现出来呢？这不就是你想要的效果吗？怎么不抬头看我？是我一个人还不够吗？苏七浅哪里见过这样的限制级场面，突然无比后悔做了这个决定。早知道这个死黄毛如此骚包，故意恶心自己，就该把他放到电击台上接受酷刑。本来想恶心他，结果反过来自己被恶心坏了。失策，失策啊！修捕捉到了苏七浅阴沉的脸上那一丝惊慌的表情，还有他那微微泛红的耳尖。可恶的女人，跟他玩套路，还嫩着呢。够了，不用再继续了，我给你安抚就是了，别恶心我。苏七浅几乎咆哮着推开了修，随后3下5除2用精神力给他迅速完成了净化。只不过相比于其他哨兵，他的动作要粗鲁上许多，整个过程也是强制的挤入修的精神海，然后暴力的拔除污染物。修额前的青筋暴跳，根本算不上温柔的安抚过程，让他异常痛苦，几乎快要去见他太奶了。你被迫承受着苏七浅暴力安抚的修，感觉四肢的肌肉都在痛苦的痉挛。对哨兵来说，暴力的安抚的痛苦不亚于一次被污染体疯狂撕咬的程度。他痛到想要发疯，脆弱的精神海几乎快要崩溃了。他恨不得马上冲上去，好好收拾这个恶毒的女人。等苏七浅喘着粗气结束黄毛的安抚后，他也没了心情继续同他纠缠，自己已经仁至义尽，无可奉陪。他迈开腿，想出去喝杯水冷静一下，可修并不打算放过他。他一把捞过苏七浅的腰，稍微用力便将他带着扔到了床上。他俯身向下，浑身暴力气息外显，恶狠狠的兴师问罪起来。早这样给我安抚不就对了，我没痛到休克，你一定很失望吧？苏七浅冷眼警告他，你现在若不马上滚出我的安抚室，你会后悔的。修冷冷哑笑，我今日主动来你的安抚室，才是最后悔的。苏七浅一脚朝他的胯部踢了过去，可修先一步狠狠握住了他的脚腕。还想踢我？修愠怒的嗓音从头顶传来。苏七浅羞辱了他，虽然说公报私仇了，但自己刚才对他的暴力安抚无疑是最终的导火索。你滚开！苏七浅爆发洪荒之力挣脱了修的钳制，刚想跑出卧室按下报警铃，可身后的哨兵显然反应更为敏锐，他抓住了苏七浅的衣袖。苏七浅急了，当时他是真的怕修会做出伤害他的事情来，毕竟这里是黑塔。尽管修只是想恐吓一下他报仇，但这种情况下又怎么能要求他理智呢？他也不管衣服被修扯着，只顾着疯狂地往外跑。于是在两方激烈的僵持下，瞬间他的衣服不出意料地被撕裂了。伴随着哗哗的撕裂声，只穿着里衣的苏七浅原地怔了一会儿，随后错愕地回头望着修手里残余的布料，顿时怒火中烧。他不会再客客气气地同他讲道理，对于这种蹬鼻子上脸的哨兵，只能动用特殊手段。这个混蛋居然敢撕他的衣服！棒子如雨点般抽打在哨兵的身体上，每一道电流从五脏六腑劈过，配合着神经的疼痛，简直是折磨的巅峰。可修并没有还手，任由苏七浅在他的身体上肆意地发泄着愤怒。女人只着里衣，露出了她圆润白皙的肩膀和天鹅颈，一缕碎发贴着脸颊，愤怒的小脸上几滴汗珠挂在她的下颌，透亮又晶莹。可对她下手的幅度却是又狠又快。修望着她露出的锁骨发呆，意识到自己可能做了很大的错事。联想到刚才他对自己的身体感到害羞，修意识到了什么。对不起。修朝他跪了下来，
开始乖乖的挨打。苏七浅发泄了好一会儿，直到手抽筋了才竭力停下，可他看向修的眼光依然充满了怒意。苏七浅没有带多余的外套过来，他也不可能只穿着一件小吊带大摇大摆的走回去。修小心翼翼的看了他一眼，随后轻轻将他的外套递了过去。啪！又是一记清脆的耳光扇在修的脸上，只不过这次他没有生气，而是转身取了一根很厚的鞭子递到了苏七浅手中，随后自觉地跪在床边，埋着头开始认错。对不起，你打我吧。修无力辩解，只能祈求向导小姐能够打他泄愤。有意思吗？苏七浅冷笑，看不懂这个黄毛到底想干什么，精分吗？前一秒恨不得杀了他的样子，现在又跪在地上卑微认错，装可怜吗？没有，你滚吧，我永远也不想再看见你。虽然苏七浅里面只穿了一件小吊带，可被自己厌恶的哨兵看见就跟吃了屎一样恶心。修不知为何心里一阵慌乱。我不管，你还想对我动手吗？不，我要赎罪。苏七浅有些好笑，翘起了二郎腿。你想怎么赎罪？修抬起来头，明晃晃的俊颜配上明晃晃的腹肌，一时有些花人眼。你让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苏七浅不屑一顾。那你现在脱光了出去裸奔吧。修露出一个难为的表情，随后真的起身边准备脱裤子边往外走去。苏七浅有些气笑了，开玩笑，要是让他光着走出自己的安抚室，别人会怎么看他这个向导？一人一口唾沫星子都能淹死他，他一世英名就要毁在他的手里。宝宝系统宿主不用他毁，你的名声已经够坏了。苏七浅，你也给我闭嘴。黄毛，你是不是脑子有病？修一本正经的解释，我不叫黄毛，我叫修。苏七浅迟早要被他气死。你的安抚已经结束，走吧。等他走了就把他彻底拉黑。修站在原地，突然上前来，苏七浅警惕的后退，没想到他居然蹲下替自己按摩抽筋的手腕。他的力道不轻不重，刚刚好。按摩完手腕，又替他活动了一下脚和小腿，不说不说，很舒服。结束这一切后，他把外套留了下来，随后自觉地离开了。苏七浅骂了一句神经病，随后在预约系统上拉黑了他。突然，手环上突然响起了提示音，他好奇地点进去一看，修不知何时添加了他的通讯端，并向他转账了20万星星币。备注：自愿赠与，对不起，我会慢慢补偿你的。星星币是这个世界的通用货币。苏七浅无论是在中央塔台还是黑塔，工资都是25000星星币每月，只不过出任务会有额外报酬。对于财产被收缴，现在还是穷鬼的苏七来说，这无疑是一笔巨款了。自己现在用钱的地方多，买东西都是预支的这个月的工资，苏七浅心一狠，不从这黄毛身上捞点精神损失费都说不过去。于是他点击了接收汇款，然后把黄毛的通讯端也拉黑了。苏七浅看了看那件外套，又看了看自己身上的吊带上衣，考虑到接下来的安抚对象都是男哨兵，他还是极不情愿的套上了。看来以后得在安抚室多备上几套工作服。结束周四的工作本应该是开心的，可苏七浅迫于无奈套着修的外套，只想赶紧跑回宿舍换衣服。他是一秒都不想多穿。就在宿舍楼下，苏七浅好死不死又碰见了熟人。领渊正准备去中央大楼处接受任务调动，他看着飞奔而来的苏七浅，连忙叫住了他。可看见他身上穿着哨兵的训练服时，眉头又不自觉地皱了起来，但他很礼貌的没有过多询问。向导小姐，你好。苏七浅对领渊印象挺深的，当时那个浑身裹满了绷带又非常听话的哨兵，反正离电梯下来还有一段时间，于是他客套的回了一句：领渊，你身上的伤好了吗？领渊墨绿色的眸子动了动，他是在关心自己的伤势吗？已经好了，谢谢向导小姐的关心。他是哨兵，只要有医疗舱，断腿都没事。好了就行。苏七浅没什么话题，领渊也少言寡语，半晌他才鼓起勇气结结巴巴地问道：向导小姐，我下周可以来找你安抚吗？苏七浅想起自己说过他的污染沉积了多年，一次性是清除不完全的，还需要再找他一次。于是他点点头，可以，你下周在我的工作时间直接过来就行了。领渊闻此，一直没什么表情的俊脸舒展了许多，2米多高的强壮身材伫立在苏七浅的身旁，压迫感极强。谢谢你，向导小姐。他好开心，向导小姐说自己可以直接去找他。苏七浅的视线不由自主地落到他坚硬而宽阔的胸膛上，他的胸肌一定很大，他悠悠地想着。虽然领渊是一个看上去很高冷、很不好相处，甚至有点冷漠的哨兵，但其实他有些天然呆。不用谢，本职工作。苏七浅朝领渊挥手道别，赶紧回家洗了个澡，换了身衣服，顺便将修的外套毫不留情地扔进了垃圾桶。领渊来到了中央大楼的人事调动处，一位军衔略高的长官将一份新的调令交给了他。第7区主城机动组的组长调到第6区执行任务了，你暂时替一下他的职务。领渊接过调令，细细地浏览了一遍，随后恭敬地行了个哨兵礼。
是。工作调到主城区，也就意味着他能有更多时间待在飞塔，而不是长期待在战场了。尽管之前他是主动申请去前线的，可现下他有了更重要的事。苏七浅正在智网上浏览着一些自己想要购买的物品，一些防身的小型武器，向导们最喜欢的鞭子等等，但他最想买的是能用于出行的交通工具。他大致看了一下，最便宜的飞行车也要将近几十万新币，他现在是买不起的。这边的飞行车都是核能驱动的，一般是空路两用，如果想要防御等级高一些，甚至带武器的，就用破百万了。自己真是个穷鬼。苏七浅嘀咕着，想要赚钱的心愈发强烈。正在此时，大门被人叩响了，他用智能管家看了一下门外的访客，是他的生活助理。本来黑塔是没有专门服侍向导的生活助理的，因为苏七浅过来才临时开设了这个职位。苏七浅的生活助理是一位 A 级的女哨兵，作为黑塔里为数不多的女哨兵，能被调来担任向导的生活助理，她十分乐意。莉莉安长着一张娃娃脸，可娃娃脸下强壮的身材和她可爱的脸简直格格不入，像个金刚芭比。莉莉安进门后，先是热情地同苏七浅打了个招呼，随后递上了一份精心筛选之后的名单。苏浅好奇地接了过来，发现名单上是一序列不同的哨兵名字、等级、精神体以及暴动值加简单的个人介绍。苏七浅不理解莉莉安想干嘛。安安，这是什么名单？莉莉安盘腿坐在客厅柔软厚实的地毯上，笑得十分八卦。浅浅，这是有意向成为您的哨兵护卫队的候选者名单，你放心，已经被我精心筛选过了。莉莉安说罢，凑到了苏七浅的耳边，神秘莫测地说道：这剩下的可都是极品了，来，大伙儿好，保你满意。苏七浅听见莉莉安这虎狼之词，直接石化在原地，抽搐着嘴角。莉莉安这大丫头是真狂野啊！啊，我现在不需要护卫队，这谁提的馊主意啊？莉莉安不解，指挥官发的命令啊！你现在又没有专属哨兵，挑护卫队不是理所当然的吗？黑羽，他为什么要发这么奇怪的命令？莉莉安更加不解了，这是所有塔台的规定，向导在没有足够数量的专属哨兵前，是必须要有一支贴身的护卫队的。苏七浅摆摆手，我就不能自己一个人吗？ No oh no， 没有护卫队，向导是不能够独自出塔台的，以后你出任务也得有护卫队的哨兵保护你才行。没有办法，向导太珍贵了，不能出任何闪失，这也是为了他们的安全着想。苏七浅有些头疼，自己想要出去玩，还得有人跟着，多不自在啊！可以只挑选一个哨兵陪自己出塔台吗？一个人还好，一群人未免也太夸张了。莉莉安撑着下巴思考了一会儿，如果那个哨兵足够强，又不去危险区的话，应该可以。不过浅浅您还得早点确定自己的护卫队人选，不然……苏七浅紧张地看着莉莉安，不然什么？不然上面可就要强制给你安排了，说不定会安排到一些冷血精神体的哨兵，毕竟他们只看实力。莉莉安绘声绘色，你想啊，那些蜘蛛蜥蜴蝎子在你不注意的时候跳到你面前。苏七浅立马抱紧了手中的抱枕，小脸苍白，不要这些，离我远点。他最讨厌虫子、蜥蜴、青蛙这些东西了，想想就能把他吓死。莉莉安看到向导小姐这极度抗拒的模样，笑出了声，哈哈，骗你的。你要是不喜欢冷血动物，可以向上面申请拒绝这些精神体的哨兵。苏七浅生气地在莉莉安身上挥拳，不过他纯属打闹，根本没用力气。莉莉安正了正脸色，不过还是要尽快挑选确认，毕竟上面给你拨的不一定是你喜欢的类型。我把名单留给你，你要是有意向的人选，也可以跟我说。苏七浅看着那长达数页的名单，痛苦地问：没有电子版吗？莉莉安一拍脑袋，对哦，我录个数据库，你还可以根据自己喜欢的条件筛选，等着我稍后发到你的通讯端。送走莉莉安后，苏七浅又在网站上看了好一会儿飞行车，才不舍得关掉了页面。手环的 IP 和智网上的客户端是相通的，很快他就收到了黑塔内网莉莉安发来的哨兵挑选链接。他点击了进去，是一个精心制作的网页。只见许多哨兵的工作照和私人照扑面而来，眼花缭乱，头发五颜六色，每一个的身材看起来都相当不错。莉莉安甚至贴心的为他加上了筛选界面。筛选的条件有精神力等级、精神体、分类、年龄、性格。苏七浅的目光停留在了最后一项长度，这什么玩意儿混进去了？苏七浅瞬间关闭了网页界面，点开了和莉莉安的聊天界面。苏七浅，我是选护卫队，不是选妃。莉莉安很快回复了他。莉莉安，质量高一点，看着养眼啊。苏七浅白眼，那个长度的选项是什么意思？这种隐私的东西也能放到明面上来讲，成何体统？莉莉安，对向导来说，哨兵没有隐私。莉莉安，我可都是为了你好呀，浅浅，总不能中看不中用吧？苏七浅，停止你的虎狼之词，我不需要用 ，OK。莉莉安，浅浅，你一点也不像个正常的向导。苏七浅，我过几天再和你讨论这件事。还有，我非常正常。苏七浅退出了聊天界面，屏幕那一端的莉莉安百思不得其解。
每个女向导都喜欢的东西，她怎么能不喜欢呢？难道是黑塔的哨兵质量都太低了吗？莉莉安很快摇头。黑塔的哨兵任务强度可比其他塔台高多了，质量肯定是不差的。难道是浅浅向导不喜欢男的？莉莉安被自己脑子里的想法吓了一大跳。周五苏七浅打算去中央大楼人调处请假，他想周末去第7区的主城逛逛。来到这个世界已经有一段时间了，梁昭接他回黑塔的时候，他就对这里光怪陆离的城市产生了浓厚的兴趣。人调处位于中央大楼58层，专门统管塔台里哨兵和向导们的请假申请、职位变动、材料审批等。苏七浅穿着向导的工作服，在塔台里他总是穿得严严实实的。可即便这样，黑色如瀑的直发和精致的面孔还是吸引了不少哨兵的视线。被向导吸引是哨兵的天性。苏七浅走进人调处的办公室，这里也排着不少的哨兵在办理业务。周末马上就要到了，不出任务的哨兵也会选择离开塔台放松心情。就在苏七浅踏着步子排在队尾时，前面五颜六色的哨兵们都齐刷刷地回头看向他，顶着一道道或灼热或探究或不屑的目光。苏七浅摸了摸脸，出门没洗脸吗？这时他前面排队的哨兵突然为他让开了位置，礼貌地说道：向导小姐，您先请吧。苏七浅连忙摆手，不用了，先来后到，排队吧。自己本来名声就坏，要是被别有用心的人看见，估计又要造谣他颐指气使，让哨兵给他插队了。宝宝系统，宿主你的觉悟不错。哨兵脸上划过一丝惊讶，随后点点头，默认了苏七浅的做法。这时苏七浅的身后响起了一道刺耳的声音：要不说黑塔不是人待的地方呢，连你这样的恶劣向导来这边居然也学乖了。苏七浅循声望去，一个身着中央塔台工作服的金发哨兵立在宽敞的办公室大门口，正一脸戏谑地盯着他。苏七浅脑子里开始疯狂搜寻这个人的信息，可是一无所获，原主的记忆本就残缺不齐。金发哨兵迅速捕捉到了他脸上的茫然，抄着双手不紧不慢地走上前来，视线在他的脸和身上一寸寸游离，俊美的脸上全是鄙夷和恨意。怎么，贵人多忘事，不记得我了？苏七浅为了不被众人看出端倪，只得求助系统：宝宝，这个人是谁啊？他认识我。宝宝系统关键时刻还是不会掉链子的，他叫诺萨， SSS 级哨兵，是中央塔台临时调过来黑塔办事的，过几天就要回去了。苏七浅扶额：我是说原主和他存在什么过节吗？这诺萨对我一脸敌意，不像是善茬。宝宝，哎呀，宿主你早说嘛。诺萨之前出任务濒临暴动，因为原主的匹配度和他最高，塔台就安排原主去给他安抚，结果原主不仅没有安抚他，还扒光了他的衣服，欣赏他压抑暴动的样子。诺萨差点狂化，原主怕塔台怪罪，才简单的替他安抚了。事后诺萨就恨上了原主。只不过很奇怪的是，他之后一直疯狂申请成为原主的专属哨兵，原主肯定拒绝，因为原主从来没绑定过专属哨兵。苏七浅听得一个头两个大，扒光，欣赏，这两个词语是怎么能够联系起来的？原主啊，原主，你可真是害苦了臣妾。不过也算是知道这个金发的诺萨为何这么对自己敌意这么大了。苏七浅本着过去的事就让他过去，不打算和诺萨做无意义的争斗。他微微颔首：诺萨哨兵，我与你的过节已是陈年旧事，放下心结对彼此都好。他一副与世无争、超脱世俗的淡然，令本意挑事的诺萨心生不快来。已经开始喜欢当好人，走正面形象了吗？有意思啊，我看你能装多久。美丽无害的苏七浅向导。诺萨说罢，嘴角勾起了渗人的弧度，朝苏七浅做出了一个挑衅意味十足的动作。随着他唇形微动，一句暗语在两人之间传递：别以为你躲到这里就安全了。那闪着诡异光芒的眸子莫名令苏七浅打了个寒战。很快有工作人员将诺萨领了出去，他作为中央塔台临时调过来协助任务的哨兵，自然不需要排队。苏七浅还在回想诺萨之前的暗语是何目的，办理业务的工作哨兵却出声将他叫到了前面。您是向导，塔台规定为您优先办理业务。哨兵一本正经的解释，随后审批着苏七浅的请假申请。他略微疑惑的询问苏七浅向导，请问您没有安排随行的哨兵吗？苏七浅怔了怔，他还没想好，毕竟刚来这里谁都不熟。没有行吗？哨兵一脸无奈，没有预定人选的话，我只能向塔台申请一队空闲的小队来跟随出行了。苏七浅撅起了嘴巴，可这是别人的本职工作，也是塔台的规章流程，自己只能遵守。可是要跟一队完全不认识的哨兵出门也太尴尬了。苏七浅想了想，白宇可以吗？哨兵将白宇的名字输入系统查询，很快他便抱歉的反馈：对不起，向导小姐，白宇还在出任务，暂时不能回来，您换一下人选吧。苏七浅用手摩挲着下巴，开始努力在脑海里搜罗着目前合适的人选。梁昭太骚了不行，狼环的哨兵素有置换作用，那个黄毛更不用说了，直接拉黑。
之前那位哨兵姐姐老想着亲他也不行，想来想去，倒还真让苏七浅想到了一个合适的人选。领渊实力又强，还听话乖巧，这种木讷沉默的哑巴帅哥无疑是最合适的人选。苏七浅试探性地报出了领渊的名字，工作哨兵查了查，领渊目前确实没有出任务，于是他将苏七浅的随行申请发送到了领渊的通讯端。正在负重训练的领渊听见手环上的塔台消息提示，下意识地解开绑带点了进去。领渊哨兵您好， S 级向导苏七浅周末申请出塔，邀请您作为其随行哨兵，同意请点确认。领渊瞪大了瞳孔，又将这段简略的文字反复读了好几遍，确认是来自塔台的官方消息后，才伸出手指点击了确认。他坐在训练室的地板上，对着邀请函发了好久的呆，才明白这是现实，不是梦境。就在此时，领渊的手环上又多了一则消息，是来自那久未谋面的家人。领渊，你弟弟领东的生日就快到了，周末有空回一趟第二区。同样简短的语句，可此刻领渊却是沉着脸看完的。消息界面显示，上一次的通讯已是去年年底，简洁的话语如同印象中那位冷冰冰的人一样，字里行间都是命令的语气。领渊面无表情地回复了一句：没空，他周末有更重要的事情去做。领蝶看着聊天界面框里那简短的2字，眉间拧成了一个川字。拒绝的这么干脆吗？乖乖坐在领霞一旁的领蝶，手里还在熟练地替领霞沏着茶。见领霞的脸色不太对劲，领蝶扣上了茶盖，温柔地询问：母亲，领渊哥哥回你了吗？领霞转头看着身旁舒雅文静的女儿，才缓和了一点僵硬的脸色。她摸了摸领蝶的头，他太忙了，估计不会回来了。领蝶的小脸顿时沮丧起来，领渊哥哥为什么总是这么忙啊？他都好久没回过家了。领霞默不作声，对于他这个儿子，他没什么太多的感情，不过他愿意留在黑塔持续对贡献度，对领东和领蝶的前途来说是好事。不过像这次这么干脆的拒绝他，倒是令他十分意外。他不回来，你其他哥哥都会回来啊？领霞安慰着领蝶，不知怎的，这小棉袄一定要吵着让他给领渊发消息，让领渊回来。领蝶漫不经心地摆弄着茶托，心里默默吐槽，其他人回来有什么用？事实上，领蝶小时候对领渊也没什么感情，领渊在家里总是那个被忽略的孩子，领蝶自然也不关注他。况且领渊早早就住在了军营里，与家的联系变更少了，领蝶只知道自己还有这么一个哥哥而已。只不过有一次过年，领渊难得回了一趟家，那时他刚晋升为 SSS 级哨兵，并在前线立下了一项军功，塔台放了他1个月的假期，恰逢年底，母亲就把他叫回来一起过年。除夕夜，领蝶邀请一众姐妹朋友在自家的古堡玩得不亦乐乎。当他半夜微醺着准备回房间睡觉时，恰好路过了领渊的房间。领渊的房间在古堡是比较偏的，按理说他不会走到那里去，可是在酒精的作用下，领蝶晃晃悠悠地走错了楼层，又在这一层来回晃了几圈，却没有找到自己的房间，于他鬼使神差地经过了领渊的房间。领渊的房间在最里边，他的房门虚掩着，灯光从里倾斜而出。领蝶一走近，就听到了一阵细碎的难受的呻吟声。他好奇地悄悄凑了上去，酒意也醒了大半。透过虚掩的门缝，领蝶看见了永生难忘的一幕。领渊赤裸着上半身，跪靠在自己的床边，一手撑着床沿，低垂着头，似乎正在努力压抑着什么。他全身颤抖的肌肉和胸口微微起伏的弧度，以及紧绷的下颌，无不表明他此刻异常难受和痛苦。领蝶当时还是个小女生，目光不自觉地落在了领渊那挑不出毛病来的8块腹肌上，又健康又诱人的人鱼线清晰可见，甚至几滴调皮的汗珠从那魔鬼般的下颌角滚落至胸前，看起来禁欲又危险。几缕打湿的碎发贴在额间，配合着他的一吟一吸，甚至颈边开始浮现出若隐若现的黑色蛇鳞。领蝶没有见过这样的场面，一时呼吸有点呆滞。他的腿边是已经用过的几支抑制剂，显然无法解决他现在的难题。他正准备抬手打下一支。哨兵的感知力是极强的，在领蝶偷看的同时，他就已经注意到了。他不会想让家人看见自己濒临暴动时狼狈的样子，于是他抬起了头。领蝶对上了那双涌动着诡异绿光的眸子，那里面卷着的残虐和恨意让他僵住了身子，大脑一片空白。滚！领渊一声令下，领蝶逃也似的离开了领渊的房间，仿佛下一秒就要被蟒蛇吞入腹中。可他当夜躺在自己的大床上时，翻来覆去睡不着，脑海里反复想着领渊的脸、领渊的身体，还有那对凶狠的眼睛。那场面挥之不去，已经牢牢地烙在了自己的记忆中。第二日，挺过暴动的领渊主动找到领蝶道了歉，毕竟领蝶算是他的半个妹妹，也没有对他做什么特别过分的事情。领蝶也逐渐知道了为什么领渊当时那么痛苦和难受，就想着等自己觉醒成为了向导，领渊哥哥就不会这么难受了。只不过此后领渊归家的次数已经屈指可数，所以领蝶才会让母亲邀请领渊回来参加亲哥哥的生日宴。只不过他还是拒绝了。他就这么讨厌这个家吗？
黑塔那个地方又危险又偏远，还没有长期驻扎的向导，领渊哥哥是怎么想的？领蝶百思不得其解。苏七浅睡了个舒服的懒觉后，才起床磨磨蹭蹭的收拾打扮，毕竟是要去城区闲逛。他刚到黑塔，衣服并不多，挑了一件刚买的休闲风长裙，又搭配了一双同色系的小皮鞋，还让管家机器人给他盘了个高颅顶丸子头。简单撸了个淡妆后，便拎了一个贝壳小挎包出门了。一出门就看见了规规矩矩坐在门口的领渊，像个高大憨厚的布袋熊。苏七浅歪头：“你坐门口干嘛呢？咋不按门铃？”领渊老老实实的回答：“我怕你还在睡觉，会吵到你。”苏七浅想了想：“你几点过来等着的？”领渊看了看时间，6点半。苏七浅睡醒都10点了，收拾好都快11点了，他就这么在门外干坐了几个小时。好吧，依据他的性格，这种事也不是做不出来。这孩子老实的让人心疼。你下次可以按门铃或者发消息的。领渊视线落在了苏七浅右手的手腕上。我没有你的通讯端，向导小姐。苏七浅这才反应过来，后悔的拍了拍脑门。昨天的哨兵说领渊同意了，他就直接走人了，完全没想到给领渊自己的联系方式，害得他这么早就来自己家门口等着。苏七浅突然有点愧疚。那我们现在加一个吧。苏七浅把自己的信息码给领渊扫描，领渊垂着头，在苏七浅没发现的时候偷偷勾起了嘴唇，只不过弧度很浅，又转瞬即逝。加完好友，苏七浅有些尴尬的挠挠头。领渊，我没有飞行车，咱们只能打车去城区了。领渊的目光从苏七浅开门出来后，就直勾勾地盯着他看。他摇摇头。向导出塔台是可以申请调用飞行车的，不过我自己也有一辆，会比塔台里的更舒服。苏七浅有些惊讶。领渊，你有车？领渊点点头，说罢拿出了车钥匙。领家家底丰厚，富甲一方，再怎么不喜欢他，也少不了他的钱。苏七浅点点头。随着领渊走到了塔台的巨型车库前，车库顶上的穹隆形态的玻璃可以自动变换颜色和关闭打开，哨兵们可以付费将车停在自己的车库里，这里的车库都是私密性极好的单人单库。等走到领渊的车库前，他上前扫描自己的虹膜，随着智能识别大门的向两侧移动，一辆黑金配色的飞行车映入眼帘，流线型的车身搭配侧翼和尾翼上的推进器，整体未来风的设计又酷又飒，车面流动着磨砂般的金属质感。感应到主人的来临，车的侧翼呈蝴蝶般展开，露出了里面宽敞整洁装饰、低调奢华的内景。苏七浅一看就知道这车肯定不便宜，他悄悄问系统：“宝宝，这车得多少钱啊？”系统：“这车老贵了，是专门对标富人的微来科技公司旗下的产品，没个几千万就不要想了。”苏七浅扎心了，自己得打多少年的工才能买上？呜呜呜！同时，苏七浅对领渊的身份充满了好奇。单靠长期出任务的酬劳和补助，虽然也很丰厚，但绝对是没有足够的财力购买这样的奢侈品的。如果领渊是富人家的公子哥，为什么家里会舍得让一个 SSS 级的哨兵驻扎黑塔，还长期在前线出任务呢？难道不危险吗？苏七浅百思不得其解，但对于别人的隐私，他也不好多问。领渊接过了苏七浅手中的小包包，礼貌的让他先上车。车里只有2个座位，驾驶座和副驾驶座。苏七浅有些尴尬，坐上了副驾驶座。领渊上车后，贴心的为他调好了座椅的倾斜度，以便他的双腿能够自然的伸展开。这个座椅可以自动延展成柔软的沙发，甚至身前还有可以投影的可视化屏幕，座椅的减震效果也是顶尖的。苏七浅跟个乡下人一样四处打量着，满脸稀奇，这豪车坐上去的感觉是不一样哈。宝宝系统见苏七浅那没出息的样子，不由得翻了个白眼。宿主，你是尊贵的向导，豪车豪宅都是你应该享受的，不必拘谨。苏七浅有些好笑，那为什么我现在还是个穷鬼？宝宝，那你就得去问原主了，怎么把一副好牌打得稀烂的？苏七浅无语子。其实按照原主的尊贵身份，进入塔台后追求他的哨兵只多不少，其中不乏有名门贵族、富商贾骨。只可惜原主凭一己之力将自己变态恶毒的名声威名远扬，成了人嫌狗厌的向导。折磨哨兵不是什么大事，但玩死哨兵意义就大不相同了。宝宝系统没能对苏七浅说的是，最好远离那些大家族或顶尖权力层，那里的污水可不能脏了自己宿主的身子。是去中心城区吗，向导小姐？领渊盯着苏七浅，他四处张望的模样简直可爱极了。苏七浅点点头，只是去城区随便逛逛罢了。你不要叫我向导小姐了，你叫我的名字吧。领渊对于这个要求既没有回答，也没有拒绝。有了通行证，苏七浅二人顺利的出了黑塔，一路飞向第7区的主城区。飞行器的速度很快，约莫1个半小时后，两人便抵达了主城区。只不过第7区的天气向来阴郁，这边的人们已经习惯了用炫目多彩的灯光来替代日照的缺席。除了地面上的主路和琳琅满目的商铺外，还有不少螺旋上的通行道路，
纵横交错的路网连接着大大小小悬浮在空中的建筑物，在最高处有一座倒锥形的悬浮的硕大建筑，像是城市里面又衍生出的一个小城。大大小小的飞行监视器和路障机器人有条不紊的运行，除了普通的食品服装店，还有枪械改造店、小酒馆和俱乐部一应俱有。苏七钱此前只在科幻电影中见识过类似的画面，亲身经历置于其中，不免有些震撼。他把小脸贴在车玻璃上，目不转睛地看着。他指了指最中央那座倒锥形的小城，领渊，那里是什么？领渊摇摇头，说他也不知道。我极少出来玩，大部分时间都不在塔台。苏七钱表示理解，那我们开上去看看吧。领渊对苏七浅的话语言听计从，操纵着飞行车往高处的小城驶去。通往小城的通道有好几条，不知为何每一条都设有关卡，并配有哨兵守着，一一检查着欲通行的车辆。至于为什么知道他们是哨兵，那高大健壮的体格和隐隐的能量涌现，作为向导的苏七浅一眼便知。为什么这里会有哨兵呢？在苏七浅的印象里，哨兵不都是驻扎在塔台里的吗？怎么跑到外面来工作了？领渊一边握着方向仪，一边耐心地给苏七浅解答疑惑。哨兵的数量太多，有些不愿意在塔台工作是正常的。苏七浅来了兴趣，那向导也可以选择在塔台外工作吗？领渊摇摇头， B 级以上的向导必须进入塔台工作，便于管理和保护。B 级以下的可以视自身情况选择是否进入塔台，不过大多数向导都会选择待在塔台里，若私自隐瞒不报，会受到严厉的惩罚。毕竟外界的动荡因素太多了。苏七浅望着那些巡逻的哨兵，领渊似乎是看出了他的疑虑。有些权贵会私下招募哨兵为自己所用的，毕竟哨兵的力量强大，无论是做保镖还是其他什么都是得力的助手。而要养哨兵，一定是需要花大价钱定期购买向导素和抑制剂的，这也就意味着资产不雄厚，养不起哨兵。领渊沉默的性格，今日难得说了这么多句话。苏七浅抬头望着越来越近的小城，这里面应该是有钱人扎堆的地方。事实正如他所料，当两人的飞行车停至关卡前时，那些哨兵只是扫了一眼这款高档的豪车，便非常爽快地让二人交通行费。他们用一个仪器扫了领渊的虹膜，费用会自动从他的账户中扣除。哨兵正在简单询问着领渊二人的基本信息做登记，没成想另一个哨兵不知何时来到了苏七浅的车窗前。这是一个很年轻的哨兵，像个青春男大。他双手交叠置于车窗上，笑眼盈盈地望着副驾上的苏七浅。哇，好漂亮的向导小姐姐。很快周围的哨兵目光都会聚了过来，苏七浅尴尬一笑，不知所措，想要关上车窗。正在登记的哨兵瞥了一眼二人，不知是挑衅还是提醒，对着领渊说了一句，可千万要把他护好了。领渊绿色的眸子异常冰冷，不用你说。随着飞行车的继续驶入，两人也正式进入了这座神秘的小城。这里的街道建筑显然更为宽阔和整洁，四面八方的房屋店铺装饰也更为高档。在这里行走的人们显然衣着气质都上了一个档次。这里居然还有赌场、赛马场、拳击馆，以及远处围起来的别墅地带。显然这里是富人区。苏七浅不由得好奇问道：领渊，咱们刚刚交了多少过路费啊？不多，5000。什么？这都已经是我1/5的工资了。苏七浅顿时有些蛋疼，他悠悠地说道：对不起，让你破费了领渊，等我发了工资就还给你。是自己要求要进这里看看的，没想到成了冤大头。领渊看着浑身散发哀怨气息的苏七浅，觉得他更可爱了。原来还是个小财迷啊！你第一次出来玩，得玩开心，不需要还我钱。我又不差钱。领渊在心里默默想着。早饭没怎么吃的苏七浅，经过这一趟折腾，肚子开始很合时宜的响了起来。走，领渊，我请你吃饭。苏七浅心里想着，人家陪自己出来玩，少说也得请吃顿饭不是？于是二人驾车在魔幻3D错综复杂的街道桥梁上穿梭，路过一座建立在断崖上的酒庄时，他们停了下来。这里的飞行车停得琳琅满目，远远可见酒庄里人头攒动，服务员匆忙来往。客人多的地方就说明他这家一定好吃。苏七浅打算就在这家请领渊吃饭，等二人刚找到停车位停车后，酒庄的迎宾服务员就走了过来。尊敬的先生小姐，中午好，请问只有2位前来用餐吗？苏七浅点了点头，穿着西装打着精致小领结的服务员就带着二人7弯8绕走进了酒庄。经过好几道开满了紫荆花的藤蔓走廊后，在外边的花园露台上替二人寻了一个靠边的位置。苏七浅是 I 人，就喜欢这种角落里的位置。这里的装修十分考究，桌布靠椅餐具都是乳白色为基调的，圆形的餐桌上还放着一大束开的正艳的玫瑰花。领渊的眸子亮了亮，好像向导小姐的向导素就是玫瑰花味的。苏七浅兴致勃勃地接过专属服务员递过来的菜单，一打开就傻眼了。这些菜品下面的价格，苏七浅想到自己那略微显得单薄的余额，只恨打脸来得太快。虽然昨天那个黄毛给自己转账了20万，但苏七浅是打算存着买飞行车的。哎呀，不管了，说好了
请别人吃饭怎么能反悔呢？女子一言，驷马难追。于是苏七钱咬牙切齿地点了2份主食牛排，1份甜点，2杯饮品，外加1份酒庄自制的特色小吃。他的情绪都写在脸上。等苏七钱点完餐，才发现领渊又在直勾勾地盯着自己。他似乎不知道这样看着异性是什么意思。苏七钱小声提醒他：“你不要这样一直看我啊，这不是朋友该有的眼神。”领渊闻言，下意识地说：“好。”他移开了目光，可没一会儿，他又锁在了苏七浅身上。苏七浅无奈扶额：“算了，他愿意看就看吧，说明他好看。”与塔里的其他哨兵相比，领渊已经足够听话和让人省心了。对他的要求总是言听计从，从不顶嘴和反驳，还很大方。关键是不会对他动手动脚，像个忠心护主的大狗狗。这就是为什么苏七浅选择让他随行的原因。2人的餐食很快被服务员端上了桌，中央的草坪和花坛上还有乐队在弹钢琴，舒缓悠扬的音乐令人沉醉其中。由于哨兵不能吃味道太重的食物，苏七浅特意嘱咐领渊那一份不需要放调味料。此举落在领渊的眼里，无疑又成为苏七浅关心他的表现。他很高兴。就在2人专注的用餐时，另一边有2道目光无意间锁定了2人。来这处酒庄用餐的人非富即贵，自然这2道视线的主人也不会差到哪里去。米娅和西西的父亲都是第7区主城区的中层管理人员，官职也不小了。身为名媛的日常当然是在网上分享自己的精致生活，打卡各地著名的景点和高档美食，入住各种豪华的酒店和购买奢侈品，并不忘向社交媒体上的粉丝宝宝们测评体验。富人的生活就是这么朴实无华。这座酒庄作为新晋的网红打卡地，位于第7区的富人区，没点资产是进不来的。毕竟5000新庆币的基础通行门槛就可以卡掉很多下面的人了，和谈上面的各式天价消费，大部分人不会选择将钱花在这样无聊的事情上，还不如去酒馆喝上几杯。至于为什么注意到苏七浅2人，实在是身为哨兵的领渊自带的气息和形象就太难让人忽略了。米娅望着角落里的领渊，又看了看对面的苏七浅，那个男的不是哨兵吗？米娅和西西都是普通人，闻不见向导素和哨兵素是很正常的事情，但领渊优越出众的外形让他们猜测他就是哨兵。太帅了吧！我经常看见那些哨兵在社交媒体上发布自己的腹肌照和小视频，给我勾成翘嘴了都。不过这个显然是极品。西西对米娅的审美表示了充分肯定，他关注了好多个爱发腹肌照的哨兵，这简直就是他的电子精神食粮。米娅叹了口气，可惜啊，这些哨兵只会去舔向导，对普通人都不屑一顾的。西西拿起酒杯抿了一口蔓越酒，发狂的哨兵威胁极大，所以咱们远远欣赏就好了。米娅又看了一眼领渊，想起经常发生哨兵暴动攻击人群的事件，西西说的没错，对普通人来说，哨兵其实也算是危险的存在了，况且大部分哨兵对普通人是没什么好态度的。米娅突然发现有个打扮贵气的女生朝苏七浅他们的方向走了过去。米娅眯起了眸子，这不是那个执事家的千金朵西吗？西西也好奇地凑过来看，哟，还真是那个女人，有好戏看了。朵西的父亲是第7区的执事，执事官职仅次于第7区的行政官，相当于第2把手。朵西的父亲手下养了一批哨兵，还专门雇了几个作为自己的女儿。朵西的贴身保镖，防止她被人绑架。苏七浅看着打断2人吃饭的陌生女孩，不解地询问：“你有事吗？”朵西扎着可爱的双马尾，衣着俏皮华贵，身后还跟着2、3个哨兵保镖，十分惹眼。朵西先是礼貌地询问了一下苏七浅，她指着领渊问：“姐姐，请问这位哨兵是你的男友吗？”苏七浅摇头表示否认。朵西一下子笑得更开心了，她转头问领渊：“你的精神体是什么？”领渊不耐烦地扫了一下这个聒噪的小女孩，没有回答她，继续吃饭。朵西对领渊的冷漠也没放在心上，继续说道：“你确实长在我的审美点上。”小女孩出言很直接，让苏七浅频频侧目。这小女孩看起来不是向导，也不是哨兵，到底想干什么？你在塔台工作吗？朵西又问道。领渊还是没有回答她。朵西越看越喜欢，领渊不理她，她还是自言自语道：“你做我的保镖，我会让父亲给你开更高的工资，怎么样？”苏七浅知道依领渊的性格肯定是不会离开塔台的，但他还是很好奇领渊会怎么说。领渊终于抬头看朵西，朵西正殷切地等待着他的回答，只不过他注定要失望了。请你离开。朵西不依不饶，我的父亲财力雄厚，身居要位，你跟了我，对你只会有好处，不认真考虑一下吗？领渊没了耐心，他觉得这个女人是真的很讨厌，莫名其妙来打扰他和向导小姐的独处时光。他的眸光愈发暗沉，声音略哑：“你再不走，我会动手的。”哨兵对于普通人往往没有耐心。朵西身后的哨兵感知到了领渊身上迸发出的强烈杀气，连忙将朵西护在了身后。朵西白净的脸难看起来，这个哨兵居然想对他动手，知不知道他可是执事家的千金，娇生惯养的小公主也是来了脾气。
你居然想对我动手！你在塔台里的工资可不见得有我父亲开得高，敬酒不吃罚酒。眼见领渊身边的气压越来越低，苏七浅知道和普通人起冲突塔台往往会惩罚哨兵。他只是个普通人，不必计较，我带你走。黑塔纪律严明，严令禁止哨兵在外生事。领渊是他带出来的，不能让领渊受无辜的牵连。小女孩见二人想要离开，挥手命令身旁的哨兵将二人拦下，惹了他朵西就想走。没那么容易，给我拦住他们！可是他身旁的哨兵感知了一下领渊的精神力，有些为难。小姐，他的实力很强，我建议你不要和他继续纠缠。黑塔的哨兵可都是疯子，领渊身上穿的就是黑塔的哨兵制服。谁知朵西反手一个耳光抽上了劝解的哨兵的脸，清脆的耳光声引来周围的客人侧目。吃里扒外的东西，没用的废物！朵西怎么也没想到这些哨兵居然敢违反他的命令，气得头都快疯掉了。可身边的哨兵不出手，他也不敢再阻拦苏七浅二人离开，毕竟他也亲眼见识过哨兵的凶残，不敢拿自己的小命去赌。苏七浅见此女如此蛮横，终于忍无可忍。我是 S 级向导，领渊是我的随行哨兵，你在无理纠缠就别怪我对你出手。S 级向导的身份一出，朵西瞬间收敛了一些，毕竟向导在联邦的身份地位是高于哨兵和普通人的，尤其还是一位稀有的 S 级向导。他扭曲着脸大笑，你是黑塔的向导？笑话，黑塔可从来没有向导，你还敢冒充 S 级的向导？一旁的哨兵连忙上前解释，小姐，你对面的这个女人身上确实有很强的向导精神力。朵西闻言脸色黑了又黑，就算是低级别的向导也不要当面招惹，否则向导宫会迟早找父亲的麻烦。如果他还是黑塔的向导，事情就更棘手了。黑塔的人可全是疯子，还不赶紧滚！苏七浅冷眼看着朵西，朵西咬牙切齿，对苏七浅冷哼一声后转头离开了。围观了全程的米娅和西西对于蛮横无理的朵西吃瘪感到暗爽。朵西向来瞧不起他们这种中层名媛，还在他们的社交媒体下公然留言羞辱他们是穷鬼。朵西的父亲疼他，专门为他雇了哨兵做保镖，这可让他的尾巴都快翘上天了。真解气！苏七浅一路拉着领渊走出了酒庄，先是安慰了他一番。对不起，我不知道这个小女孩如此蛮横和无理。领渊垂眸看着两人紧紧握在一起的手掌。不，我是担心你因为我的问题没有吃饱。苏七浅摸着自己半饱的肚皮，饭菜那么贵都没吃回本，可恶！但受害者毕竟是领渊，苏七浅哈哈一笑，没事的，咱们换个地方吃。说完，苏七浅想要松开领渊的手，可没想到领渊察觉到他想挣脱，居然加重了几分力道。这里路陡，让我牵着你。领渊很坚持，刚才苏七浅为他出头的场面让他很开心。两人接下来到处闲逛，直至夜幕将至，苏七浅打算吃顿晚饭再回塔台。可是他申请了2天的假期，也不是那么想回去，想在外面多玩一会儿。领渊似乎看出了他的心思，询问他吃完饭要不要去看电影。苏七浅纠结地说道，可是等看完电影回去就已经很晚了。领渊不动声色地接过话茬，你不想回去可以明天再回塔台，没关系的。苏七浅承认他确实不想回去，老在塔里闷着憋坏了，可跟一个男人在外过夜不太好吧。开一个套房，我睡另外的房间，不会打扰你。苏七浅被刚喝下去的水一口呛住，再一次被领渊的直接震惊到，这不太好。领渊没有说话，只是那对平静的绿眸直视着他。向导小姐总是不喜欢承认自己内心的想法，她本来就不想回去，为什么要因为这种无关紧要的原因而犹豫不决呢？你想回去吗？不太想。那就去看电影。领渊不由分说的拉起了他的手，往半球形的电影院走去。这个时代的电影画质显然更加清晰和逼真，好巧不巧，居然演绎的是一个动人的爱情故事。苏七浅看到一半，同理心较强的他不由得开始流泪，领渊则面无表情的在一旁给他递纸。苏七浅有些生气，泪眼婆娑的质问他，你难道不觉得感动吗？领渊有些心虚，他能说自己一直在看向导小姐，没怎么关注剧情吗？感动？你感动个屁，你连个表情都没有。领渊挠了挠头，有些着急，不知道如何解释。苏七浅对上黑暗中那对过分闪耀的绿瞳，问出了自己一直很想问的问题。领渊，你为什么老是这样直勾勾的看着我？我是不是跟你说过，这不是看朋友该有的眼神吗？领渊呆了几秒，下意识的答应好。可过了片刻，他又说，可是我不想只跟你当普通朋友，我想闻你的味道，我渴望和你更亲近，我甚至渴望能够一直和你待在一起。我知道这已经超出了朋友的范围，可是我无法控制，抱歉，向导小姐。他赶紧捂住了领渊的嘴，生怕他的嘴里又蹦出来更危险的话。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领渊！领渊的绿瞳突然闪着异常真挚的光，像是一颗清亮澄澈的绿宝石，又像是绿波荡漾的湖面，
影院内昏暗的灯光打在他冷峻的侧颜上，遮住一半，欲盖弥彰。他的睫毛轻颤，高挺的鼻骨下阴影覆盖了他的嘴唇，也掩去了他真实的表情。男人的眼睛一眨不眨地看着你，像是在期待着你的回答，但又更怕从你嘴巴得到不想要的回答。苏七浅不理解，这算是表白吗？可是理智告诉他，他和领渊并不是已经熟悉到能确认关系的程度，他们或许甚至不是一个世界的人。奇怪，他怎么就想到要确认关系了？苏七浅深呼吸了几口气，电影院的大屏幕上此刻已经播放着主角热吻的场面。领渊，你喜欢我？领渊思索了一会儿，如果我刚才说的那些心里话算是喜欢的话，那我一定很喜欢你。苏七浅看着他脸部红心不跳的说着这些情话，一时心乱如麻。明明自己只是把他当朋友，怎么突然快进到这个地步了？你为什么会喜欢我？仅仅是因为我给你做了安抚吗？领渊很快矢口否认了。远不止如此，我喜欢你的味道，喜欢靠近你，喜欢和你待在一起，喜欢你关心我，喜欢你信任我，更喜欢你本身。天，这一连串的深情表白，这还是他认识的那个不善言辞、木讷内向的领渊吗？苏七浅在穿越前和穿越后都没有被这样深情的表白过，会紧张是正常的。要说领渊性格、实力、外貌都挺不错，无可挑剔，但他们才认识几天，根本不可能贸然就选择在一起。苏七浅对领渊的身世还有诸多疑问，于是他打算趁这个机会了解清楚。那好，我问你几个问题，你回答我，我再考虑你。领渊乖巧的点了点头。你应该是个富贵人家的孩子，对吧？领渊点头。你天赋这么高，为什么他们舍得让你来黑塔，还让你上战场？这一点对苏七浅来说至关重要，他要搞清楚领渊来黑塔的原因。领渊诡异的沉默了一会儿，他并不想揭露自己的伤疤，可面对心仪的向导小姐，他无法隐瞒。他怕就此向导小姐便会对他生厌。我在家族里是不讨喜的孩子，我从16岁觉醒成为哨兵后，就一直生活在军营里。父亲早逝，母亲与我的关系也很僵硬，我已经快记不得他们的脸了。他从小就是被忽略的那一个，与其他孩子相比，我觉得他们才更像一家人，而我始终是外人。我自愿申请调到黑塔，母亲也并未阻拦。她对我的要求很简单，成为杀戮机器，在塔台建功立业，为领家，更为了我的那些弟弟妹妹们铺路。领渊长吁了一口气，他曾经尝试怨恨，却不知道该怨恨谁。是那早逝的父亲，还是冷漠的母亲，还是同母异父的弟弟妹妹呢？他早已经麻木，习惯在战场上挥刀斩敌，只有疼痛和鲜血才让他感觉到自己还活在这个世界上。我从战场上回来，濒临暴动，也许你可以当作我是贪恋你那次温柔的安抚吧，但我却难以自拔地深陷其中，每晚都抱着有你味道的靠枕睡觉。你邀请我出塔，随行你关心我的伤势，你记得哨兵不能吃重口的食物，甚至允许我单独找你安抚。也许你对我的关心和维护只是出于朋友间的礼貌，但我很抱歉，我想我已经离不开你了。领渊的表情真挚中又带着一丝渴求，更多的是悲凉。他或许已经预料到，等自己说完这一大堆毫无营养的废话后，向导小姐就会生气的给他一个巴掌，随后头也不回的离开。苏七浅默默地听着领渊的碎碎念，沉默了好久，觉得心里面有些堵得慌。领渊从16开始就在为家族里那些吸血的后辈铺路，他难道就不渴望亲情吗？不渴望关爱吗？有句话怎么说的来着？当父母的很清楚自己的偏心，但他们依然视而不见。领渊的不公平待遇就像自己实习当社畜的日子，辛辛苦苦熬夜加班的成果被上司理所当然地认定为别人的努力，而他还只能配合着鼓掌。他们难道不知道吗？他们当然知道。领渊，苏七浅开了口，领渊却紧张起来。对不起，是我僭越了，向导小姐。瞧见他神经质的反应，苏七浅却突然起了捉弄的心思。领渊，你难道不知道我是一个什么样的向导吗？领渊错愕地抬起头，苏七浅勾起了嘴唇。我是一个恶毒向导啊，有哨兵因为我的折磨而自杀，我是臭名昭著，被判了数十项罪名流放到黑塔的。你怎么敢急于向我表白的？领渊似乎又在认真思考他的话，他鼓起勇气说道，没事，我不会因为你的折磨自杀的，我会一直守护着你。他在战场磨练了这么多年，皮糙肉厚，不碍事。你真是一个大笨蛋。电影已经接近尾声，在播放着片尾曲，苏七浅白了他一眼，拎起包包头也不回的出了影院的大厅。领渊不思其解，屁颠屁颠的跟了上去。好好的，为什么生气了呢？他哪里回答的不对吗？夜幕的街道灯光更加耀眼，许多人会选择聚在酒馆小酌一杯。略凉的微风拂过，卷起了苏七浅的秀发漂浮。领渊很快赶上了他，在他身后隔着一定距离，一前一后的走着。苏七浅脑子里很乱，一心乱如麻，不知道该怎么去面对领渊。要说自己对领渊的印象确实不错，可要是答应了他，进度会不会太快了？不知不觉间，他走到了临江的公园，在鹅卵石砌的人行道上漫无目的的走着。他突然停了下来，
而他身后的领渊也跟着停下了步子。苏七浅在月色下回头，映照着他的脸庞更加清冷和虚幻，有一种朦胧苍白的美感。你要跟在我后面走多久？领渊这句话倒是听懂了，几步走了过来，依旧沉默不语。你先前不是挺能说吗？怎么现在当哑巴了？领渊依旧沉默。苏七浅走到护栏边，享受着惬意的晚风，他单手撑着自己的下巴。其实我不太喜欢蛇。一旁的领渊低落的侧目，嘴唇抿了又抿。对不，但我挺喜欢你这个人的，我们先相处一段时间，再考虑要不要在一起，好吗？领渊的道歉被苏七浅的话堵住，他身体微微僵硬了一瞬，随后反应过来苏七浅没有拒绝他，一时激动的不知道该说什么好，只是笨拙的点头。好，我会一直守护你的。第7区的天空总是阴郁沉闷的，无论是白天还是夜晚，可今夜的月色却十分清明，似乎皎洁的白月也想一窥人间的爱意。经历了一天稀里糊涂的事情后，苏七浅躺在酒店柔软的大床上翻来覆去，他失眠了，睡不着，便把系统喊起来聊天。苏七浅，宝宝，我是不是不应该给领渊机会啊？宝宝系统，为什么呢？你并不讨厌他啊，为什么不能给他一个机会呢？苏七浅，托腮，难道你不觉得太快了吗？宝宝系统，白眼，宿主，别用你原来世界的眼光和标准来评判这个世界。苏七浅，什么意思啊？宝宝系统，也许对于你来说进展太快，但对领渊，对这个世界的哨兵来说并不是。宝宝系统难得为自家宿主开导心扉。哨兵自觉醒成为哨兵的那一刻起，就在等待与自己匹配的向导，许多哨兵一辈子都等不到，向导是他们的救赎，亦是寄托。大部分哨兵认定了一个向导后，便会忠贞不渝地守护和跟随他，他们的生死早已不是自己所能掌控的，而是与自己的向导深刻地绑定在了一起，这是刻在他们基因里的东西，谁也无法改变。领渊与你的匹配度很高，但他不仅仅是为了这个，我能感觉得到。哨兵的寿命并不长，因为大部分哨兵是无法定期接受安抚的，靠着抑制剂和向导素硬撑，又要长期忍受精神力的暴动，与污染体成为难舍难分的宿敌。苏七浅紧张起来，哨兵的寿命都很短吗？宝宝系统，当然，基本活不过40岁，一般30几生命就快结束了，但向导却能活很久。苏七浅的心突然抽痛了一下，领渊16岁就上了战场，照系统所说，他不过短短20年的时间，都要把生命奉献给永无止境的厮杀和屠戮中，而他的童年就已经很孤独了。没想到长大后不仅孤独，还很空洞，甚至说这一眼望到头的生命毫无意义。宝宝系统，无奈，大部分哨兵都是一座孤岛，从分化为哨兵开始，命运就已经决定了，所以对他短暂的生命来说，向你表白并不算快。你的味道已经融进了他的灵魂，再也无法割舍和离开。苏七浅的眼睛有些想尿尿，不被父母爱的孩子，也没有其他人会爱他。宝宝，难道就没有延长哨兵寿命的方法吗？宝宝系统，有啊，如果他们能有专属向导定期安抚，寿命会延长很多的。杀死哨兵的往往不是污染体，而是精神暴动。苏七浅撅了撅嘴，知道了，谢谢你，宝宝。宝宝系统，所以啊，不要对自己要求太苛刻，宿主跟随自己的本心就好了。苏七浅想了想，翻下身，蹑手蹑脚地来到了领渊的房间门口。其实在他下床的时候，领渊就听见动静了，但他没有出声，想看看他会干什么。领渊的房间门并没有关，苏七浅悄悄推开了门，轻手轻脚地走到了他的床前。领渊在装睡，显然精湛的演技骗过了苏七浅。苏七浅看着月影下那和睦而皙的俊颜，一时有些出神。半晌，他悄悄地俯身，在领渊的额头上落下了一个浅浅的晚安吻，随后又蹑手蹑脚地退出了领渊的房间。等他离开后，领渊睁开了假寐的眼，眸子里的光亮的吓人。等领渊将苏七浅送回黑塔时，已经是周日的中午。他们刚走到家门口，大门便自动开了。开门的居然是白羽。白羽仍然穿着小狗围裙，厨房里正烧着热气腾腾的饭菜，很明显他在等苏七浅回家。只是开门后，白羽和领渊两个哨兵互相对视，面面相觑，又很快转变为不友善的眼神。领渊不解的目光投向了苏七浅，他的意思很明显了，为什么你家里会有个男人？白羽同样将探究的目光落在了苏七浅身上，怪不得周末不在家，原来是和别的男人出去鬼混了。苏七浅盯着两道审视性的目光，恨不得马上找到一条地缝给钻进去。白羽挑衅一笑，还知道回家呢？菜快炖好了，洗手吃饭吧。那神态那语气，就好像他已经是这个家里的男主人了一般。领渊沉默地站在一旁，等待着苏七浅的解释。白羽看着立在原地不动，丝毫没有离开意思的领渊，挑眉道：怎么，我可没有做你的分量，人送到了就走吧。苏七浅制止了白羽，领渊，你也进来吧。收到向导小姐指令的领渊自觉地换鞋进屋。白羽快气笑了，浅浅，他是谁啊？你新认识的朋友吗？
领渊长期在外出任务，不经常回黑塔，白羽不认识他很正常，毕竟黑塔里哨兵这么多，哪能一个个都记得住呢？苏七浅对向领渊期待的目光，咳嗽了一声，声音小得跟蚊子叫一般。他是领渊，我的意向发展对象。领渊收到了满意的答复，开始整理买的大包小包的东西，可白羽却是瞳孔地震了。什么？意向发展对象？发生了什么？他不过去出了短短几天的任务，怎么一回来向导小姐就有意向的发展对象了？白羽紧绷着下唇，那他算什么？算保姆？白羽目光悠悠，那我也可以成为你的意向发展对象吗？苏七浅拍了拍白羽的肩膀，你是我最好的朋友。白羽脸色难看起来，气冲冲地进了厨房。苏七浅走到正在默默收纳物件的领渊身前，他叫白羽，因为他做的饭好吃，所以偶尔我会让他过来做饭，因为食堂的饭菜不太符合向导的口味。你要是介意的话，我就让白羽不来了。领渊的动作停了下来，我也可以给你做饭。食堂的饭菜确实不太符合向导的口味。饭桌上，白羽和领渊冷气森森，几乎没怎么动筷子。苏七浅一人埋头干饭，决定以后除了自己的允许外，谁都不能进他的家。饭毕，苏七浅就接到了黑羽的开会通知，他不敢耽误，急忙套上工作服就前往中控厅指挥官办公室。他临走前回头看了两人一眼，警告道：不许打架，以后没我的命令，谁都不能进我家。待苏七浅离开后，领渊开始主动收拾桌上的碗筷。白羽冷眼看着他，你挺有本事啊，下手这么快，不传授一些经验吗？领渊恢复了一贯冷漠的表情，全凭本心，无可奉告，没有技巧，全是本领。白羽自然是不会相信这个男人的鬼话的，他抄起双手，上下打量着领渊，脸确实不错，身材也很极品，和自己不相上下。难道向导小姐还喜欢蛇这种冷血生物吗？咱们各凭本事，你也只不过是发展对象罢了。白羽语气冷冽，算是正式的给领渊下了战书。领渊自然也不怕他，默默地收拾着餐桌。不过是 SSS 级罢了，拽什么呢？白羽轻蔑地看了一眼领渊，气冲冲地离开了向导小姐的家。黑塔指挥官办公室，苏七浅叩响了办公室的门。黑羽坐在办公椅上，挥手打开了门。苏七浅向黑羽行了一个简单的礼。对于这位黑塔的指挥官，苏七浅只觉得压迫感十足。尤其是刚来的那次会议，黑羽态度严峻的命令他不能懈怠工作，不然就要惩罚他的样子还深深刻在他的记忆里。黑羽还是身着一贯的森严制服，他总是穿得十分严谨，甚至连颈前的每一颗扣子都系得服服帖帖。坐吧。他先是日常寒暄，询问了一下苏七浅的近况，在黑塔适应的还习惯吗？苏七浅连连点头，都挺不错的，我适应的很快。黑羽放下了手中的资料，墨色的眸子和冷峻的脸颜给人以威严之感，他无疑是一位出众的军人。目前接受过你安抚的哨兵反馈都挺不错的，值得表扬。苏七浅向导。苏七浅尴尬笑笑，本职工作不必挂齿。黑羽停顿了一下，之前生活助理莉莉安向你沟通的护卫队一事，你有主意了吗？苏七浅犹豫了一会儿，摇了摇头，我觉得我暂时还不需要护卫队，不必浪费人力在无意义的事情上。黑羽当即表示否认，这并不是无意义的事情，每一位向导都是弥足珍贵的，我们必须要对你的安全负责，这不仅是塔台的规定，更是现在这个世界所需要的。如果你是因为刚来塔台，还没有自己值得信任的哨兵，我表示理解，但请苏七浅向导尽快做决断，因为你后续就要出塔台执行必要的任务了，我不希望在你身上出任何的闪失。黑羽言辞恳切，他的话语总是让人有不容拒绝的魔力。黑塔虽然名声不太好，但也绝对不会让向导陷入危险之中。这是我的工作，请你理解。苏七浅向导。苏七浅见黑羽态度坚持，也不好多说什么，自己肯定是说服不了他的。我知道了，指挥官，我会尽快将意向名单递交给你的。黑羽满意的点了点头，随后递给了苏七浅一份邀请函。这是为了促进哨兵和向导们的能力锻炼和提升，3个月后7大区会开展2年1届的联合军演竞赛。黑塔此前从未有向导参赛，我希望今年你能代表黑塔出席这次联合军演。苏七浅反复看了几遍邀请函，用食指指了指自己。我吗？对。苏七浅想了想，黑塔目前只有自己一个向导常驻，不是自己能是谁呢？在竞赛中获得名次会有非常丰厚的奖励。提到奖励，苏七浅眼睛亮了亮，会有什么奖励？黑羽一一罗列，巨额奖金、高阶污染物的晶体武器、纳米作战服、飞行车，什么都有，具体得看当年的奖品池。听见奖品这么丰厚，苏七浅怎么能够放过挣钱的机会呢？飞行车，飞行车，好的，我愿意参加。黑羽很欣赏苏七浅的干劲十足，此前每一次的竞赛，黑塔都没有向导代表参赛，被其他塔台年年耻笑，终究是挂不住面子的。参赛需要你的护卫队随身陪同，一起参赛，所以尽快确定名额吧，苏七浅向导。
我们好为你专门开设训练课程。怎么绕来绕去又回到这个话题了？保证圆满完成任务。苏七浅不会和钱过不去的，他中气十足的朝黑羽敬了一个礼后，兴致昂扬的出了黑羽的办公室。黑羽漆黑的眸子盯着他坚定的背影，俊颜下浮起一丝微笑来，感觉这个流放过来的向导怎么像个呆头鹅呢？不过很可爱。黑羽又从抽屉里拿出了苏七浅的卷宗，细细的研读着。其实他从观看的第一遍就发现了些许端倪，只不过如今他的探究欲望越发强烈了。苏七浅从黑羽的办公室出来后，并没有立刻回家，他去了训练大楼刚给他专门开设的向导训练室。现在是周日，明天才上班，趁这个时间锻炼一下自己的体能。黑羽说他后面就要去污染区出任务了，污染体都不是善茬，虽然有强大的哨兵保护，但自己的身体素质强硬过关也是必要的。苏七浅跟着机器人的引领到达了最顶层的向导训练室。这个开阔的训练室内，各种拉伸负重器械武器应有尽有，还可以在智能中控台调节自己想要的训练环境。机器人耐心地为苏七浅解释各项功能的使用方法，比如模拟什么热带雨林、冰雹、沙尘暴等等不同的极端天气，调节到战斗模式，还会投放真实的污染体虚影，根据训练人的弱点变换攻击方式和形态。为了战斗环境更加真实严酷，还可以将自己的脑神经与智能中控台建立连接，这样就可以模拟污染体攻击自己时的痛感，更好地进入战斗状态。除此之外，引力操控、战术学习、精神力训练也是全套配备的。苏七浅看着这一圈琳琅满目的高科技产品，不由得发出了惊叹，是真高级啊！说干就干，苏七浅换上了训练室里的训练服，简单的热身运动后，便开始投入到臂力核心力量的训练中。智能机器人甚至为他规划好了今日的锻炼目标：50个引体向上，100个俯卧撑，外加10组拉伸训练，5组负重训练。显然苏七浅是无法接受这么高强度的训练的，只不过在他精疲力竭时，机器人会为他送上能量液，喝上一管，全身的疲倦就消退了大半，这样他就能跟个牛一样不停地练。但智能系统显然是根据苏七浅目前的身体状况制定出最合适的训练方案，倒也不会把他累到瘫痪。就在苏七浅忘我的锻炼时，门外突然来了个不速之客。诺萨不知何时悄然来到了向导训练室的门口，他斜靠在门口，默不作声地看着锻炼的汗如雨下的苏七浅，像个幽灵一样。终于苏七浅埋头拉伸时，视线从两腿间瞥见了倚靠在门口的金发诺萨。他看着倒着的他，他也看着他。苏七浅一个机灵，立马转过了身。你是鬼吗？诺萨冷哼一声，抬腿朝他走了过来，边走边说，我感觉你来了黑塔以后很不对劲。苏七浅知道诺萨肯定很熟悉之前的原主，心里咯噔一下，难不成这个家伙已经发现自己是个冒牌货了吗？但他依旧面不改色，怎么不对劲？诺萨认认真真的上下打量着苏七浅，刚刚运动完的他两颊绯红，说话间还小口小口的喘着气，额前的碎发汗湿后贴在他的眉间，精致的锁骨随着他胸廓的起伏一上一下的跳动着。他承认，无论是在中央塔台的苏七浅，还是流放到黑塔后的苏七浅，都是一样的美丽，像个会蛊惑哨兵，为他心甘情愿付出生命的女魔鬼。以前在中央塔台，我就没见你去过几次训练室，可自从来了黑塔，我不禁打听到你会认真安抚哨兵，还和颜悦色平易近人。你现在这么卖力的训练，是什么让你改变这么大呢？诺萨一字一句间都是对苏七浅无声的审判，他所言不假，如今的苏七浅已经变成了他不认识的样子。难道要说是黑塔改变了他，还是那位精英哨兵的死改变了他呢？依据他以前那狂妄的性格，诺萨只觉得两者都不太现实，于是他只能来找本人求解答案。苏七浅冷眼看着诺萨，人的改变是不需要理由的，我想换个方式活，怎么，这你也要管？诺萨摆了摆手，我当然管不到，那就请你离开吧，别打扰我训练了。苏七浅直觉诺萨不像表面上看上去这么简单，他与原主的恩怨说不定也没有这么简单。诺萨突然笑出了声，把苏七浅吓了一大跳。你发癫痫了？苏七浅，你瞒不过我。苏七浅停下了手中的动作，他倒要看着诺萨嘴里能说出什么名堂来。你要换个方式活，不觉得一切已经太晚了吗？浪子回头金不换，你管我晚不晚，我现在就活得挺好的，不劳你费心，快滚吧。诺萨眸光一沉，所以你是故意调到黑塔来逃避我吗？诺萨继续口无遮拦，俊美的脸上此刻布满了阴翳和不甘，甚至有些许疯狂和失智。你以为你躲到这里来就安全了吗？苏七浅气笑了，什么叫我故意调到黑塔来逃避你？大哥，你有什么苦衷先暂时放一边，咱俩的恩怨已经成为了过去式，放过我，也放过你自己吧，好吗？面对苏七浅苦口婆心的劝诫，诺萨根本听不进去一句。在他的眼里，就是苏七浅仍然在试图逃避二人之间的矛盾，仍然不肯给他一个解释，仍然不肯面对他。他早就应该知道这个恶毒的女人心是纯黑的，根本不能指望他会认识到自己的错误，
就算自己还心存侥幸，追到黑塔来询问他，也不过是又成一次跳梁小丑罢了。你以为你做了这么多改变，你就能重新赢得别人的尊重吗？实际上，你那颗腐朽的心脏早就已经决定了，你永远都不可能真正改变的。诺萨的步步紧逼，令苏七浅云里雾里，根本不知道他到底在说些什么。宝宝，你确定诺萨和原主的故事版本是你讲述的那个吗？宝宝系统犹豫搓手，我完全是根据原主的记忆描述的啊，怎么会有错呢？苏七浅，不会是原主的记忆出错了吧？宝宝系统，宿主，这个我就无能为力了，说不定这个男的是个精分呢。苏七浅狐疑地看着一脸愠怒的诺萨，有点肯定系统的判定，这男的可能有斯德哥尔摩综合征。原主对他如此羞辱折磨，他居然还能对原主念念不忘。诺萨，你到底想说什么？苏七浅本着打开天窗说亮话，想要弄清楚原主和诺萨到底有什么恩怨，一直纠缠不清。诺萨恢复了冷漠的表情，似乎是瞧见了苏七浅脸上确实带着真挚的眼神，半晌薄唇轻启道：我想知道你的心里有没有过我。大哥，你在说一些什么虎狼之词啊？原主对他都这么残忍了，这兄弟居然还对原主念念不忘，也实属是肝脑涂地绝世恋爱脑了。苏七浅对于诺萨和原主之间的纠葛恩怨并不感兴趣，他喜欢原主怨恨原主也好，这都无所谓，但他现在是他自己，诺萨对于原主的感情不能牵扯到他身上。见苏七浅沉默不语，诺萨像是受了什么刺激一般，他的表情如云化雾，渐变得小语兮兮，令人好不怜爱。他就在自己面前，可内心却一直在逃避他。他改变了对哨兵的态度，改变了自己的性格，改变了生活的方式，改变了这么多，却唯独仍旧没有改变对他的态度和心意。心就像被淬毒的利刃狠狠刺痛。诺萨静静看着苏七浅，中央塔台的白金制服与他的金发相得益彰，站在那里就是一座美轮美奂的雕塑。系统托腮，宿主，原主的记忆说不定并不全面。苏七浅皱眉，先不管全不全面了，我觉得咱们应该尽快想办法让他别再纠缠我。系统解铃还须系铃人，你牵住他的手几分钟，我可以进入他的记忆，看看到底漏了什么细节。还是不说话吗？诺萨自嘲一声，准备转身离开，突然苏七浅握住了他的双手，两人的连接迅速建立，系统也以飞快的速度进入诺萨的脑海中，去搜寻与原主相关的记忆。事件导回至1年以前，诺萨为了救下一座被变异荆棘污染的孤儿院，受到了高阶污染体的重创，被同队的队友拼死救下后送到中央塔台，用最顶尖的医疗舱治疗。诺萨精神领域受到重度污染，急需向导安抚净化。当时塔台里与诺萨匹配度最高等级也较高的就是原主，所以中央塔台令原主去诺萨的病房进行安抚，因为诺萨的暴动值已经飙升到了临界点，匹配度高才能保证安抚的效率达到最大化。原主来到诺萨的单人病房后，不仅没有立刻进行安抚，反而冷冷地坐在一边看着被束缚在病床上痛苦不已的诺萨。我不会给疯狗安抚的。原主直接挑明了自己的态度。诺萨和他没有过节，想了想，还是艰难地蹭起身子，卑微地祈求道：向导小姐，我不会伤害你的，求你了，我现在脑子快爆炸了。原主踱步来到诺萨的床边，居高临下的欣赏着他因暴动变得扭曲又压抑的表情。那你就脱光了衣服，叫声主人来听听。原主说罢，又坐回了椅子上，耐心地等待着诺萨服从他的命令。诺萨只觉得此刻无比的屈辱，自己都快要疯掉了，还要承受这个女人莫名的羞辱。可精神海的暴动让他想要自残，迫余生的渴望，他还是迅速解开了自己的衣物，接受着对面女人戏谑的目光。只是那对淡金色的眸子里藏的不是别的情绪，而是极度的恨意。怎么不叫呢？诺萨紧咬下唇，在失智和清醒中反复横跳。你不要太过分，不听话的狗怎么训呢？原主轻飘飘扔下一句后，起身头也不回的离开。诺萨的精神状态岌岌可危，他最终还是低下了高傲的头颅，用尽最后的力气冲着那抹背影微弱的喊了一句：主人。在诺萨失去意识的前一秒，他感觉到有一股强大的精神力紧紧包裹着他，在替他梳理狂暴的精神丝。他似乎回到了没有觉醒成为哨兵前那段无忧无虑从来没有失眠过的童年。他舒服极了，以至于原主收回抚摸他额头的手掌时，他急忙抓住了那只软软的手，不想让他离开自己。但原主狠狠抽了他一个耳光：我愿意救你，是因为你拯救了一座孤儿院，再敢得寸进尺，我剁掉你的手指。诺萨出院后想去找原主，私下打听后才知道他是一位刚来中央塔台几个月的 S 级向导，于是他开始攒贡献度，每天蹲点预约原主的安抚名额。但不知为何，许多哨兵劝他不要去找那个女人，他自私又变态，进去不脱层皮是出不来的。诺萨半信半疑，终于有一天他预约上了原主的安抚名额。等他怀着雀跃的心情提前来到原主的安抚室外时，便见到了令他永生难忘的一幕。
安抚室的门并没有关上，里面的哨兵被牢牢捆绑在电击台上。原主蒙住了哨兵的眼睛，随后将沾满了腐蚀性液体的鞭子狠狠抽打在他的身上。每一鞭子落下，伴随着痛苦的哀嚎声，血雾横飞，一道道狰狞变形的伤口也清晰可见。将哨兵折磨得奄奄一息后，原主用鞭子勒紧了他的脖子，快要将那哨兵勒到窒息。他嘴角挂着瘆人的笑：“你看你，现在不就乖多了？”诺萨被这血腥残忍的一幕震惊到呆在原地。等原主将那阴冷的视线缓缓转过来时，诺萨只觉得一股寒意从脚底窜至后背发凉。他不愿意接受这样铁钉钉的现实，转身头也不回地离开了。本以为二人的交集从此结束。诺萨当时还是 SS 级哨兵，但他很年轻，才刚满18岁，他的未来还有很大的上升空间，加之他本人和精神体都深受向导们的青睐，所以中央塔台里好几个向导都想要收他做自己的专属哨兵。诺萨心高气傲，拒绝了当时追他最疯狂的柳瑶，因为他知道柳瑶已经有了一堆专属哨兵，风流成性，见一个爱一个。柳瑶本人的背景并不简单，一而再再而三被诺萨拒绝后，因爱生恨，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命令自己的专属哨兵们将诺萨强行绑到了自己的别墅里来。诺萨拼命反抗，结果被一群人围殴揍到奄奄一息。诺萨，等咱们绑定以后，你就会知道我的好了。柳瑶将脚踩在诺萨的肩膀上，一张美艳的脸蛋此刻布满了疯狂。诺萨知道，一旦和他深度连接后，自己这辈子都离不开柳瑶了。而柳瑶也是认准了这一点，要强行和诺萨绑定，让他成为自己的专属哨兵。柳瑶骑在诺萨精壮的腰上，只穿了一件性感的睡衣。随后他催动自己的精神丝，开始强行破开诺萨的精神海，想要进入他最深处的精神图景。诺萨拼命抵抗，可向导的精神力他是抵抗不了多久的。他的眼里涌上了绝望，如果被强迫成为柳瑶的专属哨兵，他一定会恶心的去自杀。不知为何，关键时刻居然有人敲响了柳瑶别墅的大门。柳瑶本来不想理，可智能管家的屏幕居然传来了中央塔台指挥官的声音：“柳瑶，开门！”柳瑶不敢忤逆指挥官的命令，急忙套好衣服下楼开门。指挥官的脸色非常难看，他迎面就质问柳瑶：“你是不是绑了诺萨？”柳瑶想蒙混过关，死不承认。指挥官冷笑一声：“诺萨的手环定位就在你这里。”铁证如山，指挥官严肃批评了柳瑶：“以前你在塔台浪惯了，我看在家父的名义上对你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可你不能视塔台的规矩为虚无，私自强行与哨兵绑定，违反哨兵本人意愿是大忌，越了红线，谁也帮不了你。”最后，诺萨被指挥官带回了哨兵宿舍，指挥官拍了拍他的肩膀，安慰了几句。诺萨对指挥官道谢并询问：“指挥官，你怎么知道我被柳瑶绑了？”指挥官无奈的摇摇头：“是苏七浅向导给我发的消息，不过你最好不要让柳瑶知道是他举报的。”柳瑶在塔台骄纵惯了，至于为什么直接给指挥官发消息，是因为柳瑶只会给他面子。苏七浅的向导别墅就挨着柳瑶的别墅，也许是他无意间发现了。诺萨一个人回到宿舍后，对着空荡荡的墙壁发了好久的呆。他想重新预约苏七浅的安抚名额，可发现原主居然已经把他拉黑了。于是他开始有空就在原主的安抚室外蹲点，堵他上班下班。可原主上下班从不准时，也只坐向导的专属电梯。诺萨怀疑原主不想见他，在故意躲他。就算偶尔在塔台内碰见了，诺萨一凑上去，原主就会嫌弃的让他滚开。诺萨越想越不理解，甚至开始疯狂申请成为原主的专属哨兵。只可惜他申请一次，原主就会拒绝一次。他一直坚持不懈的申请，直到原主前不久被流放到了黑塔。原主离开了中央塔台后，诺萨觉得自己的心也跟着空了一半，于是他才会主动申请参与这次调来协助黑塔的临时任务中。这些记忆被系统摄取的同时，也被其宿主苏七浅同步感知着。事到如今，总算明白了诺萨为何要说出那些奇怪的话语了。原主是无心插柳柳成荫，用诡异的手段却俘获了一个清纯大男孩的芳心。可惜原主对诺萨也并没有什么深厚的感情。原主逝去的同时，也将那份刚刚破苗的情感一同随风带走了。苏七浅不知道现在该怎样去面对诺萨，说原主已经被他夺舍了，让诺萨放弃吗？那样估计自己就该被送进精神病院了。诺萨目不转睛地盯着苏七浅，紧紧握着自己的双手，他不松开，他也不松开。苏七浅沉默了半晌：“诺萨，我……”可他话还没出口，就被诺萨一把打断了：“你不用再说了，我明白了。”诺萨亲了亲他的手背，随后头也不回地转身离开了。看着那潇洒的背影和飘起的衣角：“不是，你明白什么了？不是说黑塔的哨兵才颠吗？”苏七浅摇摇头，继续开始撸铁锻炼，等天色黑了才起身回家。照例泡完澡后，苏七浅开始在网上搜索今日黑羽提到的7大区联合军演的相关信息，打算先了解一下竞赛的运行规则。联合军演竞赛每2年举办一届，选址不定，每一个区的塔台都必须派出人员参加。
竞赛的项目多种多样，有个人战、团队战，还有野外作战。地图不限于各大污染区、原始森林、沙漠、群岛、海洋等等等等。竞赛全程采取积分制，所有项目结束后，积分排名前10的参赛人员可获得丰厚奖励，甚至提升军衔。向导必须和自己选择的护卫队一同参赛，这是为了保障向导的安全。哨兵能够参加的项目很多，向导的比较少。除了单个比赛谁的安抚能力更强外，可以选择参加野外地图的团队赛。苏七浅浏览一通，开始对自己这个护卫队的人选确定犯难。自己要是想在竞赛中获奖的话，就得选和自己匹配度高并且实力强的哨兵。可是自己现在还没认识多少黑塔的哨兵，怎么知道谁更强呢？而且据莉莉安所说，向导的贴身护卫队不简单是保护的关系，以后连自己去哪儿玩出任务，甚至生病吃饭啊啥的，都得需要贴身护卫队的哨兵跟随照顾，就是性转版的男保姆保镖朋友。很多哨兵在成为心仪向导的专属哨兵之前，都会选择进入他的护卫队先过渡一下，说不定哪天就提前转正了。莉莉安给他解释得很清楚，护卫队的哨兵不仅仅是哨兵，对于向导和哨兵而言意义是非同寻常的，让他一定要慎重选择。他烦躁地用手指卷着头发，给莉莉安发去了消息，询问护卫小队的哨兵名额最低几位。得到最低5位的明确答复后，苏七浅开始在之前莉莉安发的那个网站上细细筛选起来。首选择 SS 级以上的哨兵，最好是 SSS 级，其次不要节肢动物的精神体，鳄鱼、乌龟这些也排除掉，不喜欢。长得丑的不要，天天看着心情都不好。但苏七浅很快发现莉莉安的名单里就没有丑的哨兵，清一色的大帅比。啊，终于体会到皇帝选妃时的纠结感了。话痨系统又开始发力，宿主，这个奶子这么大，极品啊，你不要我要，是你选还是我选？给你选了你一个系统，还能上去亲不成？宝宝，虽然感觉不到，但是可以过过眼瘾。苏七浅，你确定你是一个正经的系统吗？宝宝，宿主，你能不能不要这么封建？明明你也很喜欢里面的大胸好吧？总是盯着他的胸肌看，你怎么好意思说我的？苏七浅，啊呸呸呸，你最清高，行了吧？和系统日常斗嘴后，苏七浅又开始进行筛选。他在这些性感高质量的照片中乱花渐欲迷人眼。除了给熟悉的领渊白羽预定2个名额外，苏七浅还得筛选3个名额出来。很快，一个名为韩潇的哨兵引起了苏七浅的注意。韩潇，精神力等级 SSS 级，未知，精神体未知，身高 2.1 米，性格未知，年龄未知。跟其他哨兵详细的资料对比起来，这个哨兵的身份信息为什么全是未知啊？苏七浅准备点开他的照片，结果点进去是一片漆黑。是网页卡顿了吗？苏七浅又退出去刷新了几遍，可界面还是没有任何变化。苏七浅失去了耐心，打算插出去查看其他哨兵的资料。可这时候系统又出声了，依据我多年的经验，这个哨兵并不简单，说不定是个隐藏盲盒，建议宿主留意一下，实力越强，对我们修炼精神力大有帮助。苏七浅本着系统不会坑害宿主的原则，选择相信宝宝系统。他的精神力虽然在安抚中吸收的比较缓慢，但隐约也快突破到 S 的临界值了，这说明系统没有骗他。于是苏七浅立刻给莉莉安发去消息，询问这个名为韩潇哨兵的具体信息。屏幕另一端，正在一边单臂举杠铃一边看狗血玛丽苏剧的莉莉安，听到手环上来自向导小姐的提示音后，立马放下了杠铃。等莉莉安擦去鼻梁上的汗水，将视线锁定在屏幕上韩潇2字时，她的眉头不受控制地皱了起来。不是，怎么把这个家伙给筛漏了？他就不应该出现在这个名单上。莉莉安恼怒地拍了拍自己的脸蛋，给向导妹妹办事怎么这么不细心呢？于是莉莉安很快给苏七浅发去了抱歉的答复。莉莉安，小浅浅，非常抱歉，这个哨兵暂时没有资格作为护卫小队的备选人员，是我不小心把他放上去了，你另外再挑挑吧，比心。苏七浅看着莉莉安的答复，一时有些疑惑，但看在系统让他坚持的份上，他犹豫了一会儿，还是给莉莉安打去了视频通话。电话很快被接通，屏幕那头的莉莉安似乎是刚刚锻炼完，还流着很多汗，只是莉莉安的表情有些不自在。这么晚还在锻炼呢？大妹子真自律。莉莉安举起自己强壮的手臂，给苏七浅秀了秀她的肱二头肌和马甲线。苏七浅给她竖了个大拇指，心想自己也努力练个马甲线出来。但言归正传，她开门见山道：安安，能不能解释一下为什么韩潇没有资格入选？我看他实力不是挺强吗？莉莉安沉默了一会儿，这该怎么说呢？浅浅，韩潇自从6个月前在重度污染区执行单人任务后，暴动值就久居高值不下。污染他的变异体很特殊，好像与他的基因产生了融合，因为他本身等级很高，精神体也很特殊，对塔台来说是不可多得的利器。黑羽还专门去第6区花重金请了一位优秀的 SS 级向导给他深度净化。可是什么？
苏七浅以美人躺的姿势窝在沙发上，好奇地追问。管家机器人正在往他的嘴里投喂特级品质的樱桃。以苏七浅现在的财力来说，他肯定是不舍得买这种奢侈品的。这个世界的水果和新鲜蔬菜因为污染和辐射的影响卖得老贵了，一般人家是吃不起的。可这些水果都是领院送来的，他今天不吃完，明天又会送来一大堆。虽然塔台也会给他定期供应水果，但显然没有领院送的好吃。莉莉安叹了口气，韩潇当时的暴动值已经高到仪器都检测不出来了，身体也开始精神躯体化。当时的情况除了让向导进入他的精神图景实施深度链接之外，别无他法。可韩潇似乎很抗拒向导进入他的精神图景，在多次尝试后，已和他基因相融的污染体察觉到了危险，竟然开始攻击向导。SS 级的向导是联邦的珍贵财产，也许韩潇本身也不愿意和这位男向导绑定，所以安抚最终以失败告终。出于人道主义，指挥官本想等韩潇彻底暴动丧失理智后对他实施安乐死，可没想到韩潇居然与特殊污染体的基因完美融合了，也恢复了清醒。好蹊跷！苏七浅还第一次听见这种事。莉莉安继续讲述，尽管韩潇恢复了部分理智，可他身上的暴动值和污染值依然很高，随时都有可能暴走狂化。被污染物强行融合的例子此前也屡见不鲜，但大部分哨兵的最终归宿都是被污染物逐渐侵蚀同化，变为更加可怕的哨兵污染体。这个苏七浅倒是了解，被污染转化后的哨兵不仅保留了强大的力量，又能污染和屠杀其他正常人，是非常可怕的存在。所以韩潇是被同化了吗？苏七浅只得暗道一声可惜了。莉莉安却摇摇头，韩潇目前为止还未被污染侵蚀完全，他很特殊，一直都十分清醒，可从没有哨兵能与污染共存，所以他被转化是迟早的事情，无非是时间长短罢了。联邦目前为止还没有 SSS 级的向导，之前曾有过一位，也在当年人类未从污染体手中夺回生存家园的大战时牺牲。无论哪个塔台都不会愿意派出向导来救一位生存希望不大的哨兵，何况这里还是黑塔，能请到那位 SS 级的向导已经是我们能做到的最大努力了。苏七浅沉默不语，莉莉安似乎是看出了他的心思，立刻板着脸警告他：浅浅，你千万不能去找韩潇，他一直被关在禁闭塔楼， SS 级向导都束手无策，更别提你一个 S 级向导了，我不会让你有任何闪失的，黑塔哨兵数不胜数，你完全可以另外挑一个。韩潇绝对不行！苏七浅见莉莉安态度坚持，也只好答应了他。挂掉电话后，苏七浅无奈呼叫系统：大哥你看，这个不行啊，真去了我小命估计都不保了。宝宝，你信我还是信莉莉安？苏七浅撇嘴：信你。宝宝拍胸脯：放心吧，有我在，你绝对不会有危险的。苏七浅僵硬的点头，不理解系统为什么一定要指定韩潇。宝宝，为什么一定要去找韩潇呢？宝宝，你去了就知道了，我这个系统可是把宿主当亲闺女看的，绝对是对你提升有帮助，哼哼。虽然还有那么一点点私心，嗨嗨。苏七浅半信半疑，冲你这句话，我决定相信你，虽然我一直都很相信你，宝宝。宝宝，嘿嘿脸红。接下来的2天，苏七浅正常上班，抽空就去训练室训练体能和精神力，当然还不忘偷偷打听黑塔禁闭塔楼的相关事宜。据他现在的了解，黑塔的禁闭塔楼在紧挨着海岸墙角落的位置，塔楼外建在高墙之上，高墙外就是一望无际的黑海。禁闭塔楼守卫森严，关押的全是濒临暴动或违反了塔台的规章制度、犯下罪恶的哨兵，又称为禁闭室。不少哨兵都有去禁闭室关禁闭的经历，因为他们实在精力多到无处发泄，只能关进去冷静一下。出来黑塔时，狼环也提醒过苏七浅不要靠近禁闭塔楼。苏七浅扶额叹气，真是盈利那一句话，说不要去什么地方，主角一定会做死去，只是现在主角变成了他而已。事不宜迟，今晚就很合适。领渊现在的工作是在主城区维安，白羽、诺萨、梁昭等人最近都出任务去了，好像是要去一个比较棘手的污染地。莉莉安除了日常的生活安排外，基本也不会在晚上打扰他。月黑风高夜，正是干坏事的好时机。苏七浅穿上一袭紧身的夜行服，又捎上从训练室带回来的手枪防身，等到了深夜塔台里人数稀少时，悄悄地溜出了门。他按照地图七弯八绕，还得想办法绕开巡逻的哨兵，走了好久才摸到了塔台的外围。从塔台外围到高墙处的禁闭塔楼有一条便捷的快速通道，从塔台内部直通塔楼的大门，可惜这处通道是有哨兵把守的。苏七浅远远地望着守夜站岗的哨兵，避免暴露自己的气味。他皱眉：我这怎么过去？宝宝，还能怎么过去？直接走过去。这个地方不是不让向导进去吗？宝宝，你是向导，他们听你的，编个说得过去的理由，自信一点。他是越来越觉得这个系统不靠谱了。苏七浅嗨嗨2声，迎面走了上去。2位站得笔直的哨兵先是错愕一愣，随后朝他行了个礼。向导小姐，这里不是你该来的地方，请回吧。苏七浅表示一脸理解，随后装模作样的说道：我是受指挥官的命令前来，
给里面的哨兵做安抚的。哨兵俩面面相觑，觉得他的话很荒谬，指挥官居然让向导来禁闭塔楼做安抚，这里面可全都是疯子。苏七浅自己也觉得荒谬，在脑海里求援系统，系统，你赶紧给我伪造个证书啊啥的，别露馅了啊，在你裤兜里自己摸。苏七浅就是往裤头里摸索，果真有一张盖着黑羽专属刻章的吊函。两个哨兵确认无误后，狐疑的询问：向导小姐，你来黑塔做安抚，没有哨兵保护你吗？苏七浅不耐烦了，我自有分寸，你们赶快带我要去找韩潇，别耽误我办事。哨兵们知道向导的脾气一般不太好，对视一眼后，还是将苏七浅一路往上带到了塔楼最顶层的禁闭室。一进入这座数百米高的塔楼，苏七浅就觉得一股寒意从脚底直窜天灵盖，就像那种来自灵魂深处的鬼魅残影在企图缠绕吞噬你的身体，令人不禁毛骨悚然，汗发直立。整个塔楼的灯光都偏暗，黑漆漆的，据说这样是为了抑制哨兵的狂躁。随着电梯飙升到99层后，带路的哨兵在最尽头的一间宽大的禁闭室前停下了脚步。甬道上噔噔的脚步声戛然而止。苏七浅环顾着四周密封的严严实实的房间，紧张的咽了咽口水，这也太诡异了吧。哨兵开门前又跟苏七浅再三确认要在安全距离外安抚，不能靠近韩潇。我就在外面守着，有危险就拉警铃，他身上的锁链会自动收紧放电的。叮嘱好注意事项后，哨兵打开了这扇关押着韩潇的厚重大门。早在之前，他就给指挥官黑羽发去消息询问是否派遣了向导前来安抚韩潇，可黑羽此刻正带着一众哨兵在污染区激战，根本没空回复他。门开后，没了走廊上的灯光，里面幽暗无比，向导的五感比普通人好不了多少，伸手不见五指，苏七浅什么也看不见。黑，好黑。可哨兵的感知力强大，在他进门的一瞬间，房间最深处的怪物就掀起了沉睡的眼皮。黑云飘散，没了遮挡，朦胧的月影从幽静室天花板上四四方方的玻璃小格子处柔软的倾泻而下，正好垂落在苏七浅的发丝和肩头。他的视线空洞也不聚焦，在迫切寻找着房间内灯的开关，可韩潇早就打碎了幽静室唯一的灯，他注定是找不到的。这里面真的有人吗？苏七浅一边吐槽，一边借着月光摸索。就在他离最里面的角落几步之遥时，强大的直觉警告他不要再前进了。望着角落里那黑黢黢的一坨，苏七浅试探性的开口：韩潇。女人的声线甜美，很符合她的外表，在空荡的室内甚至略有回音。角落里的男人没有回应，仍是一片死寂。苏七浅又抬腿上前了一两步，本着对系统的深厚信任，才让他迈出这两步。实际上不难发现，他的双腿在微微颤抖。他正欲再靠近，突然一道沙哑又慈厚的，像是很久没开口说话的男声警告他：不要再靠近了。苏七浅立马缩回了脚：你是韩潇，对吧？黑暗中的哨兵似乎是一个姿势待久了，微微活动了一下身子，随着他的动作幅度，铁链声咯吱作响。男人的沉默似乎是默许了他的猜测。苏七浅深吸一口气，自己也没有十足的把握安抚他，可系统说他有办法，才鼓起勇气来到这个阴森森的地方。你别怕，我是来给你做安抚的。女人的语气看似十分坚定，可尾部的颤音还是暴露了她此刻紧张害怕的心情，因为她根本看不清角落里的男人是什么样子，什么反应，什么表情。韩潇终于抬头看了苏七浅一眼，那副脸上写满了害怕，却还在嘴硬的许下承诺。阴悚渗人的笑声回荡在室内，不断鞭挞着苏七浅脆弱的心理防线。向导小姐，若你想玩过家家的游戏，恕我无法奉陪。确实，自己只是一个 S 级，他质疑是正常的，但他可是有系统的人。虽然韩潇很好奇为什么黑塔又舍得派遣向导来安抚他这枚注定的弃棋，但他早已对安抚或者说对生放弃了希望。SS 级向导都无能无力，眼前这个女人的精神力很明显没有 SS 级，他也不知道自己为何还能清醒这么久，令塔台对他迟迟无法安乐死。污染体的基因时时刻刻都在妄图吞并他最后的理智，想让他沦为那只早已死去的污染体的寄生傀儡。趁你还活着，就赶紧跑吧。韩潇已盘腿坐在冰冷的地板上，体内的污染余孽游荡在自己的身体里，一闻见对自己极具威胁力的向导素，就开始发疯般叫嚣着，想控制自己去弄死前面这个女人。他已在极力压制，不过这个女人要是不现在立刻掉头离开，他也不敢保证接下来自己会做出些什么。他的反应在苏七浅的意料之中。或许你可以对别人自信一点，死马当活马医吗？要不是系统说你有用，我还懒得上赶着送死呢。韩潇紧闭着狭长的双眸，你的精神力连 SS 级都没有，不必在我这里浪费时间了。宝宝，宿主他还是清醒的，有救。苏七浅，先说好，如果他暴动打死我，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的系统。宿主你放心，我肯定有办法对付他，咱们速战速决吧。得到系统的肯定后，苏七浅深吸一口气，全身散发出前所未有的信念感，像牧师教化信徒一般，
开始对韩萧实行忽悠。就算你不相信我，我今天也得给你净化，不为别的，单纯想挑战一下自己，给你本人，也给我一个机会，觉得我说的对请扣一。哗！苏七浅还未完成自己的感化演讲，一团赤色又带着忧虑的火焰凭空自燃，以韩萧本人为圈，在他的身体和四周的地上不断燃烧跳跃。黑暗的幽静室也被这突如其来的焰火照得通透，而苏七浅借着火光，也终于看清了角落里的男人。他盘腿坐在地板上，双手置于大腿边，重叠交缠的巨型锁链不仅牢牢囚禁住了他的手腕脚腕，甚至从他的身体中狠狠穿过。锁链贴近皮肤的部分浸染着或干涸或新鲜的血渍，黑茶与鸢尾蓝混合的发色罕见又独特，参差不齐的碎发以自然的弧度垂在眉间额边，赤裸着的上半身呈现着健康的肤色，只是过于发达健壮的肌肉配合手臂及皮肤各处暴露的青筋，显得过于诡异野性。黑色的纹身从他的耳垂后方沿着脖颈一路向下，遮盖着他的左肩，直直勾勒至其左侧的胸肌之上，给人压迫和威慑感十足。若苏七浅仔细辨认，不难发现这处形体飘逸的纹身是一条展翼蓬勃的龙。随着火焰的引燃，颔首的韩萧缓缓抬起了自己的头，苏七浅眼睛一眨不眨地盯着他，深刻体会到什么叫眉骨如削，浑然天成。他的脸生的权威让人初见便觉窒息之感，只是那对琥珀色的树瞳死死地锁住他，甚至流出几分妖异危险的光芒。苏七浅虽然欣赏帅哥，但他不是花痴，他察觉出此人看他的目光不善，悄悄握紧了后腰间的手枪。你会后悔的，女人。韩萧的眼神如同一泓死水，连带着表情也十分淡漠和麻木。他想要挣脱锁链的束缚，可他每动一寸，强悍的铁链就会收紧一寸。苏七浅淡淡一笑，巧了，小姨我就喜欢有点挑战性的。说罢，苏七浅迅速闪身进了火圈，手掌紧紧缚住韩萧的前额，趁他还未反应过来时，释放精神丝进入他的精神海。有了熟练的梳理经验，前期的精神丝梳理并没有耗费他太大的体力，只是想要彻底消除已经融合在他体内根深蒂固的污染物，必须进入他的精神图景。苏七浅一时有些为难，如果进入了韩萧的精神图景，也就意味着两人彻底绑定。他现在并没有这个打算。宝宝，宿主，你不必进入他的精神图景，可以尝试加大净化力度，逼迫他体内的污染物主动出来，再用你的精神力缠住消灭他。污染物惧怕向导自带净化 buff 的精神力，虽然这种精神力不能像哨兵一样杀死他们，却能使他们变得异常虚弱和处于抑制状态，这时就是消灭他们的好时机。苏七浅点点头，系统也在一旁加油。宿主，我暂时强化了你的精神力强度，趁热打铁。此刻的韩萧在听见女人自信地放出狠话后，就感觉到有一股强大不可忽视的精神力瞬间涌入自己那暴乱不堪的精神海。他的梳理又温柔又细致，他能迅速地感觉到自己的暴动值和污染值都在以极快的速度下降。可是已与他融合的污染物是受不了如此强度的安抚的，他在剧烈的哀嚎和挣扎带来的痛感也很快传遍他的全身，他在做最后的反抗。韩萧的目光突然变得狠厉起来，他迸发出强大的力量，冲开了正在专心致志给他安抚的苏七浅，将他重重地拍打在墙上。你找死！冰冷的话语从他紧绷的唇边溢出，韩萧不顾铁链穿心的禁锢和痛苦，慢慢站起身来，掌心亮起幽紫的火焰，如同看死物一般，一步一步与地狱里的修罗无二，朝瘫痪在地的苏七浅走去。密密麻麻的铁链随着他的幅度摇晃，击打出清脆骇人的声响。苏七浅捂着剧痛无比的腰腹，拿出早已准备好的强效麻醉枪，精准地击中了韩萧的肩部。这种麻醉剂能够让哨兵迅速陷入瘫痪状态，仅保留意识，连眼珠也无法动弹。韩萧很快僵直倒在了原地，苏七浅上前拍了拍他的脸，老实点，不会痛的。随后苏七浅借着系统的外挂，强行逼迫韩萧体内的污染物现形，等他狼狈逃窜离体的一瞬间，用精神力包裹住他，丢进了提前准备好的容器管中。望着试管内那一团黏糊糊流动着的黑色液体物质，苏七浅觉得它肯定有很大的研究价值。韩萧的暴动值仍然略高，苏七浅打算再给他安抚一会儿就离开。随着温柔的精神力注入体内，玫瑰花味的向导素紧紧包裹着韩萧的每一寸肌肤，每一次呼吸。韩萧不知何时竟然从麻醉中苏醒过来，嘴里发出了一丝细碎难耐的声音。苏七浅正欲抽回手，可韩萧的动作显然比他更快。韩萧，你干什么？苏七浅反应过来时，韩萧已经将整个身体都压在了他的身上，他的双臂撑在苏七浅的耳边，静静地俯首望着他。放大的容颜此刻在他的眼前，咫尺之间，炽热的火光似有生命般跳跃着，比之前更要雀跃和热烈。房间内却静得只能听见彼此的心跳声。你再不起开我就电死你！苏七浅考虑到系统说他对自己有用，想着刷的印象分，没有立刻按下手中的警报按钮，只是象征性的恐吓一下他。韩萧依然保持着沉默，也没有丝毫要放开他的意思，
对视间，他狭长的眼眼眸中竟浮起一丝无尽薄凉的悲伤来。束缚他的铁链一直在收紧，可他仍旧不愿意起身回去。那鲜红的脚痕合上就疤，令人触目惊心。他的心莫名抽痛了一下。苏七浅不理解他为什么做出一副如此低落和悲伤的表情，明明污染物已经被他拔出，他的暴动值也恢复到了正常的水平，他在伤心什么？本着要做一个尽职敬业的奥斯卡影后，他下意识地抬起手臂，女性柔软的掌心轻抚过他的头顶，平静的话语中似乎也蕴含了宽慰人心的强大力量。你已经没事了，我该回去了，好吗？殊不知，正是这句话似乎又刺激到了韩潇。锐利强势的眉眼间情绪万般流转，连紧绷的下颌也微弱的松了幅度。他突然埋下头，竟然想要亲他。苏七浅见势不对，赶紧用手格挡并偏头躲避，这一吻不偏不倚地落在了他的嘴角。哈哈，滚！苏七浅抬手一个就是大逼斗，狠狠扇了过去。韩潇挨打后还不知收敛，竟然还想找机会继续亲。苏七浅也不惯着他了，立马按下了手中的警报按钮。一瞬间，韩潇便被强制拖回了角落，高达1000伏的电流密密麻麻地贯穿他身体的每一寸肌肉，疼得他咬牙切齿，全身蜷缩着颤抖不已。不听话的小狗就是要挨打的。苏七浅丢下这句话后，与接到警报声立刻推门而入的哨兵打了个照面。他漫不经心地向哨兵解释道：他身上的污染体我已经取出来了，暴动值也恢复了正常。哨兵一脸不可置信，看了看被电到奄奄一息的韩潇，又看了看一脸从容的苏七浅，拿出仪器检测了一下，果然如眼前这位向导小姐所说，韩潇身上的污染物和暴动值都被清理得干干净净了。他好厉害，连 SS 级向导都拿韩潇束手无策，这位向导小姐的实力一定很强。想至此，哨兵投向苏七浅的目光充满了敬佩之意，不由得对他肃然起敬。向导小姐，辛苦您了，我送您出去。苏七浅在哨兵的陪同下离开了这间关押着韩潇的禁闭室，在哨兵关门的一瞬间，最后一丝光亮也消失得无影无踪。韩潇的目光追随着苏七浅的背影，在他离开后久久也不肯移开。那幽幽的琥珀色眸子里是掩盖不住的浓浓的悲伤和凄凉。也许自己再也和他没有交集了吧。头顶的发丝似乎还残留有女人温柔的触感，耳边似乎还回荡着他轻轻的呢喃。不要走。韩潇绝望地合上了眼。他有这样的想法并不奇怪，毕竟被关押在塔楼长达数月，除了日日忍受电刑外，还要承受着污染物日复一日的侵蚀自己那不堪重负的脑狱。他不知道苏七浅是刚被流放到黑塔不久的向导，只以为他是被黑塔重金聘来为自己做安抚的，就像之前那位 SS 级的男向导一般，安抚结束后他就会回到自己原来的塔台，而他也只能永远地继续待在黑塔，不停地奉献自己余下的生命。两人是不同角度相交的直线，遇见后只会愈来愈远，再也不见。韩潇左肩上的黑龙纹身悄然呈现出赤色的脉络，在无尽的黑暗中刺出耀眼的光。苏七浅在床上昏天黑地的睡了一夜后，第二天起床，惊喜地发现自己的精神力已经到达了 S 加。看来系统真不骗他，这韩潇的精神力等级肯定不简单。也不知道有没有机会能够拿下他，好让自己慢慢吸精神力。苏七浅天马行空地想着，发现手环上突然多了上百条未读消息。怎么回事？手环炸了。苏七浅点开最上面那一栏，指挥官黑羽居然给他连夜发了数十条短信。你擅自给韩潇做安抚了，你知不知道他很危险？你在想什么？我10点执行完任务回塔台，你速来我办公室解释一下。莉莉安，大妹子，你为什么不听我的话？人呢？回复一下。嗝屁了吗？求你了，回复一下我，你出事了我怎么活啊？呜呜呜。苏七浅烦躁地捏了捏自己的太阳穴，自己最害怕的就是看见黑羽的消息了。这下好了，黑羽向来铁面无私，严肃狠厉，自己免不了要挨一顿批评，外加惩罚了。虽然知道自己给韩潇做了安抚，其他人迟早会知道的，但没想到居然这么快。还没到10点，苏七浅就拿着那只装着特殊污染体的试管，提前在黑羽的办公室等待，那表情沉重的，活像自己马上要赴刑场了一样。黑羽似乎比预料的还要早些赶回，听见办公室门推开的那一刻，苏七浅的心提到了嗓子眼，就像被请家长的学生一般。黑羽从战场上风尘仆仆的赶回，眼眶下略有些疲意，身上还有若隐若现的血腥味。他一坐下就开始兴师问罪。你昨晚去禁闭塔楼了？苏七浅心虚的埋着小脑袋，点了点头。胆子挺大，苏七浅向导。黑羽不知是嘲弄还是气的，灼灼的视线犹如一道沉重的大石头压在苏七浅的头顶。对不起，指挥官，我错了，你惩罚我吧。苏七浅也不打算狡辩，乖乖的认错，也许惩罚会轻一些。是该好好惩罚一下，不然不长记性。黑羽并没有因为他的认错态度放缓语气，苏七浅痛苦地皱起了脸，那模样委屈极了。
黑羽将他的情绪尽收眼底，可依旧面不改色。我很好奇，你怎么救活的韩萧？之前的 SS 级向导多次尝试都以失败告终，苏七浅一个 S 级向导居然能成功进化，实在令人匪夷所思。况且塔楼那边来报，韩萧的污染值和暴动值都已经恢复至正常，这让黑羽百思不得其解。难道苏七浅的精神力不止 S 级？可刚进黑塔时，他的入塔体检精神力等级就是 S 级，仪器出错的概率极小。苏七浅对上黑羽审视性极强的目光，知道他是一个不好忽悠的人，可是也不能跟他解释自己身上有系统吧？那估计真得进精神病院，或者送去当实验小白鼠了。苏七浅强装镇定，那是因为韩萧和我的匹配度非常高，他比较配合我。黑羽漫不经心地拖着手套，你进入他的精神图景了？没有，我只是想办法把那只与他相融的污染体强行逼出来了。说着，苏七浅从怀里掏出了那只装着污染物的试管，黑羽的目光落在试管里，还在不断跳跃着企图越狱的液体状物质上，看向苏七浅的目光多了一丝欣赏。这个办法他们之前倒是没尝试过，或者说没有想到过。他还挺聪明的。黑羽单手接过试管，打算将这只特殊的污染体送去中央区的实验室研究。沉默了半晌，黑羽还是忍不住开口询问：你为什么要去找韩萧？你想让他做你的护卫队，还是专属哨兵？苏七浅连忙摆手，不知为何每次对上黑羽墨色如檀的眸子，他总是莫名其妙的紧张。不，我只是偶然在莉莉安给的名单中看到了他的名字，莉莉安给我诉说了他可怜的遭遇，出于同情帮一把而已。出于同情？没什么别的意思。同情一个濒临暴动的哨兵，这句话从向导嘴里说出来还真有点违和。苏七浅添油加醋，指挥官您看，我这不是想着好好在黑塔服刑，得有点思想觉悟对吧？黑羽轻笑一声，确实挺有思想觉悟的，演技真好，差点就被你骗到了呢。苏七浅向导，那指挥官您看，没我啥事了，您日理万机，我就先撤了吧。苏七浅对着假笑，企图蒙混过关。苏七浅向导，介于您还是违反了塔台的相关制度，这个月的工资要扣除1/5。黑羽轻飘飘的一句话语，苏七浅痛失1/5的工资，简直是痛心疾首，实在可恶。对本来就不富裕的小金库来说，如同雪上加霜。于是他咬着嘴唇，表情十分难看的起身告别。感谢指挥官从宽处理，我一定好好反思。一定好好反思怎么报复回来。天杀的，居然扣他钱，他宁愿去关禁闭。苏七浅因为被黑羽临时叫去领罚的缘故，上午的安抚名额全都顺延到了下午，也就意味着今天下午他的工作量直接翻倍了。不气，看在自己的精神力已经顺利涨到 S 加的份上，就不和这些小气鬼计较了。苏七浅一边安慰着自己，一边急匆匆地往自己的安抚室赶去。中午只能点个挂壁外卖，临时填一下肚子了。等苏七浅来到安抚室后，惊讶地发现领渊居然坐在门口，他手里还提着一个智能保温饭盒，看见苏七浅来了，就立马站起了身子。领渊，你大中午不去吃饭，来这里干什么呢？领渊晃了晃手中的饭盒，我知道你被黑羽叫去问话了，专门给你做了新鲜饭菜送过来。食堂的饭菜不符合你们向导的胃口，这是我按照你喜欢的口味做的。自从白羽对他下挑战书后，领渊这段时间一有空就在锻炼厨艺，但他也不能保证苏七浅爱不爱吃，所以有点紧张。苏七浅早餐也是随便对付的，此时胃里空空，两眼放光的盯着饭盒，恨不得冲上去给领渊一个大嘴子。领渊，你真贴心，么么。本来都说点难吃的外卖了，苏七浅高兴地拉着领渊的手打开了安抚室的门，准备享用自己的午餐。看见苏七浅开心，领渊也跟着开心，只不过他的脸上一向没什么表情，开心也看不太出来。领渊，你吃饭了吗？苏七浅知道这些饭菜对哨兵来说太重口了，也没有让他动筷。领渊坐在苏七浅旁边，眼睛一眨不眨地看着他吃饭，还贴心地替他夹菜喂汤。我吃过了。苏七浅夹起一块水煮肉片，辣得他直接嘶哈嘶哈。领渊赶紧给他递上冰镇过的果汁，暗自懊恼自己是不是做的太辣了。苏七浅咕咚灌下几口果汁，对领渊的厨艺表示了充分肯定。这个好辣，好好吃。看着女人两个腮帮子都塞得满满当当的，像个小仓鼠，领渊的心头莫名一软。可他还是不理解，浅浅，你为什么要去塔楼找韩萧？可。苏七浅一口呛住，领渊连忙给他拍背。不是，怎么谁都要来问啊？苏七浅不想对领渊这个老实人撒谎，可又找不出一个合适的理由搪塞他。我觉得他对我有用。领渊埋头不知在思索着什么。浅浅，你喜欢他？苏七浅瞪大了双眼。领渊，你在说些什么乱七八糟的话？我不喜欢他，我只是单纯帮助他一下而已。我最喜欢的还是你，领渊。到目前为止，确实最喜欢领渊，又帅身材又好，还多金又纯爱，实力也强。
最关键的是特别顺从他，不像某些哨兵喜欢动手动脚。完美的 man。 听见苏七浅直接的表白，领渊心头喜上眉梢，像被化开的糖水一样，他觉得这就是表白。他说了，最喜欢自己。吃完饭，离下午上班还有些时间，苏七浅打算睡一会儿午觉，以便下午工作精力充沛。领渊也要离开剧主城区处理事务，走之前，苏七浅的目光直勾勾地盯着领渊，令他有些发毛。浅浅。领渊话音未落，苏七浅一脸奸笑地抱住了他，用头顶在他的胸前蹭来蹭去。天！真如他所料，领渊的胸肌真的很大，还软软的，让人恨不得溺死在里面。验证了自己的猜想后，苏七浅迅速放开了领渊，却见领渊的2只耳朵红得几乎要滴血了。看着怀里的软香一空，领渊却没来由地失落起来。他希望苏七浅能够对他多一些肢体接触，他很喜欢他蹭自己的胸，那感觉酥酥痒痒的，舒服极了。可是苏七浅只对他蜻蜓点水般拥抱了几秒，就放开了，真可惜。领渊，时间不早了，拜拜。苏七浅并没有发现领渊的害羞和异样，还在回味着刚刚在领渊怀里那柔软的触感。送走领渊后，苏七浅就锁上了安抚室的大门，跑去里面的卧室开始舒服的睡午觉。另一边，从苏七浅嘴里没问出什么名堂来的黑羽，决定亲自去找韩潇聊一聊。他一向是一个很谨慎的人，事情绝对不可能像苏七浅嘴里说的那么简单。韩潇虽然目前已经脱离了污染体的控制，污染值和暴动值都被安抚到了较低的水平，可黑羽并没有立刻放他出来，因为他目前的状态还不是很稳定，在隔离观察2-3天为宜。黑羽来到99层的塔尖，径直走向了最里间的幽静室。算上来，自那位 SS 级的向导安抚失败离开后，黑羽也已有许久未见过韩潇了。若不是此次苏七浅擅自来塔楼安抚他，韩潇或许真的就会在这四四方方冰冷的幽静室中被关押至死亡。但或许对韩潇来说，死亡并不是终点，遗忘才是。他已经被遗忘在这处冰冷偏僻的塔楼里，等待着自己走到生命终点的那一天。可很幸运，他在死前等到了救赎自己的光。黑羽在2位哨兵的跟随下，见到了自己的老朋友韩潇。韩潇是和他几乎同一时期调来黑塔的成员，2人之间的联系不深也不浅。随着灯光的修复，黑漆漆的幽静室也终于亮堂了起来。韩潇仍然安静地坐在角落里，只是他的身体状况和气色已经比之前好上了许多。见到黑羽前来，韩潇依然保持着沉默，一动不动。黑羽拿来一根凳子坐下，听闻不如亲眼所见，韩潇现在的状态还是令他震惊了一下，果然是被那个女人拔除的干干净净了。我能出去了吗？韩潇率先开了口。黑羽摇摇头，你的情况不稳定，再观察2天就放你出去。韩潇没有反驳黑羽，他一向知道黑羽是个办事仔细谨慎的人。你居然还舍得给我找向导，我很意外。黑羽，韩潇琥珀色的瞳孔美轮美奂，不难发现其中蕴含着淡淡的感激之意。黑羽的帽檐压得很低，只露出那挺拔的鼻梁和优越的嘴唇。韩潇，你就这么肯定是我为你请的向导？韩潇颔首，除了你，我想不出还有谁。黑羽轻笑，奈何军帽遮盖住了他的眉眼，韩潇看不到此刻黑羽那意味深长的眼神。如果我说是他自己要来的呢？此话一出，韩潇更感迷茫和不解，黑羽在说什么？他怎么听不懂？为什么其他区的向导会自己来塔楼？黑羽，你说的话太不合逻辑了。韩潇垂眸盯着光洁单调的地板发呆，脑海里还在回忆着那个女人自信的笑容，温柔的抚触。黑羽不打算再戏弄自己这位老朋友了，他直接开门见山道：给你安抚的是前不久刚刚流放到黑塔的苏七浅向导，他未经过我的允许擅自闯入塔楼，为你顺利进行了深度安抚，还取出了一直寄生在你体内的污染体。虽然我不知道以他一个 S 级向导的实力是如何做到这一切的，但你现在的状态，我只能说好极了。韩潇，你心伤了。言简意赅，韩潇被黑羽这一连串的话接收到大脑停机，好一会儿才反应了过来。向导流放黑塔，擅自闯入 S 级，这些词语是如何诡异的联系在一起的？韩潇不可置信，但黑羽向来不是爱开玩笑的人，他的表情迷茫了一瞬，随后心底又彻底狂喜起来。如果黑羽所言不假，那是不是意味着那个女人她就在黑塔？想至此，一直落寞不已的韩潇被这个意外之喜振奋起来，连带着周身低沉的气压也上浮了好几个度。可是他为什么要救他？他为什么要救我？韩潇对于向导的印象同绝大部分哨兵不尽相同，向导一般情况下是不会对濒临暴动又极度危险的哨兵施以援手的，除非是自己的专属哨兵。苏七浅的施救行为动机何在？这也是黑羽的疑惑。黑羽把玩着一把银质小巧的手枪，质问韩潇：他都亲自给你安抚过了，你却不知道他的动机？韩潇遗憾地摇头。黑羽叹了口气：我要是想得明白，也不至于现在来找你。看来这也是个傻子，什么都不知道的傻子。
韩潇看出了黑羽脸上的嫌弃之色，你是指挥官，你不去亲自问他，来问我。黑羽睨了他一眼，他说他从莉莉安那里得知你的遭遇，非常同情，所以决定帮助你。韩潇埋头不语，又有一些低落，他仅仅是出于同情自己吗？你相信他的措辞吗？黑羽继续发问，韩潇依旧不语。你出去了，会去找他吗？听见这一句，韩潇总算有了点反应，他狭长的眸子里透着捉摸不透的情绪，性感的词音中却又是不容置疑的坚定。我自然会。黑羽在心底冷嗤一声，可是他最近在挑选护卫队的哨兵名额，我看名单上根本就没有你呢。实际上根本就没有名单，苏七钱本人还在犹豫不中。闻言，韩潇的脸色略微有些难看，但他可不是那些简单的哨兵。很快，韩潇无与伦比的容颜上浮起一丝不屑，他微微张开了自己的左掌，赤紫色的火焰从他的掌心一跃而起，顷刻间一股强大霸道的威压扑面而来，滚烫又炙热。毋庸置疑，他很强。韩潇眼神异常冰冷地盯着自己掌心那燃烧跳跃着的龙焰，嘴角却微微勾起，整个人显得疯狂又偏执。他既然招惹了我，就不要妄想能摆脱我。韩潇的脸被掌中的火焰映照得透亮，显得愈发偏执和阴鸷，又有着势在必得的疯狂。传说龙焰能够灼烧万物，有着势不可挡的威力和震慑之感。黑羽对韩潇的态度尽收眼底，这全在他的意料之中，莫名的心底生出一丝不快来。你不好奇他为什么流放过来吗？黑羽也不等韩潇应答，将苏七浅的罪名一一报了个清楚。长期折磨羞辱哨兵，本性顽劣，藐视生命，逼迫哨兵自杀。看在我俩交情不浅的情况下，才好心提醒你，没入了歧途，再也回不了头。黑羽一边绘声绘色的描述，一边不动声色地观察韩潇的表情。谁知韩潇闻言不屑一顾，反问黑羽：这很重要吗？有挑战的才刺激。韩潇势在必得的笑声充斥了整个房间，可在黑羽听来莫名的格外刺耳。黑羽突然直起了身，抬着修长的双腿走到了韩潇的身前，居高临下地望着他那孤峻的容颜。半晌，他漆黑的眸子动了动，违心地发出一句祝愿：那就祝你好运了。苏七浅有了上次睡过头的经历，这次的午休特地给自己调了5、6个闹钟。他看了看电脑，第一个预约名额居然是梁昭。时间紧，任务重，既然是熟人，就赶紧把他叫过来，争取早点干完，早点下班。在刚进黑塔入职开会时，苏七浅就加了指挥官和4位副指挥官的通讯端。他点开了梁昭的聊天界面框，一连发了3个戳一戳，等梁昭回了个后，苏七浅就打字让他赶紧过来安抚了，不要耽误他宝贵的时间。梁昭不解，嘴角勾起意味不明的笑容，离你上班不是还有半个小时吗？你这么迫不及待想和我？苏七浅想劈吃马你，下午人多，早干完早收工，你不过来我叫其他人了。梁昭，好的，我现在就过来。梁昭的速度很快，5分钟后他就已经赶到了苏七千的安抚室，他应该就在训练大楼训练，过来的时候还穿着训练服。一推开门，梁昭就迫不及待地上前抱住了苏七千，一边抱还一边往他脖子那里猛嗅，好香，体香混合着馥郁的向导素，只1秒，他的眼神就略微迷离起来，但他很快控制自己恢复了清醒。苏七浅满脸黑线，非常嫌弃地推开了他，你身上这么多汗，离我远一点啊。服了，死泰迪。梁昭正了正身形，红金色的眸子和头发晃得苏七浅视觉浓烈。你都3天没见到我了，你不想我吗？苏七浅不想回应梁昭毫无意义的问题，但他的视线鬼使神差地落在了他那性感张扬的脸廓上。大兄弟，你真该感谢你长了张好脸。看在艺术品都需要欣赏和保护的份上，苏七浅敷衍了他一句：想。你好敷衍，你到底安不安抚？再废话我把你拉黑了。梁昭终于闭了嘴，老老实实的坐到了沙发上。我不是前几天才给你安抚过吗？你怎么又来安抚？苏七浅拿着仪器在梁昭身上扫描，发现几天前才降的暴动值又上升了很多。梁昭抿了抿嘴唇，和指挥官这几天去了一个很严重扩张极快的污染区，已经吞噬了许多居民，如果不迅速遏制解决，会是一个很大的威胁。我们花了很久才杀掉那只高阶污染体，有好些哨兵还被他污染狂化了。苏七浅想到今日去见黑羽时，他那眼皮下藏不住的疲惫和身上的血腥味，眉头也皱了起来。这个世界还真的，一言不合就死翘翘了。苏七浅缓了缓脸色，板着梁昭的脸左右转了转，你没受伤吧？没记错的话，上次他的伤口就挺吓人的。梁昭摇摇头，苏七浅的紧张和关心令他心里有些动容。眼看苏七浅就要开始安抚，他自觉地把身上的衣服都脱了个精光。其实你可以不用脱衣服的。苏七浅好言相劝。梁昭盯着他，说出一句大言不惭的话。可是我想让你看我，
看我的身体，这样也不行吗？苏七浅已经习惯了这个世界哨兵们的直觉，他喜欢咋样就由着他吧，别耽误自己干活就行。安抚所花的时间并不多，在苏七浅梳理梁昭的精神丝时，梁昭明显感觉到他的力量似乎要比之前强了一些。难道向导小姐又升级了？向导的精神等级提升不如哨兵容易，大部分人觉醒后是多少级就定在多少级了。梁昭压下眼底的惊讶，他的天赋挺不错的。安抚结束，苏七浅正欲离开做安抚登记，可梁昭双臂一把圈住了他的腰，将他往自己的怀里带。苏七浅被禁锢在梁昭双膝之间的方寸之地上，双手下意识地撑开他靠近的胸膛。不要推开我！梁昭沉沉的嗓音带着几分不容拒绝，他将整个头都埋在他的苏七浅的肩侧，似婴儿般贪婪地吸吮着独属于他的味道。梁昭脸上是掩不住的疲态，他已经2天2夜没有休息了，一直在同那些恶心的污染体厮杀。察觉到苏七浅身体的僵硬和抗拒，他眼底划过一丝薄凉。就让我靠一会儿，求你了，好不好？他故意放软了语气，侧目观察着苏七浅的反应。看在他们是出去救人的份上，苏七浅难得没有推开他，还鼓励地拍了拍他的后背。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你们做得很棒。梁昭不语，只是视线落在苏七浅乌黑柔顺的发丝上，手臂的力度又微微紧了一些。我想亲你。梁昭突然没头没脑地蹦出一句，苏七浅立刻黑了脸。你小子就喜欢得寸进尺是吧？对上他鲜艳又热烈似火的眸子，苏七浅言辞拒绝不行。梁昭作为哨兵，真是生动诠释了什么叫死皮赖脸、死缠烂打。让我亲你，滚！梁昭望向苏七浅的视线越发灼热，连喉咙也变得愈发干渴起来。和他待在一起的每一分每一秒都很舒服，令人沉溺堕落，甚至愈发渴望能和他有更多的接触，这种感觉他无法控制。苏七浅的腿上又被那条滑溜溜的东西缠上了。梁昭，你再用这种眼神看我，我就把你的眼睛戳瞎，还有把你的精神体给我收回去。苏七浅想着时间差不多了，安抚也安抚了，抱也抱了，该让他滚蛋了。最终理智战胜了欲望，梁昭遏制了想要强吻他的冲动，主动将他的小手放在了自己的又大又白的胸肌上。苏七浅拼命拒绝，可那力道强悍的让他无法抽离，他真的没有这种爱好。你不让我亲，那你摸摸我好吗？梁昭祈求着，随着和他的肌肤相处，多巴胺也开始迅速分泌。和喜欢的人贴贴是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事情。不知不觉间，他的哨兵素悄悄缠绕着芬芳馥郁的向导素，在彼此的气息上烙印独属于自己的痕迹。你放开我的手！苏七浅表情难看，骚舌比鼻涕虫还难缠。他不是让你放手吗？一道含着愠怒的质问从门外飘来，熟悉的场面，熟悉的语句，只是客体变化了而已。原来是诺萨预约的时间到了。哨兵们只能在自己预约的时间内刷红魔进入安抚室，很显然让诺萨撞见了如此戏剧的一幕。梁昭不动声色地松了力道，却依旧没有放开苏七浅。你是听不懂人话吗？放开他！苏七浅疑惑，诺萨怎么能预约上自己的名额？他不是中央塔台的哨兵吗？梁昭将苏七浅靠在沙发上休息，冷眼上下打量着诺萨，明艳的脸上满是鄙夷。哪来的金毛小子，还敢来教训我？诺萨气冲冲地上前将苏七浅一把拉开，不让他挨着梁昭坐。诺萨，你怎么来了？诺萨仔仔细细地检查了一圈苏七浅的身体，见他没有大碍，衣服也装束完整，才松了一口气。什么叫我怎么来了？我不能来吗？苏七浅摇摇头，我不是这个意思，我以为只有黑塔的哨兵才能预约我的安抚名额。诺萨冷哼，只要是7大区注册在塔台的哨兵都有资格预约，怎么？你想把我赶出去？苏七浅眼尖地发现了诺萨制服衣角处的黑色粘液。诺萨，你也跟着他们一起去杀那只高阶变异体了吗？不提这个还好，一提诺萨还十分委屈。当时自己就差点死在那只高阶变异体的分身下，那分身不断能继承实体的力量，砍掉了还可以不断分裂增殖成新的分身。力竭后，无数个分身一拥而上要撕裂他。赴死前自己脑子里居然还在后悔，没有在得知苏七浅流放到黑塔后请求调职到黑塔陪他。他一定是因为这件事情还在怨恨他，他肯定在怨自己没有坚定的选择他，所以才会不理他。诺萨悔恨不已，也许这辈子再也和他没什么关联了。关键时刻，黑羽带着援兵赶来，从包围圈中救回了他。死地后生的诺萨想清楚了一件事，等他结束了这次任务，就向中央塔台申请调到黑塔来，一辈子和他在一起，再也不要分开。就算他已被联邦政府下达了一辈子不能返回第1区的通牒，他也可以一直陪他在其他区。可自己辛辛苦苦执行完任务回来后，满心欢喜的来找他安抚，顺便想趁机表明一下自己的心意，结果就看见他居然在摸别的男人的胸。诺萨感觉自己的眼睛就跟针扎了一样，他凭什么可以去摸别的男人的胸？要摸也只能摸自己的。诺萨越想越气，越想越委屈，
自己一直以来都在遭遇他的拒绝冷眼不屑，为什么他就不肯给自己一个机会呢？心就像被什么东西堵住了，闷得慌。苏七浅见诺萨眼眶红润，那一副委屈至极的表情让人看了直呼心疼，还以为他是因为误解自己不想给他安抚而生气。天哪，好好的大小伙子，怎么说哭就哭呀？有这么委屈吗？自己不就是疑惑问了一句。哎呦喂，我的天啊！苏七浅见不得男人哭，从兜里顺出自己的小手帕，给委屈巴巴的诺萨擦了擦快要流出来的小珍珠。我没有要赶你走的意思啊，别哭了。目睹这一幕的梁昭先是不可置信的表情，随后转为了不解和目瞪口呆，不敢相信这个金毛居然这么会演戏，这眼泪水是说来就来啊！这么会演，你怎么不去南曲戏楼唱戏啊？梁昭的嘴角快要抽裂，活久见居然遇上了个极品绿茶男。该死的，向导小姐，你看不出来他在装可怜博取你的同情吗？梁昭冷着脸，话语间刻薄之意尽显。适可而止吧，演得可真像。诺萨顶着红红的眼眶，目光却落在梁昭那又大又白的奶子上。原来他喜欢这种吗？虽然自己没梁昭那么大，但他比这个老男人年轻。诺萨冷哼一声，下贱坯子就是惯会用身体去勾引女人。此话一出，不仅梁昭的脸彻底垮了下来，连苏七浅也错愕不已。不是，这两个人说的话怎么越来越少儿不宜了？梁昭目光喷火，咬牙切齿道：你说什么？诺萨仰着下巴说：你也就只会这点下三滥的手段了。梁昭突然想到了什么，他不怒反笑：这不正好说明我有勾引的资本吗？难道你的身材拿不出手吗？蛇果然是最狡诈的，一句话激怒挑衅了诺萨。诺萨气得脸色发青，当即就要上前和梁昭扭打在一起。眼见局势剑拔弩张，甚至争斗间把他的玩偶扔在了地上，苏七浅一气上来，果断一人扇了一巴掌，让他们冷静下来。大白天就开始发癫，别在我的安抚室打架。你梁昭，安抚结束了就赶快滚回去休息。你诺萨，给我坐到沙发上。知不知道我今天工作量大啊？你俩还在这里给我添堵，要气死我吗？苏七浅的咆哮让两人停下了手，见向导小姐似乎真动了气，梁昭狠狠剜了诺萨一眼。绿茶佬，我记住你了。随后梁昭一把抓起了外套，不满地离开了。当然临走前不忘亲亲向导小姐的手背。诺萨不甘示弱，啧，老男人是没人爱的，就算你脱光了他也不会看你一眼。诺萨，小孩子家怎么净说些露骨的话？苏七浅把诺萨按回了沙发上，至于他为什么要说诺萨是小孩子，因为他还没满20岁。我不是小孩子了。诺萨目光怔怔地看着苏七浅，生死关头似乎有千言万语要对他涌泻而出，可真的面对他本尊时，那些想要对他说的话却通通卡在嘴边，一句也说不出来了。你的情况比我想象的还要糟糕。苏七浅看了一眼几乎快攀爬到峰值的数据，他们都是最优秀的 SSS 级哨兵，那个高阶污染体一定很强。黑羽说过自己不久后也会出塔执行任务了，看来这段时间需要再加强一下自己的体能和精神力锻炼，唯有自己强大才是底气。苏七浅不耽误时间，将白色的向导精神力细化为千丝万缕，进入了诺萨的精神海中进行梳理。哨兵的等级越高，他在安抚过程中能吸收的能量也就越多。诺萨的精神海本来是灰蒙蒙的，在向导精神丝的修复重建下，逐渐恢复了原本的漂亮的颜色。苏七浅能够看到诺萨的精神海是金色的，像旭日初升的晨曦，暖色的光影充盈着整个浩瀚的精神海，让人一眼便觉温暖流连忘返。苏七浅退出了诺萨的精神海，一睁眼又看见诺萨双眼噙着泪花，他很疑惑：诺萨，你是还有哪里不舒服吗？不对劲啊，明明梳理的已经很完美了，污染物也基本都拔除了，不应该是这个样子。诺萨哽咽了一下，自从拯救孤儿院那一次后，就再也没有接受过他的安抚，何况这一次他还比较温柔，让他贫瘠又满目疮痍的精神海焕发了久未有过的勃勃生机。这种感觉只在他刚成为哨兵那一会儿才拥有过。本来还不信他流放到黑塔后心性发生了改变，来到此处听见大家对他的好评，反馈自己内心是极其否认的，可今天他不得不承认，他是真的改变了，起码他现在会认真对待自己的工作。可是对于苏七浅的改变，诺萨除了由衷的开心之外，更多的是心疼。心疼他肯定是遭遇了这些曲折的事情后才磨去了自己的棱角，好想哭。虽然之前的他确实有不少阴暗面，但他仍然有自己的本心和原则，虽然其他人看不见，但诺萨能看见。现在的他无疑比之前更好，更值得守护，他永远也不要再和他分开了。对不起，我诺萨不怎么会安慰人，嘴笨的想要说点关心的话出来，结果只能一直我个不停。诺萨憋红了脸，结结巴巴的样子令苏七浅有些想笑，这大傻春到底想说什么啊？诺萨，你怎么突然变结巴了？之前对我冷嘲热讽的时候嘴巴不挺顺溜吗？诺萨瞪大双眼，
此刻无比的懊悔之前因为心性高傲对他冷语相对。不，对不起，你不要生我气了，我当时只是什么？诺萨咬了咬下唇，索性一股脑的把心里话给吐了出来。我当时只是生气你救了我之后，为什么把我拉黑？为什么不停的回避我？为什么总是让我滚？为什么给了我希望后又一丁点机会都不舍得施舍，头也不回的去了黑塔，把我一个人留在那边？我只是单纯想来问问你，心里有没有过我？如果没有，我宁愿你那天不叫指挥官来救我。可是我现在想通了，以前都是我太幼稚，太小孩子气了，总想着去证明去求知你心底有我的一席之地。可今天的我已经不是以前的我了。苏七浅有些错愕地看着被诺萨握得紧紧的手，他的脸上全是真挚，没有一丝刻意的虚伪和讨好。于是他决定听他把话说完。相比于毫无意义的去佐证自己在你心里的位置，我现在更希望你能快乐的一直活下去。我只需要一直待在你身边，一直陪着你，只要有你在的地方，就算是第7区，这样也很幸福。所以我决定了，等我回到中央塔台，我就申请调到黑塔来任职。诺萨一口气说了一大堆，刚说完，之前那股没来由的勇气就像泄了气的皮球一般，瞬间蔫了吧唧的。他很害怕苏七浅又会拒绝他，他总是这样，总是拒绝自己为他做的一切。苏七浅自然是不能理解的，现在这种情况，如果是原主也不会理解。你在中央塔台的职业发展会比在第7区好上很多，没有必要这样拿自己的前途开玩笑。苏七浅的语气不但不重，他很理解，也对诺萨和原主之间的羁绊表示欣赏和同情。还是那句话，他不是原主，诺萨今日之前所做的一切，所说的一切都是出于对原主残存的情感，而不是他。虽然心里确实有点小落差，但苏七浅亦不想看见诺萨在这条不归路上越走越远。他很年轻，发展空间还很大，没必要在一棵已经死去的灵魂树上吊死。这是他能为原主，为诺萨做的最后一件事了。这份感情只能及时止损，到此为止了。你不用管我，我已经决定的事情不会再改变。诺萨跟个小屁孩一样，实际上脾气特别倔。苏七浅劝不动他，深深叹了口气，决定放一些狠话。诺萨，你为什么这么执着？若我对你有意，早在中央塔台就会修成正果，何必还来黑塔受罪呢？你走吧，这辈子都别来黑塔了。诺萨淡金色的眸子动了动，俊秀又年轻的脸上满是不解。喜欢一个人需要理由吗？你拒绝我，又不影响我对你执着。你小子怎么在这种事上脑子还转挺快呢？随便你吧，如果你仅仅是因为我对你的安抚而改变态度，诺萨，我只能说这样不是感情。现在的苏七浅始终是这段感情的局外人，他本身便是坚定地抱着这种想法的。可诺萨接下来的话却在他的意料之外。诺萨就跟似乎猜中了他的内心所想一般。不，你错了，我在中央塔台的时候就已经选择了你，虽然你有很多缺点，但没有关系，我到黑塔后对你的改变耳闻目染。你觉得我是因为你的安抚才抛下了偏见，可事实并非如此，你现在的所有改变都是基于你的本性还是善良的。我一直都很喜欢你，所以请你不要管我。诺萨深情告白后，又照例亲了亲心爱的向导小姐的手背，才依依不舍地离开了。下一位哨兵的安抚时间已经到了，他不能耽误苏七浅工作。望着诺萨再次衣角翻动，毅然决然离去的背影，苏七浅嘴巴微微动了动，却没有说出什么话来。只不过这一次，他的心境或许有了微妙的变化。苏七浅冷静了下来，尝试呼唤脑子里的系统。宝宝，你说原主真的是那种十恶不赦的人吗？我开始有点怀疑了。如果真是十恶不赦的人，诺萨也不会一路从第1区追到第7区，这么锲而不舍的追随吧？他会不会有些难言的苦衷，或者说是其他的隐情？宝宝系统沉思了一会儿，却没有选择说出实情。我接管原主的身体很匆忙，当时他的身体距离死亡时间已经过去了约4-5个小时，很多记忆都被损坏丢失了。苏七浅知道，心脏停跳后大脑氧功急剧下降的同时，脑神经细胞也会迅速因缺氧而相继死亡溶解。如果宿主有机会回到第1区，说不定可以求解这个问题。他们第1区都把我拉黑了，爱去不去，反正他觉得第7区也没什么不好的。接下来的安抚都很顺利的进行，苏七浅总算在加了1个小时的班后，完成了今天所有的工作量。正收拾准备下班时，他的手环上突然蹦出了一条消息：尊敬的苏七浅向导您好，我谨代表联邦向导工会向您致以真挚的问候。1年1度的高级向导峰会即将在6月底展开，鉴于您是一位 S 级向导，请务必准时赴会，汇报今年的工作心得。峰会地点暂定于第4区天堂岛水月山庄，峰会具体时间待拟定，确定后会以短信的形式通知您。祝您生活愉快，工作顺利。拜联邦向导工会。苏七浅一连读了2遍这份邀请函。联邦向导工会还有这个东西？宝宝，是呀，宿主，这个峰会只有高级向导才能去哦。苏七浅觉得好笑，我都被流放了，还能邀请我？我现在可是服刑人员。宝宝，
再怎么说，宿主您也是 S 级的向导，不对，已经是 S 加了。这个峰会 S 级以上的必须参加 ，A 级以下的就得看家世和实力了。服刑又怎么了？您完全够资格的。去参加这个峰会有什么好处？能给我钱吗？当然有好处了。工会每年都会在峰会上对 S 级以上的向导发放奖励金，很丰厚的哦。而且这也是你拓展人脉、认识新朋友的好机会。再不济也能出塔呼吸外面的新鲜空气。在塔台上班人都快闷死了，不只是苏七浅，系统也无聊。除了每天督促宿主缓慢的升级，就是睡觉。他也想去外面的世界看一看。宝宝，你说的很有道理，简直与我不谋而合。没错，他就是想去外面溜一溜。有其主必有其统。宿主，今晚上咱们还看那个全是腹肌男的狗血剧。咱天天看，你也不怕肾虚啊？系统好看，爱看，求你了，让我追完这部剧。要是男二真亲到了，女主我就睡不着了啊！苏七浅扶这个系统真是比他还好难色啊！与此同时，第一区联邦工会大楼70层主管办公室，一位打扮妖艳的男向导正一脸不悦地盯着对面正在工作的主管。叶主管，你真的要邀请那位还在服刑的苏向导吗？被唤作叶主管的女人并没有从电脑屏幕前移开视线，她棕色的卷发高高盘起，身着干练修身的工会制服，西装的裤管显得腿又长又高挑，黑边镜框下闪烁着一对聪慧敏秀的眼。她眼皮子抬也不抬，语气淡淡的：我已经给他发送了邀请函了。男向导留着长发，留着漂亮美甲的手指不满意地抠着眼前的茶杯，话语间埋怨之意尽显。他被判了那么多罪名，还邀请他来参加这种高级别的峰会，叶主管，对我们向导工会的名声怕是不太好吧？叶英听见他这话，总算有了点反应，但依然面无表情地敲着键盘。刘兰，你也是向导，这些话从别的人嘴里说出来也就罢了，但万万不该从你的嘴里说出来。他犯的错误再多，也不能掩盖他是 S 级向导的事实。工会不会歧视任何一位向导，哪怕是最低级的向导，对人类来说也有它的重要性。同理，哨兵也是。刘兰脸色白了白，叶主管这么坚持，他也不好再说话，只是清秀的脸上多了一丝阴郁。叶英向来公平公正，铁面无私，只不过自己对那位流放的苏向导确实没什么好印象。不过想来，黑塔那个疯子聚集的地方，也应该让他受了不少苦头了。想至此，刘兰的表情才稍稍好了一些。他神色微动，走出了叶英主管的房间，拿出手环点开了刘琳的通讯界面。我给你预留了这次向导峰会的参会名额。刘琳很快回复了，谢谢哥哥，爱你。刘琳不动声色地望着正在撸猫的柳瑶，他正在炫耀自己成为了此次峰会的特邀嘉宾。柳瑶虽然只是一位 A 级向导，但他的爷爷是个很厉害的人物，家族也很庞大，分散占据着权力层的上部，能为他拿到峰会的嘉宾名额自然是很轻松的。每年的向导峰会都是备受瞩目的，人们总是热衷于猜测哪位向导实力又提升了，哪位向导长得美丽，甚至许多哨兵也会慕名前来，企图能够博取到哪怕一位向导的青睐，同时也是各大家族结交联姻合作的重要平台之一。刘琳掩去眼底的不适，轻轻地抚了抚手中的橘猫精神体，橘猫舒服地发出咕噜咕噜的声音。诺萨完美地执行完此次任务后，就迅速被召回了中央塔台，乘坐超音速的军方飞舰从偏远的第7区赶回中央1区，也不过1天1晚的时间而已。诺萨辗转反侧，度过了难眠的一夜后，次日清晨便早早地去了中央塔台指挥官的办公室复命。燕北时，中央塔台任历3年的指挥官是一位能力非常出色的哨兵。其实中央塔台一共有2位指挥官，除了燕北时，另外一位就是 SS 级的向导云雀。云雀年岁略高，除了个别重大事项外，塔台的一般事务都交由燕北时负责管理。燕北时早已收到黑塔传讯过来的详细任务汇报，他对诺萨赞许地点了点头。诺萨，你的能力出众，相信以后你会有更大的上升空间。本次任务的额外佣金已经发放到你的个人账户，记得查收。燕北时身着中央塔台的白金相间的制服，优雅的坐姿和从容的举动，举手投足间流露着来自上流贵族家庭的熏陶与精心培养。诺萨知道指挥官一直都挺青睐挺看好他的，虽然也不乏有家里的原因。他沉默了一会儿，还是选择直接开口。指挥官，我想自愿调去黑塔任职，望批准。办公室内诡异的安静，厚重的书桌前，燕北时正拿起热气腾腾咖啡的手腕猛地一抖，溅出的滚烫液体洒落在燕北时的大腿上。燕北时的嘴角抽了抽。诺萨一看这还得了，赶紧上前想关心一下指挥官有没有烫伤。指挥官，你没事吧？结果一个没注意，抬手碰到燕北时想要放下杯子的手，哐当，刹那间整杯咖啡都被泼到了燕北时的身上。他从容矜持的面容似乎有一丝僵裂。啊，对不起指挥官，我不是故意的。
诺萨着急忙慌地从办公室的厕所内拿来一张毛巾，殷勤地给燕北石擦掉污渍。燕北石看了一眼那张毛巾，无奈地扶住了自己的额头，青筋暴跳。那是清洁工拿来擦马桶用的。诺萨一听，这居然是擦马桶的。他一向有洁癖，膝跳反射般嫌弃地把手里的毛巾扔了出去。好巧不巧，毛巾稳稳当当地挂在了燕北石那已经绷不住的俊脸上。啊，指挥官，你没事吧？燕北石再也忍受不住，咬牙切齿道：诺萨。他很难不怀疑诺萨是故意的。明明主动请缨去黑塔的人是他，怎么出完任务回来敢对他不满泄愤的？没事，我看是你没事吧，诺萨。诺萨一阵心虚，对燕北石道了好一会儿的歉，并等待燕北石重新去洗浴出来后，指挥官才说起了他的正事。你为什么要调职到黑塔去？诺萨，不要拿自己的前途开玩笑。你的天赋很高，在第一区会有更多的晋升空间。燕北石又反复确认了几遍诺萨的神情，看上去似乎并没有说谎的样子。诺萨表情坚定，话语间更是带着不容置疑的坚决。他向燕北石深深鞠了一躬。指挥官，您对我的栽培和重视我都看在眼里，记在心里，但我现下已经有了更重要的事情，如果我现在不去做，我可能会后悔一辈子，这是我的决定，与任何人都无关，由此带来的一切后果我自会承担，请您答应我的申请，谢谢。诺萨诚恳的表态令燕北石有些动容，但他实在想不到为何诺萨突然便要迫切地调去黑塔那个不怎么受待见的地方。燕北石探究的视线落在诺萨身上上下打量，似乎想要看出什么端倪来。诺萨，你主动申请调去黑塔这事，你的爷爷知道吗？一提到爷爷，诺萨的心里咯噔了一下。诺萨心虚地看了几眼燕北石，还是选择坦白：我爷爷他不知道。燕北石不再说话，表现出很为难的神色。诺萨急了，我家人肯定不允许我调去黑塔的，用脚趾头就能想到他们会多么激烈的反对了，我只能偷偷的。指挥官，您别跟我家里人说行吗？燕北石眸里思绪复杂，诺萨的家族最高话语权在他的爷爷诺允。诺萨作为家族小辈里天赋最高的孩子，从小就受到家族长辈的喜爱和垂怜，又是诺允唯一的儿子所出，可以说诺允完全是将诺萨当作诺家的未来接班人来精心培养的。提及诺允，那位年过60依然身体健朗的 SSS 加哨兵，虽然近年来实力开始严重下滑，但他一举之力缔造了整个家族的繁荣，使得诺家真正成为驻扎在第一区的根深叶茂的参天大树。只不过相较于柳家盘根多年的强悍实力，还是略逊一筹。燕北石喉结滚动，问出了一个匪夷所思的问题：柳瑶又来骚扰你了？诺萨摇摇头。别的向导骚扰你了？诺萨还是摇头。跟家里闹矛盾了？诺萨依旧摇头。燕北石想不出还有什么理由，只能暂时说道：你的调职申请我会考虑的，回去等通知吧。诺萨犹犹豫豫地走到了门口，又不放心地叮嘱燕北石一句：指挥官，您可千万别跟我家里人说啊，骗人是小狗。燕北石对他做了个挥手的动作，示意他赶紧退下。等诺萨离开后，燕北石思索了几秒，随后用修长的指节拨通了诺允的通讯端。此时此刻的第7区，天色浓得像泼了墨，乌云密布，是个阴郁的大风天。苏七浅结束了一天辛苦的工作，正裹紧了衣服往家里赶。呼啸的大风吹刮过耳畔，噼啪作响，也许下一秒就会雷雨齐下。阿舅！苏七浅的脸蛋被刮得生疼，搓了搓鼻子，难道这具身体也有鼻炎吗？恍惚间没有注意到前方施工的道路有个大坑，步子一空，身体很快坠了下去。他大惊，关键时刻一只强健的手臂揽过他的腰，化险为夷，将人轻松带了上来。沉沉的词音吹拂过耳垂，带着浓郁诱人的声调：向导小姐。苏七浅心下一惊，这声音一股子熟悉的味道。他往后微微仰头，与那双摄人心魄的琥珀色眸子四目相对。来人深黑色的头发和此刻的阴郁天气浓到不分彼此。在塔楼幽暗的禁闭室里，为了尽快办完事离开，他只是蜻蜓点水般目睹过他的容颜。此刻置身于光线更加充盈的室外，那张脸的权威性还是又给了他不小的震撼。该怎么去描述呢？寒潭沉心，眉眼冷峭，立体的脸廓精致又硬朗，身上的肌肉线条极为流畅，似乎总能从他身上窥到一点神秘和威压之气来。但眼前的哨兵同之前塔楼里那略显狼狈的模样来看，变化好像有些大。韩萧，苏七浅不确定地喊了他一句，随后发觉自己还被他揽在臂弯里。韩萧已经换上了黑塔哨兵的制服，龟严的衣裤将他衬得人模狗样，隐隐还可窥见那劲嗖的腰身。我还以为你已经忘记我了。韩萧垂眸，不动声色地制止了苏七浅想要推开他的动作。这几日朝思暮想的脸庞此刻就清晰呈现在自己的眼前，思绪翻飞至那刻骨铭心的一夜，他的一颦一笑似乎仍在致命地牵动着他的一呼一吸。镜花水月笼中期，云霄雾散现月明。真好，还以为
再也见不到你了呢。看来你恢复的不错。苏七浅的目光迅速扫过他的身体，几乎已看不出之前遍体鳞伤、暴力崩溃的状态了。谢谢你，向导小姐，我很想你。韩潇的嗓音是同领院一个类型的，都是沉沉的，磁性十足，只不过韩潇的要略微沙哑一些。韩潇，你要这样抱着我到什么时候？苏七浅盯着韩潇紧紧圈着自己的手臂，不满地质问。邵兵闻言神色微动，却没有要松手的意思，脸皮厚出天际。如果能，我想一直抱着。皮子痒了，又想关禁闭了。顶着苏七浅凛冽的眼刀，韩潇依依不舍地松开了向导小姐的腰。我送你回去。不用。苏七浅话音刚落，乌云密布的天空瞬间下起了倾盆大雨，一时间电闪雷鸣，风雨交加。韩潇意味深长地看了一眼矮矮的苏七浅，不由分说的直接搂起她，坐在自己健硕的左臂上。黑塔的占地面积极广，从这里赶回宿舍大楼还有着不少的距离，他的速度太慢了，会被雨淋成个落汤鸡。抱紧我。苏七浅看在恶劣天气的份上，有免费的代步工具，不用白不用，也就随着韩潇去了。不过他总算是亲身体会到了哨兵的速度有多可怕。两旁的建筑物和花圃树丛在以极快的速度后退，所有的事物都变成了模糊的影子，狂风不断在耳边脸庞呼啸而过，他不得不眯起了自己的眼睛。好快，令他想到了《暮光之城》里的吸血鬼爱德华和他的爱人贝拉尽情纵驰在光影斑驳的自由之绿里。雨滴滚落在韩潇的侧脸，一路滑至他耳垂后方飘逸的纹身上。这纹身似乎就是他的身体与生俱来的东西，与他的肌肤相融，已成为无法割舍的一部分。苏七浅意念微动，韩潇，你的精神体是什么？眨眼间，韩潇已经抱着他停留在了宿舍大楼的1楼大厅中。他的头发已经湿透，细碎的水珠挂在他浓密的睫毛、高挺的鼻梁以及性感的唇瓣边。他突然将脸凑低了一些，隔着微妙的距离在他的耳边呢喃：让我做你的专属哨兵，我就告诉你我的精神体是什么。韩潇，这不是你该对一个刚见过2次面的向导说出的话。男孩子要学会矜持，懂吗？贞洁是男人最好的嫁妆。苏七浅的小嘴跟抹了蜜一样，连珠炮似的对韩潇发起了难得规训，令他的脸色僵了又僵。这些话怎么自己从未听过呢？突然间，一只熟悉的白色小影子欢快地朝他移动过来，待他走近，才发现是有一段时间没见的爷爷。天，小可爱你怎么在这里？苏七浅从韩潇的身上麻溜地滑了下来，蹲下身子去接爷爷。萨摩耶不知道是淋了雨还是怎么的，背上的毛全打湿了，脚也脏脏的。他很聪明，怕自己弄脏苏七浅的衣服，没有往他身上扑，只是克制地停在了苏七浅的脚边。韩潇琥珀色的眸子居高临下的望着那双眼水润、委屈巴巴嗷呜叫唤的萨摩耶，眼底划过鄙夷之意。为了争宠，这些小动物还真是无所不用其极呢。你的主人呢？爷爷。苏七浅环顾四周，也未能发现白羽的身影。他怎么放任自己的精神体出去淋雨啊？小狗轻轻含了含苏七浅的小指，示意他跟自己走。苏七浅跟着小狗，韩潇也默不作声地跟了上去，想看看这只贱狗的主人到底想搞什么名堂。就在萨摩耶精神体感知到苏七浅的那一刻，前去接苏七浅下班的白羽就马不停蹄地赶回来了。家门口，3人1狗面面相觑，白羽的手里还握着伞，目光扫向立在苏七浅一旁冷意森森的韩潇，脸色略微难看。本来说下了暴雨，赶紧带着伞去接他下班，免得淋雨，结果他已经被别的男人给送回来了。不是，怎么又换了一个男人？之前那个呆头蛇呢？白羽目光不善地瞥了眼韩潇，故意忽略掉他，朝苏七浅露出了一个浅笑。我还说雨大了去接你呢，既然有人送你回来，我就放心了，没淋雨吧浅浅。白羽话里话外，俨然一副当家主母的态度。苏七浅自然听出了他话里的醋意，他眼睛看向正在脚边疯狂撒泼打滚的耶耶。萨摩耶内心活动，漂亮的向导小姐姐，快来撸我呀，撸我呀！这么美好的小狗身体摆在你面前，你难道不心动吗？嘤嘤嘤，这狗瘾又犯了怎么办？没有，白羽难为你有心了。白羽知道苏七浅还没有吃饭，温言细语道：浅浅，今晚有空，我给你做糖醋排骨好不好？苏七浅一听见好吃的，眼睛都亮了亮。不得不说，白羽的厨艺很符合他的胃口，正好自己想撸狗了。那就麻烦你了，白羽，为你做任何事都不会麻烦的。白羽目光终于扫及角落里的韩潇，刚展开的笑容瞬间消失。这个男的怎么死皮赖脸还不走？嘿嘿，浅浅，他是谁啊？苏七浅回头看了一眼浑身都淋透的韩潇，想到他刚才替自己遮住了大部分雨。韩潇，谢谢你送我回来，你赶快回去洗个热水澡，别着凉了。韩潇语气冷淡，脸色沉得吓人，这么着急赶我走，是想迫不及待的想和这只骚狗约会了吗？大哥你在说些什么？白羽，啧，好酸的酸精。
韩潇的视线直勾勾地盯着苏七浅的脸，向导小姐，原来你喜欢这一款吗？不待苏七浅回答，韩潇又言辞犀利地指向白羽。狗类哨兵的通病就是见到一个向导就会眼巴巴地跟丧家犬一样贴上去，仗着自己有可爱的外表，谄媚讨好，以此来博取向导小姐的喜爱和垂怜。骚狗，收起你那四散恶心的狗骚味，我仅送你一句话。韩潇放肆冷笑，以色示人者，能得几时好？白羽被他对到脸色发青，差点绷不住和善的表情，简直想要上前撕掉他这张烂嘴。可白羽很快冷静了下来，委屈巴巴地仰着狗狗眼对苏七浅告状：姐姐，你看他。韩潇，你别太过分了，怎么能骂别人是丧家犬呢？眼见心仪的向导小姐为自己说话，白羽眼睛噙着泪花，心底却在暗喜。他轻描淡写地扫了一眼韩潇，那目光里尽是嘲讽和得意。韩潇眸子动了动，这只骚狗在伪装，你看不出来吗？他一直在针对我，你难道看不出来吗？我亲爱的向导小姐，当然，如果你坚持为他说话，我不会再反驳你。韩潇说完这句话，明显情绪低落了几分。苏七浅内心，你们再纠缠下去，我是真绷不住这个人设了。他自然知道白羽在挑衅韩潇，作为江宫斗传奇剧目《甄嬛传》魔包浆的女人，她怎么会看不出来白羽在演戏？宝宝，现在知道大胖菊为什么要揣着明白装糊涂了吧？不过宿主，韩潇的实力深不可测，先哄着他，方便日后给咱们当血包嘻嘻嘻。苏七浅内心，你他妈是蚊子吗？嘻嘻嘻。韩潇，我只是心疼你淋了这么大的雨送我回家，怕你着凉感冒了，没有故意要支开你的意思。你也知道食堂的饭菜不合向导的味道，我叫白羽留下，只是他的厨艺很好，仅此而已。你不要误会，好吗？着凉感冒纯属屁话，哨兵体质强健，淋这点雨算个鸡毛。但能从他的嘴里说出来，韩潇却莫名的觉得暖心。其实他真的没有故意生气，只是讨厌他向着那只狗说话。韩潇冷峻的脸颜松了几分，随后他运转龙焰，将自己湿透的全身迅速烘干。那就让他做完饭赶紧滚。结果就是白羽在韩潇严厉的全程监督下做好了饭菜，就要被韩潇强制拎着离开向导小姐的豪宅。白羽气得咬牙切齿，奈何他打不过韩潇。韩潇的目光又落在了蜷缩在苏七浅怀里瑟瑟发抖的萨摩耶身上。苏七浅剜了他一眼，抱紧了萨摩耶。你把白羽放下来，我要再摸一会儿爷爷。韩潇一手拎着白羽，一手拎着嗷呜叫唤的萨摩耶，面无表情的劝诫苏七浅：别摸了，摸多了狗毛过敏。白羽没气的一口老痰吐韩潇身上：你他妈才过敏，你全家都过敏，违背向导意愿，你是会被关禁闭遭酷刑的。韩潇冷笑：都关这么多次了，我也不差这一次。要让他看苏七浅沉浸摸其他哨兵的精神体，他会嫉妒到发疯的。你早点休息。韩潇亲昵地握着向导小姐的手，闭着眼深情地亲了好一会儿，才拎着两个小鸡仔离开了。他没有的东西，别人也别想有。苏七浅神色复杂地目送韩潇和白羽离开，似乎在思索什么事情。突然，大门又被扣响了。浅浅是我，莉莉安。莉莉安进门后，照例寒暄了几句，随后挨着苏七浅坐在了沙发上。莉莉安认真地望着苏七浅：浅浅，你不会真的要考虑让韩潇作为护卫队的一员吧？苏七浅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不是，难道不能吗？莉莉安深吸了一口气：浅浅，作为你的朋友，我想劝你，最好不要选韩潇。苏七浅见莉莉安脸色郑重，也认真了起来：难道这其中还有什么隐情？莉莉安上下打量了一下身材娇小又性格温柔的苏七浅，韩潇不会是一个很听话的哨兵，他不好控制，或者说你掌控不了他，他对你来说不会是一个好的选择。莉莉安，你能告诉我韩潇的具体实力吗？苏七浅一直很好奇这个问题，他的资料全是空白。莉莉安不想隐瞒苏七浅，他真的挺喜欢这个大妹子的。韩潇，他的具体实力我们也不知道。韩潇被调来黑塔前的档案是一片空白，他很抗拒做精神力的检测，所以也没有去登记过具体信息，但他的实力毋庸置疑很强。黑羽看在他任务完成出色的情况下，也没有过多干预，他总是独来独往，没有人知道他的身世和过去。苏七浅百思不得其解：莉莉安，你说的这些和我不能选他有什么必然的联系吗？实力强不应该更好吗？莉莉安摇摇头：韩潇固然实力强，但是他此人心性狭隘，控制欲强，所有的向导无论选护卫队还是选专属哨兵，都不会喜欢占有欲强的哨兵。你懂我的意思吗？之前有个来做集体安抚的向导看上了他，想要带他走，多好的机会。那位向导仅仅收了5位专属哨兵，韩潇眼神都没给人家一个，那好歹也是位 A++ 级向导了。韩潇性格强势，不喜欢别人碰他的东西，所以你现在最好祈祷他对你没有心思。为什么？莉莉安望向苏七浅的眼神无比平静。你执意去塔楼救下了他，
到最后你又不要他，你觉得他会怎么办？苏七浅紧张颔首，会怎么办？他会发疯。苏七浅联想到今日韩潇的一举一动，其实他早就看出来韩潇和其他哨兵有些不同，猜测过他性格或许有些强势，但经莉莉安这么一补充，他突然觉得有些棘手了。毕竟爱争风吃醋的哨兵确实难管教。护卫队的5个名额本来已经初步确定了人选，如果韩潇真如莉莉安所说，那他岂不是想撸耶耶，想蹭领渊胸肌，想摸狼崽子，想看梁昭的带奶都不行了？天哪，这跟做尼姑有什么区别啊？是要强制给他精神阉割啊？必须不行。看见苏七浅眉头紧锁满面愁容的样子，莉莉安做出了一个诡异的表情，凑近到他的眼前不确定地问道：浅浅，他该不会已经来找你了吧？苏七浅扶着脸，生无可恋。如果我说是呢？莉莉安倒吸一口凉气，又蠕动着退后了几步。浅浅，你真是勇士，女人中的女人，雌鹰般的雌鹰。他有跟你说什么吗？要做你护卫队的一员？不，他说他想做我的专属哨兵。莉莉安双手竖起大拇指，对苏七浅比了个赞，恭喜你，浅浅，你的后宫以后要鸡飞狗跳了。苏七浅思索了一会儿，问出一个弱智问题：如果不让韩潇进护卫队，他会去殴打我的护卫队哨兵吗？莉莉安诡异地沉默了一会儿，随后说出了一个最可能的结果：他会把所有护卫队哨兵打死，然后继续申请成为你的专属哨兵。莉莉安双手叉腰，我可不是信口雌黄，之前有个他的室友喝多了，睡了他的床，他直接连人带床一起掀了，又把他室友挂树上倒吊着晾了一晚上醒酒。鉴于差评太多，攻击性太强，黑羽只能给他单独安排宿舍了。苏七浅越听脸越黑，不是，这他妈是给自己收了一个华妃进来啊！他不能理解，领约也打不过韩潇吗？感觉领约梁昭他们都挺强的，不可能一起都打不过韩潇吧？莉莉安似乎是猜透了他的小心思，死了这条心吧。虽然我们不知道韩潇具体有多强，但他一个人打他们几个是完全没问题的。苏七浅的脸也是终于绷不住开裂了，他也来了脾气，是我要他，不是他要我，我还不信拿捏不了一个哨兵了。苏七浅同时在脑海里控诉系统，你看看你给我找的什么烂摊子，宝宝倔强，这可是我专门给你找的隐藏大宝贝，你以后就知道有多爽了。真是狗咬吕洞宾，不识好人心。不过浅浅，你毕竟是向导，他要是吃定你了，说不定比谁都听话。韩潇实力强劲，能驯服他对你只有好处。莉莉安鼓励了一番苏七浅后就离开了。苏七浅看着自己申请表上的5个名额，默不作声的填了几个名字上去。莉莉安的宿舍就在下一层，和另外一个女哨兵同住，只不过她刚出电梯就看到光洁的走廊上靠墙倚着一具高大的身影，几乎都不用看脸，那人身上传过来的冷意和威压就让莉莉安顿感不善。韩潇抱着手臂，默不作声地看着莉莉安，像是蛰伏在黑暗中等待将猎物一击毙命的猛兽。你对我的向导说了什么？莉莉安脸色煞白，她怎么这么快就知道了？韩潇同莉莉安有些过节，因为莉莉安口中所说的那位被倒吊起来的哨兵就是他的哥哥。两人的父母是挣扎在第7区贫民窟的普通人，父母早逝后，哥哥先觉醒成为了哨兵，遂进入黑塔工作养活自己的妹妹，直到莉莉安也在18岁那年觉醒成为哨兵。两人自幼生长在第7区，自然而然都进入了黑塔工作。其实第7区相较于除了前3区以外的其他区，发展经济规模也差不了多少，只是第7区属于人类领地的边界地带，受到污染体攻击的威胁更大，天气也比较阴郁，好些人就不愿意来此定居。莉莉安与哥哥自小相依为命，自然是更加袒护自己哥哥的。韩潇前脚刚离开苏七浅的宿舍，莉莉安后脚就进去找他。韩潇很难不怀疑这个女人会讲他的坏话。莉莉安正了脸色，她身正不怕影子斜，自己只是叙述了客观事实而已。和你有关系吗？韩潇琥珀色的瞳孔瞬间立为树瞳，他的眼里已没了面对向导小姐时的平静温柔，此刻早已是阴翳密布，骇人冰冷。莉莉安强装镇定，其实心里面已经做好了被韩潇暴揍一顿的准备。她很聪明，或许早已猜到自己刚才去向导小姐家告了她的状。韩潇静静盯着莉莉安略微发抖的肩膀，略带沙哑的词音犹如魔鬼一语，他对莉莉安发出最后通牒：离他远点，不然我真会杀了你。被受到威胁的可不止莉莉安，还有白羽。冰灰色系的卧室里，白羽和床上毛被烧秃的萨摩耶大眼瞪小眼。萨摩耶面对镜子里自己光秃秃的身体，嗷呜叫唤的令人心疼。白羽此刻眼里满是憎恨，他又恢复了一贯冰冷的表情，怨毒的目光全是对罪魁祸首咬牙切齿的痛恨。韩潇用龙焰烧光了自己精神体蓬松的毛发，他一定是嫉妒自己的精神体深受向导小姐的喜爱。可他知道精神体回到石海后休养一会儿，毛就会重新长出来，所以韩潇这么做单纯只是为了泄愤。韩潇，白羽下颌紧绷，他仗着自己实力强劲，就想把他强行从向导小姐的身边挤下来吗？做梦！突然间白羽又笑了起来，只不过这笑容十分冰冷和瘆人。
他可是进修过优秀少夫课程的兵，韩萧那种疯批顺直男可不是自己的对手。那就各凭本事，看谁能最先获得向导小姐的芳心了。时间很快来到了周四，今天是这周的最后一个工作日。苏七浅要在周末前将护卫队的名单发送给莉莉安，这是最后的截止期限。因为下周可能就会涉及到外出任务了，所以这段时间以来，苏七浅都没有松懈，一有时间就去训练室锻炼体能和精神力。他现在已经可以控制自己的精神力，击碎玻璃杯、窗户等小物件。随着精神等级的提升，自己的攻击力也会越来越强。只不过他现在并不打算暴露自己的精神力能跟哨兵一样具有攻击性的秘密，因为别的向导都不能够做到，他需要韬光养晦。除此之外，向导训练室配备的各式武器，他也一一尝试着去使用和熟练，以便挑选出适合自己作战时使用的武器。这个世界的科技要比他原来的世界更为发达，相对的，武器也更为先进和精巧。他目前适应的最为熟练的是光子裂变枪和暗物质伸缩鞭，这两种武器灵活小巧，很适合他。到了下午的工作时间，苏七浅正思量着打算今晚问问几位意向哨兵的意愿，如果他们愿意，就直接把护卫队的人选名单提交上去了。前面几位都是 S 级 A 级的哨兵，安抚起来并不费力，苏七浅为了安全起见，还是都给他们戴上了电击项圈。只不过这些哨兵在安抚过程中总是想方设法的想要和他多一些肢体接触，于是苏七浅就不动声色的调高电击项圈的电压，吃痛他们就会老实一些，但是很帅又听话的哨兵他或许会考虑牵牵手之类的。忙活了一下午，终于等到了最后一位。苏七浅正在读着电脑上的档案信息，门就被叩响了。其实在预约时间内他是可以直接扫红魔进来的，可显然来人为了显得更礼貌，选择先敲门。请进。苏七浅话语刚落，伊斯特就立刻推门而入。他进门的一瞬间，一股浓郁的海洋气息扑面而来。苏七浅对这位副指挥官有些印象，好像精神体是什么章鱼来着。据说章鱼有9个大脑，很聪明的。向导小姐，下午好。伊斯特朝苏七浅礼貌的寒暄，苏七浅让他先坐沙发上等一下。上一个哨兵的安抚记录还没有上传。伊斯特认真地坐在沙发上看苏七浅工作，自从入职开会那天见过面，已经很久没有单独见过他了。他被黑羽外派去了一个沙漠驻扎区，那个偏远地段最近有许多在野党的成员混迹，必须拔根清除掉这些威胁分子，所以就移去了接近半个月才回来。原来还真有黑头发黑眼睛的向导，挺少见的。苏七浅快速敲完键盘，拿着项圈走到了伊斯特的身前。需要您配合戴上这个。好。伊斯特很快戴上了金属制的项圈，苏七浅拿出仪器照例检测了一下他的暴动值，88，还行。只要上了90就得戴之咬切。伊斯特蓝发蓝眸，皮肤又特别白，苏七浅还没怎么遇到过海洋生物精神体的哨兵，对他略微有些好奇。海洋精神体的哨兵会不会在海里的时候更厉害？烤章鱼组好像挺美味的。苏七浅天马行空的想着。向导小姐，我的脸上有东西吗？伊斯特轻言出声。苏七浅已经这样盯着他看了1分多钟了。本来他挺高兴苏七浅能够这样看他，但似乎向导小姐的眼里不是对美色的欣赏，而是对食物的渴望。苏七浅拉回了思绪，没什么，我们开始吧。话音刚落，苏七浅粗粗的精神丝就从额间倾泻而出，顺着他的引导进入了伊斯特的精神海。伊斯特的精神海是一片无边无际的蓝色，其中夹杂着不少黑点和污垢，有些黏在他的精神网上难以分开。苏七浅的精神丝强悍地把那些赖着不走的污染物从伊斯特的精神网中剥离开来，并同时修复他有些混乱打结的部分。伊斯特清秀的脸颜上双眸微闭，表情似乎有些愉悦，他已经很久没有这么彻底地被安抚过了。如沐春风，如遇夏雨，他甚至能够清晰地感觉到自己的蓝色精神丝正依依不舍地卷着向导小姐的精神丝，企图挽留她多在此地停留一刻。伊斯特，你的精神海颜色很漂亮。苏七浅收回了自己的精神力，顺道夸赞一下。听话的哨兵他一般都不会反感，而且伊斯特还挺帅的，特别养眼，身上的气味也淡淡的，挺好闻。他的哨兵素不像有些食肉动物精神体的哨兵那么浓郁。伊斯特有些失落，向导小姐在安抚的时候并没有牵他的手，于是他试探性的问道：可以牵一会儿手吗，向导小姐？刚安抚完的哨兵基本都对向导或多或少存在依恋，看在伊斯特还比较乖巧的份上，苏七浅拉了一会儿他的手。有些凉。苏七浅望着他那头似大海般翠蓝的头发，好奇地问：伊斯特，我没记错的话，你的精神体是蓝环章鱼？伊斯特点点头，向导小姐要看看吗？伊斯特说话像轻柔的海风，荡漾在别人的心头，引起阵阵涟漪。苏七浅表示很为难，蓝环章鱼可是有剧毒的癌，这个不是有毒吗？伊斯特并不放弃，放心，我不会让他碰到你。苏七浅只在网上见过蓝环章鱼的样子，据说颜色特别鲜艳好看，也是有点子好奇的。那我就看几眼。
伊斯特放出了自己的精神体，那是一只通体透亮的章鱼，它的全身满布鲜艳的彩虹蓝色环纹，还发着点点宝石般的清透蓝光。它轻盈地漂浮在空气中，灵活游动，仿若已置身于浩瀚的海洋中。虽然和网上看见的照片有些出入，但这只章鱼精神体毋庸置疑很漂亮，还会发光。因为有毒，苏七浅就没有摸它。精神体很听主人的话，围着苏七浅慢慢转圈圈的游。伊斯特眼帘微垂，嘴角挂着浅笑。伊斯特，你的精神体触手断了也能再生吗？伊斯特抬起头，不懂向导小姐为什么突然问出这个问题来。自然是可以的。伊斯特的精神体显然很兴奋，在空中卷起触手给苏七浅吹泡泡，甚至模拟各种不同的动物形状。苏七浅没见过章鱼还能吹泡泡，有些新奇。伊斯特，你的精神体真灵活。伊斯特眸色微动，向导小姐，触手的作用有很多，不只是这个。如果有机会，你可以试一试。后面这句话伊斯特并没有说出口。苏七浅怎么感觉这句话怪怪的？伊斯特，如果没事的话，我先下班了。你的精神体很可爱。伊斯特点点头，对苏七浅露出了一个无害的笑容。谢谢你，向导小姐。伊斯特礼貌地行了一个哨兵礼后，就退出了安抚室。好想让向导小姐摸摸自己的精神体，这样就可以为她解毒了。今晚是确定护卫队人选的时刻，苏七浅已提前给几位意向对象发送了通知短信，在办公大楼预定了一个会议室，让他们今晚8点半准时到场进行面试。为了以防万一，还把莉莉安给叫上了。等他踩点到会议室时，发现那几个呆子早就做得规规矩矩了，一个个好像还精心打扮的骚里骚气，红毛黑毛白毛黄毛，跟特么高质量男模选秀现场一样。除了他邀请的几位，居然还有其他不速之客。向导小姐，晚上好。浅浅，骚狗，一群装货。不是，什么情况？怎么都不穿衣服呢？只见宽敞的会议室圆桌上，一群头发颜色各异的哨兵各自摆弄着自认为最帅气的姿势，极尽风骚，企图吸引眼前这位美丽动人的向导小姐的注意。最为关键的是，为了更好地展示自己性感健壮的身材，他们都裸着上半身，推门进入，一股浓郁的男性荷尔蒙气息扑面而来。苏七浅只感觉自己仿佛置身于女尊小说的世界中。莉莉安看见这集体发情的一幕，脸都快开裂了。不是，这群骚包疯狗能不能不要丢他们哨兵的脸啊？苏七浅和莉莉安先后入座正前方的旋转椅，目光不自觉地落在他们那喧宾夺主的8块腹肌和优雅人鱼线上。这火辣的一幕与灰冷色调的会议室真是格格不入。视线环顾一周，发现除了自己邀请的几人外，伊斯特居然也来了，还有那个死黄毛，外加2个他不认识的生面孔。不是，白羽你怎么还带着可爱的狗狗项圈？待苏七浅入座后，众哨兵也安静了下来，一道道期待的目光落在他的身上。苏七浅望着那2个长相出众、气质高挑的生面孔，发现2人居然长得一模一样。这是孪生兄弟吗？自己没有邀请他吗？见苏七浅露出疑惑的表情，莉莉安连忙小声开口解释道：浅浅，这是我给你推荐的2个哨兵，实力强劲，身材巨棒，性格温柔，还是双生子哦，怎么样怎么样？夹心饼干，哎嘿嘿，莉莉安美滋滋地想着，她觉得是个向导都不会拒绝的。双生子之间有心灵感应，和其中一个互动，另外一个也会有感觉。至于莉莉安是怎么知道的，因为双生子和他的哥哥是一个小队的队员，本着要让自己的大妹子吃得最好最香，莉莉安可谓是煞费苦心。其实还有一点点小私心，就是想恶心一下该死的韩潇。双生子礼貌地起身向苏七浅行了个标准的哨兵礼，温润如玉的嗓音像羊之玉。苏向导好，我是哥哥无忌。苏向导好，我是弟弟无伴。此举一出，其余的内定哨兵脸色难看的要死，怎么还有走后门的傻逼？白羽最先出言讥讽，莉莉安哨兵不愧是浅浅最得力的生活助理，连这种事情都要亲力亲为，真是劳苦功高啊。梁昭紧随其后，嘴角噙着冷笑，没实力的垃圾就只能靠走后门来恶心人了。其余哨兵虽没有再开口，但脸上的表情都写得明明白白，对这种关系户都是充满了厌恶与不屑。韩潇坐在最靠近苏七浅的位置，别问其他人为什么不坐，因为打不过他。韩潇是为数不多还穿着衣服的哨兵，对他来说实力已经证明了一切，他才不屑于用身体去勾引向导小姐，自然的对其他竞争者眼底全是鄙夷和轻蔑。一群就知道出卖身体的花柳货色。双生子自然知道众人内心愤愤不平，因为此举对他们来说确实不公平，很多向导小姐都喜欢双生子，万一他俩就成功入了苏七浅的眼，名额就直接少了2个了，简直可恶。苏七浅对于这对双生子没什么太大的波动，他更倾向于选择相处更为熟悉的哨兵。于是苏七浅作为主持人开始发言。各位晚上好，首先我对你们的积极性给予表扬，今晚的护卫队人选面试即将开始，我暂且将面试分为以下3个阶段。第一阶段，我需要测测你们的精神力等级和体能。第二阶段，
你们各自将有3分钟的发言时间来表述自己的优点和竞争力。第3阶段，我会和莉莉安轮流随机提问，最后根据你们的综合表现，选择5位合适的哨兵入选护卫队，从左往右，依次按顺序来，先开始第1轮考核。说罢，莉莉安从旁边的器材室拿来了一系列复杂的仪器和训练装置。苏七浅坐在主座上，拿着笔记本准备一一记录。第一个是白羽 SS 级，第二个是领渊 SSS 级，接下来的哨兵几乎都是 SSS 级，双生子只有 SS 级。终于到了最后一位，韩潇。莉莉安有些发怵，好像这人从来都抗拒检测精神力来着，说什么要隐藏实力。韩潇盯着那台精神力检测仪，容颜下浮起一丝犹豫，如果真的检测了，他的秘密就会暴露了。他不怕暴露秘密，只是怕秘密暴露后苏七浅会因此讨厌他，会抛弃他。莉莉安有些为难地看向苏七浅，苏七浅自然是知道这件事的，他朝韩潇温柔一笑，没事的，他不想检测就算了，我相信他。此话一出，不只是韩潇，在座的其余哨兵跟受了什么天大的打击一样，揭露出了不可置信的震撼表情。不是，他凭什么？他凭什么就能得到向导小姐如此的信任啊？就凭他长得帅，就凭他实力强，就凭他。顶着众人幽怨嫉妒的目光，韩潇的俊颜上先是露出一丝错愕，随后他目光怔怔地看了苏七浅好一会儿后，才反应过来苏七浅说了什么。前所未有的喜悦从心底涌上，将他牢牢包裹，一种从未有过的悸动牵引着他的心跳愈发强烈，搏动到他的胸骨都在隐隐作痛。韩潇一贯嘴毒的舌却变得笨拙起来，他紧紧抿着嘴唇，看向苏七浅的目光已经软到一塌糊涂。他已经想好了，如果自己没能选上，就把这些人全部都打死。不对，他一定会选上的，他要一辈子黏着他。在韩潇看不见的角落里，苏七浅嘴角勾起了一个微不可察的笑，那是意料之中和胜券在握的笑。双生子目睹这一幕，吴基和吴半默默对视一眼。本来到这里之前还有一丝担忧，毕竟这位向导的风评既往都很糟糕，虽然来黑塔后有所改观，但总归是想亲眼见证的。可是他居然如此信任这位哨兵，还这么温柔。哥哥吴基的眸子闪了闪，弟弟吴半则已经开始在心底给哥哥表明自己很喜欢这位向导。她很漂亮，我很喜欢她。你喜欢她不一定看得上你。吴基给自己的弟弟浇了一盆冷水。等精神力检测后，就是体能考核。莉莉安拿出各种各样专门针对高级哨兵的训练仪器，先要臂力考核，负重选择5000斤，达标是负重抬举500次。紧接着是腰腹力量考核，要仅以双足和小腿悬空支撑自己全身，同时转动铁质呼啦圈500圈达标。最后是耐力考核，在时速达100千米每小时的跑步机上坚持半个小时即可，3个人为一组，同时考核以便节约时间。为了博取向导小姐的欢心，众狗狗那可是卯足了劲在表现，甚至在规定时间内超额完成任务。废话，细狗才达不了标。苏七浅的目光在汗如雨下的考核成员间来回流连，天，这腰和腿都快跑出残影来了，哨兵的体质真是有够变态的。竟然不知道狼环的锁骨这么好看，伊斯特看起来这么清秀的脸，居然身材这么有料，真是深藏不露。当然，还是梁昭和领渊的胸肌最大了。宝宝，领渊宝宝最合朕心。眼见苏七浅的视线在这些光膀子男人间流连忘返，韩潇的脸色略微有些难看。有这么好看吗？一直看，怎么突然有点后悔穿的有点多了？体能考核很快结束，全员达标，苏七浅有些难以抉择了，决定听听他们怎么推荐自己。苏七浅拍拍手，各位表现都不错，那我们进入第2轮考核，每人3分钟叙述自己的优点是什么。你跟同行相比有什么核心竞争力？从白羽开始。众人的目光落在了白羽身上，白羽眉眼弯弯，笑得和煦可亲。浅浅，我性格温柔，会做很多美食和甜点，你选了我，天天都能撸到爷爷。我虽然现在等级不是很高，但我是一个顾家贤惠的男人。要不是知道他私下是什么样子，这些哨兵还真可能被白羽的表象蒙骗了。见狗就是骚，就知道用可爱的精神体去诱惑向导，一点脸都不要了。苏七浅朝白羽微笑点头，在本子上记下了贤惠2字，随后示意下一位狼环发表讲话。狼环思索了一会儿，向导小姐，狼崽子也很好摸的，而且我很体贴，会把你的需求放在第1位。接下来众人都连续发言，极尽可能的发掘自己还有哪些优点。领渊老师木讷，我会一直守护在你的身边，无论你去啊，我都会追随你，直到我生命终结的那一天。修，向导小姐，我知道您对我的印象比较差，但我已经深刻认识到了自己的错误，不应该以偏见度人，我希望您能给我一个改过自新的机会。直到轮到梁昭这头骚蛇，画风开始变得不对劲起来。我的实力很强，死在我手里的高阶变异体至少上千只，贡献度也很高，如果你能选择我，我的钱都是你的，而且我能坚持很久。说罢，梁昭朝苏七浅露出了一个意味深长的笑容。
苏七浅对梁昭的直接猝不及防，耳根子也莫名红了一些。不是，他怎么就已经联想到这个地方去了？这是选护卫队，不是选妃啊喂！其他哨兵见苏七浅耳根飘红，纷纷将怨毒的目光投向梁昭，随后也不甘示弱道：“我可以坚持1个小时，你算他妈个球！细狗滚一边去！1个小时也配叫真男人？选我能大战300回合！”看着画风逐渐跑歪、唇枪舌战的面试现场，苏七浅的脸已经绷不住了。你们给我闭嘴！一声怒喝，激烈争辩的众狗狗停止了狗吠，安静地坐回了原位，只是他们的表情和眼神很明都意犹未尽。好不容易有个表现的机会，苏七浅不想再继续这个话题，于是赶紧宣布进入第3轮提问考核。这一关主要考察他们的思想品德和个人觉悟。苏七浅心累，让莉莉安先挨个提问。莉莉安从韩潇开始提问：“请问您会主动扶老奶奶过马路吗？”韩潇冷笑：“你看我像吗？”其实大部分哨兵对普通人几乎无感，他们暴动会伤害到普通人，大家也对他们敬而远之。莉莉安鄙视地看了他一眼，决定针对他本人重新问一个问题：如果有其他哨兵想要竞争你的向导，你会怎么办？韩潇目光狠厉，语气冰冷，当然是来一个杀一个了。莉莉安更加鄙视，给韩潇打了个低分。错误回答，其余哨兵不要效仿。问完韩潇，莉莉安继续对伊斯特提问：女生生气会有什么表现？伊斯特不解，为什么问题到他这里就变得这么难了？他也没有谈过女友，也不知道啊。会不开心，会哭。白宇矢口否认：你错了，呆子。女生生气的表现是说反话，身体变得极度僵硬，行走速度大幅加快，还会故意装聋听不见你说话。白宇回答正确。莉莉安肯定了白宇的回答，伊斯特的脸上满是疑惑和震惊。女生生气会变成僵直类的变异体。接下来轮到领渊，因为前面的考核每个人都大差不差，只能看着最后一项考核能不能拉开差距了。问题：会因向导对其他护卫队队员的互动而感到吃醋吗？领渊对这个问题沉默了许久，不想说出那违心的答案。不可否认，我心里肯定会感到难受，但这并不妨碍我喜欢你，想要留在你身边的心。满分回答。最后轮到梁昭，向导小姐来月经了，你该怎么办？梁昭顿了顿，这个问题好像还有一点麻烦，自己之前从来没怎么接触过女人，也不像白宇那样进修过优秀少妇的课程。不过这也难不倒他，没吃过猪肉，总见过猪跑，之前入塔的培训课也略微听了一点。当然是专心照顾他，陪伴他，安抚他的情绪，帮他缓解痛苦。苏七浅对这个回答还算满意。最后，苏七浅向所有人提出了最后一个问题：你们为什么想要成为我的护卫哨兵？仅仅是想要我给你们安抚更方便吗？白宇率先发言：我想留在你身边，是因为我觉得你很特别，我想要了解你更多。如果有其他的心思，那也不能放在明面上说。赎罪。领渊，在我表白的那一天，我就已经对你交心了。众狗，什么表白？这呆头蛇什么时候都已经表过白了？这其中当属白宇和韩潇的脸色最为难看。白宇心想，这蠢蛇看起来老老实实的，没想到还是个玩阴的，居然都悄悄给向导小姐表白了，贱货。韩潇扫向领渊的目光无比冰冷和不善，却也锁定了目标。原来这群人里，威胁最大的是你这条狗长虫啊！哼，可以考虑把它烧成蛇干了。轮到韩潇开口，韩潇不屑一顾：我留在你身边，不需要什么理由。最后轮到双生子发言，无极眨了眨清秀的眼瞳。来此之前，本来还有一丝不确定，但我现在决定了，你是值得托付的人。吴半应当是默认了哥哥的说法，只是一直眼巴巴地望着苏七浅。苏七浅，怎么就叫托付了？目前来看，大家互相之间只是类似于战友的关系吧。莉莉安朝苏七浅递来一个眼神，护卫队和普通哨兵是不一样的，相当于实习期，能不能转正就得看个人造化了。至此，所有的面试环节全部结束，苏七浅没有选择当面宣布结果，而是叫众人回去慢慢等消息。没有选上的哨兵也不要灰心，感谢你们的积极参与，今晚辛苦你们了，早点回去休息吧各位。苏七浅寒暄几句结束了会议，等所有哨兵都一一离席后，他才和莉莉安一同返回宿舍。出大楼后才发现夜色已经很浓了，苏七浅和莉莉安并肩走着，却比莉莉安矮了整整一个头。莉莉安忍不住八卦：浅浅，你已经决定好人选了对吗？苏七浅点点头，莉莉安没有追问下去，那是她的隐私。苏七浅羡慕地欣赏着莉莉安强壮的肌肉，好奇地问：安安，你以后也会绑定自己的专属向导吧？莉莉安哈哈一笑：我等级还比较低，那些男向导估计是看不上我的。苏七浅知道哨兵和哨兵是没有结果的，只能祝愿莉莉安早日有机会争取到自己心仪的向导，因为绝大部分哨兵都是没有机会绑定一个专属向导的。莉莉安是一位心思单纯的女生，苏七浅希望她能活很久。安安，你若是有困难，可以来找我。真的？
咱大妹子心就是善。但先说，钱我性取向正常哈，你就不要对我有想法了，咱们只能做朋友。说起这个，韩潇之前暴动的时候，黑塔也为他找了一位 SS 级的高级别男性向导，但韩潇死活不让这位向导进入自己的精神图景完成绑定。难道说是韩潇不喜欢男人才拒绝了这位向导？还真佩服他的毅力。回到家里洗漱完后，已经是半夜了。苏七钱打开自己的黑塔工作账号，点击了护卫队申请指令一栏，在申请表格上分别输入了5位哨兵的名字和黑塔工作 ID， 依次是韩潇领渊白羽良招狼环。因为最少5位，他本来只想选前3位的，想了想，只能把后2位勉强熟悉顺眼的先暂时加进来。输入完毕后，苏七钱点击了提交，上传至黑塔高层审核。完成这一切后，苏七钱躺在柔软的大床上准备入睡，可脑子里思绪却很多，想来想去睡不着。为什么韩潇如此抗拒做精神力检测？他的精神体到底是什么？下周会去哪里出任务？1个月后的向导峰会请假会扣他工资吗？苏七钱想得越来越多，终于昏昏沉沉地睡了过去。第1区青山院诺家大宅。诺家大宅山清水秀，亭阁交错，雅致别境，暮色漫过黛瓦，树影借着月光在青石院内摇曳生姿。此刻的主人院里仍旧灯火通明，未有就寝之意。一个仆人模样的哨兵走上前来，看了一眼还在挑灯批阅公文的老爷诺允，欲言又止。诺允没有抬头，略带沧桑的声线有些疲惫。他还是要闹绝食？八角点点头，等待诺允的下一步指示。诺允的语气陡然冷了起来，将手掌重重地拍在檀木桌上。他个半月1月，就算是哨兵，我倒要看他能闹脾气多久。八角无奈叹气，小少爷把自己关在房间里，不吃不喝就算了，也不出来跟人交流，我很担心他的精神状态。毕竟从小要什么有什么，让他进入中央塔台工作，也是为了他的前途着想。诺允冷哼一声，若是由着他胡闹调去第7区那个吃人的地方，精神状态有问题的就是我了。想不通，放着好好的第1区中央塔台不带，突然抽风就死活要去黑塔，那第7区挨着边境，又危险又艰苦。诺允将诺萨放到中央塔台历练，就是为了以后让他接管家族事业的，真要出了什么闪失，诺允就该一口老血吐死了。八角知道诺允也是个脾气极其倔强的老头，只好默默地退了出去，也不知道这场闹剧要持续多久。待八角退出去后，诺允盯着空气看了许久，随后他拨通了一个电话，去查查看他到黑塔做任务都见了些什么人。事出反常必有妖，诺允是鬼精的老头，他得先弄清楚诺萨执意要去黑塔的动机。与此同时，诺萨正目光空洞地瘫在自己豪华卧室内的羊毛地毯上，表情麻木，状态憔悴不已。自从自己提出要调去黑塔的申请后，当天晚上就被爷爷命令速回一趟宅子，结果就是2人因此事爆发了激烈的争吵，诺允倔，诺萨更倔。于是一气之下，诺允将诺萨关在自己卧室里反省，什么时候想明白了，什么时候再出来。诺萨气不过，开始闹绝食，谁来也不见，是要和诺允一争高下。诺允还将他的手环没收，诺萨因此与外界断了联系。诺萨想起自己在黑塔对苏七浅信誓旦旦的承诺，现在自己却被囚禁在这方寸之地，他一定以为自己又是骗他的，他肯定更讨厌自己，更生自己的气了。诺萨越想越绝望，晶莹的泪水浸湿眼眶，身体仿佛脱了骨的皮。好想他，想到心痛。西北部无人区，沙漠之域，这个世界的绝大部分人类都生活在7大区的坚固围墙之中，对所有人而言，高墙之外便是危险。这些地区统称为无人区，基本都是污染体和变异哨兵的游荡领域，危险重重。除了外出做任务的哨兵和向导之外，几乎不会有普通人的存在。塔台会检测无人区里的异常情况，定期外派哨兵和向导前去清理高阶或者蔓延速度过快、危险性较大的污染体，也会视情况在一些关卡地点驻扎哨兵侦测台，一有异动及时上报塔台。危险程度低的情况，外区塔台可直接下令作战，遇到危急居民或高阶变异体等重大情况，必须第一时间上报中央塔台做出决策，选择是否增援或执行其他作战方案。西北部的无人区是大片大片的黄沙之域，连绵起伏一望无际的沙丘构建了这块版图的全部风貌，贫瘠的资源和恶劣的生存环境令人望而生畏。漫天黄沙卷起尘土四溅，灼热的日光细碎的沙粒如幽灵般神出鬼没的污染体，干涸的河床飘散的风滚草和沙棘，组成了一幅炙热干燥的画。谁能想到黄沙之下亦有暗流，一座由量子模拟器镜面折射而出的虚拟沙丘隐匿在这荒无人烟之地，与周围的环境完美融为了一体，像一座被遗落的孤城。烈阳的烘烤下，几名身着隔热材质服饰、全副武装的高大哨兵正踩着细软的沙土荷枪实弹的行进，他们用纱巾捂着口鼻，只露出一对目光凶悍的眼。为首的队长通过定位器确定了方向，
停留在这座被折射而出的虚拟沙丘旁，向组织发送了请求进入的指令。一道红光自上而下扫描比对了队长的身份信息后，冰冷的机械音响起，请求指令通过，验证成功。话音未落，一道完美模拟沙土颜色的大门瞬间向两侧平移开来，露出里面隐藏的管形通道。随着小队成员的进入，圆柱形的通道自动感应亮起了一圈圈蓝色的照明灯，特殊材质的皮靴踩在钢制的地板上噔噔作响。为首的队长乘坐升降梯径直降落在了地下22层，准备向领袖复命。机械风的房间内装饰十分单调，除了弧形的办公桌和合金以外，就只剩下一列堆放资料的玻璃柜。队长的头和脸都被厚厚的纱巾所遮盖，只露出其深邃浓密的眉眼。他向座上的人微微颔首，不敢直视抬头，一股浓郁的迷迭香充盈着整个房间。领袖，查克小队被塔台那群人全歼了。座上的人闻言并未有所动作，只是队长明显感觉到屋内的气压陡然变化了，很沉闷，很压抑。良久，一道烟嗓才缓缓开口：“下去吧。”队长行了个礼后，准备退出房间，可想了想，还是担忧地问出了那句话：“领袖，您的暴动值好像又升了，要不……”没等队长说完这最后一句话，就被那人挥手打断了：“不必，管好你自己。”队长只得闭嘴，默默退了出去。查克的仇一定得报，该死的塔台，该死的联邦政府。次日早，当几位入选的哨兵收到申请成功的消息时，都兴奋得不行，而没有入选的似乎也早已猜到了这样的结果，但这并不代表他们会放弃。护卫队成员需要在向导出塔台和执行任务时轮流安排人选陪伴保护，当然如果能负责向导的一日三餐和其他要求，无疑更值得表扬。苏七浅将所有人一起拉进了一个大群，塔台的人员都是实名制信息，也不需要喊他们改昵称了。群刚建好，白宇就在群里发送了第一条消息：“白宇，感谢浅浅选择了我，我一定不会辜负浅浅对我的信任，爱你可爱耶耶表情包。”紧接着其他哨兵也发送了类似感谢的消息，只有韩潇独具一格，直接艾特了白宇：“贱狗，再随地大小发情我就把你物理阉割了。”白宇不敢直接反驳韩潇，因为那样他肯定又要被暴揍一顿，可又咽不下这口气，于是他艾特苏七浅：“浅浅，韩潇又欺负我，他就是嫉妒我有小狗他没有，委屈耶耶表情包。”同是队友自然是不能互生嫌隙的，苏七浅只得向征信批评一句韩潇：“韩潇，不能没有礼貌，白宇现在是你的队友，要互相尊重。”韩潇要是能听进去，他就不叫韩潇了，他先是乖乖的回复苏七浅：“知道了。”随后又对白宇发起了连续攻击，包括不限于：“我嫉妒你有狗，你那精神体除了给向导卖萌还有什么用？还知道告状，你一个 SS 级能进护卫队靠的是什么？想必自己很清楚吧？这春天还没到就已经孔雀开屏了，真要有了机会还不巴巴上赶着去。”苏七浅被消息跳得心烦，之前只觉得韩潇强势霸道，居然没想到嘴巴还这么毒，于是他直接用群主身份给韩潇禁言了。另一边的韩潇死死地盯着屏幕上刺眼的提示字，满脸幽怨：“对不起，你已被群主禁止发言24小时。”苏七浅这个周末没有什么特别的事情，打算加强一下自己的训练强度，为下周的外派任务做准备。他起床洗漱后，管家机器人就端着热好的牛奶和吐司放在了餐桌上。苏七浅一边给吐司抹上果酱，一边上网查询黑塔的任务奖励机制。一般向导的外派任务酬金要高于哨兵，危险程度越高的任务酬金也就越高。向导每个月最多只能接受2次外派，这是为了降低风险所设置的，且必须有至少2名护卫队成员随行。此外，黑塔还会额外派遣参加任务的哨兵随行。外派任务一般是去污染区清除污染体或者击杀入侵人类领地的污染体，向导负责在任务中协助哨兵作战。因为向导的精神力不仅可以提高哨兵的作战能力，防止哨兵暴动，还能有效压制污染体的攻击性，使其虚弱化。精神力等级越高的向导，压制效果越强。就像那次在禁闭室里系统短暂强化苏七浅的精神力后，那只藏匿在韩潇体内的 SSS 级污染体也受不了要逃走。苏七浅了解的差不多后，又去瑜伽室练起了瑜伽。本来他是不会瑜伽的，但这些房间空着也是空着，为了打发时间，就按照机器人的教程学，现在也算摸到了一点门道。不知过了多久，门铃突然响了，可视化门铃显示门外是领渊。苏七浅开门后才发现韩潇居然也在。领渊，你们过来有什么事吗？领渊的手里拎着2个精致的大袋子，韩潇手里也是。领渊一边解释一边打开袋子：“我是过来做午饭的。维安局周末除了有特殊情况外，也不用一直在局里待着，所以领渊趁有时间就巴巴地跑过来做饭了。”苏七浅把审视的目光投向韩潇：“你也是爱做饭的？”韩潇的脸上闪过一丝错愕：“我是准备下午带你去训练的，当然我也能帮忙做饭，反正是不能让这头蛇和向导单独共处的。”
苏七浅知道护卫队的职责也包括照顾饮食起居，没有赶他们走，毕竟领渊的手艺也不差。那你们慢慢做，我再去练会儿瑜伽。韩潇跟着领渊进了开放式的厨房，领渊不动声色地问他：你会做饭吗？韩潇摇摇头，回答得很坦诚。领渊似乎对韩潇的反应在预料之中，他又问：会杀鱼吗？韩潇想着自己杀高阶污染体都是手到擒来，一条鱼还能杀不了吗？于是韩潇自信地点点头，领渊便从袋子里掏出许多精致的水果和食材，将一条活蹦乱跳的海鱼递给韩潇解决。韩潇默不作声地接过，放在案板上一个大逼兜子狠狠拍下去，啪！结果可想而知，上一秒还活蹦乱跳的海鱼，下一秒被韩潇大力拍得稀巴烂，还是碎得不能再碎的那种。领渊看着自己花费重金买来的高级无污染无辐射海鱼被韩潇糟蹋成这样，无比震惊地望向他。韩潇不知道自己哪里做错了，无辜反问道：不是你让我杀鱼吗？领渊嘴巴微张，终究是叹了口气，算了，你走吧，我自己弄就行了。韩潇被赶出了厨房，只好去找苏七浅。苏七浅正专心致志地练着瑜伽，身上的瑜伽服性感又合身，她姿态优雅地在吊环上尝试舒展身体。自从升级至 S 加以后，她感觉自己的身体更为轻盈和敏捷了。暖色的灯光垂落而下，温柔地倚靠在她的发丝和肩头，显得愈发美丽而神圣。韩潇在门口看着，发了好一会儿的呆。韩潇，你是不懂得要敲门吗？向导小姐的责怪声传来，韩潇才抽回了神，不知道该说些什么。你不是在帮领渊做饭吗？怎么跑过来了？韩潇略带尴尬的回答：我被他赶出来了，因为自己实在是不会做饭。苏七浅有些好笑，原来你也是个厨房杀手。你在这儿看我干什么？好看，想看。韩潇回答得很直球。在某些地方，韩潇和领渊一样，似乎不懂得什么叫矜持和含蓄。我想问一个问题。这个问题韩潇早就想询问了。你说，你为什么要来塔楼救我？仅仅是同情我吗？韩潇不愿意去相信黑羽的话，他宁愿黑羽是骗他的。是的，我出于同情，总不可能说是系统让他干的吧？很显然，韩潇并不愿意接受这个答案，他仍心存侥幸。除了同情吗？还是同情？苏七浅面不改色，韩潇的脸色沉了又沉。你骗我？哪有向导这么好心的？韩潇，我没有骗你。那你为什么还要收我入护卫队？因为你实力强。苏七浅的回答十分合理，让他找不到反驳的理由。韩潇，我只是希望你能够活下来，才有机会用你的能力去做更有意义的事情。苏七浅开始洗脑，可谁知韩潇的脑回路和他不在一个平台。韩潇帅脸上浮起一丝阴郁，所以你是在嫌弃我没有给你展示过我的身体吗？所以你因此讨厌我，对吗？他那天晚上那么专注地看那些哨兵暴露的身体，一定是很喜欢的吧？所以才选择冷落穿得严严实实的他，对吧？这男人的思维已经跳跃到他无法企及的高度。苏七浅皱起了眉头，韩潇却突然开始脱外套。你冷静一点啊！我都说了，不是这个原因。苏七浅拼命阻止他，可韩潇似乎是受到了刺激一般，几乎是瞬间就将上半身脱了个精光。随后他做出可怜的表情，解释自己之前为什么不这样做。我原以为自己的实力可以证明一切，而你也相信我，我很高兴，所以我不屑于用自己的身体去博得你的注意。但你要是喜欢，我自然愿意给你看。衣物剥落后，韩潇精壮无比的身材在室内的空气中一览无余，他的肌肉线条十分优美，该有的地方一块不少，甚至喷张带发，轮廓分明，如同被岩浆打磨过的钢铁，坚硬而充满质感。随着他的一呼一吸，微微起伏，四蕴力量无穷。我不仅希望你能看我的身体，还希望你只能看我。你看其他男人身体的时候，我很难过，我极度的快要癫狂，但无论怎样，你不能说你救我只是同情我，因为那样他一点机会都没有了。白羽有可爱的精神体，领渊有精湛的厨艺，梁昭很骚，是他喜欢的一卦，连狼环的狼崽子也深受他喜爱，而他什么都不会，连精神体也不是向导们喜欢的类型。真不敢相信，他要是亲口说出不喜欢自己，只把自己当工作同事，他该有多伤心多绝望。他不会接受。苏七浅没有想到简单的一句话会引起韩潇如此丰富的思考，他的目光从韩潇的身体上收回。韩潇，你可能误会了什么。这句话落在韩潇耳里，无疑是向导小姐冷漠的拒绝。她的神情瞬间落寞，深不见底的琥珀色瞳孔里是同那日苏七浅安抚结束离开幽静室时一模一样的悲凉。你不要我，还不如不救我。韩潇浑身的气压陡然间变得极低，他站在原地，权威的脸配上权威的身材，本应自信无比，此刻却自卑而落寞。他恨自己竞争不过其他贱男人，心仪的向导小姐连他的身体都不喜欢，怎么可能还喜欢他这个人呢？不甘心，不甘心。韩潇，你可以先把衣服穿上吗？
这样子显得室内过于火热了。韩潇依旧一动不动，实际上心里面已经在盘算怎么对付其余几个他喜欢的哨兵了。宝宝，宿主，韩潇叛逆心极强，驯服他还得用塔楼里的方式。苏七浅，不用你提醒我，我有自己的办法。站过来，韩潇。听到这个指令，韩潇才勉强有了一点动作。他不懂苏七浅到底要干什么，是要叫他到他面前好好羞辱一顿吗？说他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吗？苏七浅坐在吊环上，看着面前乖乖罚站的韩潇，告诉我，你的精神体是什么？韩潇抿了抿唇，沉默着，不打算回答这个问题。下一秒，苏七浅的手竟直接附上了他胸前的黑色纹身，柔软糯糯的触感贴上自己的皮肤，一股异样的感觉如电流般传导至全身。韩潇的身子不自觉地打了个激灵。韩潇，你的精神体是龙吗？为何不能告诉我？我不喜欢隐藏秘密的男人，不然为什么他会有个龙的纹身？苏七浅正欲抽回手，韩潇眼疾手快，死死摁住了他的手，想让他多摸一会儿自己。我的精神体确实是龙，但是我怕你会不喜欢，毕竟自己的精神体很大，也长得比较凶，也没有白羽精神体那样柔软的毛发，相反遍布着尖刺和利爪。为什么会不喜欢龙？无论是东方的龙还是西方的龙，都很威猛霸气吧？搞不懂韩潇的脑回路。韩潇闻言有些错愕，你不是喜欢毛茸茸的东西吗？苏七浅白了他一眼，我喜欢毛茸茸和我不讨厌龙有什么必然的联系吗？领渊是蛇，我讨厌他吗？韩潇思考了一会儿，觉得苏七浅说的很有道理，可是鉴于之前有向导被他的精神体吓到了，他还是没有放自己的精神体出来。所以你不讨厌我，对吗？我从来都没有说过我讨厌你，是你自己脑补了这一切。苏七浅一副看傻子的目光看着韩潇，韩潇的脸色肉眼可见的阴云转晴，他半跪在苏七浅的身前，只要不讨厌自己就还有机会，暂且留那几个小动物一命吧。浅浅向导，你喜欢我的身体吗？他爱看那些男人的腹肌，自己的也不差，肯定也是喜欢的吧。他上下扫视了一下，确实不错，看在身材的份上夸你一句，好看，喜欢。韩潇的小尾巴翘得更高了，刚才有多伤心和痛苦，现在就有多高兴和幸福。那你以后可以不要看其他男人的身体吗？这种感觉令他讨厌、嫉妒、憎恶，想要把那些勾引他的哨兵统统杀掉。不行，苏七浅回答得很果断。韩潇脸色又沉了下去，苏七浅知道训狗需要给一个巴掌，再给一颗糖，于是他扬起一个甜甜的笑脸。当然，我最喜欢看你的，因为你的肌肉确实很好看，养眼。一句话把韩潇哄成了胎盘。他说了，最喜欢看自己的身体，是不是意味着自己在他心里最特别？肯定是。韩潇终于心满意足了，牵起苏七浅的小手，左亲右亲，亲了手背，亲手心，最后还想亲手指。苏七浅毫不留情地制止了他企图更加痴汉的举动，正欲起身，一个没坐稳，直接往后倒了下去。眼看后脑勺就要着地，韩潇直接健步起身，一把将苏七浅搂住，避免他摔在地板上。苏七浅是没有摔地上了，可也被韩潇严严实实地搂在了怀里。他的大手贴附在苏七浅的后脑勺上，避免了他的枕部重重磕在结实的地板上。可这样的姿势无疑更加暧昧，属于韩潇的冷冽气息侵占了他的嗅觉，两人的肌肤也更加亲密无间地接触着。他的脸埋在韩潇宽大的胸膛里，甚至能感知到他心跳的剧烈波动。咚咚咚，四目相对，那放大版的俊颜就离自己只有不到2厘米的距离。韩潇惊讶于向导身体的柔软和馨香，淡淡的向导素包裹着他的身体，他的大脑，他的一切。意识逐渐抽离，心动怦然跃起。他有些痴迷，俯手将自己的额头抵在苏七浅的额头上，像毒品中毒依赖的瘾君子一般，嗅着甜美的向导素。苏七浅小脸一红，韩潇还不从我身上起来？韩潇依依不舍地起身，正巧这时候领渊让管家机器人过来叫他吃饭，于是苏七浅头也不回地往餐厅走去了，留韩潇独自一人在地板上发呆，心跳久久不息。幸福的起点从此刻开始，或许永将没有阈值。正摆放好碗筷的领渊盯着苏七浅的脸仔细瞧了好一会儿，才疑惑地开口问道：浅浅，你的脸怎么了？为什么这么红？可嗨嗨，刚练完瑜伽，体温有点高是正常的，先吃饭吧。领渊半信半疑，好一会儿韩潇才从房间里走出来，慢吞吞地入座。领渊是一个细心的哨兵，根据苏七浅的口味做了几道他爱吃的菜，又给自己和韩潇做了水煮鸡胸肉和西兰花。领渊看看心思明显不在吃饭上的韩潇，又看看埋头狂训的苏七浅，怎么感觉这两个人怪怪的呢？吃过午饭后，苏七浅就前往训练室进行今天的训练，于是领渊和韩潇就陪着他一同去，毕竟他们之间也需要尽早培养默契感，这也是为了更好的面对日后的危险和敌人。
向导训练室里的仪器是可以调试到适合哨兵的强度的，于是两人就一边训练，一边监督苏七浅不要偷懒。说起监督，最严格的莫过于韩潇，他随时在一旁纠正苏七浅错误的训练姿势，还加大了他今天的训练强度。每当苏七浅累得快趴下了，想要休息一会儿时，韩潇总是说再来一组就休息，甚至逼迫他去挑战身体的极限，反正有能量液续命。苏七浅难受极了，躺在地板上装死也没用，感情自己不是招了个华妃，而是招了个魔鬼教官。林渊有些心疼，看到苏七浅累得快要翻白眼了，出声制止了韩潇。浅浅是向导，没必要用哨兵那一套，他会吃不消的。韩潇不以为然，他仍坚持自己的理念。我们不可能时时刻刻都在他的身边保护他，他没有经历过污染区战场的残酷，自然不知道面对高阶污染体活下来有多艰难。我只希望他能有基本自保的能力，训练绝不可松懈。别的向导或许可以是温室里的花朵，但我的向导绝对不行，他必须是盛放在荆棘丛中的玫瑰。领渊盯着韩潇看了好一会儿，又看看躺地板上装死的苏七浅，眼底是藏不住的心疼。他常年在重毒污染区厮杀，怎么不知外面世界的凶险和残酷？人类能已经是靠一批又一批的战士们用血肉筑起的高墙。他不希望苏七浅难受，却更不希望他发生意外死去。领渊绿宝石般的眸子动了动，只说出一句：他还不是你的向导。韩潇的手环突然来电，他只得出训练室去接电话。等韩潇前脚刚离开，苏七浅就立马从地板上坐起来，顶着幽怨的目光射向韩潇离开的方向。他理解韩潇想要鞭策他的心，可是心里面还是很气，因为受苦的是自己。苏七浅一把扑向身前的领渊，在他又大又软的胸肌里狠狠哭泣和痛诉：我讨厌韩潇，我讨厌他，我感觉我已经把这辈子的训练都提前训完了。手脚已然麻木，内心更加冰冷。领渊搂住苏七浅的背，轻轻拍着，嘴笨的他不知道该如何安慰苏七浅，只能说：浅浅辛苦了，你放心，以后遇到危险，我会用我的生命保护你。相比于韩潇的严苛，领渊的话语如同冬日暖阳，照耀着他的情绪。不知怎的，苏七浅越想越委屈，眼泪也开始止不住的流。他知道他现在对他们来说还很菜，30年河东，30年河西，他总有一天会变得很强。不过话说回来，领渊的胸躺着真舒服。宝宝，宿主对你真是无语子。苏七浅情绪稍微好了一些，心满意足的在领渊的胸肌前蹭过来蹭过去，因为他知道无论自己做什么，领渊都会将就他，并且老老实实的，也不会动手动脚。反正他都对自己表过白了，蹭一下不过分吧。事实也正是如此，领渊面对苏七浅的小动作，也只是宠溺的抱着他，任由他胡作非为。于是等韩潇进来时，就是看见这极其温馨又十分刺眼的一幕。自己就只是出去接了个电话，这心机蛇就开始抱上自己的向导了。果然应验了那一句话，蛇这类淫荡的生物就没有一个好东西，都是些心机深沉堪称伟人的东西。当韩潇走近，看见苏七浅肆无忌惮地贴在领渊的胸前，还十分开心的样子，眼睛嫉妒的快要喷火了。于是他上前强行拉开了苏七浅，并强行让他躺在自己怀里。领渊脸色相当难看，眼睛也缩成了树瞳。韩潇的胸肌硬邦邦的，一点也没有领渊的靠着舒服。苏七浅不满地看向韩潇：你放开我，我要躺领渊身上。本来就讨厌他，现在更讨厌了。韩潇冷笑：那我不介意先把这条臭蛇烤成辣条，再让你躺我身上。眼见领渊似乎也真动了怒气，苏七浅不想让他们真打起来，于是麻利地从韩潇怀里退了出来，对他竖了个中指。随后又开始卯足了劲训练举重，那认真的模样令人忍俊不禁。苏七浅的内心，我一定要变得更强，最好是能把韩潇打得屁滚尿流的那种强度，让所有人都对我刮目相看。实际上韩潇和领渊的内心小小一只，真可爱。下周的外派任务很快发送到了苏七浅的黑塔通讯端，他很快浏览完任务详情，需要他配合一个哨兵小队前往第7区外围的一座哨点，消灭徘徊在附近废弃教堂的一只 SS 级污染体。这只污染体是近期才出现的新目标，经常去骚扰袭击附近的哨点和贫民窟。据哨点的侦测者回报，他除了外出捕食，基本都躲藏在那座废弃的教堂里。考虑到苏七浅是初次接受外派任务，又是向导，所以任务难度一般不会太高。苏七浅点击确定接受任务后，待办事项里就多了一项指令，剩余时间72小时。看样子明天周一一大早就得出发了。这2-3天被韩潇堪称魔鬼般的训练折磨的人不人鬼不鬼，每晚都是被领渊或者白羽给抱回来的。因为苏七浅拒绝让韩潇抱他。任务下发后，负责本次任务的哨兵小队很快联系上了他，并确定了明早的集合时间和地点。这是一支基本实力为 S 级的哨兵小队，队长尤里是 SS 级。因为该污染体的特性是双倍污染效果，所以尽量需要一位向导同行。
苏七浅同哨兵小队商量好各项事宜后，便在护卫队小群里艾特谁最近有时间出任务。很快，梁昭、白羽和韩潇都一一答复，而领渊和狼环则暂时脱不开身。苏七浅想着，第一次去外面带3个人也不算多，安全为主，索性一起带上了。所以此次陪同外出做任务的就是梁昭、白羽以及韩潇。通知他们明早8点半在黑塔东大门集合后，苏七浅就提前就寝了。他要保证自己精力充沛，实际上是训练完回来已经脱了层皮，累瘫了。次日早，勤勤恳恳的女主起了个大早，并穿上了一身非常干练的黑色作战服，再将头发高高扎成马尾，整个人显得非常精神和朝气蓬勃。7大区每个塔台的代表颜色不同，制服颜色也各异。黑塔的主色调为黑，会为每个注册为黑塔成员的哨兵分发量身裁定的工作服。这些服饰包括日常的制服、训练服、作战服，甚至是出席重要场合的西服。由于黑塔此前没有向导驻扎在此，苏七浅的所有套系服装都是专门定制赶出来的。别说这定制的东西穿上去还真是人模狗样，所以很多贫苦家庭的孩子都希望能够觉醒成为哨兵，起码能够进入塔台，换取一份待遇还不错的工作，包吃包住。当然，能够觉醒成为向导就更好了。C 级以上的向导已经足够让一个普通家庭鸡犬升天了。至于随身武器，苏七浅选择了掌握较为熟悉的光子裂变枪和伸缩鞭。作战服的腰带上有许多存放武器的扣子，他将枪和鞭子别在腰间，吃完早饭就出门了。其实黑塔会为执行外派任务的人员根据情况配备武器和车辆，但他还是想着自己的东西带上更有安全感。当苏七浅到达东大门的时候，无论是此次执行任务的哨兵小队，还是护卫队的随行成员，都已经提前到达了。等苏七浅一靠近，所有哨兵的目光都齐刷刷地投向他，目光或探究或欣赏。苏七浅真的无语了，自己只是喜欢踩点，又不是迟到，这个世界的人怎么总喜欢提前呢？搞得好像自己踩点很尴尬一样。哨兵小队的成员还是第一次见到这位大名鼎鼎的流放向导，不过最近关于他的传言都是积极正向的，初次一见这位精致的像东方玩偶娃娃的美丽向导，还是很戳中了他们的心吧。队长尤里知道他已经有了护卫队，只是上前客气的问好，并伸出了自己的右手。早上好，苏七浅向导，我是队长尤里，祝我们合作愉快。苏七浅礼貌的回复，准备同尤里握手。你好你好。可尤里没有等到苏七浅的握手，一道高大的哨兵身体就堪堪横在两人中间，挡住了尤里看向向导小姐的目光。尤里不自觉的皱眉，白羽对尤里翻了个白眼，打完招呼就得了，赶紧出发吧，尤里队长。一旁的韩潇和梁昭虽默不作声，但眼神里却满是对白羽此番做法的欣赏。苏七浅无语，白羽怎么也开始跟韩潇学了？尤里神色不悦，但还是不敢说什么，毕竟打不过他们。随后和队友径直上了塔台派给小队的军用车。苏七浅和白羽3人则上了后面那一辆军用车，空间宽敞，装备齐全，防御坚固，底盘高大。韩潇开车，苏七浅坐在副驾驶座，白羽和梁昭则一左一右坐在后座。验证身份后，2辆军车就驶出了塔台高耸的大门，沿着高墙往第7区外围驶去。车辆的速度很快，越往外行驶，景色越荒凉，路面也开始崎岖不平起来。离到达目的地还有好几个小时，苏七浅坐得昏昏欲睡，想起了以前小时候被客运蜜蜂死亡大巴支配的日子，还好这具身体上不晕车。韩潇默默打开了一点窗户，梁昭则从兜里掏出一瓶橘子味的液体递给苏七浅，正好他做的口干舌燥，将饮料一饮而尽，橘子的清香令他的头脑清醒了不少。白羽眼眸微动，把耶耶召唤了出来，只不过将耶耶缩小到了一只比熊那么大。浅浅，路上无聊，你和耶耶玩一会儿吧。随后迷你版的耶耶主动跳上了苏七浅的大腿，兴奋地朝他摇着毛茸茸的小尾巴。当然忽略掉韩潇那凌厉的几乎要将白羽碾碎的目光，白羽温柔地盯着瞬间开心的苏七浅，嘴角却挂着对韩潇挑衅意味的笑。苏七浅用食指戳了戳小狗湿润的鼻头，耶耶就吐出了粉红色的小舌头，那小狗脸要多谄媚有多谄媚。鉴于有外人在场，苏七浅只是克制地用额头蹭蹭小狗脑袋，然后开始给它顺毛。这和谐的一幕落在韩潇这里属于是相当刺眼了。韩潇开着车，脑子里想的却是，如果自己的精神体也缩小成迷你版，他也会这么喜欢吗？经过5个小时的高速行驶，终于在下午1点半左右抵达了目的地哨点。当车辆行驶入哨点附近时，沿街道两旁突然出现了许多低矮不平的小屋或铁皮棚子，路边杂草丛生，不论是房屋还是行走的人们，看上去都有些破旧，但还是有少许贩卖肉菜的商贩和杂货铺，许多小孩在街道上追逐嬉戏，好像没有大人看管一般。仔细一看，不难发现这些孩子都衣着单调，脸蛋脏污，头发也是乱蓬蓬的。梁昭似乎是看出了苏七浅的疑惑，主动解释道，这是第7区的一个贫民窟，并不是所有的人都能进入主城区生活的。污染体占据了这个世界大部分的领土，
剩下的资源自然有限，不能平分的情况下，金字塔底端的人类只能相对苟延残喘的活，尤其是普通人。苏七浅联想到自己的世界里，仍然有许多战乱和不发达地区的人们在忍饥挨饿。难道所有的世界都是一样残酷的运行法则和秩序吗？贫民窟的人们一看见这2辆军车上的标志隶属于黑塔，都像炸窝的兔子一般仓皇躲避退让，唯恐跑得慢就好像要被吃了一般。苏七浅很疑惑，他们为什么这么怕我们？韩萧3人诡异地沉默着，没有回答苏七浅的问题。苏七浅心里有了一个猜想，但也不能确定，直到车辆停在哨点的围栏前，前来接应的哨兵示意所有人下车步行。梁昭白羽先行下车，周围的群众一看到他们就赶紧又离远了一些，直到苏七浅下车后，他们才不确定地看了好几眼，小声翼翼地议论着。我没看错吧？那个是向导吗？长这么可爱娇小，一看就是向导吧？你看那些哨兵眼睛都跟胶水一样粘在他身上，有向导就好，可以放心一点了，不然全是疯狗，狂犬1苗都不够打。事实上，群众的猜测无比正确，一般有向导陪同的哨兵会安分许多。一个小女孩看见苏七浅，两眼放光的就撒着脚丫子跑了过来。姐姐，姐姐，你是向导吗？甜美糯糯的小孩音从身下传来，苏七浅埋头一看，一个穿着灰色裙子扎着双马尾的小女孩正眼巴巴地望着她。苏七浅笑着点头，小女孩的大眼睛更亮了。这么漂亮的仙女姐姐真的是向导，好厉害！姐姐，你是过来消灭污染体的吗？苏七浅想着自己的任务是辅助哨兵击杀那只 SS 级的污染体，也算是消灭吧。于是他又点点头，小女孩的眼睛都变成了星星眼，话匣子打开就滔滔不绝了。姐姐，你好厉害啊！我长大以后也想要成为你这么厉害的人。小女孩突然又小声地说道：姐姐，你可以答应我一个请求吗？你说。漂亮姐姐，你可以不要伤害艾拉姐姐吗？艾拉姐姐是好人，你把她赶走就行了好不好？苏七浅不理解她说的是谁，低头柔声询问小女孩：艾拉姐姐是谁？突然一个微胖的中年妇女从后方出现，一把将小女孩拽在了身后，向苏七浅慌忙弯腰道歉：向导小姐，我家小孩口无遮拦，都在讲些胡话，打扰您了，我们这就走。随后妇女牵着小女孩的手欲转身离开，与苏七浅身后的韩萧等哨兵视线不经意间的对视，只见妇女一副见鬼了的表情，顶着惊慌的面容逃也似的溜了。所以为什么这些居民看见你们就跟见鬼了一样呢？苏七浅审视性的目光在身后几位哨兵身上上下打量，白羽无辜的摇摇头，其余哨兵则默契的装死。哨兵对普通人来说风评差又不是1天2天的事情了。哨点的工作人员前来为小队带路，这座驻扎在第7区外围的侦测台占地面积并不广，每隔3个月就会换一批驻扎的哨兵，主要是为了能第一时间侦测到边境的异常情况。苏七浅一行人核验身份后，就直接与这里的组长会面了。椭圆形的工作室内，物品和纸张的摆放都略显杂乱，年纪略大、叼着烟斗的组长先是一一与小队的人握手，随后便开始为众人讲解目前所了解到的关于这只污染体的信息。这只 SS 级的污染体是近半月以来才出现的，比较谨慎和胆小，除了外出觅食捕杀活人外，几乎都藏匿在距离东南方向约5公里处的一座废弃教堂内。它的等级略高，又拥有双倍污染和隐身的特性，驻扎在哨点的哨兵等级一般不会太高，所以才向黑塔汇报请求增援。他一般习惯夜晚外出捕食，所以最好趁白天突袭。哨点组长的情报已经基本汇报完毕，并拿出教堂及附近区域的简略地图，接下来的行动方案就得看任务小队自己怎么商量了。尤里双手交握，置于厚重的会议桌上，朝苏七浅商量作战事宜。苏七浅向导：凌晨7点出发，我会将人手分为3组，2组把守教堂的前门和后门，最后1组进入教堂搜寻污染体。由于此污染体具有双倍污染的效果，所以还需要您在一旁辅助我们追击。您看这个方案可行吗？苏七浅研究着地图，觉得尤里的作战计划可行，便点头同意。尤里朝他露出一个礼貌的微笑，随后淡褐色的瞳孔扫向苏七浅身旁3位面色不善且保持沉默的哨兵。至于这3位，就留在您的身边，时刻保护您的安全。梁昭冷笑，求之不得。会议结束后，待吃完晚饭，众人回到各自安排好的房间内休整，准备次日一早准时出发。苏七浅的房间在哨点的最高层，好像还是临时收拾出来的，但也挺宽敞整洁了。可其他哨兵的房间就一言难尽了。韩萧3人来到指定的宿舍门前，推开门映入眼帘的就是2张标准的上下铺，挤在逼仄的空间内，床上的被褥和枕头也不知道多久没有清理过了，隐约发出一股汗臭和酸味。细细一看，枕套上还有点发黄。3人的脚停在门口，谁也没有再踏进去一步。3人作为高等级的哨兵，起码在黑塔市没有住过这样破旧且难闻的宿舍的。韩萧的目光落在角落里的大蟑螂上，那只蟑螂还正对着他动了动头上的触角，画面感极强。他再也无法忍受
毅然决然地转身就走，留下白羽和梁昭二人面面相觑。梁昭，睡吗？白羽，不睡，我不搞男人，谢谢。梁昭，老子问你睡不睡这个宿舍。第二日晨，众人装备完毕，集结前往那座教堂。经过一段路程的行驶，破败的目的地渐渐映入眼帘。这是一座哥特风的教堂，高耸的尖塔刺破云层，碎裂坍塌的梁柱上仍印刻着繁复的雕花与叶纹，枯败的树枝弯曲又诡异，灵性的乌鸦展翅扑翼，凄厉又嘶哑的音调令人毛骨悚然。众人按照昨日设定的作战计划，兵分三路，堵住了教堂的前门和后门。尤里和苏七浅这一组负责潜入教堂，能量波动仪显示内部确实有污染体的存在。韩萧三人将苏七浅围在中间。其实这种 SS 级的低级怪对韩萧和梁昭来说都是小虾米，要不是为了增进和向导小姐的感情，这种低阶任务他们看都不会看一眼的。但他们还是保持着高度警惕，毕竟这里有向导。众人躬身漫步，搜寻每一处可能藏匿物体的地方。这座教堂的祷告大厅十分宽敞，木质的长椅和吊灯上都已粘结着不少蛛丝。尤里还在看能量检测仪，明明显示离污染体已经很近了。韩萧似乎是感知到了什么，锐利的眼神如刀子般扫向正中央那座巨大的耶稣雕像。随后他大手一挥，炙热的龙焰掺杂着哨兵的强悍攻击力，将整座雕像瞬间融化。那藏匿于雕像后方的怪物吃痛，发出了一声沙哑的嘶吼。龙焰能够灼烧万物，他的皮肤很快起泡变得焦黑。他无法再隐身，扑腾着损坏了一半的翅膀，疯狂撞击教堂的玻璃窗，企图从高处逃走。尤里见状，释放出自己的金雕精神体，并配合着精神力攻击污染体。金雕用锋利的巨爪和喙钳制住抱头鼠窜的污染体，爪子深深嵌入污染体的肉身中，一时间黑红色的液体四溅。污染体全身蜷缩着，似乎是被激怒了，随后释放出一道巨大的黑雾，以摧枯拉朽之势笼罩在教堂的彩窗穹顶上。他在释放污染域，我记得他有双倍污染的能力，不要被这雾气靠近。就在黑雾逐渐向众人侵蚀而来时，一道白色的浑厚屏障突然凭空出现，将哨兵们都圈在其中，生生格挡住了黑雾的吞噬。原来是苏七浅正在构建安全域，他的精神力自额间尽数倾泻而出，正紧闭着双眼，不断加固屏障的力量。向导的精神领域对哨兵亦有安抚和强化作用，众哨兵只觉得浑身像打了鸡血一样，充满了力量。尤里掏出武器大喊：“速战速决！”在众人的围攻之下，垂死挣扎的污染体很快败下阵来，最后被一只庞大的红色蟒蛇卷起，狠狠抛向了地面。污染体全身吐血，脏腑剧烈，尤里正准备上前给予最后一击。宿主，这只污染体好像在说话。宝宝的声音传入脑海。据苏七浅的了解，这个世界的污染体是没有思想的，自然也不会说话，除了杀人就是不断污染。所以他很疑惑，你还能听见他说话？宝宝，宿主，你上前一些。苏七浅半信半疑的上前，众哨兵正欲阻止他的行为，太危险了。等等，我好像也能听见他说话。苏七浅凝视着地面上那只已经血肉模糊的污染体，口气一张一合，零碎的音节落入耳中，竟逐渐清晰起来。杀了我，求你！居然在求自己，给他一个解脱。苏七浅没有遇见过这样诡异的情况，其他哨兵面面相觑，因为他们只能听见污染体发出难听的招扎声。苏七浅制止了尤里想砍下污染体头颅的举动。随着污染体断断续续的呻吟和控诉，系统和苏七浅逐渐知晓了他为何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他说自己还是人类的时候，名叫艾拉，和哥哥艾斯是一对遗孤，两人从小在姑妈家寄人篱下，备受冷眼和虐待。哥哥艾斯14岁开始就打黑工挣钱，并且几乎所有的微薄工资都要上缴给姑父，不然他们就会将妹妹艾拉赶走。艾斯因长期营养不良加超负荷工作患上了重病，姑妈自然是不会出钱给他看病的。可怜兄妹二人都未能觉醒成为哨兵或者向导，经过艾拉3个月的照顾后，自己的哥哥最终还是病死在了床上。没有安葬的地方，艾拉只能用破布裹着哥哥干瘦饥黄的尸体，蹒跚着拖到了这座早已废弃的教堂。因为很小的时候，还未逝去的母亲曾温柔地告诉他，只要虔诚地向耶稣祷告，上帝或许会聆听到你的苦难和蹉跎，并实现你的愿望。艾拉希望哥哥死后能够上天堂。他短短18岁的人生已经足够苦了。哥哥死后，姑妈一家开始嫌弃艾拉是个拖油瓶，是个吃白饭的。尽管艾拉从凌晨就要起床拼命干活，并去赚一些足够辛苦的外快，可他们仍不满足。于是姑妈一家要将他卖给家里略微丰厚些的维恩。维恩以5000星星币的价格从姑妈一家手中买下了年仅17岁的他。他是一个极其残暴的男人。艾拉不仅要外出工作，还要时刻忍受维恩的家暴和辱骂，并在一个冰冷的夜晚强暴了他。艾拉的身心都受到严重的打击，一度想要自杀。他跑回姑妈家，却被冷嘲热讽，拒之门外。于是他绝望地走进了污染区，自愿被污染体同化成了现在这个样子。
成为污染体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回到贫民窟，将那群榨干了哥哥和自己生命的吸血鬼一家统统杀死，然后吃掉，最后掏空维恩的肠子，慢慢欣赏这个家暴男濒死的痛苦模样。复仇结束后，他逐渐厌倦了自己这样贪婪嗜血的模样，他并不想伤害其他无辜的人。就像灰衣服小女孩所说的那样，艾拉是一个好人。她从小经受如此多的折磨和虐待，却从未想要将这一切发泄在别人身上，甚至会把自己不多的食物分享给流浪的小孩。可她控制不住自己想要吃人的欲望，这种欲望令她变成了自己陌生的模样。于是她在清醒和堕落中备受煎熬，直至等到苏七浅一行人的到来。也许现在该她解脱了，无所谓上天堂还是下地狱，自己亲爱的哥哥一生善良，他那么爱小猫小狗，也没有伤害过其他人，应该是可以上天堂的吧。所以请你杀了我吧，我不要再这样人不人鬼不鬼的活了。污染体朝苏七浅发出了最后一个请求，随后闭上了自己早已浑浊的双翼，等待解脱的一刻。苏七浅不曾知道，这位奄奄一息的污染体身后有着如此凄惨的故事。原来小女孩口中的艾拉姐姐就是她。她知道这个世界的底层普通人活得艰难，却在这一刻对他们真实的苦难和不幸有了具象化的认知。苏七浅红了眼眶，举起裂变枪，完成了艾拉生前的最后一个请求。结束掉艾拉的生命后，他甚至能感受到艾拉在最后一刻向他发出的真挚感谢。他再也无法忍受，开始掩面哭泣。他一时无法接受，不是说污染体已经不具备人类的思想了吗？宝宝，他比较特殊，仇恨令他堕落，良知又使他清醒。韩潇等人没有系统，自然不知道刚才所发生的一切，对于苏七浅伤心的行为十分不解，还以为苏七浅是第一次做任务，情绪激动哭了。韩潇赶紧上前将苏七浅搂在了怀里安慰，没事的，污染体已经死了，浅浅你这次做得很棒。白羽和梁昭还有尤里也赶紧在一旁安慰他，宝宝，跟他们真是对牛弹琴无语子。这件事情对苏七浅的冲击感极大，直至第二天返程回黑塔，他一路上也没有说几句话。他或许对现在这个世界又多了一层清晰的认识。三位护卫队哨兵急得抓耳挠腮，黔驴技穷，不知道苏七浅为何杀了那只污染体后就一路上变得这么沉默。浅浅，要不我们近段时间先别出任务了吧？白羽在后座试探性地问道。梁昭也赶紧附和道，先回塔台里休息一段时间，调整好状态再说。韩潇沉默不语，紧绷的脸颜上愁意正浓，怎么有一种他命不久矣的抓马感觉呢？回到黑塔向黑羽复命后，苏七浅就告别了聒噪的三人，想独自先回宿舍休息。就在苏七浅乘坐中央大楼的电梯下降时，电梯突然停在了52层，紧接着电梯里走进来一位身材高大的哨兵。苏七浅正在角落里垂眸想着任务的事情，思绪游离翻飞，直到这位高大的哨兵走进电梯后，也没有抬头看他一眼。电梯门很快关闭，随后又再次下降，电梯的空间因为陌生哨兵的挤入显得有些狭窄。苏七浅自觉地靠在角落里，仍然沉浸在自己的世界中。也许是闻到了什么味道，这位高大的哨兵耸了耸鼻子，目光微微倾斜，锁定在了角落里娇小的苏七浅身上。他的眸光微闪，睫毛轻颤，味道的主人似乎对这一切浑然不知。他贪婪地嗅着，连视线也愈发强烈起来。一直埋着头的苏七浅终于是察觉到了这道略微异样的目光，缓缓抬起了头，却只看见身前这位高大哨兵宽阔又坚实的背影。他摇了摇头，难道是自己太敏感了？电梯很快到达了首层，陌生哨兵迈着大长腿很快走了出去。如果苏七浅在他进入电梯的那一刻能抬头看一眼他的容貌，他便不难发现，这位哨兵和领渊一样，有着一对如绿宝石般的眼瞳，只不过相比于领渊的深绿，他的瞳色更为清透和澄澈一些。最为关键的是，他长得和领渊有些过于相像了。距离回塔已经3日有余，今天就得上班了。苏七浅已经调整好了自己的状态，艾拉的死不会是第一个，也不会是最后一个，他需要不断变强，才能帮助和解救更多的人。回黑塔复命时，他曾向黑羽提议过做群体安抚。群体安抚虽然一次性耗量极大，但他从中吸收的能量也会最大化。黑羽没有立马批准，只是答应他可以考虑一下。毕竟黑塔的刺头太多，做群体安抚容易滋生意外。苏七浅准点来到了自己的安抚室，不知为何，最近前来安抚的哨兵都安分了许多，他们大多很配合自己，所以上午的工作进行得很顺利。于是他在电脑上查询了一下下午的安抚名额，突然一个名字吸引了他的注意。姓名凛冬，精神力等级 SSS 级，精神体黑渊猛禽类，年龄21岁。苏七浅有些疑惑，怎么他也姓凛？会和领渊有什么关系吗？因为领渊只对自己说过他和自己的家人关系不甚融洽，却没有谈及过他们的姓名。苏七浅不认识凛冬是正常的。
他没有想太多，正准备订个外卖当午饭吃，却收到白宇的消息，说他做了饭给他带过来。于是他乖乖坐在安抚室里等白宇送饭。下午13点30分，黑塔食堂一区，领渊和白宇现在已经达成了共识，哪方有空就哪方去给苏七浅送饭。毕竟这5个人里面就属他俩厨艺好一些，其他3个算了，一言难尽，还在努力进修中。领渊下午轮休，从维安局回到黑塔已经快接近2点了。此刻的餐厅人影稀疏，只有零星的用餐人员。领渊端着自己的餐盘坐在角落里准备用餐，他没吃几口，对座上就落下了一个人。领渊心里有些反感，这么多空位置不坐，非要来和他挤热闹，于是也没去抬头看人。直到有些陌生又熟悉的声音响起：“哥哥，你为什么不回来参加我的生日宴？”领渊握着餐勺的手猛然一滞，随后他不可置信地缓缓抬头，凛冬那和自己有几分相似的脸庞正带着令人捉摸不透的笑意盯着自己。领渊虽然不知为何一直待在第2区的凛冬突然来到黑塔这么偏远的地方，但他只是惊讶了1秒，随即恢复了冷淡的态度。对于领家的人，领家的一切，他都十分反感，没有什么情绪波动。他们之间也仅靠着这一份微弱的血脉关系相连了。领渊墨绿色的眸子动了动，薄唇轻抿：“忙，没有时间。”凛冬知道领渊那段时间刚从前沿战场上调回来，不可能如他所说没有时间。凛冬对自己的这位哥哥印象还没有领蝶深刻。当家族里其他孩子都聚在一起疯玩时，这位哥哥总是在把自己关在训练室里训练，平常也不苟言笑，沉默至极，无趣呆板，沉闷枯燥。这是凛冬能想象到的关于领渊的所有词汇。要不是被派来第7区执行临时任务，他或许还没有这个机会见他一面。凛冬仍然保持着微笑：“哥哥，你辛苦了，不回来参加我的生日宴也没有关系的。”反正对于凛冬来说，领渊回不回家都没什么区别。不知为何，对于领渊长期不归家，领蝶反而是意见最大的那一个。“哥哥，你知道吗？母亲和妹妹很想你。”凛冬闪着和领渊同色系的眼瞳，凑近了些想观察领渊的反应。接近3年未见，他对领渊的样貌已有些模糊。如今细细看来，他俩长得倒十分相像，都像母亲。今日来见领渊，除了打招呼之外，也更想了解一下这位木讷少言的哥哥心里到底是怎么想的。怎么能3年都不回家看一眼母亲呢？他有那么恨自己的家人吗？领渊的脸色愈发阴沉和压抑。想他真是不容易啊，把自己丢在战场上这么多年不闻不问，也不曾见他有多想。“你来黑塔做什么？”领渊没了吃饭的胃口，放下了餐勺。“考核关键期，我被派来第7区做一项临时任务，顺便来黑塔看看你。”凛冬言语自然，好像真的就是特地来黑塔看看自己的这位哥哥的。“任务做完了就回去吧，不然他又该担心你的安全了。第7区可不比第2区安全。”领渊的语调极冷，仿佛是冷冻的冰块。凛冬不是傻子，自然听出了领渊话里的讥讽之意。他知道母亲对自己的偏心，不好多说什么。“哥哥，我还有事先走了，你自己一人在外，注意保重身体。”说完，凛冬拿起一旁的外套，迈着修长的大腿离开了餐厅。领渊直视着凛冬离去的方向，悠悠的眼底情绪如碧浪翻涌。苏七浅下午的工作时间是2点半开始，凛冬几乎是卡点来的。他一进门，当苏七浅看见他脸的第一刻，表情有些不可置信，恍惚间还以为领渊过来了。但细细一看，他和领渊还是有区别的，他的眉眼更温和些，瞳色也不如领渊那般深，是浅绿色，并且他身上散发出来的气息远不及领渊深沉和肃杀，相反更为年轻和洋溢。他该不会真和领渊有什么血缘关系吧？联想到领渊之前如何描述他那些冷漠的家人，苏七浅对眼前这个陌生哨兵的印象自动跌入谷底。但他毕竟是安抚的对象，苏七浅对自己的工作还是一丝不苟的。他淡淡的命令凛冬先带上止咬器和束缚带。凛冬眨着好看的眸子，不解的询问：“向导小姐，您好像还没有检测我的暴动值，怎么这么着急就要给他带止咬器了？他有这么吓人吗？”“可爱的向导小姐。”“就是这股味道，这股在电梯里就被迫瞬间沉溺的甜美向导素。”凛冬的眼睛一动不动地注视着苏七浅，可向导小姐居然连一个眼神都没给他。他第一次对自己一贯自信的脸和身材产生了怀疑。苏七浅拿着仪器面无表情地开始扫描，暴动值79，污染值60。结果跳出来的那一刻，苏七浅的脸彻底垮了下来。“你这么低的数值还来安抚个鸡毛啊？人家黑塔的哨兵都是暴动值很高、贡献度高的，会优先安排安抚名额。这个注册在其他塔台的哨兵暴动值跟黑塔哨兵比起来，简直不要正常太多了。他是怎么有脸来预约安抚名额的？”凛冬见向导小姐的脸色相当难看，还以为是自己的暴动值太高了，他有点厌恶。毕竟向导们大多不太喜欢给暴动值过高的哨兵做安抚，
因为太危险了。但是对于他这样的 S 级向导来说，也应该不是什么很难的事情吧？为什么向导小姐看自己的目光如此嫌弃呢？凛东百思不得其解。向导小姐，你要是不放心，可以给我绑严实一点的。凛东自认为很体贴的说着，然后又自觉戴上了手铐。随后他便接收到了向导小姐看傻子一样的白眼。就你这点暴动值，都不用我进入你的精神海，下次请不要浪费其他人的安抚名额。说完，苏七浅迅速动用精神力，简单给凛东做了个浅层安抚，走马观花一般，没有接触，没有交流，甚至没有过多的眼神。可就是这么一点点，对凛东来说也很舒服了。那精神力比第二区的很多高等级向导都要浑厚得多，还有带着淡淡玫瑰花味的向导素萦绕其间，令人心旷神怡，流连忘返。他真的只是 S 级向导吗？你的安抚结束了，走吧。苏七浅毫不留情地解开他身上的束缚，马上开始赶人。凛东轻轻睁开了浓密的睫毛，似乎还在回味刚刚的安抚过程。看来他也不像传闻中那么不近人情嘛。凛东乖巧地坐在沙发上，仰着那副没怎么经历过磨难的青春俊脸，对着正在认真敲键盘的苏七浅试探性的询问：向导小姐，我今晚能邀请你吃顿晚饭吗？苏七浅键盘声敲得特别大，头也不抬道：不吃。凛东仍不放弃：向导小姐，我可加一个您的通讯端吗？不加。凛东的脸色有些低了下来。怎么感觉他好像很讨厌自己呢？但他很快替自己想通了，有些向导的脾气就是不太好，况且他还是苏七浅，又不是对他一个人脾气不好，没关系的。而且他疯狂敲键盘的样子也很可爱。凛东起身欲走，突然想到了什么，在自己的手环上捣鼓了几下，随后朝苏七浅礼貌道谢：谢谢您，向导小姐，一点心意。苏七浅不理解他说这话是什么意思，也没有在意，只顾在电脑上翻看下一位安抚对象的资料。等他要摸到下班时，才发现手环的账户上突然多了一笔汇款。仔细一看，才发现是今天的安抚对象凛东发来的酬谢资金。值得一提的是，安抚系统上面有打赏的通道，哨兵在安抚结束后可以向安抚的向导在系统后台打赏资金，具体细额看个人选择。之前给其他哨兵安抚的时候，他们或多或少都会给自己酬谢资金，尤其是梁昭，他给的最多。本着钱多是好事的原则，苏七浅也是很乐意接收这些资金的。于是他低头数了数凛东的酬谢金额，看到后面那一连串的零后，他有些不淡定了。这是个豪哥啊！鉴于不知道凛东到底是否和领渊有关系，他决定先去问问领渊。于是他联系了领渊，待会儿一起吃晚饭。领渊很快答复他好。晚饭两人没有去食堂，而是去了新开在黑塔内部的一家主题餐厅。这家餐厅的菜系有点像自己那个世界的意大利菜系。等餐的间歇中，领渊正细心地从编织篮中拿出餐具，替他一一摆放好。餐厅的私密性做得极好，高大的沙发座椅和层层交叠的装束花架，既创造出一个相对静谧的用餐空间，又点缀着用餐的浪漫环境。暖黄色的灯光与窗外黑塔浓墨灰蒙的天空形成了鲜明对比。苏七浅看着领渊的脸，确实和今天那位长得像。领渊，凛东和你是什么关系？此话一出，领渊身形呆滞了一秒。浅浅为什么突然问这个？他是我的弟弟，怎么了？苏七浅得到领渊的准确答复后，心里面松了一口气，随后打开手环，毫不客气地收取了凛东的大额汇款。这一家子吸了领渊这么多血，再来10倍都不嫌多。随后苏七浅将酬谢的一半资金转给了领渊。领渊盯着苏七浅突然的汇款，有些不理解：浅浅，你给我转钱干什么？他又不差钱。苏七浅解释道：今天你弟来找我安抚，他给我转的，他们吸了你那么多贡献度，这钱也理应有你的一半。看见领渊越来越差的脸色，苏七浅还以为他是误会了什么。我可没向他要啊，连联系方式都没给的，早知道多敲诈他一点了。领渊的关注点却不在这里，他低声重复道：凛东去找你安抚，还想要加你的联系方式，这没什么好隐瞒的。苏七浅点点头，打算回去在安抚系统上先把凛东给拉黑了。领渊冷笑，怪不得今天离开的那么匆忙，就知道他没那么好心，专门来黑塔见自己这个所谓的哥哥一面，还敢动手找上自己看上的向导了。领渊翠湖般的眸子在和垂落在桌布上的橘黄色灯影截然相反，一个温暖，一个冰冷。苏七浅第一次察觉到来自于领渊身上的杀气和冷意，和之前那个沉默寡言、温顺平静的他大相径庭。苏七浅歪头：你放心吧，我待会儿回去就给他拉黑了。苏七浅信任领渊，起码就凛东身上那一股没怎么被社会毒打的清澈样，就知道他被家族保护得很好。而反观领渊，没比凛东大几岁，却已感觉浑身都是战场和磨难留下的痕迹。领渊顷刻间恢复了情绪，仿若刚才的冷漠是幻象而已。其实他不喜欢苏七浅收下凛东的钱，他喜欢钱自己多的是，
而且给他定制的礼物估计这2天就会到了。但想到这事，他凭自己本事赚的钱，自己无权干涉。于是领渊想了想，又在后面加了一个0给苏七浅赚回去了。由于0太多，苏七浅也没注意，美滋滋的收下了。钱啊，越多越好啊，根本不嫌多。领渊不要他，只好一起笑纳了。苏七浅露出开心的表情，领渊还以为他是因为收到了自己多余的汇款而高兴，也跟着开心起来。其实他还想说的是，等自己成为他的专属哨兵后，他所有的钱和财产都是他的。如果浅浅爱钱的话，也应该不会轻易拒绝自己吧。两人愉快的共享晚餐后，领渊将苏七浅送回了他的家。回到自己的宿舍后，领渊不动声色地翻到了通讯录家人那一列，随后点开了凛东的聊天界面。你来黑塔就是为了找向导？正坐在飞行器上假寐的凛东被突然的消息提示铃声吵醒，他看着那熟悉又陌生的头像，很快回复道：怎么不行吗？离他远点。冰冷的4字，凛东瞬间明白了什么，他的嘴角勾起狡黠的笑来。哥哥要的我也要。屏幕另一端，领渊盯着这一列赤裸裸挑衅意味的字眼，棱角分明的脸廓绷紧成僵硬的弧度，俊秀的眉眼间尽是骇人与冰冷。你最好祈祷不要掉在我手里，凛东，否则母亲也救不了你。过了几日，苏七浅又向黑羽询问自己的集体安抚请求审批下来了没，黑羽让他再等一段时间，因为集体安抚所需的场地设备人员都需要统一安排。更关键的是苏七浅自身的状态，从某些方面来说，黑羽办事确实谨慎和细心，但扣自己工资的时候也同样可恶。苏七浅这人挺记仇的，他小声嘀咕着。刚安抚结束，正欲离开的小哨兵站在门口挠了挠头，向导小姐，你是在说指挥官的坏话吗？忘了这些狗哨兵的听力尖得很了。苏七浅讪笑，哪有啊，我在夸你们指挥官办事严谨呢。哨兵又挠了挠头，一脸无辜地说道，可是我听见向导小姐说指挥官抠门扣你工资不得好死啥的。苏七浅脸彻底垮了，板着麻木的表情反问哨兵，所以你是要去告状吗？孩子，告呗，只要黑羽又扣他工资，老子就把你彻底拉黑。哨兵笑了笑，向导小姐，你误会我的意思了，我们私底下也没少骂他，骂的可比向导小姐很多了。因为黑羽对待底下的哨兵简直就是魔鬼，宽进严出，铁腕无情，一旦犯错不脱层皮都是轻的。苏七浅心想，原来是同道中人。不过哨兵欲言又止，还是说了出来，不过指挥官人本身挺好的，也挺优秀，他是因为某些原因才被迫调到黑塔来的，虽然对我们要求严格，但却是一位铁面无私公平公正的指挥官。在黑塔，只要你肯拼命，就会获得与你努力相匹配的回报。对待不公允的事件，黑羽总会站在正义的一边。哨兵们虽然嘴上骂得凶，可心底里还是很敬佩这位指挥官的。黑塔在他的治理下秩序井然，纪律严明，虽然这还是不能消除苏七浅对黑羽扣他工资的负面印象。行了行了，你先走吧。下一位哨兵都已经等在门口了，还磨磨唧唧的。周五的日子不用上班，苏七浅照例去自己专属的训练室训练，只不过今天只有梁昭在陪他训练。黑塔的哨兵们大多熟悉战场，久经磨练，他们的建议和训练方案是很有价值的。苏七浅没有想到梁昭居然和韩潇一样严格，两个简直不相上下。自己的身体素质虽然比之前已经强化了不少，但跟他们比起来还是远远不够。在做了连续1000个臂力拉伸和俯卧撑后，苏七浅开始无力地躺在地板上。不要过度拔苗助长。苏七浅企图和梁昭讲道理，梁昭轻轻蹲了下来，嘴角噙着勾人的笑，望向地板上四仰八叉的苏七浅。他只穿了一件灰色的训练背心，结实喷张的肌肉将衣料撑得满满的。苏七浅的目光又不自觉地落在了他的胸上。他为什么发育得这么好？奶子居然都快比自己大了，一点都不公平。做一个俯卧撑奖励100星星币，射靶子命中一次也给100星星币，不过要射中移动的靶子才算数，如何？梁昭知道苏七浅一定不会拒绝钱的诱惑的。果不其然，苏七浅一听见这话就跟打了鸡血一样，直起身来，一个俯卧撑100，10个就是1000，100个就是1万啊！你可别反悔啊，梁昭。苏七浅说完，立马就开始动了起来，累死都得练，漏一个都是对钱的不尊敬。梁昭看见他这副认真的干劲，欣慰道：孺子可教，孺子可教啊！苏七浅一边训练一边疑惑地问梁昭：梁昭，你家里是不是很有钱啊？梁昭抄着双手站在一旁，他摇了摇头：不，我出生在贫民窟。苏七浅的动作僵了一瞬，随后有些后悔自己是不是问得太唐突了。苏七浅没有想过梁昭是来自贫民窟的孩子，见他一贯出手阔绰，还以为家底跟领渊应该差不多。联想到出任务时在贫民窟里见到的那些衣着单调破旧、满脸脏污的小孩，苏七浅心里很不是滋味。苏七浅的表情转变清晰，落在了梁昭的眼里，他火红色的眸子里多了一抹微不可察的情绪。那都是以前的事了，
我现在可不穷。你暴富了？梁昭点点头，算是吧。苏七浅顿时来了兴趣，这位仁兄暴富路子能不能分享一下？可以跟我分享一下您的发家史吗？苍蝇搓手。梁昭见苏七浅对自己的事情难得感兴趣，玩味地说道：你亲我一口，我就跟你说。那还是算了，我继续穷着吧。梁昭哈哈轻笑两声，他倒不介意跟苏七浅分享自己的过去，于他而言，那段艰难的时日是支撑他继续活下去的信念。在我很小的时候，我和我的父母一起生活在第7区最大的贫民窟，我的父母很相爱，我虽然是他们捡来的孩子，但他们却没有吝啬对我的爱。家里日子过得十分清贫，经常吃了上顿没下顿，母亲的身体不好，只有父亲一人亦是孤舟难历。我很饿的时候就会去垃圾桶捡吃的，别人吃剩的馊的发霉的我都不嫌弃，只要能填腹就行了。后来母亲因为身体的原因离开了我和父亲，我厌恶了贫穷的日子，疯狂的同时打好几份工，直到18岁成年那一年，我觉醒成为了哨兵，可父亲亦因为污染体的袭击离我而去了。就在我觉醒成为哨兵后不久，一个自称是专属律师的人找到我，说我是一个陌生男人，在这个世界上唯一仅剩的血脉。那个男人已经寿终正寝，他们通过塔台的基因数据库找到了我，因此我获得了那个陌生男人的巨额遗产和名下的酒庄店铺，我突然变得富有了。可我并不想离开第7区，我生来就在第7区，我在这里长大，我在这里生活，连我的父母亦长眠于此。于我而言，第7区就是我的家。至于我为什么还继续留在塔台工作，因为只有这样我才会觉得自己活得有价值。他的父亲死于污染体的爪下，污染体虽然杀不完，但总得去杀。梁昭没有向苏七浅吐露的是，在他还未成为哨兵之前，出去打工老是被骚扰，那些男的看自己的眼神十分露骨，就连他的上司也想潜规则他。他向来是脾气暴的，将这些人全都打骨折，送进了医院。因此他也不停地被辞退，直到觉醒成为哨兵后，那些人对自己开始畏惧和害怕，最终一一死于他的刀下。至于他为什么出手大方的原因，苏七浅很明显不知道，梁昭只有对他大方。高级别的昂贵营养液他自己都不舍得喝，却给苏七浅囤了几大箱备用。基因选择也好，心理依恋也罢，就是想给他花钱。他的养父母很相爱，父亲曾说爱是常觉亏欠，父亲常常后悔没能让母亲同他过上好日子，但自己可以让心爱的女人过上最好的日子。当然，这一切的前提在于他是否接受自己。苏七浅没想到梁昭也有这么心酸的过往，一时有些同情，原来是捡垃圾吃的小可怜啊。你的养父母是很好很善良的人，他们也一定希望你能过得更好，怎么就没有富豪来找他，说他是自己失散多年的亲女儿呢？吐槽归吐槽，训练还得继续。练完了体能，又开始进行射击训练。从最开始的人体瞄边大师，到现在已经可以中靶，也算是有进步了。所以下一步就是训练移动的靶子。苏七浅连开几发，不出意外的一枪未中。他一时有些泄气，梁昭从一旁走了过来，让他保持住持枪的姿势，不要动。随后他开始细心纠正苏七浅的错误姿势，身体侧对目标，双脚前后分开，这只手伸直，手腕要稳固，这是发力的关键点。经典的微服式持枪姿势适用于近距离的快速射击。当然，梁昭一手绕过他的腰部，一手扶住他的右臂，带动着苏七浅找到正确的角度。如果是双手持枪，在微服式的基础上，双手握住枪把，手臂自然伸直，将枪举在胸前的高度，双眼注视目标的移动方向，快速射击。这种射击方法远近距离都合适。跟着我，眼睛注视前方，集中注意力。梁昭从身后握住苏七浅的双手，保持着标准的射击姿势，在移动靶子从左往右快速平移的过程中，精准开枪命中。子弹不偏不倚地穿过靶子的正中央，苏七浅惊讶了一下，居然打得这么准。你看，这样就简单多了。梁昭温热的鼻息从颈侧传来，吹在自己敏感的耳垂和颈肩，苏七浅不自觉地抖了一下，微微侧过头，只看见他横在眼前的强壮手臂，而自己的脑袋只能勉强够到他的胸膛。两人的姿势有些太暧昧了，他能感觉到梁昭埋下了头，离自己越来越近，炙热的温度传至脸颊，他的视线停留在那诱人垂涎的唇瓣上，只需再靠近一点点就能。可想象中的亲吻并没有落下。嗨嗨，谢谢你的指导。苏七浅红着耳根子从梁昭怀里退了出来，开始按照刚刚教的方法重新练习射击。梁昭的眸色暗了暗，开始想象刚刚要是亲上去会怎么样。真苦恼，心仪的向导怎么一点也不好男色呢？如果有那么一天，他一定会把他溺死在自己的味道里。回到训练上，平行移动的靶子只是入门的训练，如果他想要学得更多，还有更多强化版的训练方案，他很乐意教。向导们大多更愿意留在后方，拥有安稳的工作，负责给哨兵安抚进化即可，这也没什么值得诟病的，毕竟向导安抚哨兵就已经高度实现了他们的人生价值。夜晚，向导工会居然单独又给他发送了一份邮件，
尊敬的苏七浅向导，联邦高级向导峰会即将于本月底展开，请您自行制定一份关于本年度安抚工作进展的总结 PPT， 内容不限，题材自拟，侧重点可创新。届时，每位 S 级以上的向导都需轮流上台汇报50分钟，结合注册塔台的综合评价，给予高低不等的丰厚奖金。此外，请您尽快确定随行哨兵人数，工会会依据您的等级分配酒店套房。感谢您的参与。苏七浅对着这封邮件不可置信地读了好几遍，确认邮件上的署名是真的来自联邦向导工会，而非是恶作剧后，他心如死灰地关闭了界面。随后他深吸一口气，来到了大平层的豪华落地窗前，对着窗户大声宣泄：怎么他妈的到这里也要做该死的 PPT 啊！接受不了事实的苏七浅浑身散发着哀怨的气息，躺在了沙发上，系统出言安慰道：别灰心呀，宿主，起码咱们还有奖金拿。苏七浅冷笑，做 PPT 就算了，还要上台讲述，果然这就是专门针对我这种哀人的惩罚吧。宝宝，哀人是艺人的玩具。不过话说回来，宿主，到时候现场还有很多嘉宾和媒体，就算讲得差也一定要打扮得美美的，要在气势上压住他们。苏七浅白眼，这该是你关注的重点吗？ PPT 做成一坨屎才是最尴尬的吧。离月底还有10天左右，苏七浅想着先把一同前去的人选确定了，再统一提交请假申请。于是他在护卫队小群里发了一条消息：苏七浅，月底我要去第4区参加会议，你们谁有空陪我去？很快5位哨兵都一一答复，他们都有时间。废话，没时间也得挤时间。和向导小姐外出不就相当于旅行约会了吗？怎么能够放过这千载难逢的机会呢？苏七浅盯着屏幕上的5道回复，揉了揉脑门，能把5个都带着去吗？于是他给黑羽发去了询问短信，在得到了确定的回复后，他根据工会留下的联系方式，将自己和5位护卫队哨兵的 ID 信息上传。很快向导工会这边的相关负责人就收到了信息，发送给负责住宿安排的部门。员工 A， 这位向导是 S 级，随行哨兵5位，组长，安排豪华套房行吗？组长，没点眼力见，人家是护卫哨兵，你懂护卫哨兵是什么意思吗？还不赶紧给人家向导安排上总统大床房。员工 A， 明白了组长。员工内心 SOS， 5个基本都是 SSS 级的哨兵，这不得幸福死，向导的体力果然和普通人是有壁垒的。参加向导峰会的日子很快来临，向导工会为每位参加峰会的向导都安排了专属的飞舰接送。这些大型的飞舰会估算好距离和时间，分别飞往7大区前去接应参会的向导以及向导们的随行哨兵。出发这一天，管家机器人为苏七浅整理好各式各样的行李后，哨兵们早已等待在外。他们身穿独属于黑塔的统一制服，个个气质高挑，帅气逼人，跟在苏七浅的身后，实在是太引人侧目。第7区参会的向导并不多，除了苏七浅外，还有一位 B 级向导楚月，是第7区政务局局长的千金。因为其父亲的关系，加上楚月自身等级不算太高，就没有进入黑塔工作。为了楚月的安全，其父亲也给他精心挑选了几位上门女婿哨兵。苏七浅一行人在黑塔3号机坪上顺利登舰，一走进宽阔的机舱会客厅，就发现已经有一行人在会客厅入座了。苏七浅自觉地在另一边的沙发上坐下，韩潇等人则分别去存放行李和打扫房间。因为并非军用飞舰，抵达第4区需要1天1晚，飞舰上提供的房间和淋浴室都比较狭小，所以大家更倾向于待在宽敞的会客厅。会客厅里投影仪、小吃、水果、娱乐设备应有尽有，到了饭点会有专门的工作人员送来餐食。苏七浅独自坐在沙发上翻看一本杂志，突然左边的楚月主动向他打了招呼。其实从苏七浅一行人进入会客厅那一刻，楚月就被他们吸引了注意力。他身后的那几位身着统一制服的哨兵个个都是极品，看起来又御又 A。 这些长期在污染地带磨练过的哨兵身上的肃杀和狠戾气息是自己身边这几位完全不能比拟的，尤其是耳垂后方有黑色纹身那位，一眼就能感知到他肯定很强。但他们可都穿着黑塔的制服。黑塔哨兵的癫狂他从小耳濡目染，再怎么帅楚月也只敢远远欣赏一下就好。要不是有苏七浅在这里坐镇，他都不敢待在会客厅里面。不过与这些哨兵相比，最中间的苏七浅无疑是最吸睛的。楚月听说过这位流放过来的向导，性格阴暗，手段狠戾，本来是有点怕他的，但他长得太好看了吧，就像橱窗里那些黑色头发黑色眼睛的精致娃娃。在这个以欧式面孔更为多见的世界里，苏七浅确实是长得独树一派，一股清流。见苏七浅一个人安静地翻阅杂志，楚月鼓起勇气向他打招呼，毕竟他还是一位 S 级的向导啊，太有实力了。请问您就是苏七浅向导吗？清甜的女声打破了会客厅寂静的氛围。苏七浅望向对面的楚月，笑着回答：是的，请问您是？楚月见苏七浅对他的态度并不反感，也是松了一口气。我是 B 级向导楚月，政务局局长的女儿，这几位是我的少夫，
很高兴认识您，苏七浅向导。来第7区这么久了，还是第一次遇见同行。苏七浅难免有些激动，礼貌地回复道：我也很高兴认识您，楚月向导。楚月见那几个黑塔的哨兵还没有回来，趁机拿着一大堆零食坐到了苏七浅的身边，想要和他多说一会儿话。楚月属于那种一混熟话匣子就关不上的女孩，拉着苏七浅问东问西。对于她来说，苏七浅的一切和黑塔的一切都令她十分感兴趣。姐姐，你身边那几位哨兵是你的少夫吗？楚月有一头浅棕色的头发，长相属于甜美系，脸蛋圆圆的，有些婴儿肥。苏七浅摇头，不，他们是我的护卫队。楚月顿觉有些可惜，那几位都帅得惨绝人寰，苏七浅居然还能忍住道心，要自己来可能早就沦陷了。这就是 S 级向导的可怕定力吗？姐姐你真厉害，居然能够驯服黑塔那些疯狗。楚月一边往自己嘴里塞零食，一边把好吃的往苏七浅手里送，好像所有人都对黑塔哨兵避之不及。苏七浅不由得好奇，大家好像都很害怕黑塔的哨兵。楚月说起这个来了精神，众所周知，黑塔哨兵又疯又癫，性格暴戾，容易失控，又善于伪装，为达目的不择手段，你还是要小心他们一些，姐姐。楚月话音刚落，就感觉到有一股凌厉的视线盯着他的后颈皮，那种毛骨悚然的感觉，就像有人拿着大砍刀在自己的脖子上反复摩擦，瘆人至极。坏话说完了吗？韩潇阴森森的语气从身后传来，楚月浑身顿起鸡皮疙瘩。他往后一看，韩潇不知何时已经来到了二人的身后，还将自己刚才背刺他们的话分文不差的听进去了。那对琥珀色的眸子眯成了危险的树瞳，寒意刺骨，在黑塔哨兵的眼皮子底下说他们的坏话，后果可想而知。苏姐姐，我很喜欢你，你可一定要管好你手下的哨兵啊。楚月说完，逃也似的躲进了自家少夫的怀抱中。韩潇面无表情的对上楚月几位少夫虎视眈眈的目光，眼神狂得要死。你们一起上也不是我的对手，怎么要干一架？苏七浅表示韩潇这模样是真的欠揍，他一把将韩潇拉下来坐着，好好坐你的车。接下来的旅途中，鉴于苏七浅身边都围着人形围墙，楚月也不敢再来找苏七浅聊天了，只好和自家的少夫温馨互动。楚月的少夫大多是 A 级和 S 级的，等级太高他会安抚得很困难，但他和自家少夫的感情都挺不错的，尤其是科里长得最帅，还和他是青梅竹马。于是，科里，我要亲亲。坐。科里，你的胸肌好软啊，我好喜欢，好想咬。蹭。科里，我今晚要和李黎睡。换做科里的哨兵略有些失落，但还是宠溺地摸了摸楚月的脑袋。好，待会儿我给你洗澡。这一幕幕甜蜜的互动落在对面的韩潇等人眼里，那可是相当刺眼了，甚至怀疑他们是故意的，欺负他们还没有成为专属哨兵，他们连自家向导的手都不能随意牵，更别提亲亲和洗澡了。甚至能感受到对面那几个哨兵投来的嘲讽目光。韩潇等人的脸色阴沉到了极点。坐在沙发上沉浸式撸狗和狼崽子的苏七浅完全没有意识到几人陈毅的欺压，也不叫完全没有意识到，苏七浅自然是听到了，可他宁愿装死。待享用完客舱服务员端来的晚餐后，众人也各自回到了安排好的房间内。苏七浅在自己房间的浴缸中美滋滋泡澡，而另一边的几位哨兵却悄摸摸聚在一起开小会。狼环苦恼，怎么感觉我们的向导不怎么好男色呢？梁昭点点头，面对我这么大的胸肌，他居然一点反应都没有。浅浅真的是正常女人吗？韩潇鄙视地看了一眼梁昭，奶子大的男人过于淫荡，他不喜欢你的身体很正常。他说过最喜欢自己的胸肌，韩潇得意地想着。白羽撑着下巴，会不会是我们穿得太保守了？他喜欢主动一点的男人。众人还要怎么主动，就差脱光了。一直坐在角落里沉默不语的领渊突然开口，可是浅浅好像很喜欢蹭我的胸。话音未落，4道毒辣的目光瞬间齐刷刷地刺向角落里默默凡尔赛的领渊，似乎要将他啄穿。梁昭冷笑，问你了吗？呆头蛇。领渊闪着真挚的绿眸，反问梁昭，你不也是蛇？凭什么说我呆？难道浅浅没有蹭过你的胸吗？一句话把梁昭冠状动脉都快气堵塞了。韩潇眼带杀意地望向领渊，所以你是在炫耀吗？领渊表情平静，我只是在陈述事实而已。白羽翻了个大白眼，早就跟你们说过，这种看起来越老实的性子越黑，指不定私下怎么用身体勾引咱们向导。梁昭垂眸不语，明明自己也用身体诱惑过，可浅浅也没有主动来蹭自己的胸啊。同样是蛇，领渊他凭什么？狼环也嫉妒不已，自己向向导小姐索吻都没能如愿，他悠悠地说道，在别人饥饿的时候小声吃饭也是一种修养。一时间领渊成了众矢之的，老实人领渊抱着自己的枕头和被子站在门口，不理解自己为什么被他们赶了出来。他只是在陈述事实而已。浅浅不喜欢蹭他们的胸，怎么不找找自身的原因呢？
经过1天1夜的飞行，飞舰顺利抵达了第4区风景秀丽的天堂岛水月山庄。天堂岛占地面积极广，是自然形成的湖泊中心岛，环境优美，候鸟成群。水月山庄建造在岛屿的半山腰，环山而寺，错落有致。飞舰抵达风景区的入口时，需要换乘工会安排的专属游轮接送入岛。为了保证向导们的安全，向导和哨兵们是分开就座的，哨兵在底层船舱，向导们则在高层船舱。鉴于苏七浅是 S 级向导，他的船舱是豪华单人舱，隐私感和舒适度都是上乘。楚月只是 B 级向导，并未和苏七浅安排在同一层。拿着工作人员给自己的座位号，苏七浅来到了自己的船舱前。当他拉开舱门和帘子后，发现自己的座位上已经坐着一位陌生的男人。他以为是自己走错了，又退出来拿着座位牌，反复对比了好几次，就是这个舱没错啊。于是苏七浅拿着号牌敲了敲舱门，见陌生男人的视线从窗外转了过来，他开口道：“您好，这个座位是我的，您是不是坐错了，先生？”本以为男人会重新确认一下，哪想他竟直接开口说道：“你这个位置靠窗视线好，我的舱位就在隔壁，你去那边吧。”理所当然的语气。苏七浅看了看隔壁的舱位，是靠墙的，明显是没有自己的座位风景好。笑死，求人没求人的态度。苏七浅企图和他先讲道理：“先生，对不起，我好像没有同意和您换舱，请您回自己的座位去行吗？”苏七浅不卑不亢的态度却引起了男人的不爽。你是不是听不懂人话？打扮的文质彬彬的男人此刻带着嫌恶的表情看着苏七浅，仿佛多看他一眼自己的眼睛都会受伤。苏七浅顿时来了脾气，这跟那些高铁强行换座占座的傻逼有什么区别？你要是好好讲道理装可怜，说不定还跟你换了。这龟孙要是这态度，就不要怪他骂的难听了。苏七浅冷笑2声，见过裹小脚的，没见过裹小脑的。你他妈以为自己是皇帝啊？想坐哪儿坐哪儿，天生属黄瓜欠拍，赶紧从老子的位置上滚下来，不然我让你知道脑门怎么通大肠。一连串的炮轰令男人脸色发青，没想到这女人攻击的言语竟然如此粗鄙不堪。他咬牙切齿，像你这种害死人命品行败坏的向导，就不配和我坐一个船舱。苏七浅知道自己在外面名声不好，这男的估计也是对他充满了负面印象，他都懒得解释。知道我手上有人命，还敢抢我位置，怎么你也想被物理超度吗？男人重重冷哼一声：“你敢杀我？我可是向导。”随后他悠闲地翘起了2郎腿：“今天你这座位我坐定了。”苏七浅脸色彻底垮了下来，他没有耐心再跟这种傻逼纠缠了，于是他直接上前，一把揪起男人的西装衣领，将他提起来，狠狠扔到了地上，强势地把自己的屁股挪了上去。经过这段时间的魔鬼训练，他的体能早已今非昔比，一看这男的平常就不爱锻炼，弱不禁风的细狗。咚！男人被重重甩飞出去，不可置信地瞪大了双眼：“你居然真的对我动手！你给我等着！”男人不甘心地捂着自己摔疼的屁股，一瘸一拐地离开了。苏七浅本以为插曲到此结束，没想到过了2-3分钟，那男的居然带着2位乘警找上门来。细狗男指着苏七浅红着眼眶，声泪俱下的控诉道：“就是他，我礼貌地向这位向导询问是否可以换座，他要是不同意也没有关系的，可他二话不说就对我动手，恶意把我推倒在地不说，还态度恶劣，对我言语辱骂，极尽粗鄙之词。乘警同志，你们可一定要为我主持公道啊！”细狗说着擦了擦莫须有的眼泪，一副楚楚可怜的样子。哇，真是给他扣好大一顶帽子啊！宝宝，哇，真是好一个绿茶男啊！由于船舱内隐私未设有监控，但细狗手腕上的擦伤却是显而易见的。在联邦，袭击向导是重罪，向导之间亦不能互相伤害。况且苏七浅现在还是戴罪之身，乘警们自然觉得是苏七浅动手了，于是2人客气地说道：“苏七浅向导，请您跟我们走一趟，接受调查。”苏七浅是被冤枉的，自然不可能跟他们走，双手一抄：“你们不弄清楚事情的原委，就先抓我，有意思。”乘警们对视一眼：“苏七浅向导，请您配合我们的工作。我要是不配合呢？那我们只能对你采取强制措施了。”话音未落，2个乘警就要上前，细狗男脸上露出得意的神色。突然间，一道有力的女声从舱门处传来，是这位男向导先恶意占用苏七浅向导的座位，他在颠倒黑白。一时间，船舱内的众人视线都落在了门口那一道瘦高的身影上。只见一位身着卡其色工装裤、脚踩马丁靴、戴着牛仔帽子的女生正身姿挺拔地站在门口。她的长相偏英气，浓密的眉毛和深邃的眉弓显得双眼炯炯有神，气质出众，英姿飒爽。在苏七浅眼里，此刻她就是正义的使者。妮妮踩着马丁靴，慢悠悠地踱步上前，犀利的眼神却一直落在细狗男身上，那目光里是深深的鄙夷和不屑。我的舱位就在苏七浅向导的隔壁，从一开始
这位 A 级男向导不仅没有经过苏七浅向导的同意擅自占用别人的座位，还颠倒黑白，将所有罪责推在苏七浅向导的身上。我可以证明苏七浅向导是无辜的。妮妮的证词瞬间扭转了局势，乘警们只好询问细狗男刘兰向导，请问你有其他证据支持您的证词吗？刘兰哪里会想到半路杀出个程咬金，嘴皮子都快被自己咬破了，脸色一会儿青一会白，这恶毒女人居然还有向导为她辩解。苦于没有其他证据，再加之本来就是自己占座在先，刘兰只得打碎了牙往肚子里吞，怒气冲冲地回到了自己的舱位，并重重关上了门。乘警则鞠躬向苏七浅道歉，不过他并没有接受他们的道歉。仅听一面之词就轻信他人的执法者是不足以服众的。占座事件终于告一段落，苏七浅正打算向这位仗义直言的牛仔姐道谢，没想到他居然抬手打断了他。不必感谢我，我只是单纯看不惯有人颠倒黑白罢了，而且我确实很讨厌这个男向导，做作的要死。苏七浅坚持道谢，并恭敬地询问道：敢问女侠芳名？妮妮突然觉得眼前这个女人说话有意思的很，刚刚听见她骂刘兰也是骂得一气呵成，大快人心。她细细地打量了一会儿苏七浅，长得是挺不错的，确实是那些狗哨兵会喜欢的类型，怪不得一个个都想贴上去。妮妮也不拘着，伸出右臂大方地同苏七浅握手。我叫妮妮 ，A 级向导，目前在第3区赤塔工作。苏七浅正打算自我介绍，没想到妮妮又再次出声打断了他。我知道你 S 级向导苏七浅，前不久因罪被流放到黑塔去了。苏七浅一时有些汗颜，这就是好事不留名，坏事传千里吗？他也算是在这个世界黑红了。苏七浅嘎笑2声，看来我还挺出名的。妮妮在苏七浅的舱内挑了个位置坐下，饶有兴趣地盯着他。其实我对你的印象并不好。苏七浅，理解理解，毕竟舆论的影响是无穷的。妮妮接过了苏七浅递给她的水，虽然我不喜欢你自私的性格，但我挺喜欢你的处事风格，你很爽快。苏七浅有些诧异地望向妮妮，这还是第一次有人说自己爽快。不过刚刚骂人的时候心里确实挺爽快的。那我们交个朋友。苏七浅也挺喜欢这种正义感强、敢说敢当的人，到目前为止自己都没有一个向导朋友。第7区就是这样贫瘠的向导荒漠。妮妮觉得有趣，他居然会主动和自己交朋友，毕竟听说他以前都是一人独来独往的。等我对你有所改观的那一刻，或许我会很愿意和你做朋友。苏七浅向导。妮妮说完便朝苏七浅道别，回到了自己的舱内。苏七浅盯着妮妮潇洒离去的背影，露出了一个发自心底的笑容。游轮在暮色将至时抵达了天堂岛的码头，下船后苏七浅顺利地与自己的哨兵们会合，随后在酒店接待员的引领下坐上观光花车，前往自己安排好的住宿处。要不说天堂岛叫天堂呢，绝美的公路和野生动物组成了一幅融洽和谐的美景图画，令人应接不暇，流连忘返。待抵达酒店后，需要录入每位入住成员的虹膜信息。待苏七浅带着几位黑塔哨兵一踏进酒店的大堂时，明显感觉到周围的人群都自动地避让了一些，主要是身后这几位气场过于凶悍和凌厉了，看起来就很不好惹的样子。一旁坐在沙发上的向导们窃窃私语，我没记错的话，那是黑塔的哨兵制服吧？他们跟着的那个向导应该就是流放的那位，若是没有他，黑塔的哨兵怎么可能出现在这个地方？不过话说回来，这几个哨兵倒是长得人模狗样的，可惜了，跟着那位应该是没好日子过了。话不能这么说，也许黑塔的哨兵们就好这一口，哪像我家里那几位，让他们穿个性感黑丝都拧巴的要死，更别说让我用鞭子抽几下了。那你还不如去哨兵会所点几个男模。大声些，这难道光彩吗？在向导们的画风逐渐跑歪之前，苏七浅这边终于录完了虹膜。由于随行哨兵都是要和向导们同住的，这是为了确保向导们的安全，所以苏七浅的一大堆行李自然由哨兵们扛着，一路乘坐电梯来到了88层总统套房。苏七浅信步走到自己的套房888前，叮，生物信息确认中。尊贵的苏七浅向导，祝您入住愉快。随着智能大门的开启，苏七浅先一步走了进去。整个套房的装修风格偏向于欧式复古风，入目即是偌大的客厅、开放式厨房以及健身室、家庭影院等，面朝岛屿湖水的一侧，观感极佳。阳台便建在此处，与客厅和卧室打通相连。吊椅落地窗花圃，蓝天白云组成了一幅极其温馨明丽的油画。苏七浅非常满意套房的品质，直到他走进卧室，觉得有些不对劲起来。不是，这个卧室的床怎么这么大？能理解，或许是为了照顾哨兵的高大体型，可是这也设计的也太大了吧。他突然想起了一句话，每天清晨总裁从他200平的大床上醒来。他的视线又落在卧室四周，为什么会有这么多沙发呢？等等，是只有这一个卧室吗？他带着疑问找遍了整个套房，除了一个带床的小卧室外，就真的只有这一个主卧。
不是上传了5个哨兵的信息吗？搞什么啊？苏七浅盯着客厅里5个站得笔直的男人，狐疑的给酒店管家打去了电话。您好，我是专属管家，请问有什么可以帮助您呢？我想问，我明明上传了5个随行哨兵的 ID 信息，为什么套房里只有2个房间？电话那头停顿了一会儿，似乎在确认苏七浅的住宿信息，随后，亲爱的，没有错呀，你放心吧，床单弄脏了，我们都是有专属的清洁助理，立刻更换哦。苏七浅，大姐，你要不听听你在说什么虎狼之词啊？身后5个高大的男人脸色开始变得微妙起来，感受到背脊骨上5道灼热的视线，苏七浅的脚趾都快抠出了一座梦幻芭比城堡。她真的不是那样的女人啊！苏七浅僵硬的拿着话筒企图辩解，我想你们一定是误会了什么，我需要6个单独的房间，请马上给我换个套房，谢谢。管家那头沉默了一会儿，好的，这就为您更换套房为868。电话挂断后，苏七浅一转身，5个男人脸上的表情可谓是精彩纷呈，甚至隐约可见有一点失落。浅浅，你要是想让我们陪你睡，可以直接说的。白宇露出了一个意味不明的笑容。苏七浅脸涨得通红，谁要跟你们一起睡啊？随后他顶着几道意味不明的视线，逃也似的前往868套房。就在他离开后，梁昭略带惋惜的叹了口气，还以为他开窍了呢。距离正式会议的开展还有3天，在这3天内，大家可以在岛上尽情游玩。天堂岛街道设施一应俱全，因为向导峰会的缘故，近段时间来观光的人就更多了。次日早，楚月就来叫醒了苏七浅，要和他结伴去玩。自家的哨兵毕竟是男人，没有和姐妹一起玩耍的快乐，于是2人在手环上分享了实时定位后，就去酒店的向导专用餐厅享用早餐。苏七浅正往嘴里送莲子羹，楚月突然神秘兮兮的递过来一张类似于会员卡的东西。苏七浅接过来翻了翻，上面只有1个镶金的 VIP 单词，好奇的问：“这是什么？”楚月诧异的反问：“你昨天没收到吗？每个向导应该都有吧？”苏七浅摇头否认。楚月坏笑道：“和这张卡一起送来的是向导俱乐部的邀请函，专门给我们参会向导发的福利卡。你要是没收到，估计是被你身边那几个哨兵截胡了。”苏七浅不解，他们好端端的为什么要截胡我的卡？楚月一副看傻子的目光：“你没去过向导俱乐部吗？”苏七浅再次摇头。楚月深表震惊，依他这样的性格，居然没去过。这还是那个酷爱折磨哨兵的女魔头吗？其实短暂的接触下来，楚月也察觉到苏七浅可能并不像传闻中那样品行恶劣，也许事情远没有表面上那么简单。楚月耐心的解释道：“向导俱乐部是专门为向导开设的娱乐场所，7大区都有，里面的服务生全是宽肩窄腰大长腿的哨兵，而且大部分招募的都是可爱精神体的哨兵，随便你怎么摸都行。为了安全，等级一般不会超过 S， 简直是向导的天堂。我以前经常去，和科里他们绑定后就没怎么去过了，因为他们会吃醋。”楚月双手托腮，正好今天没事干，七浅姐，我带你去见见世面。苏七浅这下是明白了，不就是类似于会所的地方吗？不过他们私自扣下自己的东西，苏七浅心里面还是有些不爽的。本来没打算去这种地方，反骨劲一上来，他今天就偏偏要去。于是苏七浅跟着楚月来到了这一家开设在天堂岛的向导俱乐部。穿过重叠的假山和喷泉，终于抵达了会所的接待大厅。这里面的灯光对比外界要暗上许多。就在楚月和苏七浅2人踏入大门的那一刻，两侧身着统一制服的迎宾哨兵齐刷刷的弯腰，欢迎光临向导俱乐部。夹在一众平均身高为1米9、2米多的哨兵中间，梁小芝显得过于矮小和萌萌了，因为楚月和苏七浅都只有1米6几。正在苏七浅尬到脚趾抠地的时候，负责接待的工作人员终于将2人引了过去。接待他们2人的是一位中性风打扮的女哨兵。请问2位向导有预约指定的哨兵吗？没有，这边有多种消费套餐可供选择，包含项目均列举在菜单下方。鉴于您有 VIP 会卡，所有消费可打8折，请问2位需要哪种套餐呢？楚月和苏七浅大致浏览了一下，那些什么按摩互动就不要了，大傻丫头只想着玩，于是2人统一敲定了温泉加美食加观影套餐。就在苏七浅想要掏钱的时候，楚月直接大手一挥付了款。我以前充了卡的，这个俱乐部全国连锁，不用你付钱。苏七浅对楚月比了个心，随后跟着女哨兵来到了泡温泉的地方。服务生随后就道：“有什么需要请按铃，祝2位玩得开心。”女哨兵说完礼貌的退下，目光在2位小向导身上打了个转。好可爱的梁小芝。苏七浅打量着眼前洒满了玫瑰花、飘着氤氲雾气的温泉池，还有一旁琳琅满目的精致西点水果和前方的巨大光子荧屏，直呼这才是女人该过的生活啊！就在2人换好衣服泡进温泉池时，一列服务生就端着毛巾、熏香、浴袍等物件，迈着整齐的步子进来了。这里的哨兵会被定期检测暴动值和注射向导素，对于某些等级不是太高的哨兵来说，绝对是份待遇不错的工作。
毕竟向导素可不便宜。这几位养眼的服务生分工明确，很快有一位黑发灰眸的哨兵上前，恭敬地跪在苏七浅的身侧。他好看的眼睛扫过苏七浅露在水面上方的圆润白皙的肩，馥郁的玫瑰花向导素萦绕在他的鼻尖，正在疯狂地侵蚀他的理智，牵动着他的神经。他的视线不禁黏腻起来，渐欲沉沦，但他谨记着自己的职责。向导小姐，请让我伺候您沐浴。苏七浅循着声音的来源望向眼前的服务生，见眉心目间又带点柔相，五官优越，视感极佳，尤其是嘴唇生得十分饱满和性感，是挺帅的。苏七浅在心底默默想着，他的眼睛低垂着，没有抬头看他，似乎是在小心翼翼地等待他的回答。苏七浅收回了视线，继续盯着大屏幕上正在播放的电影画面。你放这儿吧，我自己来就行。向导小姐毫不留情地拒绝了自己。竹峰眼底划过一丝失落，但他并没有放弃，又从一旁拿来一些水果和甜点，规规矩矩地守在苏七浅的身边。瞥见苏七浅的喉咙上下动了动，他很快殷切地问道：向导小姐，想喝水吗？苏七浅正好有些渴了，于是点点头。竹峰立马从一堆酒水中挑了一杯甜口的果汁，他轻柔的一手托着杯底，一手握着杯身，将玻璃吸管那端送到苏七浅的嘴边。苏七浅不是很喜欢这样被人喂着喝，很不自在，于是他一把将杯子拿了过来。我自己喝就行了。可这些举动落在竹峰眼里，无疑是向导小姐讨厌自己的表现。他突然神色委屈起来，连语速也陡然变快了。向导小姐，您是不是不想要我为您服务？是竹峰哪里做的不好吗？苏七浅喝果汁的动作一顿。哈？没有啊。向导小姐，我的本职工作就是伺候您，让您满意。如果您拒绝我，主管会骂我的。如果您不喜欢竹峰，我可以让小组的其他成员代替我的。虽然我很想留在向导小姐身边尽心服务。竹峰的语声愈来愈小，似夹杂有哽咽和委屈之意，一双好看的桃花眼也沾染上低落的情绪，眼神也紧张的左右飘动。苏七浅不理解，你主管骂你干什么？这是我的工作，工作完成的不好就应该挨骂，因为我是新来的，所以主管对我要求要更严厉些。他这副委屈的样子令苏七浅想起了自己在上司手下当牲畜的时候，因为自己是新来的，工作量总是超额，上司还美其名曰这是为了锻炼你的能力。可是职场就是这样，新人的地位是最低的，任何事情都可能成为上司教育你的理由。想至此，苏七浅松了语气，那你就待在我身边吧。感谢向导小姐。在苏七浅移开视线后，竹峰的嘴角悄悄勾起了一抹浅笑。很快到了午餐时间，在其他服务生摆好餐食后，苏七浅和楚月相对而坐，等两人有说有笑的用完餐后，竹峰单膝跪在苏七浅的腿边，细心地替他擦拭双手。他的大掌小心翼翼地握着那根指节如玉的手，轻柔地擦拭着每一寸肌肤，长翘的睫毛下，温柔的视线正倾注而下。苏七浅被他擦得手心发痒，只好提问缓解尴尬。竹峰，你为什么选择来这里工作呢？我可以感知到你的精神力等级并不低，起码有 S 级，为什么还要来向导俱乐部受主管排挤，而不是选择加入塔台？竹峰擦手的动作顿了顿，他没有意料到向导小姐会突然问这样的问题。该死，怎么编好呢？竹峰的眼睛眨了眨，很快解释道，我的家里很贫穷，1年前家人生了重病，欠下了医院的巨额债务，房子也被抵押，妹妹还未成年，父母已无力赡养，我只能来这里工作，尽快还清所有的债务。苏七浅一时有些同情，但似乎又觉得这些话术莫名有些熟悉，可对上竹峰真挚伤感的眸子，他的心还是软了2分。他做不了什么，只好安慰道，没事的，竹峰你已经做得很好了，艰难的日子总会过去的。竹峰的眼瞳亮了亮，他突然大胆地将苏七浅的手心贴在自己的脸颊边，软糯的触感丝丝麻麻，撩拨着自己的心弦。他仰着好看的脸望向灯影下的可人。向导小姐，你喜欢竹峰吗？语言间似乎还带着一丝殷切的恳求。这是在干什么？她可是正经女人。苏七浅慌忙想抽回自己的手，哪知室内的门此刻突然被人从外面强行破开了。啪！闯入室内的几人正将这极度暧昧的一幕尽收眼底。嗡！室内诡异的安静了数秒。就在几道凌厉的视线落在苏七浅贴于竹峰脸上的手掌时，似乎有什么紧绷的琴弦彻底断开了。苏七浅望向来人，不知为何，心虚的收回了自己的爪子。竹峰不明所以，但对向那几道几乎想要杀了自己的目光，他也迅速明白了。韩潇的脸都要气得扭曲了，他怎么可以？他怎么能去摸外面的野男人？其余几人的脸色也异常难看，明明自己都没有这样温柔的被他摸过，外面的男人对他吸引力就这么大吗？我说怎么找不到人，原来是在这里和野男人打情骂俏呢。韩潇的俊颜紧绷成冰冷的弧度，但眼底却是止不住的难过和愤怒。领约默默地走上前来，试探性地拉住了苏七浅的小手，他一贯没什么表情的脸上此刻也露出了明显的低落情绪。
浅浅，我们回去吧。苏七浅心想，是他们先私自扣下自己的东西，不道德的是他们，自己为何要做贼心虚？于是他很平静地回答道：行吧，那先回去吧。正好自己玩乏了。但他这副没心没肺的反应，很明显又刺痛了在场几位哨兵的心脏。韩潇的目光冷冷地落在一旁的竹风身上，杀心渐起，以为自己长了副好皮囊，就可以肆无忌惮地去勾引有妇之夫了吗？喜欢勾搭向导小姐吗？韩潇上前轻而易举地提起了竹风，琥珀色的眸子如同一滩死水，随着心底的怒意燃烧正旺，这道无法遏制的情绪也转变为一寸寸碾压的力道，不断挤占着竹风喉管间的氧气。竹风的脸色开始发白，不断痛苦地呜咽着。苏七浅见状，赶紧一把上前推开了韩潇。你发什么疯？在外面发什么疯？还想闹出人命来吗？韩潇满脸错愕与震惊，他居然为了野男人推开他。他的脸上满是受伤之色，不可置信地一遍遍反问道：你居然为了他推我？心好痛。竹风瘫在地板上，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从濒死的边缘回转，可白羽等人望向他的目光亦是十分薄凉。楚月见势头不对，连忙缓和紧张的气氛。是我带苏七浅姐姐来的，不关她的事。再说了，你们作为护卫队哨兵，怎么能私自扣下七浅姐的东西呢？几人的目光齐刷刷地落在了楚月身上。果然是你告的密。楚月顿觉脊背发凉，果然黑塔的哨兵是难以驯服的疯狗。楚月向导，您的少夫正在门外等你。梁昭冷冰冰地对楚月下着逐客令。楚月见势头不对，向苏七浅打了招呼后，一溜烟地逃走了。还是小命要紧。竹风躲在苏七浅身后，捂着胸口小声地说道：对不起，向导小姐，因为我让您和自己的少夫们生出了嫌隙，是竹风的错。语气娇弱难持，媚态浑然天成。苏七浅立刻否认，他们不是我的少夫。竹风顿时露出了惊讶的表情，随后小心翼翼地开口：那也是因为我才导致了这场纷争，对不起，向导小姐。竹风这就离开，只是希望向导小姐不要为此生气，能为您服务是我此生的荣幸。说罢，竹风就在其他服务生的搀扶下站了起来，朝苏七浅可怜巴巴地对视一眼。苏七浅知道竹风只是无辜的受害者，自己手底下这几条疯狗脾气确实太大，看来以后得好好跟他们立下规矩了。竹风，这并不是你的错，你回去休息吧，我会给你精神补偿的。在几条疯狗激进吃人的目光中，竹风摇摇头，竹风不要您的补偿，只期望向导小姐不要忘记我，我就知足了。白羽紧咬牙关，你他妈找死是吧？这男的居然比他还会演小白花。狼环拉住了白羽，对他摇了摇头。竹风朝苏七浅深深望了一眼后，在组员的搀扶下离开了现场。苏七浅冷冷扫了一圈沉默僵持的众人，一言不发地走了。众狗跟着苏七浅默默回到酒店后，就看见向导小姐砰的一声用力关上了主卧的门，连个背影也没给他们留下。别让我再看见你们。众狗面面相觑，神色都很受伤。向导小姐生气了，怎么办？梁昭冷冷地望向坐在沙发一角脸色阴郁的韩潇，就怪你，明明是去接人，你非要动手。韩潇垂着头颅一言不发，只是那脸上写满了倔强和不服。白羽，那种烟柳之地的货色惯会讨女人欢心，你当着浅浅的面打他，他当然生气了。韩潇冷笑两声，白羽，可是你先扣下的，怎么现在开始当善解人意的好狗了？一直沉默不语的狼环发话了，现在怎么吵也无济于事，赶紧想办法先把人哄好吧。林渊无奈，可是浅浅现在都不愿意见我们。众狗顿时泄气。苏七浅原本打算的是晾他们个半天一天，等他们知道自己的错误后再一一领罚立规矩，况且自己现在正在气头上，根本不想看见他们。于是他打开智脑，趁这个时间修改完善了一下自己的 PPT。 等到了晚饭时间，众狗见苏七浅还把自己一直关在房间里拒绝见人，更着急了，商量着怎么去道歉。于是他们讨论了一番，觉得先派苏七浅最不反感的呆头蛇去送饭。咚咚咚，房门被敲响了，苏七浅没有回应。门外传来了领渊沉沉的声线：浅浅，先吃饭好吗？苏七浅的肚子很合时宜地响了起来，天大地大，吃饭最大。于是他打开了房门，接过领渊手中的餐盘。他的视线扫过门外，发现客厅里那几只狗正躲在沙发后面悄悄观察他的反应。笑死，藏也不知道藏好。苏七浅一时无语到想笑。就在他想关门的时候，领渊一把握住了扶手：浅浅，我有话想对你说。卧室的灯光打在领渊挺拔的鼻梁处，照映着他些许不安的脸色，连握着门框的手也略微有些颤抖。苏七浅没有答应，也没有拒绝，只是松了力道。领渊见状，赶紧跟在他的身后将门关上了。这些菜应该都是小狗们现炒的，还冒着热气，全是他爱吃的菜。苏七浅拿起筷子，面无表情地开始进食。领渊小心翼翼地凑过来蹲下：浅浅，不要生气了好吗？我们知道错了。错哪儿了？
林渊认真思考了一会儿，我们不应该擅自扣下你的东西，更不应该干涉的选择。我们没有尽到护卫队哨兵的职责，浅浅对不起。我们以后一定尊重你的意愿，把你的需求永远放在第一位。您想摸外面的哨兵，我们也不会争风吃醋。老实孩子老实话。苏七浅反问：领渊，我摸外面的男人，你以后真的不生气？他沉默了，本心终究还是无法令他去欺骗自己。对不起，我骗了你。你摸外面的男人，我确实很生气，很难过。现在如此，以后亦是如此。我只知道，在我看见你摸他的脸时，我感觉自己的心被针刺一样难受。对不起，我无法控制自己这样的情绪，但求你不要因为我的妒意而生气，更不要为此讨厌我，好吗？领渊一眨不眨地盯着苏七浅的侧颜，幽深的眼底满是压抑后的狂风与暴雨，就像他当初表白那样赤裸直接热烈。男人的本性令他无法坦然地接受，炙热的爱意又使他被迫屈服于现实。他拉起苏七浅的双手，置于自己厚实的胸膛之上，颔首低头。我的母亲曾说过，心跳会出卖说谎的人，但我更想让你知道，我的心脏永远为你跳动，所以不要生气了，好吗？苏七浅嘴唇微张，领渊强有力的心搏正通过那微微的胸腔共鸣，与他的掌心亲密接触着。静谧的空间内，他似乎正通过这微弱的细流，与领渊真挚的心一起，在这方寸之地紧密又热烈的交叠着，缠绕着。领渊，他的嘴唇微张，喉间竟干涩到说不出一词。他只能感觉到自己被领渊轻轻搂在了怀里，耳朵紧贴着胸膛，他微微扬起头，正好与他深邃的眉眼相视。那翠湖般的瞳仁总有着摄人心魄的魔力，此刻更是染上几分深情的玉色。领渊无法控制地埋下了头，愈来愈近，愈来愈近。他的瞳孔映射着男人俊美的脸颜，不断放大，亦感觉到他的呼吸也愈发急促起来。他想吻他，灼热的鼻息带着他身体滚烫的温度频频传来，他的四肢开始麻木而发软，犹豫要不要接下这个吻。领渊在想什么？他什么也没想。苏七浅抚摸那个男人的画面始终在他脑海里挥之不去，那男人得意挑衅的神色，故作娇弱的姿态，以及他对他的维护，就像一根刺一样深深扎在他的心里。他就算再怎样缄默无言，也无法从容地去接受这样赤裸的现实。就当他这一次是欲望战胜了理智，迫不及待地想要从他的心里证明一次自己的存在。就这一次，就在领渊触碰到他微张的唇瓣那浅浅一层后，苏七浅的双手触电般推开了领渊的胸膛。虽说是推，却并没有离开领渊温暖的怀抱，相反，女孩生涩的反应无疑更加刺激了他。他突然左手从后揽过苏七浅的肩背，另一只大掌则完全包覆着他的后脑勺，迫使他仰头，而自己则狠狠地对着那抹馨香之地义无反顾地吻了下去。领渊的动作带着不容置疑的坚定，更有着近乎疯狂的轻欲，虽只是蜻蜓点水的波样，也有着无法忽视的爱意和清醒沦陷的漩涡。他宁做赛人的海妖，哪怕诱惑一次心仪的航海者触礁沉没，以尝得短暂的珍馐与甘饴。苏七浅几近溺死在他温柔又强势的缠绵中。此刻的领渊已经撕掉了平常那副冷静木讷的模样，他的吻技虽然生疏，却又热烈赤诚的可怕。他感觉到缺氧窒息眩晕，双手死死扣着他的肩膀，企图以疼痛来刺激领渊清醒。但这只不过是大海中的一粒尘沙，如何去填海造陆呢？就在意识快要抽离的那一刻，苏七浅强忍着丝麻的疼痛，逃离了这个令人无比窒息的吻。领渊，你太过分了，亲几下就好了，怎么还能得寸进尺一直亲呢？从甜蜜之地回归现实，领渊压下胸廓强烈的起伏，他的唇就像毒，越亲越上瘾，甚至令他无法控制地做出了逾矩之事。领渊幽深的视线落在苏七浅那被擒准后鲜艳欲滴的嘟嘟唇上，小心翼翼地道歉：对不起，我其实是故意的，我就是不想松开嘴，不想这么快结束这个吻。只不过领渊没有把后面这句话说出来，他怕苏七浅因此反感他。苏七浅花了1分钟接受了领渊强吻他的事实。好吧，其实也不算强吻，毕竟自己没有激烈的反抗，因为他还是有一点喜欢呆头蛇吧。你先出去吧，我一个人静一静。被亲的心烦意乱的苏七浅的脸还在发烫，心也跳得厉害。情感的幼苗一旦发芽，势必会以无法阻挡的速度破土而出。领渊深深地看了苏七浅一眼，仿佛一个做错了事情的孩子般，默默打开了房间的门。随着房门的倾斜，将耳朵贴在房门上偷听的几人也猝不及防地倒进了卧室。卧槽！梁昭、白羽、狼环三人玩着叠叠乐，被暴露后，三人在苏七浅瞳孔震惊的注视下，不约而同露出了一个缓解尴尬的笑容。领渊一手扶着房门，额上的青筋猛抽了一下。他们应该没听见吧？事实上，这三人确实不知道领渊已经在他们眼皮子底下干了坏事，要不然也不至于来偷听。你们在干什么？白羽从地上麻溜地滚了起来，挠着后脑勺道歉：浅浅，别生气了，我们知道错了。其余二人乖巧地跟着点头。
你的东西我们以后不会碰的，一定尊重你的意愿。二人连连点头。梁昭趁机示好，浅浅，明天带你去潜水，给你买很多好吃的好玩的，行吗？苏七浅盯着左腿边疯狂摇尾巴的萨摩耶，又看看右腿边努力贴贴的小狼崽，嘴角不受控制的勾了起来。我想要什么你们都给我买吗？几人见苏七浅终于肯搭理他们了，终于松了口气。当然，撒谎是小狗，可白鱼本来就是狗啊，你不说话会死啊狼环。几人争吵间，苏七浅眼尖的发现韩潇并不在这几人期间。韩潇呢？他去哪里了？一提起韩潇，三人先是诡异的沉默了一会儿。韩潇他……苏七浅收回了视线。我知道了，韩潇那样自尊心强又傲娇的哨兵，肯定是因为自己推了他，不知道独自去哪里生闷气去了。暮色已至，清冷的月亮如钩子般悬挂在寂静的夜海中。温馨的俄语照吊灯下，体格健壮、毛发锃亮的缅因猫正以慵懒的姿势躺在柳瑶的怀中，随着它起伏顺毛的动作，缅因猫舒服地发出咕噜咕噜的声音。刘玲正在将包好的水果递到柳瑶身前的茶几上。柳瑶姐，你猜我今天在向导俱乐部的时候看见了谁？柳瑶头也不抬，看见了谁？苏七浅。柳瑶终于掀起了眼皮。他。刘玲往柳瑶身侧坐近了些，他的身边还有好几个黑塔的哨兵围着，看上去很是维护他。柳瑶冷嗤一声，他在中央塔台的时候对哨兵不屑一顾，觉得谁都配不上他，怎么去了第7区倒开始有心思养几条称心意的狗了？是去那边吃够了苦头，迫不得已向现实屈服了吧？柳瑶对刘玲这个解释很是满意。苏七浅在中央塔台的时候抢了自己多少风光，还总是天天摆着一副厌世的脸，自诩有多高洁，向来是不愿意和自己这些人同流合污的，还坏了自己的好事。柳瑶一手撑着额头，一手摸着缅因光滑的背部。黑塔的哨兵可不比中央塔台的哨兵听话顺从，一个个都是些濒临暴动的疯狗，被迫选择这些残次品，也不知道他心底的落差会有多大。哈哈哈哈！对了，刘玲，负责本次会议的设备组里好像有我们认识的人吧？当然，我明白了，柳瑶姐。缅因猫舒服的仰头，那对淡褐色的猫瞳中映照出柳瑶艳丽又冷漠的脸来。天堂岛向导俱乐部员工休息室，墙上的时钟指向了换岗的时间。竹峰在更衣室里脱下了那身堪称累赘的员工制服，精壮的腰身一览无余地暴露在了空气中，同时暴露的还有小腹和胸口处密麻的枪伤与疤痕，显得狰狞又可怕。竹峰从更衣室里走出，与郑丹碧倚靠在衣橱上的粉发男人打了个照面。归宇正单手将手里的东西高高抛起，随后精准地接住，自娱自乐。见到竹峰从更衣室里出来，归宇挑起了眼角，挑衅地开口道：看来你对自己现在的身份很满意啊，敬业敬业。竹峰连个眼神都没给他，转头接了满满一杯水，顺着喉咙一仰而尽。他对着镜子细细观摩着镜像里的自己，脖子处那道明显的红痕依旧没有消散，灰色的眸子里升起一丝狠戾来。归宇突然眼尖的发现了什么，从竹峰的手心里迅速夺过一个东西，放在眼前晃了晃。还给我！耳边响起竹峰的厉喝，归宇也看清了，这只不过是一个可爱的皮筋而已，一看就是女人的东西。他凑到鼻子边闻了闻，皮筋上还残留有其主人的淡淡发香。归宇正想问问这是怎么个事，就见竹峰面色不快的一把将小皮筋夺了回去，并自然的戴在了自己的左手腕上。别碰我的东西！竹峰冰冷的警告着归宇。归宇做出一副耐人寻味的表情来。啧啧，竹峰，你小子有秘密了，把你的嘴巴闭上。归宇见竹峰不像是开玩笑的样子，立刻敛了笑意，脸色也淡了几分。竹峰，不要忘记了领袖交给我们的任务。半夜，苏七浅正在自己柔软宽敞的大床上酣睡，微弱的月光透过厚厚的窗帘倾泻在她美丽的睡颜上。高大的床脚边，一团鬼鬼祟祟的黑影正在蹑手蹑脚地靠近床尾。他先是反复确认床上的人是否真的陷入了沉睡，才小心翼翼的3两步跳上了床尾柔软的羽绒被。聆听着苏七浅均匀平缓的呼吸声，小黑影的胸廓也跟着起起伏伏着。过了一会儿，他见床上的人没有丝毫反应，胆子又大了一些，移动着4只肥肥的爪子，踩着被子从床尾爬到了苏七浅的枕边。昏暗的卧室里，一对琥珀色的树瞳正目光炯炯地粘着苏七浅的脸，发光的眼睛在黑夜里异常醒目。他盯着苏七浅着迷地看了好一会儿，才依依不舍地收回了目光，蜷缩着身子在他的枕边躺下，感触着女人温热的呼吸。小黑影很快惬意地进入了睡眠之中。也许就这样一觉睡到天亮之前，他也不会被发现。可惜苏七浅睡觉从来都不是老实的。他迷迷糊糊地翻身，将手臂一伸，坚硬不平的触感顿时令他清醒了3分。什么玩意儿？苏七浅又凭感觉摸了摸，这东西似乎还在呼吸，睡得很死的样子。他警觉了起来，立马缩到一边，拉开了床头灯的开关，
随着视线变得明亮，他也看清了那是个什么东西。被灯光强制唤醒的迷你小龙，睁着睡眼惺忪的兽瞳，与床另一边的苏七浅四目相对。苏七浅的瞳孔瞬间扩大，这只小龙通体黑亮，全身上下都覆盖着坚硬的墨色鳞片，层层交叠，闪耀着金属般的光泽，从颈部到背部，再一直延伸至尾部，尖锐的脊刺从鳞片中有序生长，成叠瓦状依次覆盖而下。头上的一对犄角弯曲又锐利，圆圆的兽瞳上覆盖着透明的尾膜和长长的睫毛，尾巴长而有力，如同一条粗壮的蟒蛇，尾部尖锐的倒钩正局促不安地左右摆动着。苏七浅的视线最后落在小龙背上那对坚韧而富有弹性的翅膀薄膜上，连翅膀的外缘也沿着一股长着锋利的钩爪，好威风凛凛又霸气可爱的一只迷你手办。小龙见自己被向导小姐发现了，困意顿时全无，兽瞳里露出了惊慌的模样，作势就要逃窜。可苏七浅动作却比他更快，在小龙要跳下床的前一刻，长臂一伸，直接将他带到了自己的怀里。天哪，这可是龙啊！活生生的龙啊！好可爱，好迷你。见到他的第一眼，苏七浅就想到了以前追的美剧《权力的游戏》里龙妈的3条龙宝宝。当龙妈在火焰与灰烬中重生时，古老龙族的血脉亦就此觉醒与孵化。天知道他有多羡慕和喜爱忠心耿耿的卓耿，而现在这样的生物就活生生的出现在自己的眼前，怎能叫他不激动？其实他已经猜到了，这可能就是韩萧的精神体。不过至于他为何躲避自己，却又在半夜偷偷放精神体溜进自己房间的缘由，苏七浅也想不出合理的解释。他先是摸了摸小龙的头顶，见他没那么反抗了，又捏了捏他粗壮的小腿，最后翻了翻他那对坚韧的翅膀。虽然变身都是如盔甲似的鳞片，也不妨碍他摸得不亦乐乎。小龙见苏七浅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厌恶自己，也从刚开始的浑身紧绷想要逃跑，逐渐转变为享受和配合，甚至被撸得开心了，翻身将自己柔软的腹部暴露了出来，甚至乖巧地躺在他的手心上。苏七浅突然想到一个好玩的东西，迫切地想要证明。他抱着小龙，偷偷地从厨房的冰箱里拿出来几块冷冻牛排，随后回到自己的房间。他将小龙放在桌子上，对着小龙做出了一个喷火的动作，又指了指桌子上的肉。小龙很聪明，很快就领悟了苏七浅的意图，于是他张大嘴巴吼，一道炙热的龙焰随着他的动作从喉间喷出，很快便将整块牛排烤得焦熟。苏七浅对于小龙的表现十分满意，眼睛都睁得老大了。天哪，真的是会喷火的龙！苏七浅盯着眼珠子滴溜转的小龙，想起了他的主人韩萧，估计还在生闷气呢。精神体的五官是与主人相通的，苏七浅的脑海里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韩萧，这下看你还闹不闹脾气？既然是你把精神体偷偷放过来的，就不要怪我不客气了。苏七浅盯着眼前的迷你龙，眼底露出了得逞的奸笑。他捧起小龙，往他的额头上重重落下一吻。柔软的触感落在小龙额头的一瞬间，也随着共有的感知传递至韩萧的身体上。本来就被摸到躁动不已的内心，现下更是沸腾不止。韩萧将自己高大的身躯缩成一团，苟在自己卧室的小角落里，企图以这种方式来逃避和缓解这样刺激的无感。这无疑是鸵鸟心态。苏七浅不仅只亲小龙的额头，他的脸和脖子也被细密的照顾着，直到小龙化作一滩水，彻底软在了苏七浅的掌心中。同样瘫软的还有他的主人。韩萧如此聪明，早已猜到苏七浅是故意的，他想让自己臣服在他醉人的温柔乡中。可是明明就是他先去摸了外面那些肮脏的野男人，还为那种妖艳货色辩解，甚至绝情地推开自己。明明就是他的错，自己是绝对不可能先低头的。韩萧气愤地想着，但他明明可以强制召回精神体，却还是出于那一丝微妙的私心没有这样做。身体往往总是先背叛于自己的意志，颤抖致命煎熬，欲壑难填。苏七浅将小龙放在了床上，脑海里却不合时宜地响起了系统的声音：宿主，这条龙还并未成长为完全体。宝宝的突兀提醒令苏七浅心生疑惑，精神体不是觉醒之后就已经固定了吗？还能成长？宝宝沉默了一会儿，龙这个精神体和其他生物有一些区别，其他精神体和哨兵之间或许是宿主的关系，但龙这种生物天性高傲，和其拥有者只是契约关系，只有微乎其微的哨兵才能觉醒龙这种万里挑一的强大精神体。作为契约的一方，精神体有其相对独立的思想，而韩萧则是他选择的契约对象。苏七浅看着床上睡着的精神体，这看起来和白羽他们的精神体也没什么区别啊。宝宝在自己的数据库里又以光速查阅了一遍资料，肯定地说道：龙族诞生于火焰的洗礼，每一次蜕变都需要经历蚀骨般的折磨和痛楚，方能浴火新生。至于韩萧为什么从来都十分抗拒精神力的检测，我想我应该有了一个推论。宝宝分析的头头是道，苏七浅听得认真。什么推论？难道他的精神力见不得人？你说对了一半，
宿主，精神力检测不仅能够检测到哨兵的精神力等级，还能检测到其精神力的性质。苏七浅有些茫然，这好像涉及到了他的知识盲区。西方龙从诞生开始就是贪婪与欲望的化身，他们总是邪恶的代表，这也就意味着他们的成长和化形是伴随着其他生物的痛苦和绝望，这是他们力量的来源。苏七浅内心有了一股隐约的猜想，难道韩潇的精神力提升也遵循于这样的设定之下？宝宝，不愧是我选择的宿主，聪明。哨兵不同于向导，战斗和狂化基因让他们觉醒后还有更多提升精神力等级的可能，但大部分哨兵究其一生最多也无法突破原等级的3个阶段以上，就像 C 级，极少能突破到 S 级，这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但龙的本性是吞噬和掠夺，这一点决定了韩潇的上限是无穷的，只要他不断的收割和吞噬敌人，甚至同类的恐惧痛苦，就会不断的强化他自身。苏七浅吸了一口冷气，好变态的设定。他的精神力性质属于走歪路的一方，一旦被检测仪检测到吞噬的黑暗属性，他就会被严密的监禁起来。苏七浅皱起了眉头，为什么要监禁？难道这样强大的存在不更应该受到尊敬和重视吗？大家的敌人是污染体，又不是哨兵。宝宝叹气，万物相生相克，即便有如此强大的设定，在享受其带来汹涌力量的同时，也会有严重的负面影响。若无法拥有强大的意志去消化这些黑暗物质，总有一天会被侵蚀和同化，轻而易举地进入狂化状态。黑暗属性并非龙族精神体的特征，某些自甘堕落走歧途的哨兵也会觉醒这种特质。这样的设定如果沦落为污染体或畸变体，对全人类来说无疑是灾难。苏七浅深吸一口气，迫使自己冷静下来。所以联邦是不会允许黑暗精神力属性的哨兵存在，对吗？宝宝，宿主回答正确。所以你是让我去塔楼救了个定时炸弹回来是吗？宝宝，宿主，我相信你有这个能力驯服和掌控它。少在这里给我吹彩虹屁。宝宝，这条龙只差最后一次蜕变即可成长为完全体，那可是质的飞跃啊！作为契约关系，完全化龙后精神体可以相对剥离于契约方。宿主，你看这条小黑龙这么喜欢你，到时候说不定能成为你的专属坐骑啊！我可是为你的前途和事业殚精竭虑啊！宿主，你怎么能中间不分呢？骑龙的女人多威风啊，真是狗咬吕洞宾，不识好人心。苏七浅听见专属坐骑来了一丝兴趣，但直觉告诉他，最后一次蜕变绝对没有那么轻松。你怕不是在我挖坑呢？最后一次化形没这么简单吧？宝宝沉默。宿主，届时韩潇可能会陷入半失智状态，需要您加以压制和净化。若能成功，他就会突破瓶颈，到达传说中的4S 级。您可趁机吸取大量功力，几乎抵您10年提升的成果，这是双赢。失败了就双试试，对吗？宝宝再度沉默。如果宿主觉得有难度，可以考虑选择让韩潇出局。苏七浅强压下心底的不快，你真的是我活爹。韩潇绝对不是那种惹上了就能轻易甩脱的哨兵，谁都清楚这一点。系统早就替自己做好了抉择，他厌恶这种感觉。这是一场豪赌，你私自做了局，又让我和韩潇成为赌徒，成为一张棋桌上对垒的双方，除了打成平局，根本没有其他解法。苏七浅第一次对系统发这么大的火。宝宝，窝囊，搓手，对不起，宿主，是我没有考虑周全。我们既然绑定在了一起，我不需要你给我开多好多大的金手指，我只希望系统你不要欺骗我，不要对我有所隐瞒，这是你的任务，也是我的剧本，我的世界。我希望我们是同心协力的伙伴，齐头并进的队友，而不是主子仆从上下级。如果你一早就告诉我韩潇的秘密，我想我也不会眼睁睁地看着他死去。所以请你答应我，以后不要再瞒着我擅自做决定了，好吗？如果这都不行，那我也无所谓了，抹除就抹除吧。宝宝听见苏七浅的一番话后，有些羞愧。也许他之前确实有些太急功近利，很多时候都忽视了宿主的感受。作为万千童子之一，他自然希望宿主能够在自己的小世界里完美的完成任务，蜕变为更好的自己。因为他的命运也是与宿主绑定在了一起。其实就算到时候宿主压制不了韩潇，他也会拼命保下他的生命的。一荣俱荣，一损俱损。宝宝沉默了良久，我答应你，宿主，以后的事情童子会和你一起抉择。苏七浅垂眸思考，如果韩潇现在是3S 级巅峰，自己必须尽快突破至 SS 级，再配合系统的辅助，才有可能成功压制。只是不知道他何时会突破。到达 S 级以后，每一级之间都是鸿沟的差距，这个任务并不简单。苏七浅想至此，叹了一口气，将迷晕在粉红泡泡中的小黑龙轻轻放在了床边。4S 级的哨兵污染体对这个世界来说是灾难性的存在，因为 4S 级别的哨兵只存在于传说中，大部分优秀的天之骄子究其一生也无法突破。有点棘手。欲从事，先攻心。他想了想，对着龙的小嘴巴轻轻落下一吻。虽蜻蜓点水，却如洪水冲破堤坝，
势不可挡地摧毁了韩潇最后一点残存的理智和清醒。他感觉到自己的心脏像被箭矢精准的击中，全身的五脏六腑、四肢百骸都仿佛被细密的电流穿过，麻木呆滞放空。就在此时，卧室房门被扣响了。韩潇，你的小龙赖在我房间里不走，我只好给你送回来了，开门。向导小姐甜美的声线就徘徊在门口，韩潇却没有勇气去开门。看来还在生气，不想见我就算了吧。苏七浅抱着小龙刚一转身，房门就自动开了，只是没有韩潇的影子。他将小龙放下来，推进了房间，小龙死皮赖脸的又贴了回来，就是不肯离开他半步。借着清冷的月光，苏七浅发现韩潇正背对着他坐在床边的地板上，果然还在生闷气，心眼子真小。于是他迈着步子向韩潇走了过去，每靠近一步，韩潇的耳朵就竖起来一分，身体也跟着紧张起来。苏七浅坐在了他旁边，只见韩潇低垂着头，额前飘逸的碎发遮住了他的眉眼，月影完美无瑕地打在他高挺的鼻梁处，破碎感极强。苏七浅也不跟他废话，双手托起他的脸庞，使二人四目相视。好啦，怎么还在生气啊？男子汉家家的小肚鸡肠，给你个亲亲，不生气了啊？苏七浅飞速在韩潇的眉心间沾了一下，如果他的视力同哨兵一样好的话，就能看见韩潇的脸和耳根子已经红到快滴血了。如果说之前韩潇还有那么一丝丝的委屈和不快，现在也没骨气的立刻烟消云散了。这令他的回忆翻至他来到禁闭室的那一夜，也是这样清冷的月光，这样寂静的黑夜，他无声无息地出现在自己眼前，对着他温柔地说道：没事了。心莫名地抽了一下。韩潇的沉默令苏七浅认为他还在犯觉。那你好好休息吧，我走了。走了？那晚他也是这样说的，说他要走了。身体的反应往往比大脑更快，就在苏七浅起身那一刻，韩潇一把将他拢在了自己的怀里，动作焦急又强势，惊慌又失措，仿佛下一秒怀里的人就要消失不见了。他抱得很紧，紧到快要把他的骨头融碎，快要将他的胸腔挤占窒息。低沉沙哑的音线微微颤抖：你是不是不要我了？是要为了那个服务生抛弃他了吗？你哪只眼睛看出来我不要你了？2只眼睛。乖，眼睛瞎了咱就捐了。你喜欢那个服务生，不喜欢我，对吗？苏七浅懂了，原来他还在吃醋。我不喜欢他。那你为什么摸他？是他拽着我的手强摸。再说了，你们敢私自扣我的卡，我得给你们一个教训，不然我天天去摸外面的男人。韩潇急了：你不能摸外面的男人。为什么？我是向导，等着我摸的哨兵可以从门口排到法国。此话一出，韩潇眼眶突然红了。你摸他们我难受得快疯掉，我嫉妒的要死，我恨不得把他们都杀光。但是最让我伤心的是你可能会因为我狭窄的心胸离开我。没有向导喜欢心眼小的哨兵，韩潇自己也清楚这一点，所以才会在苏七浅开口说他要走后反应这么大。我的态度取决你的态度，韩潇，学会控制自己的情绪。苏七浅双手圈着他的脖子，整个人的重心都在他的大腿上，垂眸看着紧紧贴在自己颈前的粘人小狗，他终究还是没能说出那句狠话。他揉了揉韩潇质感极好的头发：我不会离开你的。这句话彻底抚平了韩潇心中那根紧绷的弦，并化作细雨春风，浇灌了他的整颗心灵。他终于放下了所有戒备，抬起那对琥珀色的深邃眸子，带着几分着迷与恳求。韩潇。苏七浅对他这样赤裸的眼神感到不安。果然，韩潇大胆地将温热的唇附了上去，带着前所未有的决绝和坚定。你，苏七浅被亲到不受控制的蹙眉，感触到那魂牵梦萦的柔软之地，他浓密的睫毛也轻颤起来。不要推开他，这是一个缠绵痴迷又动情的吻，唇齿相依，千回百转，依恋情欲温暖，又带着觊觎的野心。除了紧密相拥的肌肤，还有破除心结的悸动与沉浮。没有安全感的小狗总是迫切地想要在主人的心中取得一席之地。第3日晨，峰会准时开始。宏大高奢的环形会议室内，繁复璀璨的水晶吊灯一座座垂挂在宽阔的波浪形穹顶之上，人流涌动，来往的服务机器人秩序井然。除了正前方的评委席、嘉宾席、亲友席，排列分明的悬浮座椅上还有许多有幸入会的媒体记者和观众。所有需要汇报工作的向导正在后台检查自己的演讲稿和 PPT。还有10分钟，所有的资料都会被锁定。苏七浅操纵着数据台，点开了自己提前上传至后台的汇报 PPT。待看清首页上的标题后，他整个人都呆住了。母猪产后护理与配种技巧。他精心准备了3天3夜的 PPT， 为什么变成了这个鬼样子？还以为是后台出了 bug。苏七浅不死心地刷新了好几次，可 PPT 界面纹丝不动，甚至上面的汇报人还嘲讽地落款着自己的名字。苏七浅立马反应了过来，这是有人给他设的局。操！苏七浅没有想到，在如此严肃的会议上，居然还有人敢明目张胆地对自己动坏心思。透过玻璃墙，会议厅内人群熙攘涌动，
大部分人皆已落座完毕，灯光师和设备组等都在进行着最后的调试。苏七浅的脸色有些发白，这是存心想让他难堪。他咬了咬牙，伸出食指删除掉了这份被替换过的 PPT。一旁的工作人员疑惑地抬头：苏七浅向导，您的汇报资料为什么为空？苏七浅对他投去一个自信的笑容：我打算脱稿。工作人员不明所以的点点头。会议准点开始。无聊的开幕式后，按照向导的等级高低，从 A 级到 S 级以上，依次发言总结。值得一提的是，联邦政府目前等级最高的枯蝶向导 SS++ 级，年事已高，已多年不曾在外界露面。第一位是来自第一区中央塔台的指挥官云雀 SS 级向导。苏七浅的位置和高等级的向导们一起占据着会场的 C 位，灯光和摄影就没有离开过这片区域。随着云雀身着一袭沉稳内敛的西装西裤走上扇形的展台，全场的目光皆聚焦于他。现场掌声四起，这位年过40的女性领导者以不卑不亢的姿态对着众人深鞠一躬。见到云雀的第一眼，苏七浅的直觉是可靠、自信、从容。他跟着众人鼓掌，丝毫没有注意到一道阴险如毒蛇般的视线正有意无意地在他身上打转。云雀正在总结过去一个年度自己安抚的心得以及特殊案例，数据和教学视频被全息化投影至会议厅的每个角落。安抚效果在某些极端的情况下，可能50以上取决于哨兵对安抚向导的信任和依赖感。信任纽带在极端情况下反而是导致结果好坏的关键因素。濒临暴动等级、突破死亡威胁、情绪失控都可归属于极端情况。云雀环视四周，顿了顿。我们线下的安抚体系有些两极分化，要么过于依赖设备和暴力，要么只是走个形式。很多时候，向导们明明用出了足够的精神力，可安抚效果依然不尽人意。我仅打个比方，向导与哨兵是不可分割的整体，在安抚的过程中，就如医患双方需要彼此的理解和配合。当然，在如今的比例之下，要完全遵循医患模式显然不可能，所以我仅是倡议，让大家在工作过程中可以稍微注重心理治疗的方式，尤其是针对创伤后应激障碍严重的士兵。过去一整年，我成功逆转了超千位哨兵的临界暴动状态，所以我认为这个观点有一定的可行性。我的汇报完毕，感谢诸位的聆听。云雀话毕，全场掌声雷动，经久不息。苏七浅特意观察了一下周围向导的反应，绝大部分向导表示有借鉴意义，也有极少部分向导对云雀嗤之以鼻。紧接着是另一位 SS 级的向导，他的秉持观念则与云雀大相径庭。我认为暴动值超过90的哨兵就不必花心思去安抚了，不如把多余的精力放在暴动值比较稳定的哨兵上，这样既能保证向导的工作安全，又能使利益最大化，物竞天择，适者生存。易于陷入暴动的哨兵只能说是自然演变的淘汰物，向导只需要保证哨兵的质量，而非数量。此话一出，现场除了少部分的唏嘘声之外，还是响起了热烈的掌声。SS 级的向导仅有3位，很快轮到了苏七浅。S 级的向导也比 SS 级多不了多少，共7位。当苏七浅大步走向展台时，台下的众人表情分成，有鄙夷的，有好奇的，亦有少部分期待的。在此之前，主办方早已一一介绍过7位 S 级向导的基本信息，所以唯一一位东方美人面孔的苏七浅给观众留下的印象无疑是最深刻的，但同样令人深刻的还有此前他赤裸裸的罪行和流放经历。虽然工会为了保护向导的隐私没有提及此事，但大家都心知肚明。为了安全起见，每一位向导都是与其专属或护卫哨兵坐在一块，在一众五颜六色的塔台制服中，含萧几人尤为醒目。都说黑色是最适合男人的颜色，神秘、危险、压迫、禁忌，当然也与几人的实力和优越外形脱不开干系。毕竟多年以来，黑塔的哨兵是不会出现在这种场合的，这反而引起了人们的兴趣。嘉宾席位中，琳娜的目光一直粘在韩萧身上，就连旁边的父亲叫他也一时没有反应过来。娜娜，你在看谁？看得这么入迷。琳娜这才堪堪收回自己的视线，否认道：没什么，父亲。琳娜的父亲也是向导，他自然知道琳娜在看谁。娜娜的眼光不错。琳娜的小心思被父亲戳破，有些脸红，但父亲很快给她泼了一盆冷水。黑塔的哨兵不适合你，也不要轻易去碰。琳娜不理解，为什么？他们又没有绑定，不要被他们的外表迷惑了。父亲的管束令琳娜尤为不爽，自从成年后，自己挑选哨兵都必须经过父亲的同意，她厌恶这种自由受到限制的感觉，好不容易遇上一个自己十分中意的，也被父亲冷酷的拒绝。那位向导臭名昭著，就算长得再漂亮，也掩盖不了他腐朽卑鄙的内心。也许这几位黑塔的哨兵只是迫于无奈，才暂时在他身下委曲求全。他是 A 级向导，母亲又是联邦第2区的首席行政官，论家世、名声、财富、权力，他完全胜过那位 S 级向导。待他从第7区跃迁至第2区，这是多少哨兵求之不得的翻身机会，
琳达不相信他会拒绝。琳达的目光又痴迷地盯着韩潇看了好一会儿，清丽的眼瞳中是志在必得。对于苏七浅没有 PPT 这件事，评委马克率先提出了质疑，他轻蔑地往台上那抹倩影扫了一眼。所以苏七浅向导的意思是您要完全脱稿汇报。另一名评委尤斯则更加直接，苏七浅向导作为一名 S 级的向导，连一个简单的总结 PPT 都不屑于去制作，将工会的要求置若罔闻，很难令人不怀疑你的工作态度。底下的人也开始窃窃私语，观众 A， 这不很正常吗？他流放前就没认真工作过，到了第7区就更别指望他能良心发现了。观众 B， 果然不愧他懒惰自私的名声。观众 C， 还让他站在上面干嘛？赶紧邀请下一位向导吧，也不嫌丢人。某某媒体震惊，史上第一位 S 级流放向导竟毫无悔过之意，懈怠工作，态度恶劣，令人不齿。领员几人都知道苏七浅前一天晚上还在挑灯修改 PPT， 怎么可能没有准备？他们很清楚这里面绝对有。几人对视一眼，随即留下了白羽和狼环在座位上等待苏七浅，其余3人则悄无声息地离开了会议厅。关键时刻，叶英打断了众评委的质疑， PPT 不过是一个锦上添花的东西，苏七浅向导请开始您的发言。苏七浅深吸一口气，我于今年3月调职至第7区黑塔，在接近3个月的时间内，我安抚了近500名哨兵，其中 S 级以上的比例高达60%，安抚效果基本满意，后续反馈评分高达 9.0。 针对近段时间的安抚工作，我有以下心得。哨兵的识海修复至关重要，在时间和实力允许的情况下，向导可用少许精神力引导哨兵自发构建和恢复精神网，可有效提高安抚程度，并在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内维持稳值，有利于哨兵的长期作战。最后，我个人认为向导自身需要尽可能的加强体能和精神力的训练，向导们大多时候不需要参加战斗，却不应该畏惧和回避战斗，一定的实战经验能够提高向导应对突发情况的存活率。我的发言完毕，谢谢大家。叶英对苏七浅点了点头，双手交握道，汇报条理清晰，并创新性地提及了对向导这一职业的发展期望，不错。马克却显得有些不耐烦，苏七浅向导的汇报十分流畅，但鉴于您之前的工作态度消极，差评率高达90%，您的发言显然有些难以服众。台下议论纷纷，大部分人支持马克的观念，毕竟就靠一张嘴说，在苏七浅身上就显得不太真实了。3个月安抚数百名几乎都是 S 级以上的哨兵，这是从白子逆袭成劳模了吗？好评率从-9到-9，怕不是威胁每个安抚的哨兵强制给他好评吧？尤斯紧随其后。不如我们公开苏七浅向导近来3月在黑塔的工作数据，让事实说话。工作数据属于个人隐私，除了工会和塔台高层有资格调取外，公开需要征得本人的同意。马克和尤斯笃定了苏七浅在撒谎，他在数据造假。要知道安抚 S 级以上的哨兵对向导的消耗有多大，况且黑塔的哨兵大部分暴动值严峻，一般来说 S 级向导每天最多安抚1-3名 S 级以上的哨兵，否则就会力竭。他就算拉满了也不可能有这个数据。他们当然不知道苏七浅有系统给他开的外挂，在安抚的过程中可以不断汲取哨兵的精神力。每天6个是黑塔批准的上限，却远非他的上限。要是能，他还想多吸一点，不然也不会缠着黑羽给他开放集体安抚的权限了。面对众人的猜疑，叶英有些为难地看向苏七浅，毕竟这样的工作量确实有些夸张了。苏七浅向导，为了公正地评选优秀向导，请问您方便公开近3月以来的工作记录吗？此话一出，全场的焦点皆聚焦于苏七浅的身上，各大媒体都在争相现场直播，甚至还有平台开始公开下赌注。A. 苏七浅在造假 99.99 玩家的选择。 B. 苏七浅没有造假 0.01 玩家的选择。注：最少下注金额为1000星星币。一时间，网上弹幕飙升9999加。黑塔指挥官办公室内，黑羽正平静地观看着峰会的官方直播，他漆墨色的眸子动了动，随即伸出修长的指节下注了 B 选项。陈脸的视线扫及屏幕上那道娇小的身影时，他的嘴角划过一抹淡到无法察觉的笑。弹幕 A： 卧槽，有土豪居然在 B 池下注100万，疯了吧？弹幕 B： 哪家的公子哥开始撒钱了？弹幕 C： 不会是苏七浅的绝世深情舔狗吧？相比于一声鼎沸的网络，会议厅现场却安静得多，都在等待着苏七浅的回答。柳瑶的嘴角就没有下来过，他太了解苏七浅了，在柳瑶的心里，苏七浅绝对不会是一个因为流放就会洗心革面的人，在某些方面，他可以说是固执的疯狂。但可惜，柳瑶了解的是以前的苏七浅，而不是现在的苏七浅。公开，一句话激起千层浪，没有人不好奇苏七浅究竟是否真的洗心革面了。随着工会后台调取出苏七浅在黑塔的工作数据后，在铁铮铮的事实面前，众人鸦雀无声。塔台的数据是不可能造假的，他居然真的安抚了数百名几乎都是 S 级以上的哨兵，
还有不少 SS 和 SSS 级的，好可怕的工作量。他是生产队的骡子吗？能不能不要卷投降啊？相比于两位针锋相对，脸色扭曲的男评委叶英主管的表情则平静得多。其实他早就偷偷调查过苏七浅的工作记录，不过他很愿意配合演完这出戏。一时间，不论是线上还是线下，对苏七浅的口碑发生了两极反转。天呐，蛇蝎美人真的洗心革面了！他是怎么完成这个工作量的？太厉害了吧！不愧是 S 级向导。楼上的，不要因为他现在改变了，就忘记他之前做的恶。我决定路转粉了。这其中，当属柳瑶的脸色最难看，替换 PPT 恶心不成，反倒给他顺水推舟铺了个局。无人在意的角落，那道毒蛇般的目光又若隐若现，冷冷悠悠，带着尸体一样的温度。苏七浅，看来你在黑塔适应的挺快。男人用食指敲了敲椅背，随后悄无声息地离开了会议厅。会议最后一项是颁奖环节，苏七浅成功入选为今年的优秀向导之一，获得了工会赞助的奖金30万。此刻，远离会议厅的一间幽暗的储物室内，一个血肉模糊的男人正瘫在地上艰难地呼吸着。他的左侧眼球充血淤青，牙齿也被打掉了数颗，肋骨骨折内翻刺破了肺脏，血水充盈着他的口腔，还在不断地从喉间往外涌。韩潇一脚踩在他那已经粉碎性骨折的小腿处，只需略微用力，便可令男人发出生不如死的痛苦哀嚎。还是不肯说吗？韩潇面无表情地俯视着脚下仍在蠕动的蛆虫，眼神仿佛在看向死物。站在左边的梁昭已没了耐心，吊一口气，半死不活了，是个嘴巴硬的。林渊依旧一言不发，只是气压低沉的厉害。在他们三人的威逼恐吓下，设备组的工作人员将这个男人供了出来。监控被剪辑掉的画面显示，他在昨日彩排结束后又悄悄返回了工作室。他的嫌疑是最大的。可无论三人如何对他拳打脚踢，这个男人始终不肯说一句话，也不肯供出幕后主使。5人的小群里，白宇发来了消息：白宇，会议快结束了。梁昭 OK， 我们这就回来。储物室昏暗的灯光下，三人默契地对视一眼。不说，那就去死吧。话音未落，地上的男人就被瞬间烧成了一具焦炭。敢对他们的向导下手，找死！为了庆祝苏七浅被评为优秀向导，小狗们特地做了一桌满汉全席为他接风洗尘。当然，以白宇和领渊为主厨，其余三人做助手。饭桌上，苏七浅看着自己被盛得满满当当的饭碗，有些无语。这是把他当猪喂吗？不过小狗们的盛情难却。在被喂到快撑死后，苏七浅终于下了桌。晚上泡澡的间隙，他查看了一下明日的行程。正午11点参加向导午宴。下午3点，为了提高工作能力，所有 A 级以上的向导需要前去参观云雀指挥官的集体安抚现场教学，这个倒是对他有帮助。苏七浅刚泡完澡出来，韩潇就来敲门了。其实那晚和他接吻后，苏七浅总是若有若无地回避韩潇，这令他十分不爽。你来干嘛？给你送水果。韩潇将东西放下后，就赖在房间里不走了。回去睡觉啊，韩潇，出我这儿干嘛？想看你。你为什么躲着我？韩潇开门见山。苏七浅支支吾吾，我没有躲你啊。刚泡完澡的苏七浅浑身白里透红，水汽氤氲，肌肤也泛着柔和的光泽，散发出致命的香气。萦绕在韩潇的鼻尖，他的眸色一沉，性感的喉结上下滚动。他靠近了些，单手绕过他的臀部，将苏七浅拖着搂在自己的怀里。这样的姿势下，四目相对，苏七浅可以从他的瞳孔里看见自己清晰的倒影，甚至嗅到他身上好闻的哨兵素气息。怎么，亲了不想负责了，是吗？韩潇，你冷静一点，你要做那种玩弄哨兵感情的坏女人吗？韩潇，你别血口喷人，张嘴就造谣是吧？韩潇沉着脸，又凑近了一些，狭长的琥珀色瞳仁像锁定了猎物一般粘在他的脸上，嘴唇边眼角处，不肯放过一丝一毫。那你说，你会对我负责？韩潇循循善诱，苏七浅保持沉默是金，因为这样的词语从口中说出真的好羞耻。说你对我负责。韩潇的语气陡然冷了2分，似乎一定要从他的嘴里听见自己想要的答案。不愿意说吗？哪知下一秒，苏七浅直接躺在了韩潇的怀里。他已经想通了，赖皮龙甩不掉了，懒得天天跟他玩你追我赶的游戏，追着他天天问你爱不爱我，你要不要我，耳朵都快烦死了。他深深地吸了一口韩潇身上龙涎香味的哨兵素，满足地摊在他的胸前，感觉自己最近的身体怪怪的，有时候冷，有时候又热的难受。韩潇被苏七浅突如其来的亲昵怔了一瞬，他垂下头，缓缓地在他的额间落下一吻。就在他想更进一步亲吻苏七浅的嘴唇时，房门又被扣响了。领渊的声音从门外传来：浅浅，你睡了吗？苏七浅想从韩潇的身上下来，却被他紧紧禁锢着，不能撼动分毫。他只好询问：怎么了，领渊？
领渊高大沉稳的身躯立在门外，却略微有些局促不安。他沉默了一会儿，还是鼓起勇气说道：“浅浅，对不起，上次我一时冲动亲了你，我觉得我还是当面向你道歉更好。”苏七浅，孩子，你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来道歉？房间里现在有个醋王之王啊！后颈皮传来一阵凉意，回头正好对上韩潇那几乎要吃人的凌冽眼神。亲他？什么时候的事？难道自己不是第一个亲上的？苏七浅自动避开了韩潇质问的目光。领渊，有什么事情明天再说好吗？领渊犹豫，果然还是不想见他吗？浅浅，我想见你一面。苏七浅绝望，要是让领渊看见他的房间里还有个抱着他不撒手的男人，他该怎么想自己啊？花心大萝卜，亲了这个抱那个。韩潇冷冷地盯着门外，贴在苏七浅的耳边，语气幽怨：“小蛇来找你，怎么不让他进来呢？是害怕他看见吗？”苏七浅疲于制止韩潇不安分的手掌，还要企图劝解仍在门外罚站的领渊回去。我困了，领渊，明天再说吧。谁知韩潇居然开始报复性的将他翻身压在床上，俯身疯狂地亲他的脖子和嘴唇。他动用精神力去控制韩潇，却遭到了他更为猛烈的报复，令他快要招架不住。听见卧室内传来细微的声响，领渊皱起了眉头。浅浅，你没事吧？苏七浅简直想要把韩潇杀了的心都有了，他是故意的。没事，湿润的触感经神经冲动传入大脑皮层，惊得苏七浅差点尖叫出声。韩潇居然在恶劣的亲他的耳垂，是可忍孰不可忍。苏七浅狠狠往韩潇的肩膀上咬去。嘶！韩潇吃痛，剑眉紧蹙，却又被这尖锐的力道所刺激，索性勾住苏七浅的嘴巴，狠狠吸吮起来，以此发泄内心的不快。他怎么可以和别的男人亲嘴？疯狂的占有欲作祟，他要将自己的味道烙印在他身体的每一处，以此来微不足道的证明和宣示自己的主权。苏七浅没了耐心，他比谁都清楚韩潇的占有欲有多强，有多变态。再由着他这么胡闹，事情的发展就不可控了。苏七浅直接催动攻击性的精神力，大肆冲撞韩潇的精神海。哨兵的精神海往往比向导要脆弱得多。韩潇顷刻间痛苦地呻吟起来，手臂上的青筋暴露，死死地抓着他的床单。他不理解自己家向导的精神力怎么可以这么凶悍，自己的脑子仿佛被无数根钢针肆意搅动，胀痛与刺痛交织，每一次疼痛的阈值都像要将颅骨生生撑开。苏七浅释放了好一会儿精神力，见韩潇痛到快没力气了才收手。他也不想这样，但小龙的性格太叛逆了。此时此刻，门外的领渊再傻也知道房间里正在发生不可描述的事情。怎么会有韩潇的声音？领渊急了，浅浅，发生什么事了？韩潇在欺负他。苏七浅这才想起来门外还有一个人，他看了一眼瘫在床上还未从疼痛中缓过来的韩潇，给领渊开了门。既然已经暴露了，还不如直接说清楚。领渊第一眼看到的是穿着浴袍两颊红润的苏七浅，随后眼角的余光扫到了床上裸着上身还在大口喘气的韩潇。那声音又煞又欲，令人浮想联翩，仿佛刚才经历了一场耳鬓厮磨的大战似的。他的眼皮不受控制的跳了一下，心脏像是被什么刺痛了一般。难道浅浅已经把韩潇？领渊的神情肉眼可见的低落起来，本就沉闷的气压此刻更是降至了冰点。虽然知道自己无权干涉向导的选择，但目睹如此血淋淋的事实，他的心脏还是不受控制的抽痛起来，苦涩的味道直涌喉间。领渊绿宝石般的眸子似乎沁上了一层薄雾，待在原地咽了咽口水，在心爱的人面前却连一句质问的话也不敢开口。他这副反常鬼魅的表现自然落在了苏七浅的眼里，他又不是傻子，自然知道领渊肯定误解了什么。如果换做他，自己和心爱的女人才亲上不到2天，就和别的男人上床了，他说不定会气到把他俩给砍了。但这里不是现代世界，哨兵们只能违背自己的天性去接纳旁人。苏七浅主动拉起了领渊的手，让他坐在了沙发上。领渊是个老实沉闷的孩子，他不想让他误会。领渊四肢僵硬地坐在沙发上，大脑一片空白，耳朵也嗡嗡的，连苏七浅在他旁边坐下也没有什么反应，只是那一对盯着韩潇的绿眸里是止不住的恨意和厌恶。苏七浅从来没见过领渊露出这样的眼神过，他一直很克制内敛，极少外泄自己的情绪，只不过当看向他时，眼神又立刻柔了下来，只是多了散不开的委屈和伤心。领渊感觉到自己的眼角正被绒绒的手帕拂过，紧接着耳朵边传来了温柔的声音：“傻孩子，韩潇犯了点小错，我只不过用精神力惩罚了他一下，你想哪儿去了？”领渊顿了顿，看了看床上脸色阴沉的韩潇，才反应过来苏七浅身上确实没有链接绑定后的味道，自己刚刚深陷于负面情绪，完全没有意识到，心情一下子从马里亚纳海沟翻越到珠穆朗玛峰。他紧紧地盯着苏七浅放在自己掌心中的手，用力地收拢起来，生怕下一秒就会消失似的。那对悲伤的眸子也转瞬间亮了起来，
半晌才略显结巴的说道：“浅浅，我太高兴了，你没有和韩潇绑定。”他这副帅帅呆呆的样子真的太可爱了。苏七浅下意识地摸了摸他的头顶，这样亲昵的互动落在韩潇眼里无疑是致命的。可他除了恨得咬牙切齿外，也不敢轻举妄动，不然向导小姐又要对他念紧箍咒了，那感觉简直要把他的脑袋撕裂开来。不过在向导的眼皮子底下，他是老实了，但这并不意味着他会那么大度的放过领渊。领渊被摸了脑袋，开心到精神体都差点控制不住要放出来。可想到苏七浅说过他不怎么喜欢蛇，所以他还是极力克制住了。其实他很少在苏七浅的面前放出自己的精神体，向导小姐不喜欢蛇，只要喜欢他就好了，喜不喜欢精神体无所谓的。浅浅，我为我那天鲁莽的行为向你道歉，请你不要讨厌我好吗？他受到了刺激到无法控制自己一向优越的自制力。从小在家里，他的玩具、他的零食、他的一切，只要被家里的其他弟弟看上了，可能就不再属于他了。也许他的东西本来就不多，但偶尔也会受到弟弟们恶劣的觊觎。对此母亲总会说，你是家里最大的孩子，让一让弟弟们。久而久之，他的性格变得沉默寡言，对自己的所有物也充斥着强烈的占有欲。他生怕自己的东西又被别人抢了去。领渊，我不是在你表白的时候就说过了吗？咱俩先相处一段时间，我觉得你这个人挺好的，我并不讨厌你，但还是希望你下次不要这么冲动了。领渊的嘴唇动了动，欲言又止。浅浅这意思是喜欢自己吗？他还是有机会的。从见到苏七浅的第一刻起，他就沉溺于他的味道，沦陷于他的温柔，仰慕于他的实力，痴迷于他对自己的关心和维护。他是一个很好的人，不论是基因还是本心，他都坚定地选择了他。就算他如果没有机会留在他身边，他也会一直默默地守护着他。可蛇的本性也是自私的，他想要拥有他，想要和他在一起，每一分每一秒。领渊将头埋在苏七浅的怀里，双臂紧紧地圈着他的腰。室内暖色的光影下，领渊优越的侧颜显得愈发立体和温柔，浓密的睫毛在脸庞上落下深邃的倒影。他轻轻闭着眼，静静地享受着这珍惜的亲密时光。缺乏安全感的狗狗总是喜欢黏着主人，他用力地圈着手臂，生怕这一份温柔也会被觊觎和偷走。只是在苏七浅看不见的地方，领渊朝韩潇的方向投去了一个挑衅意味的眼神。至于韩潇，先把他放床上晾着吧。养过狗狗的都知道，训练狗狗需要赏罚分明。如果一只狗狗犯了错，除了适当的惩罚之外，当着他的面奖赏另外一只狗狗，或许会有出乎意料的训练效果。第二日，由于午宴需要打扮的隆重一些，苏七浅没有睡懒觉，让酒店的专属管家安排了造型师过来。能为 S 级的向导服务是一件荣幸的事情。造型师是一位年轻男性，带着一位助理妹妹。自从昨日苏七浅在网上掀起了一阵舆论风头后，相当一部分人对他的印象已经没有以前那么糟糕了。对于向导，人们总是更宽容。浪子回头金不换，知错能改善莫大焉。当然，仍有少部分人对此嗤之以鼻。不过别人的印象跟他又有什么关系呢？花了2个半小时做妆造，男造型师看着自己的杰作，露出了满意的微笑。为了贴合苏七浅的形象，造型师特意选择了优雅古典的中式旗袍，乌黑的头发编成亮丽的麻花辫垂落在一侧，配上浓妆淡仪的远山眉，只需略施粉黛就已惊艳无比。助理妹妹压下眼底的金线，小心翼翼地上前询问苏七浅能否合照一张。在得到应允后，助理妹妹开心地拍了好几张合照，并扬言一定要洗出来郑重地装裱上。这可是和 S 级向导的合照啊！造型师和助理做完妆造后就离开了，领渊等人则在客厅百无聊赖地等着苏七浅出门。就在梁昭和郎环无聊地在用精神体斗殴时，主卧的大门终于打开了。待众狗看清从里面款款走来的东方美人时，一个个眼睛睁大，快要比铜铃都大，哈喇子都快流出来了，感觉呼吸都快停滞。白羽最先殷切地上前，对着苏七浅就是一顿猛夸加彩虹屁。浅浅，你今天也太美了吧，虽然你平常也很美，但今天美到我快窒息了，让我来给你拿包包。白羽自然地接过苏七浅手中的珍珠小包，另一手自然地牵了起来。苏七浅倒没有拒绝，因为他平常不怎么穿高跟鞋，有人扶着走自然不错。梁昭也凑了过来，跟看什么宝贝似的，走吧浅浅。于是苏七浅6人乘坐酒店的专车抵达了宴会地点。宴会选择的餐厅很大，紧挨着风景宜人的湖边，视野开阔，此刻来往人流络绎不绝。下车后，苏七浅在5位哨兵的簇拥下，沿着铺设的地毯走入富丽堂皇的大厅。整个餐厅呈圆形分布，靠着湖边有超级大的圆柱状露台，整座餐厅的装修偏向洛可可时代的风格，隶属于极繁主义。大厅内以3、5成群聚着不少人，当苏七浅一踏进门口时，众人的视线都不约而同地落在了他的身上。流畅的五官，绸缎式的乌发，
修身优雅的旗袍，雪白的臂膊，好一个明艳又内敛的古典美人。宴会除了受邀的向导和其贴身哨兵外，亦有许多哨兵与达官贵人。这些哨兵大多是权贵或上流阶级家族的孩子，希望能够借这样的机会寻觅到自己中意的向导。当然，也有很多向导趁这个机会认识一些家底丰厚、资源优渥的哨兵。这样的规则即便不明说，大家的心里也是明白的。S 级的向导有专属的包间，苏七浅直接在工作人员的引导下，沿着乳白色的旋转楼梯上了2楼。直到他的背影消失不见后，那些炙热的目光也依然没有挪开分毫。一个身穿灰色制服的哨兵正目光灼灼地望向2楼的包间处，海蓝色的眼底波澜起伏。他将杯中的酒水一饮而尽后，迅速抬腿离开了原地。苏七浅一向是踩点的，等他落座，离宴会开始只有不到半个小时了。服务生已经开始在上一些餐前的开胃小食。苏七浅坐在主座上，身边一左一右围着韩潇和领渊，其余3人则坐在对面。韩潇的眼睛一直粘着他，苏七浅把他的脸搬过去，他又转回来。韩潇，你眼睛被胶水粘住了。韩潇不服气，我看我自己的向导有错吗？苏七浅露出一个坏笑，看来昨晚没让你长记性啊。韩潇冷哼一声，傲娇的把头转了过去。其余3人脸色微妙，韩潇这狗贼昨晚上干了什么？苏七浅又转头对一边的领渊说道，还有你，领渊，我脸上有东西是吧？一直看。偷看被逮现行的领渊默默地收回了视线。虽然昨晚挑衅韩潇挨了一顿收拾，但领渊却并不后悔，相反，令韩潇吃瘪，他很爽，从来没这么爽过。开饭前，有许多向导都来跟他打招呼，苏七浅脸都快笑僵了。他只得借口上厕所离开了，其实他也是真的有点尿急。从洗手间解决完生理需求后，苏七浅沿着原路返回。在经过一处屏风拐角时，因为视野盲区的原因，他和迎面走来的人差点撞上，还好对方反应敏捷，迅速的侧身避让，不然苏七浅的鼻子又要被撞得淤青了。苏七浅下意识的想要说声抱歉，可当他抬头看清这位哨兵的模样时，他的身体不受控制的僵硬在原地。男人有着一头利落的黑色短发，发梢挑染着几缕银灰，冷白的皮肤近乎透明，眉骨锋利如刀削，眼尾却微微上挑，这对丹凤眼里夹杂的全是冰茶似的骇人冷意。不知为何，见到他的第一眼，苏七浅的内心就不受控制的升起一股难以言喻的恨意。这恨意他也不知为何而来，只是本能的填塞着他整个胸腔，连带着呼吸也急促起来。那感觉又酸又涩，意识到自己有些不对劲，他摇了摇头，为何身体会做出违背大脑意志的行为？他盯着男人的时候，男人也盯着他。目光划过苏七浅脸庞的那一刻，他的右手食指微微动了动，薄唇微抿，似乎有什么话语却又晦涩难出。他的眼神始终很冷，冷到没有一丝温度，但他没有什么表情，也没有做任何多余的动作，迅速敛回了目光，迈开修长的腿继续往前走了。苏七浅不明所以，但身体下意识的抗拒反应令他也急匆匆的离开了原地。直觉告诉他不要接近这个哨兵。在下一个转角处，男人突然停下了脚步，往苏七浅离开的方向淡淡望了一眼，丹凤眼里毫无情绪的波澜。难道忘记他了？在宴会的3层贵宾室里，帕克正在悠闲地翻阅着一本杂志。贵宾室的门被从外推开，帕克掀起眼皮看了一眼来人，随后又重新将视线落回在书页上。切里森，去这么久，我还以为你掉厕所了呢。被唤作切里森的男人没有理会帕克的玩笑，优雅地在舒适宽敞的沙发椅上落座，一手撑着头，另一手自然地置于椅子的扶手上，一对丹凤眼空空地望着前方，透着摸不清的情绪。帕克因切里森的沉默好奇地抬头，这个男人无论何时看上去都有着无与伦比的矜持贵气，怎么一副魂不守舍的样子？切里森收回心绪，帕克是他最亲密的朋友，也了解他的许多事情。我刚才见到他了。帕克放下了杂志。谁？切里森深吸一口气，努力去压抑自己翻飞的情绪。帕克握着杂志的手心微微一攥，能让切里森做出如此情绪波动的人物，也只有那一位了。没想到向导工会还真的邀请他过来了，怪不得切里森公务缠身，也要参加今年的向导峰会，看来还是没有死心啊。帕克只是僵了一秒，就迅速敛去眼底的不适，转而向切里森露出了一个关切的表情。纠缠已无济于事，他对你做过什么？难道你这么快就忘记了？切里森对上帕克的眼神，薄唇轻抿，似欲言又不能言。他的动作和表情明显是面对陌生人的反应。我觉得他似乎失忆了。切里森的猜测令帕克表情复杂，端详了切里森好一会儿，才确信他并没有开玩笑的意思。有趣。帕克摩挲着下巴，我曾经听说过，在某些巨大的刺激下，为了避免负向情绪的危害，人的大脑会做出一些保护反应，比如主动丢失掉一部分不好的记忆。不过，帕克急速调转了话锋，那个女人向来善于表演和欺骗，本性恶劣，
说不定失忆也只是他一贯伪装的拙劣手段。帕克凑近到切里森的眼前，拍了拍他的肩膀，他只不过想再引起你的同情和关注罢了。帕克告诫完自己这位多年的好友后，就大步离开了房间，留切里森一人独自静默。听见关门的响动后，切里森朝帕克离去的方向轻飘飘扫过一眼，先前的茫然和纠结已不复存在，转而化作眼底的波涛汹涌。他从兜里掏出来一个巴掌大的小熊玩偶，蹩脚的针线和灰蒙的纽扣弯弯曲曲，属于是丢垃圾桶里也没有人看一眼的破旧玩意儿。切里森细细端详了一会儿玩偶，随后放在唇边轻轻吻了一下。他的内心早已有了一个大胆的猜测，他回来了。宴会正式开始前，总有一段枯燥的领导发言，就算作为在包厢里，也要到走廊边聆听，以示尊重。主持人依次邀请了向导工会的领导人、青衣哨兵工会的领导人帕克以及第4区的行政官上台发言。苏七浅百无聊赖地扶着围栏，胃里空空，祈祷着无聊的发言环节快点结束。就在最后一位领导发言结束，苏七浅以为终于可以开始干饭时，主持人又笑眼盈盈地说道：“接下来我将介绍几位今日到场的特邀嘉宾，他们分别是……”就在苏七浅翻了个白眼，忍不住骂爹时，他眼角的余光被出现在主持人身侧的一道挺拔的身影所吸引。他礼貌地向在场的众人点头示意，待定睛一看，苏七浅不免心吓一跳，这不就是刚才差点撞上的那个男人？切里森，常驻第1区行政官，让我们欢迎。主持人话音未落，一旁的向导中就有了热闹的议论声。切里森，他就是公允党议会会长家的小儿子，就是他，智商高，能力强，天赋怪，据说16岁就开始着手帮他的父亲处理政务了，不出意外的话，下一任议长也会是他。自由党这几年太过沉寂，估计还是公允党连续执政，切里森是切里家族的重点培养对象，咱就别肖想了。苏七浅偷听着众人的谈论，他知道公允党联邦政府的2大政党之一，已连续执政5年余，执政政党每2年竞选一次，由7大区的所有公民票选，自由党已经连续2次没有竞争过公允党了。他收回视线，好巧不巧，正与台上那个男人四目相视，不知道为何，每次看见他心里就莫名堵得难受。苏七浅还以为是2人磁场不合，迅速移开了视线。眼见2楼的女人离开了，切里森的丹凤眸也暗淡了下来。不过在外人看来，他始终是没什么表情的。权贵家族的培养对象，自小就会被严苛的要求，不能在外暴露自己的真实情绪。因为苏七浅的交际圈并不大，所以除了开头打招呼的那些向导外，也没有什么人来烦他。如此甚好，他可最讨厌应酬这些东西了。独立一间包厢，吃饭喝水都有人喂到嘴边，贴身伺候，这日子过得跟皇帝一样。享用过丰盛的午宴后，苏七浅回酒店房间小憩了一会儿，就换好训练服，前去训练场地参观云雀指挥官的集体安抚教学课。由于安抚课全是向导在观摩，除了用于教学示范的哨兵外，其余闲杂人等均不能进入内场。白羽将苏七浅送到大楼的门口，却没有离开的意思。苏七浅朝白羽挥了挥手：“你和他们在那边的休息室等我吧。”白羽却一把握住了苏七浅的手腕，语气颇有些委屈：“浅浅，你可以亲亲我吗？”苏七浅不理解为什么白羽在这个时候提出这样的请求。白羽咬咬牙，不甘心地说道：“你都很久没有和我单独说过话了，我好孤独。每次我想放精神体来陪你，都会受到寒枭的阻挠，可是我又很想你，打不过寒枭，只能打碎牙往肚子里吞，一腔委屈无处发泄。”白羽气愤到连眼角和发梢都是用力的弧度。苏七浅联想到自己确实是有2-3天没见到耶耶了，寒枭的性格他清楚得很，只是没想到他居然背地里还霸凌同事，这个坏习惯得好好给他纠正过来。眼前的白羽眉眼汪汪，好一个委屈巴巴的小狗模样。苏七浅为了安抚心灵受伤的白羽，拉着他的衣领向下，在他的侧脸上轻描淡写地留下了一个吻，还摸了摸他的小狗头。虽然很浅，但亦足够了。毕竟白羽此番告状的动机是为了让苏七浅反感寒枭的强势行为，目的已经达到，吻不过是多余的奖赏而已。白羽心满意足，目送向导小姐走进了训练室，才依依不舍地离开了原地。看来向导小姐是真的吃软不吃硬啊。寒枭那个直男永远都不会理解，抓住女人的心才是最重要的。苏七浅抵达教学的训练室时，大部分应邀参加的向导都已经到齐了。云雀指挥官正站在场地中央进行着准备工作，观摩的学员则依次落座在上方的看台上。场地内圈依次坐着50位平均实力为 A 级的哨兵。其实按照云雀的实力，一次性集体安抚上百位 S 级的也没有问题，不过为了学员的安全着想，同时这次仅仅作为一次教学示范，就缩减了难度。云雀示意众人安静后，先是在全息投影上大致讲述了一下集体安抚的条件和大致流程，随后便开始了实操。云雀的精神力十分浑厚，像从一棵盘根错节的参天古树上分散出无数枝繁叶茂的细枝，在哨兵们的上方凝结成了一道巨大的精神天幕，无数的精神丝自上而下。
源源不断地渗透入哨兵们扩张的识海中。苏七浅明显地感觉到这些哨兵的暴动值在飞速的下降和抚平，好强大的精神力。他望向云雀的目光中又多了几分敬佩。就在云雀安抚的进度快要结束时，意外发生了。一道剧烈的爆炸声自训练室上方的穹顶处传来，碎裂坍塌的建筑轰然砸下，引得众人惊慌逃窜。一道巨大的黑色身影自破开的洞口处鬼魅般爬了进来，随后倒吊在房顶的天花板上。众人定睛一看，这居然是一只长相恶心、浑身布满恶臭粘液的鸟类污染体。它的口气裂成了3瓣，伸出沾有浓秽口涎的细长舌头，感知着空气中活人的气息。嗅到生肉的味道，令他浑浊变生白翼的眼珠疯狂地转动起来，发出极其刺耳的招扎声。一些向导错愕地睁大了双眼，这里怎么会有污染体？从安抚中强行抽回的众哨兵立刻抽出武器，开启了战斗状态。苏七浅与那恶心的污染体对视，这只污染体少说也有 SS 级。云雀第一时间命令向导们有序往大门外撤离，结果第一时间跑到门口的人惊呼，门被从外面锁上了。这下众人皆慌了心神。最糟糕的远不止如此，在第一只鸟类污染体爬进来后，又连续不断的从空中飞入各种奇形怪状的污染体。这些污染体在偌大的训练室内横冲直撞，与哨兵们缠斗在一块儿。但很快，他们就像获得了什么指令一般，觉得战斗力偏弱的向导们似乎更好下手。一个向导被巨大的爪子钳住了腰身，污染体的瞳孔倒映出他惊恐的表情。就在他即将被吞吃入腹的那一刻，一个哨兵飞速攀爬了上来，一刀斩断了这只低阶污染体的头颅。劫后余生的向导瘫在地上，大口地喘着粗气，浑身颤抖不已。而他的朋友这才趁机上前，将他拉到了角落里，大声地责骂道：“你们都是吃干饭的吗？优先保护向导是听不懂吗？”哨兵淡淡地扫了他一眼，随即又迅速地投入了战斗。随着污染体的数量越来越多，战斗局势渐渐地变得不可控起来。由于事发突然，援军还在赶来的路上，毕竟第4区的中央地区出现大批污染体的几率微乎其微。从污染体出现的那一刻，苏七浅就掏出了随身携带的武器应战。好在光子裂变枪对低阶的污染体伤害显著，加之这段时间的强化训练，他的命中率已经大幅提升。一群蝙蝠状的小型污染体朝苏七浅冲了过来，他就地一个翻滚堪堪躲避，随即开启连发模式，击落发疯般扑腾过来的蝙蝠。污染体就跟泄洪的堤坝一样，源源不断地涌入这片狭窄的室内场地，原有的哨兵数量已经显得十分吃力，甚至有不少向导的身上都挂了严重的伤，纷纷惊慌逃窜。突然间，那只高阶的鸟类污染体伸出舌头卷住了一个落单的向导，随着巨大的力道，向导被飞速拖拽摔到了看台下方。那是琳娜。琳娜此刻尖叫着哭泣：“救我！救救我！”无论她如何挣扎，那黏腻的舌头正死死地拖着她往嘴里送。哨兵们自顾不暇，琳娜清亮的眼瞳中满布绝望，直视着污染体那深渊似的巨嘴，浑身颤抖，已经吓到崩溃的边缘。一旁的向导们无人敢上前帮忙，因为更多的污染体还在虎视眈眈。就在这关键时刻，苏七浅一个滑铲向前，翻身跳下看台，堪堪稳住身形后，随后向污染体的舌头猛烈开火。污染体吃痛，被迫松开了琳娜。苏七浅赶紧趁机一把将她拖了回来。此举无疑激怒了污染体，他嘶吼一声，张开残缺的双翅就朝苏七浅俯冲过来，想要用尾部的毒刺贯穿他的身体。苏七浅不是他的对手，只能在这圆形的场地内不断跳跃躲避，再找机会往他的脑袋上开枪。琳娜蜷缩在角落里发抖，缓了好一会儿才反应过来是苏七浅救下了他，可被惊吓过度，他一句话也说不出来了。就在污染体又一次冲撞向苏七浅所在的墙壁时，他直接借了一个箭步跳到了这只 SS 级污染体的背上。尽管已经有过击杀污染体的经验，可他还是有些害怕。但他一直在努力克制自己的恐惧，因为他清楚地知道，在拖延到大部队来临前，只能靠自己。污染体太多了，哨兵们不可能保护到每一位向导。感知到背上的蚂蚁，污染体疯狂地摇摆着身体，企图将他从自己的身上甩下来。苏七浅死死地拽住他后颈部的黑色羽毛，准备找机会一枪爆掉他的脑袋。似乎是察觉到他的意图，污染体扬起尾部的倒刺，朝他狠狠地刺来。苏七浅要努力控制平衡，疲于去躲避他的尖刺。关键时刻，一道凌厉的鞭子从天而降，缠住了他的尾巴，限制了污染体的攻击。妮妮有力的声音从一旁传来：“快，趁现在爆头！”苏七浅这才知道，妮妮不知道何时跳了下来，用鞭子牢牢捆住了污染体乱晃的尾巴，正在吃力地与污染体抗衡。但他坚持不了太久，必须速战速决。苏七浅怕光子裂变枪的威力不足以杀死这只污染体，还动用了大部分精神力去压制和虚弱化污染体，瞅准时机，一枪将他黑色污浊的脑花都炸了个稀巴烂。污染体痛苦地哀嚎了2声，便倒在了地上抽搐。苏七浅朝妮妮竖起了一个大拇指，
妮妮也对他回了一个赞许的眼神。可还未站定1秒，一只更加庞大的污染体就悄无声息地从背后抓起了苏七浅，直直往高空处飞去。众人倒吸一口冷气，苏七浅向导怕是以凶多吉少，可谁也没有注意到，一道更为敏捷的身影正疯狂地朝苏七浅离去的方向狂奔。被巨大的爪子钳制住了腰身，苏七浅忍受着来自腰附近的疼痛，望着离地面越来越远的人和物，心下一凉。这只污染体是想把他拖到一个更好进食的地方，还是想要就地摔死他呢？污染体没什么理智，除了进食的欲望外，基因里就只剩下虐杀和残暴的因子，大部分如此。身处高空，他不能轻举妄动，只能等待他停下来后殊死一搏。污染体的飞行速度很快，几乎快要飞出岛屿。就在此时，后方一声沉厚的龙吟穿破云层，其声势之大，似要将周身的大气层流裹挟翻涌，撕裂开来。苏七浅不禁心头一颤，是韩萧赶来了吗？也对，他的精神体确实可以飞。龙吟愈来愈近，污染体早已感知到了威胁，爪子几乎要捏碎他的内脏。韩萧的精神体身姿矫健，正展开那对巨木般的蝙蝠翼俯冲，薄韧的翼膜上带有清晰可见的网状血管，每一下都挥出凌厉的劲风与强大的气流。之前只见过小龙的缩小版，没有想到它居然这么大，周身的鳞片都泛着幽冷的光。系统说过它还未成长为完全体，不知届时还会怎样惊人。韩萧的目光一直跟随着那道移动的黑影，眼底是骇人的冰冷。一群饭桶居然能让向导在安全区内被埋伏和攻击。韩萧先是命令精神体喷射龙焰，烧死阻碍视野的虾兵蟹将，随后在靠近擒着苏七浅这只污染体时，腾空一跃而起，稳稳当当地跳到污染体的背上。他抽出腰间的武器，手起刀落，轻而易举砍下了这只 SSS 级污染体的头颅。在面对精神力处于碾压级别的敌人面前，污染体毫无还手之力。禁锢的力道一松，苏七浅开始急速下坠，被疾驰而来的小龙顺利接住。为了掩护苏七浅先行撤离到安全的地方，韩萧还得继续处理徘徊在空中的几只 SS 级鸟类污染体。他的速度快到只能看见残影，身姿敏捷，动如鬼魅，从一只污染体的背上又迅速转移到另外一只的背上。他的刀法很果断，直击要害，又利落而干净，仿佛在表演一场诡异的空中利刃华尔兹。没有多年实战的磨练，不可能达到如此炉火纯青的地步。苏七浅默默感叹，什么时候他也能变得这么强？就在分神的间隙，苏七浅发现密麻的污染体已经呈球状将他和小龙包裹了起来。小龙的龙焰虽范围广，威力强，但这些灵活的污染体就像蚊子一般，不断地将毒刺注入他的盲区和尾部。这样下去不是办法，苏七浅只能将攻击性的精神力开到最大，注入武器中，对这些苍蝇实施范围伤害。不料此时从侧面的云层冲出来一群箭矢状的污染体，小龙被突如其来的大力冲撞，失去了平衡，身体严重倾斜。苏七浅正在专心杀敌，始料未及的被抛了下去，失去重心的感觉又来了，气流的呼啸声快要刺破耳膜。苏七浅眼睁睁地望向自己的身体急速坠湖，在将水面炸出一个巨大的水花后，苏七浅的身体也迅速沉入了幽暗冰冷的湖底，水开始从鼻腔、耳朵、口腔不断渗入，挤占着他肺部不多的氧气。窒息的感觉是濒死，濒死的感觉是绝望。他拼命往光线透入的地方游去，身体却越来越沉，越来越沉。在视野变黑的前一刻，仅剩的意识感知到自己的腰间贴来一道力量，并迅速地拖着他上浮。待苏七浅醒过来时，就发现自己正被一个陌生男人亲昵地抱在怀里。两人浑身湿透，黏腻又因肌肤相贴而滚烫的温度令他十分不适。他微微活动了一下僵硬发麻的手脚，举动引起了男人的注意。你醒了。苏七浅循声望向声音的主人。男人的头发挑染了几缕银灰，湿发随意地贴在额前，还有些细碎的水珠挂在他俊秀的睫毛和眉峰边，顺着性感的下颌角滴进因没有系好扣子而暴露的锁骨下。苏七浅眼皮一跳，怎么又是他？那个什么议会会长家的小儿子，切尔西还是切里西？一下子忘记他叫啥了。他救了自己，但这样亲密的姿势不应该出现在二人之间。苏七浅欲离开他的怀抱，察觉到女人的意图，切里森收紧了手臂，用蛊惑又温柔的声音解释道：你全身都湿透了，靠近热源可以防止你继发失温。感受到医疗处频频传来的炙热温度，苏七浅联想到以前做志愿者上急救培训课时，老师确实提到过溺水的人需要保温，减少热量的散失，防止低体温症引发的休克。看了看自己紫干的甲床和泛白的指腹，苏七浅有些无奈。他的身体为什么频频抗拒这个男人，却又在与他拥抱后彻底松懈了下来？如此矛盾的反应。谢谢你救了我，我现在已经感觉好多了。言外之意是你该放开我了。切里森却好像听不懂他的话一样，
抿着好看的嘴唇，浅灰色的瞳孔嵌在微微上挑的丹凤眼中，没有初见时那般噙着冰霜似的冷意，但也好不到哪里去，就好像他天生眼神就这么冷，这么冰。你忘记我了，小熊？苏七浅不明所以，用食指指了指自己。你在叫我？切里森神色认真地点点头，和他贴在一起的感觉温暖又舒适。那你可能认错人了，我跟你根本就不熟。女人的回答十分自然，仿佛他真的就是第一次见到他一样。切里森的视线却一直没有离开过他的脸，明明就是同一张脸，同一双眼睛，同样的鼻子和嘴巴，为何能前后表现得截然相反，判若两人？切里森望着女人清澈的眼瞳，对她的目光里没有厌恶，没有掩饰，更多的是好奇和探究。原来真的不记得他了吗？就算胸口处仍隐隐传来当初刺骨铭心的痛意，可面对这样安静温柔的他时，大脑依然不受控制地卸下了坚固的屏障。苏七浅明显感觉到他眼里的冷意又散了许多。切里森轻轻地将他脸上的湿发拂至耳后，指节剐蹭过他的耳尖，这样的举动无疑是危险的信号。谢谢你救了我，切里森。应该是叫这个名字吧。苏七浅观察着男人的反应，毕竟是救命恩人，礼貌一点是应该的。殊不知这样的反应落在切里森的眼底，却愈发验证了他心中的猜想。就算他的内心兴奋到要命，但神情和举止却依旧内敛克制。失忆了，没关系，只要你回来了就好，其他的都不重要。于是在韩潇心急如焚地赶到案发现场时，看到的就是这样一幅画面：自己的向导被一个陌生男人亲昵地抱在怀里，而那个男人不知是故意还是怎么的，胸前的扣子松松垮垮，露出精致的锁骨和一大片冷白的肌肤来。韩潇的眼底划过一抹厌恶，光天化日之下就开始宽衣解带，一副不守难得的勾栏做派。要不是关心自家向导的情况，早就一拳打在他脸上了。而此刻切里森正欲抚上这张令他魂牵梦萦的脸庞。你干什么？韩潇瞬间青筋暴露，一把上前将人夺到了自己怀里。切里森冷冷望了一眼韩潇，又看了看空空如也的怀抱，眸色愈发暗沉。你是谁？切里森直起了身子，他的个头与韩潇相差无二，打量的目光轻扫过韩潇漂亮的鸢尾蓝色的发梢，再到他极尽冷酷的脸廓，最后落在那道醒目的黑色纹身上。他已感知到这个哨兵的实力不容小觑。黑塔的？韩潇冷笑，眼神不错。切里森瞧着韩潇那副护犊子的模样，又看了看安静的躺在他怀里的苏七浅，一下子明白了什么。也不怪他，黑塔那种暴动疯狗扎堆的地方，不驯养一只实力强的狗在身边，恐怕早就……想至此，切里森对自己的父亲又多了一层恨意。他迟早会取代他的位置，也会将他接回第一区。切里森的喉结动了动，你是自愿选择他的腰？这句话是对苏七浅说的。切里森担心苏七浅只是为了安全，在韩潇身边委曲求全罢了。毕竟黑塔的大部分哨兵向来不懂什么叫真正的喜爱，只会为了博取向导的同情和怜爱而不择手段，甚至威胁。就算抱着他的这个哨兵长得很帅，实力很强，身材也是极品，也看上去很关心他。切里森在心底默念了一遍，怎么感觉自己反而在夸情敌呢？不过这些都不重要，就算他的各项条件再优越，万一也是胁迫苏七浅就范的呢？切里森十分希望苏七浅能说出他是不得已选择了韩潇，可事实总是事与愿违。他是我自愿选择的护卫哨兵。也许是想到了切里森的身份，苏七浅又补充了一句：谢谢你救了我，切里森长官，如果没什么事的话，你也早点回去换身衣服吧，湿衣服穿着容易感冒。切里森目送着二人离开，女人信任的趴在那个哨兵肩膀上的画面在他的脑海里挥之不散。他的指节攥得发白，却已经明了未来的方向。就算从头再来，他亦不会后悔。也许小熊迟早会想起来的，想起来这所有的一切。夜色笼罩下的水月山庄，因白日鬼魅般出现的大批污染体突袭，显得愈发阴翳。最糟糕的消息莫过于云雀指挥官身受重伤昏迷，还在医疗舱中接受抢救。在尽数解决完所有的污染体后，高层震怒，联邦政府对此高度重视，连夜派遣机动组和增援部队彻查此事。毕竟在第4区的核心地带出现大批污染体，实在令人匪夷所思。而且攻击的目标似乎很明确，就在向导们聚集的训练室内。针对苏七浅向导的见义勇为，以及面对污染体时的奋战行为，高层和工会特地进行了表彰，并带来了慰问和嘉奖礼物。于是苏七浅顺利的又在网上刷了一波好感度。毕竟监控的画面是实打实的。最令苏七浅意外的是，琳娜在他父亲的带领下来找他专门道谢。不过他显然还未从污染体的攻击中彻底缓过来，道歉也是结结巴巴的，一直说谢谢。琳娜的父亲是个明事理的，知道苏七浅爱钱，直接打了一笔款到他的账户里表示感激之意。若不是他出手相助，琳娜估计现在已经变成污染体的一坨粑粑了。
眼下众人最关心的事，莫过于云雀指挥官何时醒来。云雀是为了保护身后的向导们才受了重伤的。不过，这起袭击也足够令人们反思一些事情了。装潢奢华的临时办公室内，帕克正为书房内加班处理政务的切里森端来一杯热茶。其实这种伺候人的活儿根本不用他来献殷勤，帕克一般也不会选择这么晚来打扰切里森。他这样做自然是有他的目的。帕克放下茶托，懒洋洋地在一旁的沙发上吊儿郎当地躺下。见切里森一直专注于手上的工作，连个多余的眼神都没有给他，帕克不免有些恼意。两人虽然是好友，但大部分是依赖于两家世交的纽带所建立的裙带关系。我有时候真怀疑你是个只知道工作的机器。切里森头也不抬，语气淡淡，听不出有什么其他的情绪。你也不要告诉我，大半夜来我这里只是为了给我送茶。像帕克这样的权贵子弟，夜晚的时间可从来不屑于浪费在自己这个无聊的地方。帕克稍微坐正了一些，那痞痞的眼角都带着不怀好意的笑。兄弟们特地在会所叫了一些清纯的货，切里森，跟我一起去聚聚呗。台灯下及时的笔尖并未有丝毫的停止，仿佛那人根本没有听见他热情的邀约。也许听见了，但选择无视。帕克瞧见切里森这副不为所动的冰山模样，恶劣的舔了舔自己的犬齿。我有时候都怀疑你喜欢男的。男的嘛，也不是不行，要我去帮你物色物色。话音未落，帕克就感觉到书桌上那人的气压陡然冷了几分。虽然觉醒成为了哨兵，但在没有绑定自己的向导之前，帕克这样喜欢玩的富家子弟不在少数。没权没势的普通人嘛，玩死了也没关系的。不过似乎是想到了今日前来的正事，帕克瞬间敛去了嘴角的痞笑。你今天去救他了？这句话是在陈述，并不是在询问。切里森保持着沉默。一个坑，还想要栽第二次吗？帕克的视线随着他跳跃的笔尖旋转着，言语间带上了2分他自己都未曾察觉到的敌意。如果我把这件事告诉切里克，你猜叔叔会有什么反应呢？帕克脸上露出一个他的标志性劣笑，随后他张开双臂，仰靠在舒适的沙发上，饶有兴致地观摩着切里森的微妙表情变化。钢笔放倒在桌面的声响。帕克，你似乎对我的私事过于上心了。难道你……帕克装作无辜地摇摇头。我和你做了这么多年的兄弟了，只是单纯的劝解你，不要执迷不悟，越陷越深。我这是为了你好。你敢去切里克那里告状，我就把你那些见不得光的下作事一一捅给你的母亲。要么两败俱伤，要么相安无事。帕克，你选一个吧。帕克神色微变，瞧着切里森脸上没有玩笑话的影子，没有再发言。不过他很快又笑呵呵起来。你继续忙吧，我就不在这里打扰你了。待轻轻扣上房门，出了切里森的书房后，帕克脸上的笑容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他双手插兜，斜睨了一眼切里森的方向，珊瑚色的眸底划过一丝狠戾。接近2米的身高，穿梭在略显漆黑的回廊间，月影打在他高挑的眉峰上，显得愈发阴沉。切里森，你肯定有什么事情瞒着我。酒店886套房，苏七浅正悠闲地躺在柔软的床上看电影。这全息投屏的高清无损画质就是好呀，简直有身临其境的感觉了。再配上零食和饮料，真是快哉快哉。当宅女也很快乐。其实是因为污染体的突袭和云雀负伤，所有的向导都暂时被禁止外出，直到风波稳定或者查出来龙去脉。他出去接个水的间隙，回来发现自己的床上多了一个团子。见到他回来，床上的团子才伸出了小脑袋，冲他抖了抖。咦，这不是狼环的小狼崽子吗？怎么溜到他这里来了？精神体一般是不愿意长时间待在石海里的，憋坏了也会主动出来溜一溜。来得正好，他对毛茸茸的东西拒绝不了。这段时间定期给几人安抚净化，加上砍杀污染体，他感觉到离晋升下一个等级已经不远了。等回了黑塔就开个集体安抚室。当然他这段时间也没有懈怠训练，因为不论他何时想偷懒，总有人来监督他。久而久之，身体也就习惯了这样的强度。苏七浅稍微加了加嗓音，这是谁家的小可爱啊，过来让姨抱抱。狼崽子听懂了他的召唤，撒开4条肥肥的爪子，就疼得从床上跳下来，一个箭步跃到了他的怀抱中，耸动着毛茸茸的耳朵。狼一般不会摇尾巴，即便他闻到苏七浅的味道，已经快开心到狼脑空空了。苏七浅抱着狼崽子躺在沙发椅上揉了好一会儿，他的皮毛油光水滑，质感极好，安安静静地蜷缩在他的怀里，没有萨摩耶那么闹腾，是个安静听话的乖崽子。上头的撸了好一会儿，狼崽子突然从他的怀里跳了下去，小步挪到了门口边，又停下来，蹲下仰头望着他，似乎是在等他。苏七浅立马意识到他是想让自己跟着他走，闲来无事，看看这狼崽子要干嘛。见苏七浅跟了上来，小狼一路弯弯绕绕，居然领着他来到了露台另一侧，走廊尽头狼环的房间门口。这小狼是想让自己去看看他的主人，自己前几天才刚给他们安抚过，不存在有什么异常情况。唯一的解释就是
这只小狼很懂得为其主人谋福利。透过虚掩的门缝，隐约可见狼环正在聚精会神地锻炼。这些哨兵的精力一天到晚多到无处发泄，就跟莉莉安一样，看个剧也要举着沉沉的杠铃。每天训练完他只想瘫在床上休息，而他们几乎一闲下来就会给自己找事情做。锻炼无疑是最简单的发泄精力的途径。之前就说过，狼环的锁骨特别漂亮，她的长相不像梁昭那么性感，稍微清冷一些，却莫名的有着几分勾人的玉色。还有她那略带诡异的哨兵素。苏七浅永远不会忘记第一次安抚的时候，他是怎么勾引自己想要亲她的。视线不经意地落在他做俯卧撑时起起伏伏的饱满胸肌上，还有那一半嵌入阴影，一半又在灯光下晦涩裸露的人鱼线，每一个动作都像被精心设计过的一样。明明是再简单不过的运动，却莫名带着呼吸的起伏和张弛的紧度，令人忍不住想要上前。苏七浅及时制止了自己脑海里那个危险的想法。狼环是个跟狼一样危险的人，他总是在不经意间释放诱惑的因子，等待着鱼儿上钩。哼，心机深沉的男人。苏七浅不禁想到影视剧里那些千方百计要在皇帝必经之路上一展惊鸿舞姿的深宫女人。他拍了拍狼崽子的头，准备转身离开，没想到这时房门突然被拉开了。狼环带着刚运动完的喘气声，带着微笑询问：浅浅向导，是狼崽子拖着你过来的吗？苏七浅尬笑一声，内心吐槽：难道不是你故意叫小狼引他过来的吗？他在我的房间里玩了一会儿，我把他送回来。浅浅向导，要进来坐一会儿吗？狼环似乎并不打算就这么放任苏七浅离开，在察觉到苏七浅隐约有拒绝的表情后，他又乘胜追击道：我有话想对你说。苏七浅最终走进了狼环的客房，为了避免他担心，狼环并没有关门。他挑了一个沙发角坐下，狼环则自然地拿来一个软垫坐在他的对面。苏七浅盯着眼前暴露在空气中的令人难以忽视的雄性躯体，目光不自觉地左右偏移。为什么他们总是不喜欢穿衣服呢？非礼勿视，非礼勿视。浅浅向导，你不必这么拘谨，大方的看就好了。狼环嘴角勾起一丝淡淡的邪笑，如此露骨的词语就这么寻常自如的从他的嘴里蹦出。他并不觉得有什么，自己不穿就是为了让他看的，甚至希望他目不转睛的看。或许能主动摸是最好的。向导小姐太纯情了，她只能主动一些。嗨嗨，苏七浅快被自己的口水呛死。虽然已经快要习惯于这些哨兵的直接，但偶尔也会被猝不及防的雷到。狼环，我不介意，你先把衣服穿上再讲话。我介意，穿上了还怎么勾引你呢？单纯的向导小姐，而且刚运动完，很热，我脱了舒服。狼环目光灼灼，丝毫没有撒谎的脸红心跳。好吧，你不是有话对我说吗？跟流氓讲不了道理，苏七浅只得转移话题。我想问向导小姐，为什么选择了我作为你的护卫哨兵？狼环的表情突然严肃起来，似乎这个问题对他很重要。苏七浅立刻就回答道：因为你实力强，再加上对其他哨兵不熟，还有自己也比较喜欢狼崽子。狼环抿了抿唇，有些狐疑，仅仅是因为这个？他还以为向导小姐会提到喜欢他的外貌或者身材之类的，毕竟这也是很多向导选择哨兵的硬性标准之一。如果不是因为喜欢他的身体，就有点难办了呀。护卫哨兵自然是实力最重要呀。苏七浅心想，难道这些男人还想从自己的嘴里听到什么其他的想法吗？喜欢他们的性格，喜欢他们这个人，他才不屑于去骗人。当然，颜值和身材肯定也是比较重要的，毕竟天天都要在眼底下晃。狼环决定换一个方向突破，可是向导小姐明明很喜欢看我的身体，刚刚在门口可是看了好一会儿呢。苏七浅抠着手指甲，你是哪壶不开提哪壶啊？就特么偷看了一会儿，就要拿来说，你难道就没有一点蓄意引诱的责任吗？苏七浅强行挤出一个笑脸，美丽的事物大家都是喜欢欣赏的嘛，人之常情。言外之意，我仅仅是欣赏。狼环突然露出一个危险的笑来，硬质灰调的骨感耳钉精巧诱惑人，在冷白的灯光下泛着一股不羁的锐利感。光欣赏怎么够？向导小姐，我是您的护卫哨兵，你不仅可以随便看，还可以随便摸。真想拿卷强力胶带过来，把他这张口无遮拦的嘴巴给狠狠封上。男孩子家家一天到晚净说些什么少儿不宜的话，可没想到下一秒，狼环直接轻握着他的手腕，贴在自己的胸前，还往下微微摁了摁。嘶，好为人的手感，罪恶的爪子传回了异样的感觉。狼环观察着苏七浅脸上红白相间的变化，眼角都是满意的笑。狼环，放开我的手。苏七浅想抽回爪子，已经过瘾了，再来怕是承受不住了。宝宝，宿主，门还没关呢，注意一点影响啊。可是同样身为护卫队哨兵，为什么你愿意蹭领域的胸，却对我这么冷落呢？狼环的话里带着过分明显的醋意。苏七浅意识到，
平衡每位哨兵之间的关系也似乎是个费脑子的大工程。领员当然不一样，他都表白过了。可能因为我们接触的太少吧，有陌生感。苏七钱给出了一个还算走心的解释，可这话落在狼环耳朵里面，自然又变成了另外一个意思。所以，你需要多摸摸我，狼环也想和向导小姐更亲近一点。苏七钱的手被带着游离在他身体的每一寸，根本不给他挣脱的机会。虽然摸着也确实很舒服，你什么地方都可以摸，不要冷落我，好吗？这句话听起来怎么这么有歧义啊？狼环终于放开了他的手，静静地等待着他的回应。我们以后会有很多机会了解的，时间不早了，休息吧，狼环。希望向导小姐说话算数。狼环在苏七浅的手背上轻轻落下一吻，将他送回了主卧。待房门关上后，苏七浅的嘴角微微勾了勾，脸上是几分看破不说破的了然。小狼想讨糖吃没错，撒谎可就不乖了。某秘密高级会所 VIP 定制客箱，昏暗的橙色光线充斥着整个包厢，要照亮这个被黑暗浸透的私密空间，显得有些无力，欲盖弥彰。人的欲望会在视野的幽暗下无限的放大。水晶吊灯、流苏天鹅绒、光斑九熏琴声交织出华贵又内里糜烂的主色调。西装革履的领事正谄媚地向真皮纱上的几位公子哥点头哈腰，他的身后规规矩矩地站着一排妆容各异、衣着暴露的女人。这都是刚从总部培训回来的，董事又会来活儿，老板们慢慢挑。梳着大背头的领事往后面狠狠递了个眼色，那一排接待员就自觉地上前，极尽摆弄着风姿。一位身着紫色定制西服的公子哥目光迅速扫了一遍前面的女人，随后向领事勾了勾手指。领事急忙勾腰上前，男人的唇瓣微张，语气慵懒又随意。质量怎么说？领事立马会意，刻意压低了声线。放心吧，老板，都是些没背景的。言外之意就是玩死了也没人管的，无声无息，掀不起一丝波澜。哨兵的体力凶悍到离谱，向导是不敢轻易沾惹的。这些权贵就只能在普通人身上寻找宣泄的口子，以满足他们那扭曲变态的欲望。紫衣男满意的点点头，随后目光转向一个面露不悦的白衬衣同伴。江野，让你出来陪兄弟们聚聚，就这么难啊？你虽然是向导，也没必要这么嫌弃我们这些哨兵吧？江野将头靠在一个女人的胸前，让她给自己按摩，十分不耐烦的给紫衣男回了个眼神。你要不看看帕克那张臭脸，再来说我。范洛的目光这才落在一旁一言不发的帕克身上。不知为何他浑身的气压极沉，压抑到结冰又诡异，几乎完美的融入了昏暗的幽影中。帕克，你今天的状态不对劲啊，又被你母亲训了。几人哈哈大笑，而那些女人也很聪明的没有选择靠近帕克。帕克微微扬起了下颌角，冷冽的视线不经意间扫过苟缩在最角落里的女人，和她一样的黑头发、黑眼睛。女人弓着身子，企图将她的存在感降到最低，眼里的阴霾似乎散了些。她的舌尖抵了抵下齿，顿时来了兴趣。你过来。